3000道州、苍玄道州、南疆、天眼圣地。死我这是在哪？只见一位面色虚脱、浑身无力的少年躺在一张柔软大红床之上，醒来后好奇地四处张望。陆晨原本只是一个在校3好大学生，意外出门撞大运，来到了这个修真世界身穿，不料穿越了2年半后，金手指大爹却一直没来。无奈的他只好在天眼圣地当一个平平无奇的杂役弟子。入门不久，陆晨十分惊喜地觉醒了先天纯阳圣体，不过不巧的是却被天眼圣地楚月里看上。陆晨只不过区一个杂役弟子，被带入圣女峰中，然而似乎命运没打算放过他。就在前不久，一个震惊整个天眼圣地的消息被传出，女帝竟要和陆晨大婚。消息传出没多久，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陆晨身前快速闪过一道黑影，黑影一个闷棍就将他给绑走了。我这不会是在女帝的寝宫里吧？醒来后的陆晨意识逐渐清醒，映入眼帘的是一间古色古香、略显朴素的闺房，空气中淡淡清香弥漫。看来先天纯阳圣体诱惑实在是太大了，连强大如女帝这等人物都难免生出异心。罢了，能够吃软饭也不错，对方可是女帝，不吃亏。索性陆晨直接看开了。他虽然从未见过这位神秘的女帝，但也听闻过她的事迹，身姿绝伦，不仅修为达到了恐怖的大帝层次，而且还被称为苍玄道州第一美人，实力与美貌同时站在了顶端。就在陆晨躺在床上想入非非之际，一阵轻盈的脚步声从闺房门口传来。听见动静的陆晨赶忙循声朝门口看去，只见女帝一袭鲜红长裙，头戴凤冠，身披霞帔，迈着精妙的步伐正朝床前缓缓走来。第一次睹见女帝洛清仙真容，陆晨顿时神情惊愕，脑海中只冒出几个字：此女只应天上有，风华绝代世无双。你醒了。洛清仙一双如水的大眸子看向陆晨，红唇轻启，清冷空灵的嗓音在房内响起。此刻站在床前的洛清仙身姿风华绝代，如一朵冰清玉洁的雪莲，令人心生遥远，却又欲罢不能，想要将其摘下一清芳泽。我准备好了，不过能不能先将我这身上的禁制解开？待会儿我怕影响发挥。呆愣几秒过后，陆晨点了点头，于是指了指身上被设下的禁制，朝身前的洛清仙说道。听到陆晨的话语后，洛清仙蹙眉微皱，身形丝毫未动，语气依旧冰冷地解释道：本帝与你大婚，此举只是想借用你先天纯阳圣体的至阳真元，所以本帝可以给予你身份，至于夫妻之实，你就别想了。作为苍玄道州第一女帝的洛清仙，内心孤傲无比，又怎会瞧得上陆晨一个区一转初期的杂役弟子？闻言，陆晨甚是疑惑地问道：不行夫妻之实，你怎么借用我的至阳真元？洛清仙凤眸一瞥，冰冷地回复道：你太小看大帝的手段了。说罢，他便直接朝陆晨单手抬起，开始隔空吸取陆晨体内的至阳真元。干灵娘还能这样？下一秒，体内的真元正在急速流失，陆晨大惊失色，只感觉亏麻了。虽说洛清仙并没有汲取本源，不会对他造成太大伤害，但牺牲体内的真元，到头来甚至连一根手指头都碰不到。一股难言的屈辱涌上心头，陆晨想起身挣扎，却被禁制牢牢束缚住。别挣扎，本帝不会将你体内的真元吸取完，事后作为报酬，本帝不仅会许诺你诸多修炼资源，而且你还能以本帝夫君的身份行走于圣地。这些天地灵药不仅完全足够你恢复真元，而且还能让你的修为突飞猛进。眼见陆晨欲要反抗，洛清仙心中也升起一丝同情与不忍，于是连忙出声安慰，并许诺道：无奈他的冰魄天皇体拥有致命缺陷，受极致冰魄寒气反噬，所以他必须利用陆晨的至阳真元。说罢，洛清仙对陆晨怀有愧疚，于是便拿出了一枚内戒。纳戒之中存有诸多罕见珍贵的修炼资源，9转天玄莲、补天神枝、血玉凤髓，其中每一件拿出去都能够引得无数修士拼死争夺。见状，毫无反抗之力的陆晨也只好作罢。在大帝面前，他这个区一转修士与蝼蚁无异。丁，宿主成功绑定无敌破解版系统，本系统完全破解，可以任由宿主随意修改修为以及原石数量。不仅如此，系统商城内的所有物品皆向宿主开放。宿主陆晨，性别男，身份天眼圣地杂役弟子，修为一转初期，可修改加原石零，可修改加圣元石零，可修改加神元石零，可修改加功法长春宫3层，可修改加。就在陆晨放弃抵抗，任由洛清仙抽取至阳真元之时，脑海中却忽然响起一道冰冷的机械之音：系统，你他妈终于来了，竟然还是完全破解的。陆晨当即面露喜色，在蓝星之时，他最喜欢玩破解版游戏，十分享受9999999加的快感。只可惜某葫芦却跌下神坛。丁，请问宿主是否进行修改，将修为修改至9转？9转小了，格局太小了。旋即，陆晨心神一动，对着修为一栏后面的加就是一阵狂点。丁，恭喜宿主成功突破2转初期。丁，恭喜宿主成功突破3转初期。丁，恭喜宿主成功突破极道大帝。丁，恭喜宿主成功突破半神。丁，恭喜宿主成功突破创世神。紧接着，系统的提示之音不绝于耳，在陆晨脑海中不断回荡。咦，
正在抽取至阳真元的洛清仙当即发现了陆晨的异常。方才陆晨体内的至阳真元只有小小一汪，而如今好似变成了一座浩瀚无垠的星辰天域。成功突破为创世神后的陆晨，只感觉浑身充斥着无比玄奥的至上力量，整个人也宛若化作神旨一般。他体内的禁制刹那间被强大的创世神压碾碎，这怎么可能？感应到禁制泯灭，还不等洛清仙反应过来，他就被一缕浩荡天威笼罩。顿时，洛清仙浑身动弹不了丝毫。随后，在他惊愕的目光下，眼前的陆晨站起身，一手揽过了他纤细无骨的柳腰。想要我的至阳真元，你总得付出一点代价吧？陆晨看向眼前冰清玉洁、冷傲冰霜的洛清仙，浑身燥热不已。下一秒，陆晨一个转身，在洛清仙无比错愕的目光下，陆晨堵住了他那娇艳欲滴的红唇。很快，闺房内霎时间变得春意盎然。翌日，女帝寝宫，只见冰蓝色仙裙散落，以及女帝头戴的凤冠也被摘下。躺在床上的陆晨睁开双眸，并笑盈盈地望着一旁冰清玉洁的洛清仙成了小白兔。憋屈了这么久，总算扬眉吐气了一回。此时，怀中的洛清仙也同时醒来。刚醒来的他目光所及，正是床单之上的那一抹鲜红，那般格外刺眼。混账！陆晨，你一个小小的杂役弟子，谁给你这么大的胆子？回想起昨晚发生的事情之后，洛清仙大手一挥，强大的灵力卷起冰蓝色仙裙，穿戴在身上。意识到已经失身，洛清仙身形一闪，立刻站起身形，凤眸怒视眼前的陆晨。作为天眼圣地的女帝，高高在上，宛若千年冰川般永远不融化。如今再得知竟然失身于一个小小的杂役弟子，洛清仙内心立刻羞愤交加。呵呵呵，娘子，你想要我的至阳真气，哪有白嫖的道理？面对洛清仙的怒斥，陆晨则放荡不羁的从容一笑，表示道：登徒子，废话少说，敢辱本地清白，死！说罢，洛清仙也不再废话，极道大地的庞大威压赫然朝陆晨狠狠袭击而去。对此，陆晨则表现得不慌不忙，区区地威，在他这个创世神面前，威力还不如一个屁。旋即，陆晨意念微微一动，一股无形且玄奥的能量波动自他周身朝四周荡漾而开。这股能量仿佛凌驾于万法之上，那恐怖无双的极道地威顷刻间化作了泡影，消散于无形。娘子，你这是想要谋杀亲夫吗？陆晨单手撑在床沿边上，一脸慵懒地看着眼前的女帝。你怎么可能？见状，洛清仙凤眸微闪，俏脸一副不可思议的模样。陆晨不过圣地一杂役弟子，区区一转修为，怎么可能挡住极道地威？而且还表现得如此从容。谁是你娘子？望着陆晨那不羁的鬼笑，洛清仙俏脸绯红，一双玉腿竟有些发软，红唇清脆反驳道：守身如玉这么多年，如今却被一名杂役弟子破了身，气得他身前的傲人山脉不断起伏。娘子莫非提起裤腿就不想认人了？叫句夫君来听听。见宛若圣莲般不可亵渎的清冷仙子这般气恼，但却又拿他没办法的样子，陆晨当即兴趣大起。下一秒，陆晨稍微释放稀释了无数倍的气势威压，朝洛清仙镇压而去。刹那间，洛清仙如遭雷击，一股无边的天道威压盘旋于头顶。他惊骇地发现，极道大地的修为竟然被死死地压制住，根本散发不出一丝一毫的气息。不可能，你这气息！洛清仙一脸不可置信地看向陆晨。此刻的他浑身修为无法动用丝毫，与一个凡人无异。陆晨，你别太过分了！无可奈何的洛清仙好吃紧咬红唇，一副宁死不屈的模样。还不叫，性子倒还真是刚烈。既如此，你不愿承认这个身份也罢。那先前你强行汲取本神至阳真元一事，那本神倒是要好好与你说道了。见眼前这位冷艳孤傲的女帝宁死不屈，这瞬间点燃了陆晨心中的征服欲望，于是缓缓开口威胁道：本神。听到陆晨自称本神，洛清仙娇躯一颤，内心暗惊。然不等他细想，头顶的威压陡然逐渐增强，似要将他的肉身连带神魂一同陨灭。一时间，一股极致的死亡阴影将他彻底笼罩。不行，妹妹血仇未报，本帝还不能这么轻易死去。死亡缓缓笼罩而来，洛清仙内心深处闪过一道朦胧倩影，一股强烈的不甘涌上心头。下一秒，只见洛清仙俏脸通红，连耳根都滚烫无比，红唇微张，难以启齿，似若蚊蝇的小声呢喃了一句：夫君。说完这句话，洛清仙好似用光了所有气力，双腮通红一片，脑袋晕乎乎，娇躯一软，栽倒在地。闻言，陆晨嘴角微微勾起，这才心满意足地收起了威压。旋即，他便打开了洛清仙的人物面板。洛清仙，性别女，修为极道大帝，寿元126788，身份奸言女帝，体质冰魄天皇体。呵呵呵，娘子这才对吗？望着眼前这位风华绝代的粉黛女帝，绝美的容颜，盈盈一握的柳腰，陆晨如痴如醉，缓缓上前，不禁俯下身子，再次堵住了那诱人红唇。从未与任何男子有过肌肤之亲的洛清仙凤眸一瞪，俏脸绯红，羞愤交加地看向陆晨，最后抡起小粉拳，不满地朝陆晨胸膛上捣鼓了2下，便不了了之。又奋战了数个时辰后，陆晨，性别男，修为创世神，元时99999999，
可修改加斜杠。圣元石99999999，神元石99999999，体质纯阳圣体，寿元无限。在闲暇之余，他又将原石的数量修改了。很快，陆晨又开始翻开起了系统商城，其中各种天灵地宝应接不暇。混沌青莲3000万因果值兑换，龙血菩提2000万因果值兑换，时空圣天莲5000万因果值兑换，时间神格1亿因果值兑换。这因果值是啥玩意？陆晨不由好奇地问道。丁，宿主通过完成任务获取因果值，不过本系统乃是破解版，所以宿主无需支付即可兑换系统商城中的任意物品。这感情好啊！不过这些东西与我已毫无用处。对于成为创世神的陆晨来说，这些天灵地宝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另一边，面色红润的洛清仙大手一挥，立刻穿上衣裙，将曼妙身姿裹住。穿戴好衣裙后，他身形一闪，逃也似的离开了寝宫。走之前还特地留了一句话：待会儿记得前去天眼圣殿。与此同时，女帝的大婚即将开始，整个天眼圣地到处挂着红布。作为苍玄道州第一女帝，这次大婚有诸多来自南疆各方巨头势力前来参加。来到寝宫外的洛清仙面色依旧红润无比，对失身之事一时还难以接受。罢了，木已成舟，好在解决了冰破天皇体的问题。洛清仙不断安慰着自己，连他自己都没想到，在这阴差阳错之下，竟和陆晨真结成了夫妻。但如今事情木已成舟，他也只能去接受。毕竟方才陆晨所展现出来的实力，若是能拉拢到天眼圣地这边，定能让圣地实力大增。参见女帝。只见九道曼妙身影从远处飞来，对着洛清仙欠身行礼道：九天玄女乃是洛清仙的贴身侍女，不仅个个身姿娇艳，风华绝代，容貌倾城，而且实力皆达到了准帝之境。为首的妙音仙子身穿一袭紫色露肩长裙，香肩白皙，精致如玉，身形曼妙。玲珑上前一步说道：启禀女帝，各方势力均已到场，事情已经全部办妥。闻言，洛清仙微微点头，脸上的红润之色消退，又恢复了之前的冰冷之色。那便开始吧。说罢，洛清仙直接朝天眼圣殿飞去，九天玄女则紧跟其后。与此同时，天眼圣殿内，得知女帝即将成婚，现场不知多少人为之黯然神伤。哎，女帝竟然肯嫁于区区一个杂役弟子，真是便宜那个废物了。天剑门首席弟子宁宇一边灌酒，一边咬牙切齿的怒吼道：宁兄，此言差矣，我可是听说那个杂役弟子身具先天纯阳圣体，不过区区一转初期的废物罢了。女帝堂堂苍玄道州第一女帝，怎会看上这个废物？女帝只不过是想利用他的至阳真元罢了。端坐在另一边的药仙宗圣子莫云霄手摇折扇，头裹轮巾，一副儒雅风流的君子形象，不紧不慢地向宁宇解释道。闻听此言的宁宇顿时茅塞顿开，双眸重新闪过光芒。莫兄此话在理，不愧是药仙宗圣子，整个苍玄道州仰慕女帝之人何其之多，恐怕能从天眼圣地一路排到南疆另一端。两人只不过是其中之二罢了。就在两人畅谈之时，殿外忽然传来一阵庞然地威。只见在九天玄女的簇拥之下，洛清仙脚踏虚空而来。女帝洛清仙一出场，顿时吸引住了在场天眼圣殿内所有人的目光。一阵阵幽香飘来，九天玄女个个身姿曼妙，容貌倾国绝色，以玲珑仙子为首向女帝微微欠身。参见女帝。见状，在场所有人皆朝着洛清仙起身行礼。接着，待洛清仙走到大殿最上方时，作为主持的圣地大长老古岩咳嗽了几声，随后宣布道：诸位，既然女帝已到，那么老夫宣布大婚开始。角落处，楚月里满脸惋惜的暗自叹息道：陆晨那小子竟然被女帝看中了，可惜了，以后他就不能助我修炼了。在陆晨刚加入天眼圣地没多久，楚月里便发现了前者的先天纯阳圣体，只是前不久女帝却突然宣布了要和陆晨大婚的消息，楚月里可没这个胆量和女帝抢人。等等，就在大长老古岩刚宣布完，伴随着一股强大的地威，一道血色身影忽然闯进天眼圣殿。这下可有好戏看了。见到血色身影降临，坐观席上的莫云霄嘴角立刻微微勾起，露出邪魅一笑，思此人竟是血神教的教主赫连邪月。他这个魔道巨擘怎会出现在这儿？一旁的宁宇见此一幕，倒吸了一口凉气，十分不解地询问道：南疆势力分为正道和魔道两大阵营，天眼圣地隶属正道一方，而血神教则是魔道势力，怎会突然出现在此？赫连邪月，此乃女帝大婚，你此番不请自来，是在向天眼圣地和南疆正道势力挑衅吗？见状，大长老古岩立刻朝赫连邪月呵斥一声，体内庞大的地威如洪水般朝后者压去。然而面对大长老古岩的质问，赫连邪月则直接选择了无视，眼神直勾勾地看向上方的洛清仙。女帝，你真的要和一个废物毛头小子成婚？莫非独守空房这么多年寂寞难耐了不成？那也不必找一个废物啊，本帝可是随时恭候，定让你满意即可。结。说罢，赫连邪月嘴边发出了一阵狂笑，同时邪魅目光不断朝洛清仙仙裙包裹下的娇躯来回扫视。放肆，竟敢对女帝出言不逊！此话一出，玲珑仙子蹙眉紧皱，当即身形一闪一掌朝赫连邪月打去。赫连邪月嗤笑一声，浑身罡气直接将玲珑仙子震飞而出。区区准帝也敢妄想挑战巅峰大帝，
不自量力、沉默寡言、不食人间烟火的素心玄女也同时冲了出去，接住了玲珑仙子。结，真是有趣！你们9个丫头看着也很水灵，是也想和你们的女帝一同侍奉本帝吗？结，赫连邪月的笑声更加放肆了。然而还不等上方的洛清仙出手，一道霸道的声音却忽然响起：老东西，胆敢觊觎我娘子，活腻歪了，来我的万魂幡里做客吧！话音刚落，一道更为强大的天道威压直接将赫连邪月的地威碾碎。只一刹那间，在天眼圣殿内所有人惊骇的目光下，作为巅峰大帝的赫连邪月身躯竟然当场爆成血雾。而下一秒，天眼圣殿上方，在洛清仙身侧的空间寸裂，陆晨飘逸如神指的身形一脚踏出虚空，身躯泯灭，只剩魂魄的赫连邪月尚处在一脸懵逼的状态中。你究竟是谁？一股铺天盖地的威压袭来，赫连邪月魂体因恐惧而不断颤抖，眼神无比惊恐地看向上方忽然出现的陆晨。他做梦都想不到，拥有巅峰大帝修为，他竟被人一招秒了。赫连邪月，性别男，寿元98757，修为巅峰大帝，身份血神教教主。聒噪！陆晨站在上方，身形未动，冷眼一瞪。下一秒，一根刻着骷髅头的黑色旗帜凭空出现，万魂幡一亮出，顿时将仅剩魂魄的赫连邪月吸入魂幡之中。不，这怎么可能？赫连邪月面露狰狞之色，做出疯狂挣扎，却也难逃万魂幡的魔爪。万魂幡可是陆晨在系统商城精挑细选而出的神器，不仅克制所有魂魄之躯，而且还能炼魂、养魂、控魂。陆晨坐在角落处的圣女楚月里，一眼便认出了来人，正是陆晨。什么？他就是陆晨，女帝的夫君？不是说他是一个杂役弟子，废物一个吗？莫云霄此刻也不再淡定，看向上方的陆晨，内心感到无比震撼。仅用威压就秒杀一位巅峰大帝的杂役弟子，一旁的宁雨不语，只是一味的往肚子里灌酒，内心郁闷不已，同时也彻底对女帝死心了。仅凭威压就秒杀了巅峰大帝，这是何等人物？恐怕作为极道大帝的女帝也远远做不到吧。不止他们感到震撼，在场认识的陆晨的弟子、长老无不为之瞠目结舌。娘子，你的麻烦还真不少，回去娘子可得好好补偿为父。陆晨一笑置之，随后便当着众人的面一把拦过洛清仙的纤腰，将他紧紧抱入怀中。在陆晨的神念感应之下，天眼圣地外边还隐藏了不少气息强大的存在，而方才的血神教主也只不过是在投石问路罢了。你有人看着呢，你收敛一点。第一次在人前与一男子这般亲密，洛清仙感到浑身不自在，俏脸瞬间通红无比。那娘子的意思是同意了？陆晨依旧穷追不舍地问道。洛清仙将脑袋低垂了下去，轻轻抵在陆晨的胸膛之上，声音似若蚊蝇。好，娘子等我，为夫这就将这些碍事的杂鱼通通清理了。听到这话后，陆晨怅然大笑一声，随即目光看向隐藏在天眼圣地外的那些身影，而包括大长老古岩在内的所有人，在看到洛清仙竟然表现出这番小女儿姿态的模样之时，内心再次感到深深的震撼。洛清仙在外一直都是一副清冷孤傲、冰清玉洁的模样，宛若一座千年不化的冰山，而如今在陆晨面前却表现得像一个乖巧的小媳妇。天眼圣地之外，万里穹顶之上，怎么回事？赫连邪月这个家伙到底怎么搞的？为何下方的天机忽然被遮掩住了？一位头戴斗笠的鹰鼻老者一脸阴翳地询问道。拜月教主，性别男，修为巅峰大帝。明明方才还能窥视下方的情况，难道是被女帝提前发觉了？另一边，一位浑身透着诡异黑雾的黑影猜测道。幽魂教主，性别男，修为巅峰大帝。不可能，就算女帝发觉了5等的存在，也绝不可能屏蔽掉5等的神识感应。况且据天机阁那些老家伙所说，此时女帝应该深受冰魄天皇体的反噬，全身修为发挥不到3成。即便她是极道大帝，实力不足3成，绝不可能做到这个地步。一位身穿麻衣的老者分析解释道。玄煞教主，性别男，修为巅峰大帝。站在穹顶的3人皆乃南疆魔道巨擘，修为达到了巅峰大帝的层次。在得知女帝受冰魄天皇体反噬之后，便趁此时机一同前来，欲要铲除女帝，为魔道统一南疆扫除障碍。莫非是与那位先天纯阳圣体的小子有关？那小子体内的至阳真元可是刚好能够克制女帝的冰魄天皇体。那位鹰鼻老者猜测道。绝不可能，那小子不过区一转蝼蚁，体内哪来这般雄厚的至阳真元？麻衣老者一口否决道。就在3人不知该如何是好之际，忽然一道宛若死神的低吟传至耳边。诸位，你们探讨完了吗？话音刚落，不等3人反应过来，头顶一股骇然威压忽然将他们笼罩。这股威压之强，宛若能够崩灭世间一切法则一般。3位巅峰大帝连一丝反应的机会都没有，肉身便立刻陨灭当场。紧接着3人的魂魄也一同被吸入万魂幡之中。这就解决完了？全程陆晨甚至连一根手指头都没有动，就将3位巅峰大帝秒杀了。目睹这一切的众人再次刷新了对陆晨的认知。他还是我认识的那个陆晨吗？莫非被强者夺舍了？与陆晨有过无数次肌肤之亲的楚月里无比难以置信的喃喃自语，同时内心无比忐忑不安。就在楚月里内心无比惶恐之际，
上方的陆晨便朝他瞥去一道目光。以陆晨创世神的神念，他早就发现了楚月里的存在，似乎察觉到了陆晨的目光，顿时吓得楚月里连头都不敢抬起。不仅是他，以往欺压过陆晨的那些弟子，如今一个个大气都不敢喘几下。哼！对此，陆晨冷哼一声，如今还是先将婚礼举行完，事后再他们算账也不迟。以他创世神的修为，就算他们逃到天涯海角都没用。好了，娘子，这些杂鱼都被为夫解决了，婚礼可以继续进行了。解决完所有不怀好意的家伙后，陆晨笑盈盈地看向洛清仙。方才他动用的威压还不到全盛威压的1000万分之一。随即两人的大婚继续进行。一拜天地，负责主持婚礼的大长老古岩扬声喊道：拜天地吗？也不知这天道能否受得过我这一拜。话音刚落，果不出陆晨所料，在他和洛清仙朝天道一拜之时，苍穹之上顿时发生剧烈摇晃，空间崩碎，无数天道碎片坠落而下。这大长老古岩见此一幕，感到无比惊愕，内心对陆晨又多了一份敬畏。下方平时与陆晨多有结怨的弟子也纷纷面露惊恐，生怕陆晨会找他们麻烦。如今的陆晨捏死他们，简直比捏死一只蚂蚁都还简单。二拜高堂，夫妻对拜。李成、汉岩的大长老接着又大声喊道。随着陆晨和洛清仙两人相互一拜，婚礼这才终于完成。是夜，在玲珑仙子、素心玄女为首的9天玄女的簇拥之下，陆晨迫不及待地抱着洛清仙进入洞房。在半推半就之下，害羞呆放的洛清仙身上仙裙很快被褪去，成了一个小白兔。你猴急个什么劲？只见洛清仙羞涩难耐，娇艳的红唇吐着热气。娘子，春宵一刻值千金，血神教！一声雷霆震怒的吼声撕破苍穹，震动了整个血神教上下。邪月常年闭关在祖地内的血神老祖，在感应到亲孙子赫连邪月陨落后，他当即从祖地内破关而出。快说，究竟是怎么回事？出关的第一件事，血神老祖立刻伸手一抓，向副教主质问道：启禀老祖，教主今日受其余3大魔教相邀，一同前去天眼圣地，不料却陨落于天眼圣地，其余的属下一概不知。血神教副教主浑身颤抖，战战兢兢地解释道：好一个天眼圣地，好一个女帝！得知赫连邪月陨落于天眼圣地之后，血神老祖怒不可遏，立刻欲要杀去天眼圣地。不料一道声音忽然传出，及时拦住了他。老家伙，莫要冲动，此事甚是诡异，先随本帝一同前去天机阁，将事情搞清楚，再去也不迟。拜月魔教的拜月老祖忽然驾临血神教，今日陨落于天眼圣地的4位巅峰大帝，乃是南疆4大魔教的教主。闻听此言，血神教主思索再三，最后便与拜月老祖朝天机阁疾驰而去。天机阁乃是苍玄道州最为神秘的中立势力，其实力神鬼莫测，即便放眼整个3000道州之中，都是无人敢惹的存在。而坐落于南疆的，则是天机阁的分阁之一。待血神老祖、拜月老祖赶到天机分阁之时，幽魂老祖以及玄煞老祖早已经在此恭候多时了。天机大殿想要进行占卜天机，老规矩，4000万圣元石。天机分阁主身穿道袍，手持拂尘，高坐大殿上方，朝下方的4大魔教老祖沉声说道。听到居然要4000万圣元石，血神老祖眉头紧锁，当即吹胡子瞪眼。4000万圣元石，为何要这么圣元石？这个价格已经远远超出了原本占卜天机的价格，若不做买卖，便滚出去。面对4大魔教的老祖，这位天机分阁主丝毫不给任何情面。深知天机阁的强大，血神老祖等人只好打碎牙往肚子里咽下，最终还是老老实实的交了4000万圣元石。接过圣元石，天机分阁主这才满意的点了点头，双手结印，周遭星辰异象不断闪过，开始进行占卜灭杀4位教主之人的天机。随着天机分阁主周身星辰不断闪烁，被浓浓云雾遮挡住的天机逐渐映入眼帘。不料还没等他看清云雾之后的那道身影，那位分阁主脸色骤然一变，似乎触碰到某种禁忌恐怖的存在一般。怎么可能？下一秒，受强大的因果之力反噬，星辰尽数崩灭，而分阁主的肉身连带着神魂瞬间化作齑粉陨灭当场。怎么回事？下方目睹这一切的4大魔教老祖顿时被吓得目瞪口呆。开始占卜前后一共也不到3息时间，天机分阁主救命丧于因果反噬，甚至连神魂也没能逃过一劫。杀害邪月之人究竟是何等禁忌人物，竟恐怖如斯？血神老祖眼神无比凝重，一股无边的寒气席卷全身，同时十分庆幸方才拜月老祖及时拦住了他，否则若他真杀进天眼圣地，后果简直不敢想象。修为越是高深强大之人，其身上所具的因果也越庞大，推敲其天机所承受的因果反噬之力也就越强大。诸位，依本地来看，还是到此为止吧，他绝不是吾等能够招惹得起的存在。拜月老祖目光如炬，沉声说道。拥有无量大帝修为的天机分阁主，推演他的天机还不到3息时间便陨落当场，那么他至少也是一尊神灵。幽魂老祖推测分析道。一尊神灵。听到这话后，血神老祖、拜月老祖3人皆不由自主地倒吸一口凉气。在3000道州，众所周知的是，修炼境界一共分为4大层次，分别是修真武者、超凡入圣、正道大帝、
问鼎神域。所谓神灵，就是踏入第4层次的超然存在，凌驾于众生之上，神灵之下皆为蝼蚁。不行，本帝今夜便逃离南疆，不是逃离苍玄道州。玄煞老祖心头一颤，连忙决定欲要出逃苍玄道州。说罢，玄煞老祖没有任何拖泥带水，身形疾驰而去，瞬间消失在了茫茫黑夜之中，甚至连麾下教众都不管不顾，一人独自逃离南疆。2位保重，老夫也先走一步了。见状，血神老祖也默默地收拾好了包袱，效仿玄煞老祖开始夺命奔逃而去。这副决然的模样，早就把为松儿复仇的事抛得一干二净。开玩笑，那可是一尊神灵，一个屁就能把他们4位极道大帝的魔教老祖崩死。2个老东西开溜道是比谁都快。等等老夫。待拜月老祖以及幽魂老祖反应过来时，血神老祖和玄煞老祖早就没影了，于是2人也连忙跟了上去。翌日，天眼圣地，又是一夜策马扬鞭。刚从雨水之乡中醒来的陆晨，此刻正一脸惬意地享受着圣泉沐浴。在他一旁，身穿一袭紫色仙裙的玲珑仙子一脸乖巧地为陆晨捏背。陆晨靠在玲珑仙子的香肩之上，幽香扑鼻而来。不错不错，小玲珑稍微往下面按点。对，就是那。在玲珑仙子细腻小手的服侍之下，陆晨还一边享受着素心玄女投喂水果葡萄。另外7位玄女则站在圣池边上翩翩起舞，扭动着曼妙的身姿。女帝座下的9天玄女风姿绰约，各有不同韵味。玲珑仙子的温柔细腻，素心玄女的不食烟火，百花仙子的妩媚动人，火凤仙子的妩媚妖艳。9天玄女的身姿容貌只比洛清仙稍逊一筹，任何一位放在外界都是宗门仙女的存在，这才是神仙过的日子啊！巴适。陆晨双眼微眯，沉浸在这片温柔乡中。成为创世神已经无敌于世间，如今什么造化机缘于陆晨眼中不过浮云罢了，他就该如此享受生活，否则空有这一身修为有何意思？他可不是看淡一切的修道之人。公子力道可还行？玲珑仙子柔声询问道。公子葡萄可还甜？一旁的素心玄女轻抿红唇问道。甚好。接着奏乐，接着舞。陆晨笑意更甚，嘴角止不住的疯狂上扬。对了，娘子去哪了？洞房花烛夜过后，洛清仙一大早便起来。陆晨不禁好奇地问道。回禀公子，女帝正忙着处理昨日4大魔教的琐事。玲珑仙子回应道。哦，那几个教主不都已经伏诛了吗？听到4大魔教之事，陆晨眉头一皱。一旁的素心玄女接过话。公子有所不知，那魔教中各自还有老祖坐镇。天眼圣地作为南疆正道魁首势力，如今魔道猖獗，女帝正与其余正道大能商讨应对之策。说完，素心玄女蹙眉微皱，整个圣地也只有女帝这一位大帝强者，而他们根本帮不上什么忙。原来如此，这些冥顽不灵的家伙直接灭了便是，何须商讨这般麻烦？话音刚落，只见陆晨单手在身前撕开一道虚空裂缝，旋即朝其中单手探去。与此同时，血神教、拜月教、玄煞教、幽魂教4大魔道势力上空，一道狰狞无比的虚空裂缝显现而出。这是什么？此刻镇守在魔教中的无数教众皆惶恐不安地看向头顶忽然出现的恐怖异象。下一秒，一只苍天巨手从虚空裂缝中探出，无与伦比的天道威压从大手之上弥漫而开，随着那道恐怖的威压笼罩而下，只一瞬间，所有教众、长老肉身皆爆成血雾。紧接着，苍天巨手狠狠拍下，顷刻间无数宫楼大殿被无情碾碎，整个魔教驻地化为废墟，在地上留下了一个横跨数万里的深坑。目睹这一切的玲珑仙子等人纷纷用玉手捂住红唇，脸上的震惊之色难以掩饰。差点忘了那4个老东西。陆晨在昨晚就感应到有人施展天机之术，欲要探查他，不过当时正忙着辛勤耕耘，哪有功夫理会他们4个老东西。与此同时，4大魔教的血神老祖4人此刻正在夺命狂奔，眼看已经快要逃出苍玄道州，但4大魔教被陆晨一招夷平。作为老祖的4人顿生感应，不好，他已经下手了，快跑！于是血神老祖、拜月老祖4人立刻燃烧精血，疯狂朝前方对界壁疾驰而去。不过他们又怎能逃得出陆晨的手掌心？下一秒，周围空间一阵扭曲，宛若形成一座无形的牢笼，将血神老祖4人困在其中。空间封锁！血神老祖脸色大变，惊呼出声。相隔如此遥远的距离，竟还能对他们进行空间封锁，对方定然是一尊神灵。神尊大人饶命，是我等有眼不识泰山，小的愿做牛做马，终身侍奉你左右，还请神尊大人饶命。被一尊神灵锁定，自知根本无法逃走的血神老祖连忙下跪求饶。然而对此陆晨却丝毫不为所动。伴随周遭空间极度收缩，血神老祖4位极道大帝肉身被瞬间挤成齑粉，而他们的魂魄则被陆晨收入万魂幡中豢养。好了，麻烦解决了，我也是时候该将以往的恩怨悉数解决了。将魔教4大老祖尽数灭杀后，在玲珑仙子、百花仙子的服侍下，穿戴好衣物的陆晨身形一闪，瞬间消失在了原地。离开圣泉后，陆晨来到了玄玉峰，此处正是圣女所在仙峰。旋即，陆晨轻车熟路地来到圣女殿中。此时楚月里正6神无主地盘坐在玉床之上。自从昨日见到陆晨之后，
他便无时无刻担心后者会找上门。毕竟在天眼圣殿之上，陆晨可是轻描淡写就秒杀了4位巅峰大帝，这等实力太过恐怖。陆晨，你想要怎样？楚月里声音微颤地看向眼前的陆晨，身形不断向后倒退而去。虽说他早已知晓这天必会达到，可也没想到居然来得这么快。楚月里，性别女，身份仙狐一族，修为8转巅峰。当初陆晨刚觉醒先天纯阳圣体，就被楚月里带入玄玉峰，每次一点修炼资源都不分给陆晨一点，这是完全将他当做了炉鼎。回想当初种种，陆晨眼神不禁变得异常冷冽，于是意念微微一动，一股强大的无形之力立刻就将楚月里的身形给牢牢禁锢在半空之中。陆晨，我真的知道错了，求你放过我。你究竟要干什么？对上陆晨阴冷的眼神，楚月里的俏脸顿时变得惨白无比。哼，干什么？当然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陆晨眼底闪过一丝寒芒，语气异常冰冷地朝他说道。一听到这话，楚月里像是抓住救命稻草一般，疯狂向陆晨祈求道：好，只要你肯放过我，我愿做你的侍妾奴婢，为奴为婢，任凭驱使。说罢，楚月里便伸出玉手撩拨衣裙，扭动曼妙身姿。看着眼前楚月里正像个妓女一般展示身姿，陆晨冷笑地摇了摇头，哼哼，你个绿茶，碰你我嫌脏。只见陆晨当即打开了系统商场的面板，系统修改，丁，修改成功。楚月里，性别男。陆晨，你究竟？我的声音怎么变成这样了？楚月里满脸惶恐地看向陆晨，不过刚出生一会，他就惊恐地发现了身体的异变，原本细嫩的嗓音如今却变得无比粗糙，脖颈上长出喉结，甚至还长出了胡须。不，陆晨，你对我做了什么？这是什么邪术？快把我变回来！你究竟是想要干什么？楚月里声嘶力竭，愤怒的嘶吼出声，一双凤眸几乎快要喷出火焰。哦，要干什么？当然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了。对于之前的恩怨，陆晨可都还记恨在心。他可不是什么心胸宽厚之人，之前他尚还是一个修为低微的杂役弟子，就深受楚月里的折磨，这才导致陆晨一直处于一转初期的修为，迟迟无法寸进。若是当初楚月里分出一点资源，陆晨也不会记恨于此。旋即，陆晨打开了系统商城，并快速找到了自己想要的如花姑娘，性别女，因果值100，特别金国倾城，闭月羞虾。好丑的东西，这是什么怪物？望着忽然出现在眼前长相奇丑无比的如花姑娘，楚月里花容失色的惊呼道。只见如花此时还扣着鼻孔，一张深渊大嘴，仿佛能够鲸吞天下。说谁丑八怪呢？在听到有人喊她丑东西，如花姑娘顿时陷入暴走，当即抡起楚月里长满腿毛的玉腿，就是往地上一顿乱砸。好俊的少年！在看清楚月里的长相后，如花瞬间两眼放光。滚远点，陆晨，你不得好死！作为拥有极致颜控的楚月里来说，眼下的处境简直生不如死。只听楚月里疯狂地朝陆晨咒骂出声，而陆晨则对此充耳不闻，冷笑一声说道：恶人自有恶人磨，还轮不到本神出手。说罢，陆晨便退出了圣女大殿。不过在里边的楚月里即将崩溃时，陆晨却还是果断选择了出手。轰！整个圣女殿也同时化作齑粉消散于无形。说到底，陆晨还是没能过得了审核这关，并没有让楚月里受尽屈辱而死。离开玄玉峰，陆晨一路将昔日欺压过他的同门一一斩杀。一时间，天眼圣地到处疯传陆晨的事迹，其中还有不少昨日连夜逃离天眼圣地的，也没能逃过陆晨的魔爪。做完这些后，陆晨又来到了一处略显孤僻清冷的圣元峰。一开始加入天眼圣地之时，他以杂役弟子的身份拜入圣元峰，成为柳长老座下一记名弟子。不过圣元峰却给陆晨留下了不少好印象。师父座下弟子虽说有些暗地里瞧不起他，但至少都没有选择欺压他，甚至有几位热心肠的师兄弟还会替陆晨打抱不平。今日陆晨此番前来，便是要前来拜见他这位便宜师父。咦，今日怎如此清冷？陆晨略微有些诧异。虽说圣元峰落寞已久，但也不至于如此萧条。不一会儿，一道凄冷的抽泣声从远处传来，定睛一看，大殿之上，一位美妇身穿一袭低胸束腰的紫色长裙，那美妇愁容满面的在殿前来回踱步。娘亲！就在这时，一个小巧玲珑的身影从殿外跑来，一把扑进了穆婉清的怀中。倩儿乖。穆婉清擦了擦眼角的泪痕，宠溺地揉了揉怀中小丫头的脑袋。娘亲，爹爹究竟什么时候回来啊？林倩儿瞪着一双乌黑圆溜的灵动大眼，肌肤粉雕玉琢，面容稍显稚嫩，妥妥的一个小美人胚子。听到这话后，穆婉清神情苦涩，眼神躲闪地朝大殿之外看去。在看到大殿之外出现的那道年轻身影后，他顿时惊讶不已。陆晨！一直站在门外的陆晨缓步走进大殿。师娘，倩儿别来无恙。眼前风韵犹存的美妇正是陆晨的师娘穆婉清，性别女，寿元786，修为3转中期，身份圣元峰主尚未过门的夫人，好感度60。看见陆晨的到来，穆婉清惊愕之余连忙起身，一袭紫色长裙。这位师娘风韵犹存，宛若一颗水蜜桃呀！陆晨哥哥！刘巧儿在看到陆晨的身影后，立刻小跑上前扑进他怀中，仿佛一个人形挂件般挂在陆晨的身上。陆晨哥哥，你怎么才回来啊？
浅儿想死你了。当初刚拜入圣元峰没多久，陆晨就被楚月里看上，并被抓去了玄玉峰。怀中的刘浅儿乃是师傅的女儿，但却并非穆婉清所生，而是师傅钱道侣的骨肉。钱道侣死去多年后，师傅这才打算迎娶穆婉清，不过连门都还未来得及过，他就外出欲要寻找突破机缘。刘浅儿，性别女，修为一转初期，身份小师妹，好感度90。浅儿师妹乖，哥哥这不就回来看你了吗？陆晨嘴角微微上扬，温和一笑道：当初待在圣元峰的日子中，他资质甚微，颇受小师妹和师娘的照顾，因此这才回来一探。师娘，师父外出还没有回来吗？还有师父座下其他师兄弟去哪了？怎么都不见他们？安抚好怀中的刘浅儿，陆晨又转头看向穆婉清，小声询问道。在他的神念探查下，整个圣元峰没有其他气息，只有穆婉清和刘浅儿两人。穆婉清神情微恶，面对陆晨的询问，硬是愣了许久，方才回过神。旋即，只见穆婉清表情复杂，看向陆晨怀中的刘浅儿，有些不忍启齿。见状，陆晨双眸微凝，似乎从他的神色中看出了一丝端倪，于是他轻轻施法，下一秒，怀中的刘浅儿便沉沉的睡去。将刘浅儿轻轻放下后，陆晨看向穆婉清，师娘，这下可以说了吧？穆婉清轻手微点，随即眼眶湿润，泪眼婆娑的回应道：刚在不久前，执法殿传回消息，你师父他陨落在外，而他其余座下弟子也拿走圣元峰仅剩不多有价值的天灵地宝后，全部各奔东西去了。说完，穆婉清悲痛交加，下一秒便浑身无力的瘫倒而下。陆晨连忙上前搀扶，随着一阵香风扑鼻，立刻传来一阵柔软温热的压迫感。师娘，你没事吧？师父之事还请节哀。将师娘扶坐在一旁的长椅上，陆晨柔声安慰道：无碍，只是可怜浅儿这丫头还不知情，若是被她知晓了此事。穆婉清看向一旁熟睡的刘浅儿，眼底闪过一丝不忍。这小妮子刚经历丧母之痛，好不容易重新找回母爱，却又要面临丧父之悲。不仅如此，最令穆婉清担忧的是，如今圣元峰凋零落败，她不过区3转修士，又怎能守下这偌大的圣元峰？峰主陨落在外，门下弟子四散而逃，穆婉清身姿妖娆，风韵犹存。而刘浅儿小年纪也是一个美人胚子，还有圣地每月派发给圣元峰的诸多资源。这个消息一经传出，不知会有多少人盯上他们母女俩。而且就算无人出手抢夺，圣地恐怕也不会让这对弱小母女占着圣元峰的资源，定会让其他人接手。届时，穆婉清一个3转弱女子带着刘浅儿，又该何去何从？沦落那种境地，可想而知。一想到这，穆婉清红唇轻抿，一对水汪汪的眼眸深深地看向陆晨。陆晨徒儿，看在你师父的面上，还请你相助圣元峰，帮一帮我们母女俩。只见穆婉清一咬牙，为了巧儿，在说完这句话后，她俏脸绯红，身上紫色纱裙从香肩处微微滑落，恰到好处地展露出穆婉清那成熟魅惑的气质。师娘。望着眼前如此妩媚动人的穆婉清，陆晨眼神逐渐有些迷离。穆婉清双颊绯红，娇艳红唇吐着热气，她深知此举羞人不耻，但为了浅儿和圣元峰，她不得不那么做。那日在天眼圣殿，她也亲眼目睹了陆晨强大无比的实力，抬手间灭杀4大魔教之主，而今能够拯救他们和圣元峰的，也只有陆晨了。眼前的穆婉清风情万种，粉雕玉琢的俏脸微微泛红，搭配紫色裙摆下露出的那一双白皙修长玉腿，显得极有韵味。某松果然诚不欺人，紫色果然很有韵味。师娘，你何须如此？面对如此香艳诱人的一幕，陆晨赶忙压住体内的邪火，连忙将头扭过一边。难不成他身上的曹贼属性拉满了？此话一出，穆婉清眼角立刻划过一丝泪痕，面露委屈之色。难不成徒儿认为我身躯不洁，有所嫌弃？紫色纱裙下包裹的娇躯微颤，当即开始微微抽泣了起来。师娘多虑了，这怎么可能？陆晨连忙回应道，再次扭过头，难以直视穆婉清那一副娇滴滴的模样。徒儿，你有所不知，自从你师父陨落的消息传回来，不仅圣元峰彻底萧条，而且周围也有很多人虎视眈眈。我修为低微，身边还带着巧儿，根本守不住这偌大的圣元峰。你难道要眼睁睁地看着圣元峰还有我巧儿陷入无尽深渊吗？穆婉清情绪越说越激动，一滴滴晶莹泪珠从眼角滑落而下。势单力薄，她一个弱女子在天眼圣地也只能依附强者，别无他法。望着眼前楚楚动人、浑身透着成熟妖娆气质的穆婉清，陆晨一时也有些动容。晨儿，穆婉清温热的娇躯不由贴近了几分，一股香气扑鼻而来。面对这极具诱人的场面，陆晨再也忍受不了了，旋即他当即俯下身，直接擒住了穆婉清那娇艳欲滴的红唇。红唇被堵，穆婉清俏脸发热。没过多久，只见面红耳赤的穆婉清一阵机灵，等等，回屋去，别在这儿。顾及到刘巧儿还在一旁，穆婉清连忙挣扎欲要阻拦陆晨的动作，不想陆晨转身说道：没事，巧儿师妹一时半会儿还醒不来。说罢，陆晨在大殿外布下一座隔绝禁制后，又再次堵住了那令他欲罢不能的娇艳红唇。冤家。不一会儿，大殿内立刻变得春意盎然了起来。数个时辰之后，只见经过一番细语滋润过后，穆婉清的俏脸无比红润，为她成熟的气质又增添了一份别样韵味。
你这家伙一点也不知道怜香惜玉。此时穆婉清只感觉浑身一阵酸痛，朝陆晨白了一眼道，望着地板上留下的那一道刺眼的鲜红，陆晨便向穆婉清投去一个饱含歉意的目光。你这冤家，幸好巧儿刚才没有醒来，否则我看你怎么收场。穆婉清脸色无比绯红，没想到守身如玉这么多年，今日却委身于陆晨，那还能怎么办？要不然叫巧儿一起。陆晨将头枕在双手之后，闻着扑鼻香风打趣的说道。然听到这话，穆婉清当即炸毛，你疯了？巧儿才多大，我绝不允许你打巧儿的主意。陆晨浅笑一声回应道，开个玩笑罢了，若他真那么做，那可太行了。说罢，陆晨眼神再次火热。不过穆婉清连忙不让其靠近。行了，小冤家，巧儿差不多快醒了，不能再这么荒唐下去了。旋即穆婉清便起身穿衣，眼疾手快的陆晨绿却一脸坏笑的看向穆婉清，你个大色胚，怎从前没有发现你这肤色新模样？方才陆晨又使坏，穆婉清脸色发烫，于是略有埋怨的白了他一眼。谁叫师娘这般诱人，秀色可餐呢？陆晨上前一把搂过穆婉清的水蛇腰，将她拥入怀中，就会贫嘴。穆婉清将脑袋深埋在陆晨的胸膛之上，秋眸紧闭，在后者的环抱中感到异常安心。两人相拥温存良久，熟睡的刘巧儿此刻也迷迷糊糊的从睡梦中醒来。巧儿怎么忽然睡着了？醒来的刘巧儿揉了揉睡眼，见状，穆婉清害怕被刘巧儿发现端倪，于是连忙从陆晨怀中弹开，并走进刘巧儿跟前，将她抱起。娘亲刚刚巧儿好像做了一个梦，梦里巧儿好像听到了娘亲似乎是在哭，是不是有人欺负你了？刘巧儿瞪着一双朦胧大眼看向穆婉清。听到这话，穆婉清俏脸立刻变得绯红，面对这个小丫头有些羞愧难当，无地自容，于是赶忙解释道，巧儿，梦里的东西不可信，你只是在做梦罢了。噗嗤，一旁的陆晨忍俊不禁的笑出了声，这苍白无力的解释。穆婉清见陆晨笑出声，好不气的暗中传音向他埋怨道，都是你这家伙一点也不知道收敛，害我这般丢人。但刘巧儿却皱了皱小穷鼻，双手叉腰，一脸认真的对着穆婉清说道，娘亲，究竟是哪个坏蛋欺负你了？巧儿帮你好好教训他。刘巧儿奶凶奶凶的对着空气张牙舞爪，眼看事情即将败露，于是陆晨也赶忙打圆场，巧儿，没人欺负你娘亲，刚才你睡着了，是我在和你娘亲玩游戏呢。听到陆晨的解释后，刘巧儿红唇一嘟，鼓起一个腮帮子，哼，陆晨哥哥和娘亲居然背着巧儿玩游戏，巧儿也要一起玩。噗嗤，闻言，陆晨再次没绷不住，当场捧腹大笑了起来。而穆婉清则一脸羞涩难耐的看向他，这个色胚哪有这么形容比喻的？在两人解释许久之后，这才在刘巧儿面前糊弄过去。穆婉清好感度100，支开刘巧儿这个小电灯泡，眼神火热的陆晨再次看向穆婉清走进屋内，两人没羞没臊的温存几次后，穆婉清的好感度直接飙升至100。你个小冤家，怎这般不知疲倦？几次滋润下，穆婉清浑身散发出的成熟魅惑气息越来越具韵味。没办法，师娘实在太妩媚动人了。面对陆晨这些令人耳热的话语，穆婉清有些幽怨的白了一眼陆晨，并说道，就知道有嘴滑舌的。片刻过后，穆婉清神情复杂，一副欲言又止的模样。师娘有什么话但讲无妨，你我之间何须这般吞吞吐吐？陆晨敏锐地察觉到了穆婉清的异常，于是干脆利落地说道，师娘就是很好奇，你现在究竟是什么修为？在天眼圣殿内目睹陆晨斩杀4位大帝，深知陆晨实力修为的强大，所以刚刚穆婉清都在委曲求全。穆婉清是在害怕陆晨腻了就会将他无情抛弃，毕竟他不过区3转修士，于陆晨眼中只是一个花瓶罢了。对于穆婉清内心生出的忧虑，陆晨又怎会不知？师娘放心，我绝不是始乱终弃之人，而且在我眼里修为并没有什么高低之分。陆晨出声安慰的同时，再次打开了系统面板，穆婉清修为3转中期，修改，丁，成功将穆婉清的修为修改至大圣巅峰。穆婉清对陆晨方才所说之话感到十分困惑，然还不等他再次询问，一股极为庞大的能量涌入体内。这股力量，这是怎么回事？此刻穆婉清十分惊奇于体内发生的变化，他只感觉在一瞬间力量比先前强大了无数倍。待熟悉一番后，穆婉清这才后知后觉地发现他的修为竟突破到了大圣巅峰。我的修为大圣巅峰，乖徒儿，这是你做的？惊喜交加之下，穆婉清已经有些语无伦次了，内心充满了难以置信。放在之前，大圣强者绝对是他不敢想象的至高存在，而如今他却突破到了大圣巅峰，自然陆晨一笑置之，回应道，就如他所说，在拥有破解版系统的他面前，什么修为境界都没有任何区别，只要他小手一动就能随意修改。破解版的系统就是香。得到陆晨肯定的回答后，穆婉清已经无法用任何言语来表达感激。下一秒，情到深处的穆婉清扭动曼妙玲珑的身姿，并向他主动献出了娇艳可口的红唇。很快，屋内再次变得春意盎然了起来。又经过一番大战后，穆婉清这才一瘸一拐地从屋内走出。娘亲，你没事吧？单纯懵懂的刘巧儿此时刚好从外面一脸急匆匆地跑进来，看到穆婉清这副模样，于是关心地询问道，巧儿，娘亲没事，
只不过刚才走路不小心摔了一跤而已。倒是你，发生了什么事这么急匆匆的？穆婉清柔声回应，并询问道。随即刘巧儿露出一副讨厌神色，圆溜溜的大眼睛看向外面，并指道：“娘亲。”外面忽然来了一个讨厌的小老头。此话一出，穆婉清神色一震，连忙循着刘巧儿手指的方向看去，只见一个体型臃肿的中年男子，此刻正站在圣元大殿之外。是你？这里可是圣元峰，你来这里做什么？看到殿外之人，穆婉清当即蹙眉紧皱，声音严厉地质问道。那位体型臃肿的男子正是隔壁天竺峰峰主妙鹤真人，一身修为达到了圣王之境。嘿嘿嘿，最近听闻柳道友陨落在外，圣元峰门下弟子更是四散东西，如今圣元峰彻底落没，夫人不如跟了本座，当本座的妾室，日后本座定会照拂你圣元峰。还有这个小丫头，没想到柳道友令爱也出落的这般水灵。妙鹤真人直接开门见山，看向眼前妖娆多姿、风韵犹存的穆婉清，露出了贪婪一幕，并伸出舌头舔了舔皲裂的嘴唇。自从穆婉清来到圣元峰后，妙鹤真人就对穆婉清的美貌身段垂涎欲滴。如今得知柳道友在外身死道消，他终于按耐不住内心的躁动，想要将母女俩一同收入帐下。你无耻之尤！穆婉清蹙眉一皱，想到如今拥有大圣修为后，他直接怒不可遏地朝妙鹤真人隔空拍出一掌。哼，自不量力！对此，妙鹤真人不屑一顾，面对区区一个三转修士，以他圣王修为都懒得设防。然而下一秒，恐怖的圣威压缩空间在周遭产生了一阵刺耳的音爆，妙鹤真人如遭雷击，一口鲜血从嘴里喷出，体内经脉肋骨寸断，身形倒飞而出。怎么可能？你的修为？大圣与圣王之间拥有天堑般的差距，完全承受大圣巅峰一击的妙鹤真人当即命丧，当场死不瞑目。他到死也想不明白，他堂堂一名圣王强者，竟会被一个三转修士一掌拍死，这便是大圣强者的力量吗？果真恐怖如斯。对此，穆婉清也十分震惊于他现在强大的实力。娘亲，爹爹真的死了吗？刘巧儿方才正好听到了妙鹤真人的话，此时哭得梨花带雨，小手紧拽着穆婉清的紫纱裙摆。穆婉清见无法再瞒下去，也只好蹲下身抱住巧儿以示安慰。陆晨此时也从屋内走出，并走进巧儿身前，大手揉了揉她的小脑袋。早在那位妙鹤真人来之前，陆晨就察觉到了，只不过却刻意没有出手，而是假借他之口来告知巧儿，师父陨落这件事能瞒他一时，可瞒不过一世。知晓圣元峰主陨落后，刘巧儿这个小妮子立刻给自己哭成了泪人。陆晨和穆婉清两人哄了许久，巧儿才缓缓平复了下来。最后丫头实在是哭累了，趴在陆晨的怀中沉沉睡去。呼，小丫头真是难哄啊！好了，我还有要事，是时候离开了。将熟睡的刘巧儿放下，陆晨打算离开圣元峰。啊，这就要走了？不如留下来吃个晚饭再走吧，正好让你尝尝师娘的手艺。见陆晨要离开，穆婉清眼眸一暗，当即露出一副依依不舍的表情。两人经过数次辗转缠绵，穆婉清不知从何时起，内心开始对陆晨变得十分依赖，这恨不得每天和陆晨腻歪在一起，过着没羞没臊的生活。说罢，穆婉清克制住矜持与羞涩，上前一步挽住陆晨的胳膊，宽大的胸怀紧贴而去。下一秒，胳膊处传来柔软温热的压迫感，陆晨伸手捏了捏穆婉清的俏脸。师娘真是个害人的小妖精，不过我确实有其他事情需要处理。闻言，穆婉清脸上露出失望的神色，不过却没有选择硬留，而是一脸认真凝望着陆晨，说道：那你可一定别忘了我和巧儿。放心，我怎会忘了妖娆多姿的师娘呢？陆晨点了点头，保证道。不过就当他要离开之际，穆婉清又拦住了他，并一脸绯红，娇羞难耐地看向他。见状，陆晨瞬间秒懂，和百媚妖娆的穆婉清缠绵一番后，陆晨离开了圣元峰。天眼圣地议事殿内，洛清仙坐于主位之上，接到魔教入侵圣地的消息后，南疆一众正道魁首皆坐立不安，纷纷来此汇聚一堂。近来魔道猖獗，蠢蠢欲动，南疆恐再现正魔大战。下方一头苍发身着道袍的天剑门主凝神屏气，沉声说道：魔道贼子甚是猖狂，竟敢公然杀上天眼圣地，当真想要挑起正魔两战不成？性情火爆的药仙宗主更是怒拍案桌，对于魔道之事，诸位无需过虑。就在先前不久，四大魔教均已被夷为废墟，那四个魔道老祖也已伏诛。洛清仙脸中定气，向下方的一众正道魁首宣布道。说罢，他玉手轻轻一挥，一道巨大灵镜出现在大殿内，镜中赫然出现化为废墟的四大魔教。九天玄女亲眼目睹陆晨一招横推四大魔教后，就立刻将这个消息传递给了洛清仙。此话一出，下方的正道魁首们一个个皆瞠目结舌，一副难以置信的模样。天眼圣地隐藏的可够深的，看来我们确实无需多虑了。既如此，吾等便先告辞。魔教四大老祖修为可都达到了极道大帝、问鼎神域之下无敌的存在，谁能够同时将他们灭杀？他们第一时间联想到的就是女帝洛清仙那位神秘的夫君了。当日大婚之时，他们可是有不少弟子在场。一想到这些正道魁首便头皮发麻，纷纷告辞离去。一转眼，整个议事大殿就仅剩洛清仙一人。这个小冤家，没想到出手
竟这般雷霆果断。见状，洛清仙苦笑地摇摇头，想到陆晨这个家伙，洛清仙内心瞬间涌起一阵复杂的情绪。原本他只是想汲取一些陆晨的至阳真元，以压制冰魄天皇体，可哪曾想居然将自己都给搭进去了。娘子！就在洛清仙想入非非之时，陆晨悄无声息地来到了他身后，并从背后将他抱在怀中。呀！突然一阵男子气息扑来，洛清仙顿时一惊，下意识地想要挣脱反抗。你怎么没声没息地突然来了？回头看去，知晓是陆晨后，洛清仙就象征性地挣扎了2下，随后任由他抱着。娘子竟然背地里偷偷说为夫坏话，该打！说完，陆晨脸上露出一抹坏笑，当即将怀中的洛清仙扭转过身。洛清仙两腮瞬间嫣红。登徒子见到陆晨这般耍流氓，两腮嫣红的洛清仙轻啐了一口，感到无比羞耻的他恨不得赶紧找个地缝钻进去，竟敢叫为夫登徒子，看来娘子真是欠收拾了，该找打。英明！洛清仙紧抿红唇，不过在陆晨面前，她完全不是在他人眼前孤傲清冷的女帝，反而像是一个小媳妇般任他摆弄，实在受不了这羞煞人的举动。洛清仙于是赶忙向陆晨求饶道：那你该叫我什么？夫君。红晕的俏脸仿佛下一秒就要滴出血来，洛清仙红唇轻吐出。闻言，陆晨这才停下了手中的动作，不过却依旧没有放过他。呼娘子真是太诱人了。陆晨呼吸急促地看向洛清仙，洛清仙冰清玉洁、冷傲孤霜的神情，宛若一朵千年不化的冰山圣莲，此时又双颊绯红，一脸娇羞的模样，让陆晨忍不住想要将这位玉洁仙子拽下凡尘。面对这极具诱惑的一幕，陆晨当即俯下身堵住了洛清仙那娇艳红唇。别，这里可是议事殿。红唇被堵，洛清仙支支吾吾地说道，玉手不满地拍打在陆晨的胸膛之上。下一秒，在看到陆晨反手布下一座结界后，他拍打的力气逐渐变小，最后俏脸羞红的任由前者在他身上作怪。议事殿中，空气中香风弥漫，感受着怀中家人娇躯的温润如玉，陆晨缓缓开口说道：娘子，我可能要离开圣地一段时间。闻言，洛清仙微微睁开双眸，红唇抿了抿到嘴的话又憋了回去，只是不冷不热地回了一句：哦，你有事走便是了。不知从何时起，他对陆晨已经产生了别样的依恋。如今听到陆晨将要离去，内心虽不舍，但以他清冷的性子，还是说不出挽留的话。娘子就没有半分不舍？见洛清仙居然这般果断，陆晨略微诧异地反问道：没有，你想走便走。旋即，趴在怀中的洛清仙傲娇地将头扭过一边去，留给陆晨一个倔强的后脑勺，依旧保持着清冷孤傲的模样。陆晨见他这副傲娇模样，轻轻一笑，并不没有直接戳破，毕竟女帝的矜持还是要维护一下的。洛清仙，性别女，修为上位真神。打开面板，陆晨直接将洛清仙的修为修改成了上位真神，即到大帝之后便是半神，半神之后乃是真神。真神分为3个小境界：下位真神、中位真神、上位真神。修改完毕的瞬间，洛清仙俏脸一惊，敏锐地察觉到了体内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无比圣洁的神芒将他浑身包裹，他的每一个细胞都流淌着真神之力。原本美貌无双的洛清仙有多了一丝神圣韵味，宛若神女一般圣洁无瑕。这是神灵之力，我突破成为了神灵。之前他的修为一直被卡在极道大帝，始终无法向问鼎神域跨出半步。这是你做的？洛清仙俏脸震惊地看向近在咫尺的陆晨，对于体内发生的惊变，唯一的解释恐怕也只有后者了。怎么样，跟了为夫不吃亏吧？陆晨十分享受洛清仙这位清冷女帝的崇拜目光，于是一脸傲娇地挺直了胸膛。你是如何做到的？得到陆晨肯定的答复后，洛清仙红唇微张，难以掩饰内心的震撼，一念便让他横跨半神之境，达到上位真神。这不仅闻所未闻，这简直就是神迹。跨入半神之境，就相当于迈入修真第4步问鼎神域，被世人尊称为神灵。神灵与极道大帝虽只有1线之隔，但却拥有云泥之别。神灵之下，皆为蝼蚁。别说苍玄道州，就算是放眼3000道州，都没有几尊神灵存在。娘子只需要知道，为夫天下无敌。对了，光拥有真神修为可还不够，还得拥有神格才行。陆晨一脸傲娇地说罢，就连忙打开系统商城，在各种琳琅满目的天灵地宝中开始了翻找。很快，他便找到了所需的神格：混沌神格碎片5亿因果值兑换，时间神格碎片1亿因果值兑换，空间神格碎片1亿因果值兑换，黑暗神格碎片1亿因果值兑换，光明神格碎片1亿因果值兑换。反正是破解版，陆晨全都一股脑拿了出来，并将其递给洛清仙。娘子，这些神格碎片抓紧炼化。望着手中一大堆散发神韵的神格碎片，洛清仙大脑一时宕机，变得一片空白。半神与真神最大差别，便是后者拥有特殊神格，拥有神格才能发挥出真神的全部实力。比如拥有混沌神格的真神，便能够肆意调动一方天地的混沌法则。所以神格的重要以及珍贵性毋庸置疑，乃是所有真神强者求之不得的机缘造化。而放在陆晨这位神格碎片批发商这里，这些神格碎片像是不要钱似的。望着洛清仙这副震惊模样，陆晨一脸坏笑，不由将怀中的他抱得紧了紧，随后趴在他耳边小声密谋道：
听到耳边传来的虎狼之词，洛清仙浑身发烫，俏脸一片绯红，像是发现了新大陆一般。你个坏夫君，脑子里怎么成天装着这些污秽之物？面对陆晨提出的无理要求，洛清仙空灵的嗓音都有些发颤。陆晨对于洛清仙的斥责反而升起一抹笑意。不行，绝对不行！如今本来就已经很荒唐了。洛清仙脑袋像是拨浪鼓一般疯狂摇了摇，那般羞耻之事，以他冰冷出尘的性子，绝对做不到。见状，陆晨不语，只是故作难受的凝望着洛清仙。看到陆晨这副难受的模样，洛清仙却又心生不忍。独自修行这么多年，洛清仙一直清心寡欲，对于男女之事都表现得很淡薄，宛若一朵洁白无瑕的高山雪莲一般，冰清玉洁，一尘不染。而今他却无奈遇到了陆晨。哎冤家，不忍看陆晨这般难受，洛清仙双颊红晕，无比的叹了一口气。数个时辰之后，夜幕低垂，议事殿中飘散着一股奇怪的味道。畅快，真仙人生活就当如此。只见陆晨翘着二郎腿，一脸颇为成就地看向一旁眼神迷离的洛清仙。9天之上的仙女又如何？最终还不是他陆晨的囊中之物。坏夫君，什么真仙人，明明是个不知羞的采花大盗。看着陆晨那富洋洋得意的模样，洛清仙满面羞红地轻啐了一口，头冒蒸汽，浑身白皙的玉肌都白里透红。多谢娘子夸奖。陆晨不以为耻，反以为荣的咧嘴一笑。修仙，修到最后连一私人的欲望都没了，那还修个屁的仙？还不如去当各僧服来的痛快。而且他也不需要修炼了，反正都无敌了。洛清仙对此彻底无语了。女帝大人，老夫古言前来拜见。就在洛清仙被陆晨整得意乱情迷之时，殿外忽然传来一道苍老之音，原来是大长老古言忽然前来拜见。嘿嘿，娘子，我先走一步了。说罢，陆晨身形一闪，顿时消失在了原地。女帝大人，门外的大长老再次试探性的出声道。嘶！望着陆晨消失在原地，洛清仙立刻起身穿衣。过了良久，面红耳赤的洛清仙才梳理好状态，将门外的禁止节节打开。可大长老来访，是有何要事前来相上？洛清仙咳嗽了几声，努力不表露出任何异常，郑重地向下方的古言问道。咦？刚进来的古言便敏锐地注意到了屋内的异样，阅历颇丰的老家伙瞬间秒懂，内心不由感叹道：年轻人真会玩。不过这话他可不敢说出，镇定自若，装聋作哑的表现出什么都不知道的模样，朝洛清仙拱手行礼道：启禀女帝，老夫却有一事。待大长老古言走后，洛清仙皓齿紧咬红唇，抬手一挥，将身上奇怪的味道尽数散去。这个色胚夫君，害我如此丢人！回想方才在大殿中的疯狂且荒唐举动，洛清仙顿感一阵面红耳赤，同时内心不敢相信清心寡欲、冰清玉洁的自己都是色胚夫君给我带坏了。洛清仙平复好思绪，旋即拿出了陆晨临走时给他的神格碎片，开始了炼化吸收。茫茫夜色，一艘奢华仙舟划破天际，仙舟内到处香风扑鼻，一个玲珑身姿飘然若仙的倩影正盘坐在蒲团之上，晶莹玉足暴露在空气之中。只见那道倩影身穿一袭粉色仙裙，玉肩还披着薄如蝉翼的轻纱，轻盈的薄纱随风飘动，被仙裙包裹住的丰腴曼妙的凹凸曲线令人遐想连篇。绝色倾城的面容又带有一丝千年不化的清冷，浑身散发着不容他人亵渎的圣洁气息。启禀圣女，此番路过清源镇，佩灵另有一事需要处理。这时，一位身穿宫裙、身姿轻盈的女子走上前，向上方的圣女拱手说道：还有我，陆展哥哥前不久选择加入咱们瑶池圣地，玉儿正好去接他。穆佩灵身侧还站着一位同样身穿宫裙、活泼可爱的少女，满心欢喜地向上方的圣女说道。坐在蒲团上的那道倩影，正是当代瑶池圣地的圣女江月禅。闻言，江月禅缓缓睁开双眸，眼神瞥向角落处，如樱桃般娇艳的红唇轻启。既如此，南宫师叔，你陪他们两个一同前去，尽快解决，届时相龙城会合。站在角落处的一位中年女子一步中央，遵命，圣女殿下。穆佩灵和宋玉也恭敬地朝上方的江月禅行了一礼后，便与南宫师叔一同离开仙舟，朝不远处的清源镇飞去。在脱离仙舟朝清源镇而去的路上，宋玉难以掩饰内心的期待和喜悦。哎，宋师姐，我是真羡慕你，道侣竟然是那万中无一的荒古圣体，可不像我那素未谋面的未婚夫，竟是一个毫无天赋的废材。见宋玉一路哼着小曲儿，甚是欢喜，穆佩灵内心颇为苦涩的无奈一笑道：看在你陆展哥哥荒古圣体强大的天赋上，圣地还是第一次破例招收男性弟子。师姐，你说出自同一个家族，还是堂兄弟，为何陆晨与你的陆展哥哥差距会这么大？听着耳边不断传来穆佩灵的抱怨之声，宋玉一副害羞呆放的模样，并连忙安慰道：师妹，其实我也和陆展哥哥没见过几面。哦，对了，不知你有没有听说，最近南疆可是发生了天大的事，天眼圣地的那位女帝竟然嫁于了一个杂役弟子。不仅如此，那女帝夫君大婚当天抬手秒杀了4大魔教之主，之后又一招覆灭了4大魔教。听闻师妹你那位婚夫好像也是天眼圣地的杂役弟子，说不定那位神秘的女帝夫君就是他呢。此话一出，穆佩灵身形一愣，这件事最近可是在南疆闹得沸沸扬扬，他怎么可能没有听说过？呵呵，师姐的想象力
还真是丰富。女帝夫君何等人物？那陆晨不过是一个废材罢了。两个人八竿子都打不着边。随后穆佩玲摇头笑了笑，只认为这不过是师姐安慰她的话罢了，并未放在心上。她此行前去青阳镇，便是想要前去陆家退婚的。早些年，陆晨与穆佩玲的父亲乃是至交，于是两家便为他和陆晨定下了娃娃亲。当拜入瑶池圣地的穆佩玲得知此事，并知晓陆晨不过一废材后，心中便萌生了退婚的打算。特别是知晓同门师姐宋玉的道侣竟然是陆晨的堂兄，而且还觉醒了万中无一的荒古圣体，他退婚的想法愈加坚定。凭什么他的未婚夫就是一个废物，而他人的道侣则是这种天骄？心高气傲的穆佩玲怎能容忍此事？陆晨，思为何总感觉在哪里听说过这个名字？跟在两女身后的南宫师叔将方才二女的对话尽收耳边，此刻脸上露出了复杂神色。趁着夜色，三女加速朝着清源镇疾驰而去。陆家得知瑶池圣地将有贵客到访，此时整个陆家之人都在忙前忙后。家主陆真元大堂主位之上，众多家老端坐在两侧，所有陆家直系子弟也纷纷到场，可谓是给足了面子。展儿，这次瑶池圣地派人前来接你，去到瑶池圣地后务必要刻苦修炼，不要过多沉迷女色，夺了荒古圣体的威名。陆真元一脸苦口婆心地向陆展劝诫道：“孩儿谨遵父亲告诫，定不会辱没了圣体之名。”站在下方的陆展连忙回应道。听到陆展的回答后，陆真元满意的点了点头，并大笑道：“不错不错，这是上天在眷顾我陆家，才赐予展儿万古无双的荒古圣体。哈哈哈！陆管家如何？家中直系子弟可都来齐了？”闻言，满头苍发的陆管家朝着陆真元恭敬地回应道：“回禀家主，家族中除了持有任务外出之人，就只剩陆晨少爷一人未到。”陆晨听到这个名字，坐在堂前的一众家老皆面面相觑。若不是此次贵客来访，他们恐怕都快忘了陆晨这个三少爷的存在了。陆家主，晨儿如今正在天眼圣地修行，恐怕一时半会儿赶不回来了。就在众人面面相觑之时，人群中一位容颜绝美、一袭紫发飘飘的女子走了出来。只见那位紫发女子明眸皓齿，深邃的凤眸四迷蒙着水雾，红唇闪烁着晶莹光泽，冰肌玉骨，一袭白色仙裙，半透明蝉翼薄纱披肩。此女名为华清影，与陆晨生母外出历练时节时，并一结金兰，形同亲生姐妹般，情感深厚。陆晨双亲早逝，其母在临死前便嘱托金兰姐妹华清影照顾陆晨，所以华清影算是陆晨名义上的长者，但其实两者年龄相差不大，两人一般都以亲昵称谓相称。受其母嘱托后，他自此一直留在陆家，对陆晨无微不至的照顾。特别是在陆晨还小的时候，华清影就经常哄他入睡，而陆晨每次在睡着之后，手都一直紧紧拽着他的裙摆不让他走。第二天都是在华清影的怀中醒来。哼，修行？陆晨一个连一转中期都突破不了的废材，还谈什么修行？闻言，陆展冷哼一声，脸上露出颇为不屑的神情，随后毫不留情地嘲讽陆晨：“陆晨不就是一个废物吗？在天眼圣地也只是当杂役弟子的份。没错，与大少爷万古无双的天赋比起来，陆晨给大少爷提鞋都恐怕不够资格。一个废物也敢跑去天眼圣地，当真够丢陆家的脸。”汇聚一堂的一众陆家子弟也开始纷纷附和道。听着人群中你一言我一语，皆是对陆晨的诋毁和谩骂，华清影气得银牙紧咬，于是连忙出言维护道：“你们凭什么这么说成？”面对大堂内因陆晨引发的喧闹，陆真元眉头紧皱：“够了，展儿说的不错，若是因为陆晨而耽误了展儿以及家族的大事，陆晨难辞其咎。”震怒言辞响彻大堂，陆真元体内庞大的气息爆发而出，周围瞬间鸦雀无声。你们听到这话，华清影绝美的俏脸被气得一阵红一阵绿，一双细腻的玉手紧紧攥着，随后怒不可遏地指向上方的陆真元：“陆真元，你可别忘了当初晨儿的至亲是为了护水而死，如今你说出这般话，可对得起晨儿九泉之下的双亲？”陆晨双亲为护陆真元而死后，他不仅没有对陆晨多加庇护，反而在这之后切掉了家族对陆晨这一脉的所有资源。放肆！华清影，你不过一个外人，怎敢在我陆家如此大放厥词？此话一出，陆真元只觉得遮羞布被撕开，露出了难堪的一幕，当即起身怒视下方的华清影，同时强大的准圣威压朝华清影席卷而去。哼，你这个狼心狗肺、道貌岸然的小人，也配诋毁我的茬儿？见状，华清影眼底并未闪过一丝惧意，同样调动准圣威压与之分庭抗礼。轰！两人的准圣威压席卷全场，在大堂内卷起一阵狂风龙卷，令其余家老和家中子弟颇感震惊。站在上方的陆真元面露一丝诧异，旋即考虑到在场的家族子弟，于是缓缓收起了气息。没想到你竟有这般天赋，年纪轻轻便踏入准圣之境。见华清影居然也突破到了准圣，陆真元内心顿时掀起滔天巨浪。要想持有陆家雄厚资源的他，都足足修炼了数百年才达到这个境界，而华清影年龄不过28便突破此境，足以说明其天赋绝佳。另一边，华清影凤眸微闪，裙袍飘逸，内心暗自笃定，待晨儿下次再回家族，我说什么也要带他离开这里，大不了哪怕带晨儿去那个地方，
也总比待在这人面兽心的地方强上数百倍。随着两人威压散去，大堂内的气氛变得十分诡异。啊，没想到华清影也是准圣，司这般年纪就达到了准圣，这天赋恐怕与拥有荒古圣体的大少爷相比也不遑多让了吧。哎，你还别说，照这么一来看，他倒是和大少爷很是般配。那个叫什么来着？金童玉女。再看到华清影也展现出准圣修为，下方的陆家之人发出一片哗然之音。见此一幕，陆真元收起震怒的表情，看向华清影，并郑重地提议道：华清影，你拥有这等天赋，不若就与展儿结成道侣，同为连理。以展儿的圣体之资，完全足与你相配。若你肯答应此事，那么之前的事，本家主可以全都既往不咎，如何？此时，另一边的陆展在听到老爹的话后，亦用一种十分贪婪的目光看向对面的华清影，透过朦胧薄纱，在他凹凸有形、窈窕曼妙的娇躯上来回扫视。对，华清影，只要你肯答应做本少爷的道侣，本少爷在此保证，只立你为正妻，其他的都是钱。陆展毫不掩饰内心对华清影的贪婪和欲望，甚至嘴角边的哈喇子都快流出来了。早在华清影刚来到陆家之时，陆展便对他心生邪念，将其视为痉挛。恶心，也不看看你这癞蛤蟆儿子配吗？待晨儿下次回来，无论说什么，我也要将他从这里带走。见状，华清影蹙眉一皱，立刻言辞冷呵，拒绝道。他一看到陆展那副恶心的模样，肚子就一阵反胃。区荒古圣体罢了，他根本不放在心上。在华清影眼里，10000个圣体也比不上他的一个晨儿。既然你如此不识好歹，那此事便作罢，最好带着陆晨永远也不要回来。陆真元见华清影毫不留情，当面拒绝，脸上的神情顿时变得无比阴翳。若非没有绝对的把握，他早就将华清影生擒了。华清影，本少爷可是万古无双的荒古圣体，究竟哪里比不上陆晨那个废物了？要论资质，陆晨才是那个癞蛤蟆。陆展疯狂地向华清影嘶吼出声：你若是再敢出言侮辱晨儿，我现在便出手斩了你这不可一世的荒古圣体。华清影冷眸一闪，彻骨的寒意朝陆展袭去。碍于他的实力，陆展满脸阴翳，却也只好乖乖闭嘴，心中暗自嘀咕道：臭女人，敬酒不吃吃罚酒，待本少爷加入瑶池圣地，定让你付出代价，届时你只能成为本少爷的侍妾。还有陆晨那个该死的小杂碎，日后最好别落在本少爷手上。随着内心的仇恨越积越深，陆展脸上的表情也越发狰狞扭曲。哟，这里好生热闹啊！陆展哥哥，月儿来接你了。就在此时，一道娇嫩的声音从外边响起，一阵香风飘来，只见宋玉一蹦一跳，甚是欢快地从门外走来。宋玉身后，穆佩玲、南宫师叔两人紧跟其后，走进了陆家大堂内。3位来自瑶池圣地的仙子到来，老朽未能远迎，还望恕罪。瑶池圣地之人终于到来，陆真元立刻起身上前笑脸相迎。陆展哥哥，月儿好想你啊！与陆真元拱手一礼后，宋玉就迫不及待地小跑到陆展跟前，并伸出玉手环住后者的手臂。面对瑶池圣地来人，陆展当即神情收敛，在宋玉等人面前顾做出一副温文尔雅的儒雅之态。玉儿，我也好想你。这位想必就是玉儿经常念叨的穆师姐了吧？今日一见，果然如玉儿所说，风华绝代，师弟此番有礼了。陆展故作姿态地向穆佩玲微微行礼道：陆师弟不愧是荒古圣体的拥有者，玉树临风，与师姐甚是般配。穆佩玲看向眼前如神仙眷侣般的二人，内心再次升起一抹苦涩。随着瑶池圣地的3人到来，陆家大堂内又再次掀起了一阵哗然。瑶池圣地的女修果然个个身姿绝艳，听说瑶池圣地可是从来都不招收男弟子的，真是羡慕死了大少爷。一众陆家子弟议论纷纷。切，一旁的华清影见状，俏脸露出不屑一顾的神情，暗自感叹不愧是父子俩，竟是一副道貌岸然的小人模样。可，几位仙子，你们此番前来是准备接掌前去瑶池圣地吧？陆真元咳嗽了几声，大堂内瞬间安静了下来。闻言，宋玉神色有些迟疑地看向穆佩玲，旋即小心翼翼地向陆真元说道：伯父，其实穆师姐还另有要事需要与贵族相商。说罢，宋玉指向了一旁的穆佩玲。哦，顺着宋玉的手指去，陆真元有些疑惑地看向穆佩玲，敢问这位穆仙子还有何事相商？对于穆佩玲与陆晨婚约之事，族中先有人知，只有陆晨双亲知晓，甚至连陆晨本人都一概不知。穆佩玲咬紧牙关，缓缓开口询问道：敢问陆家主，陆晨可在此处？一听对方竟然是来找陆晨的，原本事不关己的华清影忽然朝穆佩玲瞥去冷冽目光。他是在场为数不多知晓此事的人。陆真元甚是不解，但还是耐着性子回答道：这位仙子，陆晨并不在此处，你有什么事找老朽便可，凡家中之事老朽还是能够做主的。紧接着，穆佩玲开门见山，直接道出了此行目的。陆家主，佩玲前来陆家是想要和陆晨解除婚约的，还请陆家主做主解除婚约。穆佩玲一字一顿地脱口而出，语气无比坚定。此话一出，全场陷入死寂，所有人脸上皆露出了惊愕的表情。经过好一阵，沉默被一阵阵嘈杂之声掩盖。陆晨这个窝囊废竟然被上门退婚，真是给咱们陆家的脸面丢尽了。废物，要换做我是他，干脆一头撞死得了。听着满堂的谩骂声，
陆展咧嘴一笑，暗自幸灾乐祸道：“哼，陆晨，这下等你回来，本少爷看你如何颜面尽失。都给我闭嘴！谁若再敢聒噪半句，便试试看。”华清影怎能坐视他的晨儿遭受如此屈辱？于是他直接抽出手中佩剑，冷冽的锋芒顿时让在场所有人都感到一阵寒意。华清影，你差不多就行了。陆晨说到底资质伪劣，而木仙子乃天之娇女，所谓狐女岂能嫁犬子？这位木仙子，老朽做主同意解除这门婚约。陆真元连忙反驳出声，并同意向穆佩林解除这场婚约。闻言，穆佩林脸上一喜，当即抱拳道：“陆家主开明大义。”随后，陆真元一脸得意洋洋，朝脸色阴沉的华清影看去：“怎么样，华清影，你可认清现实了？方才所提之事，你若现在肯点头应下，也还来得及。”然而下一秒，异变突发，一道震耳欲聋的龙吟声从穹顶之上传来，将他的嚣张得意狠狠撕破。哼，老杂毛，你那废物儿子算什么东西，也配染指影？还有本神的婚约，你有什么资格指手画脚？轰！伴随着一阵阵浩荡天威刺破苍穹，9条天道苍龙浩浩荡荡的朝陆家而来。9天天道苍龙之后，竟还拉着一个龙辇，而陆晨正坐于龙辇之上，神灵俯视下方。晨儿，声音响起的那一刻，华清影眼眶湿润的朝天边看去，一眼便认出了陆晨。影儿，我回来了。见到华清影，陆晨身形一闪，立刻出现在华清影身旁。晨儿，你平安无事便好。你看你怎都瘦了。华清影连忙抬起玉手，认真仔细地抚摸着陆晨的脸颊，眼中满是对他的关切之心。什么？陆晨？面对陆晨的突然出现，让包括陆真元、陆展、穆佩林、宋玉等在场的所有人都感到无比震惊。好，陆晨，你这个家伙竟还敢回来！这次回来你就永远别想走了。到头本少爷还要让华清影彻底成为我的胯下玩物。看着两人这般亲密无间的举动，陆展再也难以压制内心的愤恨。他搞不懂为什么华清影偏偏对陆晨那么上心。他就是陆晨，明明长相俊逸，怎么也是个死缠烂打之人。此刻穆佩林也十分好奇地打量着眼前这个素未谋面的未婚夫，心中生出一丝鄙夷。陆晨，没错，是他，就是他，他就是陆晨，那位天眼圣地的女帝夫君。跟在宋玉两人身后一直沉默不语的南宫师叔，此前就一直觉得陆晨这个名字很熟悉，直到此时他亲眼目睹了陆晨的真容后，终于将其给认了出来。那位南宫师叔双眼死死盯着陆晨的脸，下一秒浑身止不住的发颤，面色苍白的瘫倒在地。穆师侄，你确定与你有婚约之人的名字是叫陆晨？没有记错，当初女帝大婚是他代表瑶池圣地前去参加，那天他可是亲眼目睹陆晨连根手指头都没有动，就灭杀了4位巅峰大帝。南宫师叔，你在干什么？你堂堂圣人，可是代表了我们瑶池圣地的颜面。见南宫师叔面露惊恐，甚至还双腿发软瘫倒在地，宋玉不禁蹙眉微皱。一旁的穆佩林亦不解地询问道：“南宫师叔，你此言何意？”佩林怎会记错？此话一出，那位南宫师叔彻底面如死灰。大胆陆晨，你竟敢对家主如此出言不逊！父亲，陆晨敢对您不敬，无视家规，应当按家规处罚他，斩去4肢。陆展抓住这个机会，想要借此铲除陆晨，于是立刻出声怒斥道：“展儿说的不错，陆晨胆敢冲撞本家主，来人，给老夫擒住他，斩去4肢！”高坐上方的陆真元眼底闪过一丝阴狠。遵命，家主！一声令下，陆家执法队立刻冲上前，朝陆晨扑杀而去。你们敢？晨儿，我带你杀出去，逃离这个地方！华清影见状，玉手紧拉住陆晨，下意识的想要将他护在身后。不过陆晨却嘴角微微上扬，一双大手按在了华清影白皙细腻的玉肩之上。影儿，这次就换晨儿保护你吧，这些欺负过影儿的人，晨儿一个也不会放过。话音刚落，陆晨意念微微一动，强大的气息威压从体内如洪水猛兽般喷涌而出。顷刻间，那些扑杀上前的执法队首当其冲，在众人惊恐的目光下，身躯顿时爆成血雾，恐怖的气息掀起一阵阵狂风龙卷，在场所有人皆被震飞，口吐鲜血，匍匐在地。紧接着，陆晨眼眸一瞪，一股无形之力便将上方陆真元、陆展父子俩的身躯禁锢并抬起至于半空中。什么？你的修为怎么可能？身躯被禁锢在半空，陆真元双眼猛瞪，难以置信地看向陆晨，光凭气息威压就将全场之人镇压在地，众人脸上皆瞠目结舌。晨儿，你这身修为！劲风吹起，华清影的白色仙裙，那柔软的丝绸与她的玲珑娇躯紧紧贴合。她深深地凝望着陆晨，深邃的眼眸中亦带着一丝诧异。影儿，待晨儿解决了这里的事情，再与你详谈。陆晨目光柔和，看向一袭紫发飘然、气质如兰的华清影。华清影点了点头，抿了抿晶莹剔透的红唇，眼神有些恍惚。陆真元，性别男，修为准圣初期，身份陆家家主，狼心狗肺的老杂毛。陆晨眼神阴翳，意念微微一动，下一秒，一股强大的无形之力当即折断了陆真元的4肢，并绞碎了他的5脏6腑。啊！陆真元无比凄惨的惨叫声响彻整个陆家大堂。准圣强者，
在陆晨手中也不过一只蝼蚁。在陆晨的意念操控之下，陆真元的四肢不受控制的疯狂交织缠绕在一起，很快便被他蹂躏成了一团麻球。父亲，怎么会？陆晨，你别太过分，别忘了我父亲可是你的长辈。大叔吧，你难道要公然欺师灭祖不成？眼见父亲的惨状，陆展无比诧异陆晨实力的同时，一边连忙劝说道，试图用亲情阻止。欺师灭祖，大叔吧，呵呵，本神懒得和你们解释，你们不配听。陆晨冷笑一声，旋即意念再次异动，只见陆真元周身的时空倒退，他的四肢完好恢复，但又被重新折断扭曲，循环往复，不断进行折磨。放心，本神不会就这么轻易让你们父子死去，就算欺师灭祖又如何？本神灭你，与你何干？说罢，陆晨不想再浪费口舌，微微打了一个响指，无比玄奥的能量在指尖流转。只一瞬间，大堂内方才那些曾对他出言不逊的陆家族人，一个一个尽皆爆成血雾，浓郁的血腥气味弥漫在空气之中。这究竟是什么手段？剩余活下来的那些族人全都双腿发软，瘫倒在地，同时内心也在暗自庆幸之前没有多嘴聒噪，否则恐怕也会被当场清算。在场所有人皆被陆晨的铁血手段给震惊住了，没想到面对同族之人，他也能果断下此狠手。什么？怎么会这样？我可是万古无双的荒古圣铁，是你们瑶池圣的求着我入门的，快给我杀了陆晨！实在不行，就跟本少爷去瑶池圣地搬救兵。南宫师叔的这一番话彻底击溃了陆展的心理防线，于是像是疯癫了一般对着前者怒吼道：哦，瑶池圣地搬救兵，你们瑶池圣地什么时候有这个胆子了？见状，陆晨顿时来了兴趣，缓缓坐于长椅之上，并转头看向匍匐在地的三女。误会，都是误会，前辈，瑶池圣地绝无此意，万死也不敢得罪前辈，先前多有唐突之处，还请恕罪。感受到陆晨的目光投来，南宫师叔顿时娇躯紧绷，神色无比慌张的将头贴在地板之上，整个人完全匍匐在地，保持这个姿势，弓群紧贴娇躯，高耸入云的御风，娇躯还因恐惧时不时微微颤抖。晚辈穆佩林，还请前辈息怒。一旁的穆佩林脸色苍白，虽知这个姿势十分屈辱，但为了不连累瑶池圣地，他亦随南宫师叔一同低下了高傲的头颅。穆佩林，性别女，修为八转，身份瑶池圣地弟子，寿元9876。当额头磕在地板之上时，他只感觉脸上一阵火辣辣的疼。不，你不过是连二转都突破不了的废物罢了，这不可能。事已至此，目睹一切的陆展也终于认清了他被瑶池圣地当作弃子的事实。但唯一让他想不通的就是陆晨，明明之前只是一个废材，如今竟让瑶池圣地都这般忌惮，甚至为了不触怒陆晨，不惜舍弃他这个万古无一的荒古圣体。陆展哥哥，别怕，要死玉儿也陪你一起死。就在这时，宋玉突然站起身，朝陆展说道：师姐。宋玉失职。他这举动顿时把他旁边的南宫师叔和穆佩林惊出一身冷汗。原本心灰意冷无比绝望的陆展见此一幕，内心不禁庆幸道：玉儿，幸好还有你没有抛弃我。陆展哥哥，我来了。其身后的宋玉连忙向陆展跑去。哦，还真是有趣，结。没想到宋玉竟对陆展这般痴情。陆晨目光落在他身上时，脑海中忽然冒出了一个邪恶的想法，于是乎打开了系统面板。宋玉，修为6转初期，身份瑶池圣地弟子，陆展的道侣，好感度50，给我修改。随着陆晨意念一动，立刻便修改了宋玉的身份以及好感度面板。丁，修改成功，身份瑶池圣地弟子，陆晨的侍女，好感度100。玉儿。陆展望着张开双臂朝他跑来的宋玉，热泪盈眶地闭上双眼，并准备迎接后者的投怀送抱。不料过了良久，他都没有感受到香风扑来，于是连忙睁开双眼。然而当他睁开双眼之时，映入眼帘的一幕却令他目眦欲裂。宋玉见过主人。只见宋玉俏脸绯红，朝着陆晨微微欠身行礼道：这。匍匐在地的南宫师叔以及穆佩林不由自主地抬起头，一脸惊愕地望着这诡异的一幕。不过又联想到陆晨的强大修为后，二女内心很快便释怀了。接着两人皆朝陆展投去了无比怜悯的目光。不错。长椅之上的陆晨低头看向怀中的宋玉。啊，陆晨你该死！陆展眼睁睁看着他的道侣正当着他的面对仇人投怀送抱，搔姿弄手，当即忍不住怒斥咆哮道：嘘！陆晨躺在长椅之上，怀中抱着柔软香玉，手指抵住嘴唇，朝陆展笑道。下一秒，一股无形之力堵住了陆展的嘴巴，让他怎么也发不出一丝声响。目睹这一切，陆展目眦欲裂，想要拼命反抗挣扎，却也无济于事。陆晨当着陆展的面好好开了一把油后，便起身推开了宋玉。罢了，玩腻了。不过放心，还是那句话，本神不会让你这么轻松的死去的。刚才也只不过是道开胃小菜罢了。在拥有创世神修为的陆晨面前，陆展之前的那些小心思怎能瞒过他的感知？不知死活的陆展贼心不死，竟敢惦记影儿。陆晨方才也仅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罢了。陆展，性别男，修为6转初期，身份人族，特殊体质荒古圣体，修改丁，修改成功。陆展，身份陆晨的哮天犬。起身后，陆晨于是直接把陆展的身份修改为了哮天犬，
并将其收入储物空间当中。解决完往昔的仇怨后，陆晨最终将目光锁定在穆佩林身上。此女上门退婚，他倒并不怎么厌恶仇视，毕竟人人都有权利选择自己的人生，此举他顶多损失了一点名声罢了。算了，本神也并非什么心胸狭隘之人，你上门退婚一事，本神不予计较，你们走吧。思量再三，陆晨选择放穆佩林离开。只论退婚一事，其实也无可厚非。对于男女之情，他还不屑于强迫，更何况他的娘子师娘还有9天，选女哪个姿色不比穆佩林强？前辈心胸宽广，令人敬佩不已。晚辈就此告辞。佩林失职，咱们快走。见陆晨竟肯放过他们，南宫师叔脸上一喜，随后立刻朝前者拱手拜谢道。方才见识到陆晨的恐怖手段后，南宫师叔生怕他会将怒火引到瑶池圣地身上，如今听到要放他们离开，他当即如释重负，赶忙拉着身旁的穆佩林就要走。不过身旁的穆佩林却依旧纹丝未动地跪在地上。不，师叔你先走吧。佩林冒失的举动有损前辈颜面，因此佩林内心无比羞愧难当，所以佩林想要留下来，哪怕为奴为婢，也要弥补前辈。穆佩林语气坚定，感人至切地说道：佩林失职，你爱罢了，随你，我先去和圣女殿下会合。南宫婉，性别女，修为圣人，身份瑶池圣地执事。南宫师叔一时愣在原地，旋即反应过来穆佩林这是想要亡羊补牢，于是叹息一声后便独自一人离开了。既然你想留，那便随你好了。对此，陆晨不冷不热地回了一句。将所有事情都解决完，收拾好这里的烂摊子之后，陆晨转头笑盈盈地看向华清影，两人身形一闪消失在了大堂之内。作为青阳镇3大家族之一的陆家，府内错综复杂，大小门庭若市。其中一处偏僻角落的小院略显寒酸。小院中，只见一个身穿粉色小裙的豆蔻少女正双腿抱膝，端坐于主卧的阶梯之前。豆蔻少女眉清目秀，长得钟灵毓秀，一双如水的大眸子，身前平坦坦的小胸脯，玲珑娇小的娇躯在寒酸孤寂的院落的衬托下显得格外瘦小。哎，也不知道陈少爷什么时候会回来看小柔。陈少爷，小柔好想你。外面那么大，少爷是不是已经快要忘记小柔了？小柔坐在阶梯之上，一双小手托着脑袋，秋眸闪过一丝失落。这个名叫小柔的豆蔻少女，正是负责服侍陆晨的小丫鬟。贱婢，在这发什么呆？交代你的衣服洗完了没？还不快给我去洗！就在小柔心中思念陆晨甚紧之时，一道尖锐的吆喝声便从门外传来。满身肥肉的容嬷嬷来到院前，当即指着小柔就是一顿劈头盖脸的臭骂。不仅如此，容嬷嬷手中还拿着针头悬在小柔头顶，威胁着她干活。是，小柔立马就去干活，别用针扎小柔。见到容嬷嬷手中的针头，小柔俏脸立刻吓得一阵惨白，显然平时没少受欺负。你个贱婢，若不是华清影一直护着你，以你这贱婢的美貌姿色，早就被卖去青楼了。哼，长得一副勾引人模样的贱婢。容嬷嬷嘴里吐出无比羞辱人的话语，但尽管这般，小柔也依旧不敢反抗，只能眼中噙着泪花。小柔这副楚楚动人的样子，让任何人看了都会忍不住心生怜悯，想要将其护在手心。但在容嬷嬷看了却异常的嫉妒，手中针头就欲往小柔头上扎去。老妖婆，找死！在这千钧一发之际，刚处理完琐事的陆晨和华清影便一路回到了这个熟悉的地方。陆晨见小柔被欺负，心中怒火中烧，眼神微微一瞪，一股无边的力量顿时将容嬷嬷泯灭化为齑粉。陈少爷，呜，你终于回来了，小柔想死你了。小柔紧闭的双眼缓缓睁开，当看到眼前忽然出现的陆晨时，她毫不犹豫地扑了上去。没事了，小柔，少爷回来了，以后没人再敢欺负你了。陆晨看向怀中瘦小的小柔，少女脑袋瓜仅与她的胸腔同高，这副柔弱的样子平时定没少受欺负。小柔没事，只要陈少爷平安归来就好。小柔将头深深埋在陆晨的怀中，一把鼻涕一把泪，哭得梨花带雨，如受尽委屈的拇指姑娘，肆意地宣泄着心中的委屈。见状，陆晨也没有丝毫嫌弃，在他心中早就没有把小柔当作是普通丫鬟了。安慰了好一会儿后，小柔平复好了心情，这才发现了陆晨身后还跟着华清影。原来华姐姐也在啊！华清影轻笑一声，走进小柔面前，并蹲下身子，欲指点了点后者的小穷鼻，并打趣道：小丫头一看晨儿回来，眼里就没有其他人了，装的全是你的陈少爷。小柔被华清影这番打趣的话语整得小脸通红，含羞的她立刻躲在陆晨身后，将小脸埋在陆晨的衣服里。陆晨、华清影两人看到小柔这副可爱模样，顿时被逗得捧腹大笑。夜幕低垂，陆家小院主卧内，晨儿，没想到你这一回来就好像变了一个人似的。你拥有这身强大修为，言儿以后就不用再担心你了。只见华清影身着一袭白色长裙站在窗台前，香肩白皙，锁骨如刀削，身形玲珑，一袭蝉翼薄纱自双肩垂落，紫发如瀑直垂于挺翘浑圆的腰臀间，在朦胧月色的照映之下，勾勒出一幅诱人的画面。言儿，你难道就不好骑？陆晨看向华清影那唯美的背影，目光逐渐变得呆滞，旋即缓缓开口问道。但话还未说完，华清影伸出玉指抵住了陆晨的唇瓣，并露出一抹风情万种的笑容。晨儿，
每个修士皆有难言且需要保守的秘密，包括我也有，所以晨儿不必告诉我，只要知晓晨儿平安无事便好。望着眼前如仙女临世的华清影，陆晨随即情不自禁地走上前，伸出一双大手紧紧抱住了她。一阵香风扑鼻而来，陆晨的大手环助华清影那不足盈盈一握的细腰，此刻两人身躯紧紧相拥在一起。晨儿，你快放开！面对这突如其来的一幕，华清影脑海顿时一片空白，过了好一会儿，这才回过神来，连忙开始微微挣扎了起来。叶儿别动，晨儿在外多年，很想你。陆晨趴在华清影的玉肩之上，低声细语的在他耳边说道。面红耳赤的华清影见拗不过，随后象征性的挣扎了几下后，就任由陆晨抱着，并将头轻轻靠在他的肩膀之上。哇哦，是陈少爷和华姐姐。此时屋外，小柔无意间透过门缝看到了陆晨和华清影相拥在一起，好奇的小丫头眨巴着一双大眼睛，看着这一双神仙眷侣，嘴边不停发出笑声。晨儿，时候不早了，是该歇息了。良久之后，华清影向怀中陆晨的提醒道。然陆晨怎舍得放他离开，于是露出一脸坏笑的说道：影儿，不如今晚你还是别走了，留下来陪晨儿，如何？此话一出，华清影冷艳圣洁的俏脸上立刻露出一抹慌乱神色，于是赶忙回绝道：晨儿不行，这怎么可以？说罢，华清影就欲奋力挣脱陆晨的怀抱。影儿莫不是忘了，之前我们也不是一直相拥而眠？陆晨再次说道。然而华清影却反驳道：那是你小时候，现在晨儿你都多大了？晨儿只是习惯与影儿相拥而眠，我保证只是睡觉，不干别的。陆晨依旧死缠烂打的坚持。真的吗？不行，还是太荒唐了。晨儿你们……然而还不等华清影将话说完，陆晨便忍不住的俯下身，堵住了他那娇艳欲滴、晶莹剔透的红唇。此刻华清影双颊红晕，伸出玉手轻轻拍了拍陆晨的胸膛，以表示不满。在羞愤交加之下，他俏脸绯红，连雪白脖梗都通红无比，一双修长的玉腿发软，浑身无力地瘫倒在了陆晨的怀中。晨儿，良久之后，两人唇分。华清影抿了抿红唇，想到自己刚刚的举动，就有些无地自容，羞愧难当。没办法，谁叫眼儿这般诱人？难道眼儿不喜欢晨儿？陆晨眼神直勾勾地看向身下羞红脸的华清影。没有，只是……华清影一时也不知怎么回答。现在的他只想找个地缝钻进去。见状，陆晨嘴角微微上扬，再次附身低头擒住了那红唇。冤家！华清影再次瘫软在陆晨的怀中，一双玉手时而攥紧，又时而松开。只见此时的华清影香汗淋漓，浑身冒着热气，一双眼睛迷离。陆晨望着这令人血脉喷张的一幕，随后抱起华清影，将她放在床榻之上，并转身端来一盆热水。来，叶儿，晨儿给你洗脚，算是好好孝敬你了。在陆晨的热情招呼下，羞涩难耐的华清影将头撇过一边去，不敢再看他。嘿嘿嘿，叶儿，今晚留下吧。陆晨依旧贼心不死地看向华清影。哎，真是拿你这个小冤家没办法。华清影将头深深低垂而下，一副害羞呆放的小声嘟囔道。翌日清晨，当天空刚刚亮起时，华清影便从床上跳了下来。只见她一双俏脸通红无比，仿佛都能滴出血来，而她此刻身穿的白色长裙也变得凌乱。起床后，华清影立刻逃也似的离开了，而陆晨也一脸遗憾，他昨晚还是未能如愿。轻抚这些华清影任由他而去，但这最后一步华清影却说什么也不肯。面对最亲爱的影儿，陆晨自然不可能逼迫。与此同时，香龙城瑶池圣地的仙舟之上，只见南宫师舒丹西跪地，并将昨晚陆家发生的所有事都尽数告知于上方的那道圣洁倩影。哦，你是说佩林前去陆家退婚，而与佩林有婚约之人正是天眼圣地的那位女帝夫君？听闻这个消息，江月禅表情微微错愕。不错，而且那陆展父子二人似乎与他有着颇深仇怨。当时他直接出手擒住陆展，属下擅作主张，出面撇清了与陆家的关系，还请圣女责罚。南宫师叔语气沉重地说道。南宫师叔，你此举做得不错，无需自责。此时盘坐在蒲团之上的江月禅缓缓起身，并迈动轻盈的步伐，白皙玉足，10颗粉红眉指暴露在空气之中，粉色纱裙下包裹着凹凸有致的娇躯，饱满的玉峰高耸入云，长裙开叉处一双修长圆润的玉腿若隐若现，展露出无比傲人的身姿，周身笼罩着丝丝朦胧云雾，又给她增添了一份圣洁气息，宛若一尊不容任何亵渎的仙女。走进南宫师叔跟前，江月禅亲自将伸手将她扶起。传闻他战力无双，只手灭杀4大魔教，以我所看，他极有可能是一尊至高无上的神灵。瑶池圣地根本招惹不起这等强大的敌人，与一尊神灵相比，区区一位荒古圣体算不得什么。江月禅红唇轻启，空灵清冷的嗓音回荡在四周。当听到圣女居然猜测陆晨是一尊神灵后，仙舟之上的所有人皆面露惊讶之色。圣女殿下，那穆佩林和宋玉怎么办？南宫师叔有些担忧地询问道。还能怎么办？他们二女皆是咎由自取，难不成要去和一尊神灵抢人？再者说，这是他们的机缘还是灾难也还说不准。性子冷淡的江月禅语气冰冷地回应道。即刻起，
以瑶池圣地之名对外迅速撇清与陆展以及陆家的所有关系。接下来香龙城的事才是重中之重。那务瑶池圣地势在必得。在宣布一系列命令后，江月禅身形一闪，又坐回了上方的蒲团之上，双眸紧闭，进入清修状态。遵命，圣女殿下。南宫师叔等人全都恭敬地跪拜而下。青阳镇刘家，一位长着一张国字脸的中年男子端坐在上方，并细细品尝着手中茶水。启禀家主，昨晚陆家发生惊变，族中死伤无数，连陆真元以及那位荒古圣体都不知所踪。就在这时，一位刘家族人忽然急匆匆地从殿外跑进来。噗嗤！听到这个宛若晴天霹雳的消息后，刘家主连口中的茶水都给喷了出来。咳，什么？这个节骨眼上竟然还有人敢动陆家，可知是何方势力所为？陆家出了一位万古无双的荒古圣体，这个消息不仅震动了整个清源镇，甚至还惊动了南疆巨头势力瑶池圣地。现在清源镇上上下下，谁人不知瑶池圣地破例收陆家那位荒古圣体为弟子？也是因此，陆家在清源镇几乎无人敢惹，力压其他两族。属下不知，只知晓昨夜过后，陆家死伤惨重，精英高层更是十不存一。闻言，刘家主沉吟片刻后，再次问道：“那瑶池圣地那边可有什么动作？”下方那位刘家族人继续回禀道：“回家主，刚刚得到消息，瑶池圣地不仅没有丝毫要替陆家报仇的动作，反而第一时间撇清了与陆家的所有关系。”听到这话，刘家主双眸微眯，脸上的神色阴晴变化。这是什么意思？一时间，刘家主也暂时拿不定主意，一边想着这是一个吞并陆家的绝佳机会，一边又有所顾虑。传命下去，让所有族中精英集合，并同时通知傅家，共同讨伐陆家。旋即，刘家主再三思索过后做出抉择。所谓强盗众人推，在得知陆家危难的情况后，刘家再也按捺不住内心的贪婪。遵命，家主。那是什么？话音刚落，下方那位刘家族人正欲起身通知下去，然抬头看向窗边时，表情变得无比惊愕，慌慌张张的，像什么？见状，刘家主刚想出口训斥，不料一股庞大的天道威压瞬间将方圆百里笼罩。轰！只见在刘家苍穹之上，空间就像纸糊一般被无情的撕裂，一双天道手印从虚空裂缝中探出。这究竟是什么？下方所有刘家族人皆无比恐慌的抬头看去。下一秒，天道手印无情的落下，无数奢华雄伟的建筑一一化作齑粉，连大地都剧烈的震动起来。从远处定睛一看，一座横跨方圆百里的巨坑映入眼帘，所有刘家族人无一例外全都命丧当场，而在巨坑中还有狂暴能量残留，这里彻底化作寂灭之地。小柔干得不错，再往下捏点，对，再往下点。而这一切的始作俑者陆晨此刻正一脸悠闲自在地躺在陆家小院的长椅之上，并且手中还摊开一本厚厚的簿子。只见那朴素简单的簿子之上分明印刻着生死簿3个大字。陆晨在生死簿上左翻右翻，并在其上随意勾画了几个名字。一旁的小柔则一脸乖巧地为陆晨垂肩捏背，一边捏着一边还翘首以盼地向陆晨邀功。嘻嘻，陈少爷怎么样？小柔是不是最能干？闻言，陆晨大手刮了刮小柔的穷鼻，连忙点头附和道：“对，我家小柔最能干了。”得到陆晨的夸奖后，小柔一脸满足地笑眯着眼睛。陆晨手中的这本生死簿，毋庸置疑也是他在系统商城中无意中翻找到的。生死簿创世神器，因果值兑换999999999999999。没想到这系统商城连这么逆天的神器都有。陆晨内心不由暗自感慨了一番。在刘家主对陆家心生不轨之时，以陆晨创世神的神念就察觉到了，在感应到的瞬间，他就雷霆出手，将刘家灭门。陆晨可没那个耐心，等到敌人杀到家门口时再装逼救场，能一招解决的事，何须这般麻烦？再配合生死簿锁定刘家在外的族人，陆晨便将刘家彻底斩草除根了。将生死簿收好，看向身旁为他垂肩捏背的小柔时，令陆晨不禁回想起了9天玄女，个个妩媚妖娆，玲珑仙子的温润如水，素心玄女的冰清玉洁，还有妙音仙千姿百态，令人欲罢不能。紧接着，于是陆晨将目光瞥向了眼前的小柔。小柔，坐。陆晨指了指身旁，向小柔招呼道。还不等小柔反应过来，陆晨就一把将她揽入怀中，揽过小柔那盈盈一握的细腰，一股楚子幽香扑面而来。亚陈少爷，这不符合您的身份，快把小柔放下。小柔瞪着一双水灵灵的大眼睛，俏脸顿时羞得绯红。小柔放松，这里又没有别人。望着怀中娇小玲珑、年方18的豆蔻少女，陆晨目光无比炽热。小柔躺在陆晨怀中，双眸紧闭，睫毛扑哧扑哧的闪烁，绯红的俏脸上似有羞涩，又带着几分期待。陈少爷，小柔顿感一阵奇怪，绯红的小脸滚烫无比。前辈，您在吗？就在这时，门外忽然响起一道清脆的声音。只见穆佩林正站在门外，身穿一袭蓝色冰仙裙，眼眸似蒙着水雾，红唇玉齿闪烁晶莹光泽。蓝色仙裙紧紧包裹贴合着她曼妙娇躯，脸颊的轮廓如同被最巧手的工匠精心打磨过的美玉，找不到一丝瑕疵。以及那鼻子挺拔而小巧，身姿窈窕的穆佩林正端庄大方的静静后立在门外，长长的睫毛扑哧扑哧的闪烁着，眼神中似有害怕，但更多的则是期待。陈少爷，有人来了。
快放开小柔！听见外面传来动静，小柔立刻惊吓起身。小柔，你先出去吧。见状，陆晨嘴角划过一抹弧度，没想到穆佩林这么快就主动送上门了，于是对小柔吩咐道。面红耳赤的小柔将门外的穆佩林领进来后便离开了。前辈。穆佩林来到陆晨身前，红唇轻启，低垂着脑袋，欲手紧拽着身下裙摆。面对眼前原本作为他未婚夫的陆晨，他脸上流露出无比复杂的神情。何事？陆晨语气不冷不热的淡淡开口道。佩林是来向前辈负荆请罪的，佩林希望能够留在前辈身边，哪怕未为奴未婢都行。说完这句话后，穆佩林皓齿紧咬红唇，内心涌过无限的懊悔。原本他明明可以像女帝那样光明正大的被陆晨迎娶，哪怕最次也会是个妾室，而如今连妾室的身份都难以奢望。但若是能够依附上陆晨这等强者，也远比独自修行好上千百倍。闻言，陆晨眼眸一挑，甚是觉得有趣，站起身看向穆佩林。后悔了吗？可惜本神身边并不缺姿色绝伦的女子，想要留在本神身边可没有那么容易。望着眼前这位身姿妖娆的天之娇女，先前自视甚高的前来退婚，而今又无比后悔的站在陆晨面前，这等强大的反差不禁让陆晨内心生出一抹趣味。此话一出，穆佩林娇躯微微颤抖，俏脸立刻升起一抹红晕。先前的退婚之举，如今想要亡羊补牢，和陆晨攀上关系，哪有这般容易？早在来之前，他就已经做好了充足的心理准备。但即便如此，在真正面对时，穆佩林内心还是有些微微苦涩。看来我真是自作孽。暗自感叹了一声命运的捉弄后，这位曾经傲气十足的天之娇女也被残酷的现实狠狠地拷打了一番。陆晨一脸顺畅，满意的又躺在了长椅之上。穆佩林已经完全放下了天之娇女的架子，此刻俏脸通红无比，一双大眸子逐渐迷离。在陆晨的招手之下，穆佩林扭扑进他的怀中。还请前辈怜惜。穆佩林妩媚动人的俏脸，一双水汪汪的眼眸看向后者。穆佩林，他太想进步了。望着眼前这诱人画卷，陆晨直接俯下身狠堵住了那如樱桃般娇艳的红唇。数个时辰过后，只见陆晨一脸颇感成就，搂着怀中小白兔的穆佩林。穆佩林修为6转初期，好感度100。好了，本神还有要事处理。陆晨拍了拍身下的穆佩林，说道：是，主人。穆佩林俏脸泛红，缓缓起身。就在刚刚不久，陆晨忽然收到了华清影的传音，于是穿戴好衣物后，陆晨便立刻赶往了陆家大堂内。此时，陆家大堂，一位浑身鲜血淋漓的单臂男子正躺在地板上。华清影连忙动用准圣灵力为其疗伤。发生了何事？陆晨的身形一闪，突然出现在了大堂之内。那单臂男子瘫倒在地，单手十分痛苦地捂住脑袋，钻心的疼痛让他将脑袋不停地往地板上捶。长秋族兄。刚赶来的陆晨眼神十分诧异地望着这一幕。参见族长。见陆晨到来，所有陆家子弟皆一脸惶恐地朝他拱手行礼，生怕有丝毫怠慢。经过昨夜陆晨解决了陆真元和陆展后，所有族人不约而同地奉他为族长，而陆晨对此也并没有什么意见，毕竟再怎么说他终归也是陆家之人。晨儿，你终于来了。他的伤势实在太重，而且被人种下了噬星球死印。华清影一边极力地为陆长秋输送灵力，一边急忙对陆晨说道：没事，叶儿交给我。陆晨伸手隔空一探，一股无比浓郁的生命法则之力涌入陆长秋的体内。下一秒，生命法则之力迅速治愈了陆长秋可怖的伤势，断掉的手臂也重新生长而出。这是生命神格。晨儿，你竟然修成真神，位列神尊。华清影一眼就认出了这是生命法则之力，只有修成神灵并拥有生命神格才能掌握的力量。当看到这一幕，华清影红唇微张，满脸惊愕地看向陆晨，并惊呼道：之前他以为陆晨归来修为顶多是个圣王，即便如此他都已经感到很不可思议。原本只是一个2转都突破不了的小家伙，出去2年半就突破到了圣王，但而今在看到陆晨浑身源源不断涌出独属于真神的神格之力后，他顿感无比诧异与震惊。什么？我没听错吧？华清影说族长是神灵，司族长竟然是一尊神灵，难怪今天早上突然传来傅家、刘家被灭的消息，我可是去现场看了，那里已经完全化作废墟了。此等恐怖的力量，恐怕也只有那至高无上的神灵能够做到吧。陆家族人皆一脸不可置信的议论纷纷，知晓族长居然修成神灵之后，他们看向陆晨的目光皆变得更加敬畏了起来。真是个充满奇迹的小家伙。过了许久，华清影这才缓过神来，一双凤眸紧紧盯着眼前的陆晨。不到20岁的神尊，就连华清影都有些不得不怀疑陆晨是不是被人给夺舍了，但是他很快就抛弃了这个想法。呵呵，听到耳边传来的议论，陆晨嘴角微微上扬，轻轻浅笑不语。治愈好陆长秋的伤势后，旋即陆晨眼神一凝，意念微微一动，一道特殊的能量光印从其体内被缓缓抽离了出来。噬星球死印，何人这般歹毒，竟然把此印种在长秋族兄体内？三家老，这究竟是怎么回事？给本神一个解释吧。这是星球死印十分歹毒，一旦被种下，浑身将承受万重噬星之痛，甚至连自尽都做不到，时时刻刻承受残酷折磨。
做完这一切，陆晨转头看向人群中一位苍发老者。这位三家老满目沧桑，在陆家德高望重，算是如今家族中辈分资质最老之人了。回禀家主，长秋少爷先前加入云天宗，今早忽然浑身鲜血淋漓的回来，老夫只知晓这么多，其余的只能等长秋少爷醒来才知道了。三家老从人群中走了出来，佝偻对身形，对陆晨拱手行礼，并回应道。闻言，陆晨深邃的眼眸划过一丝冰冷，眼前的陆长秋也是他的堂兄二叔伯的儿子。自陆晨生父与二叔伯维护陆真元死后，陆长秋这个堂兄常常维护并将修炼资源分给他，是之前族中为数不多真心对陆晨之人。但没过多久，陆长秋就外出拜入宗门修行去了。云天宗吗？陆晨眼眸闪烁寒芒，嘴边沉声念叨着。与此同时，云天宗某处寝宫深处，朦胧雾气飘散在空气之中，只见两道身影交缠在殿中的温池之中。陈毅师兄，你在陆长秋面前强行霸占了奴家，为何还要将他折磨成那样？万一宗门高层那边得知，怪罪下来可怎么办？一道身穿单薄纱裙的少女，此时正一脸妩媚的朝眼前男子抛着媚眼，丰满曼妙的玉体若隐若现。陈毅眼睛一挑，反问道：怎么，巧倩师妹这是心疼你那钱道侣了？王巧倩连忙娇声回应道：哪有，奴家心里当然只有师兄一人，哪会在意一个废物？奴家只是担心师兄会受到宗门处罚而已。旋即陈毅颇为不屑地冷哼一声，哼，其实这都是陆家那位荒古圣体授意的，让宗门把陆长秋那家伙羞辱收拾一番。为了巴结那位荒古圣体，宗门高层都选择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并将这个艰巨的任务交给了我。要怪就只能怪陆长秋倒霉，惹到了不该惹的人，那可是荒古圣体。听到陈毅说出事情原委后，王巧倩这才恍然大悟，原本陆长秋与他才是道侣，结果前者被宗门算计，后者也因为自身利益果断选择了狼狈为奸。巧倩师妹，你可真水灵！陈毅满脸邪魅地将王巧倩扑倒。师兄讨厌！很快，寝宫内暧昧气息再次弥漫，而此时远在陆家的陆长秋也已经醒来，全身修为被尽数废弃。陆长秋目光空洞，一副失魂落魄的模样，将自身在云天宗经历的事一一吐出。道侣被夺，当面羞辱，修为尽废，被种下噬星球死印。嘎吱！听完陆长秋的讲述，在场所有陆家族人皆满腔怒火，义愤填膺，其中不少族人鼓起莫大勇气，朝陆晨双膝跪地，声音颤抖地请命道：还请族长为长秋族兄讨还公道，降下神罚。请族长讨还公道，降下神罚。方才不少族人得知了他们的族长竟然是一尊神灵，于是他们皆希望于陆晨能够对云天宗降下神罚。臣弟，族长。伤势禁欲的陆长秋尽力将颓废之色掩藏，看着众人竟通通朝陆晨跪下，而且还叫他族长。陆长秋目光有些疑惑地看去，长秋族兄，此事复杂，稍后再议，先将眼下之事解决。创世神的神通何其强大，陆晨意念稍动，便迅速勘破天机，知晓了事情的一切来龙去脉。臣弟，你的好意为兄心领了，但那云天宗势大，宗门更是有无数圣人，甚至还有圣王老祖坐镇，咱们小小陆家根本无法与之对抗，这个仇他日为兄亲自去报。陆长秋眼神空洞绝望地瘫坐在地上，哀叹一声过后，很快满腔复仇之火将他点燃，原本空洞的眼神再次变得坚毅了起来。见他如此快就从颓废中走出，陆晨十分欣慰地点了点头，不愧是长秋族兄，这般意志力，臣弟佩服不已。这件事说来，最大的幕后黑手棋实在陆家。此话一出，顿时引起了一场轩然大波。臣弟，此话何意？陆长秋满面不解地看向陆晨。闻言，陆晨不语，大手一挥，一个木桩重新变化出陆展的身形。陆晨，你究竟使用了什么妖术？你还要干什么？有种直接杀了我！刚恢复人身的陆展一脸愤恨且恐惧地对陆晨吼道：哪能就这么便宜了你？说罢，陆晨反手朝陆展甩出一道噬星球死印，随着噬星球死印没入陆展体内，一股钻心的疼痛立刻涌遍全身。啊！陆晨，你不得好死！凄惨的叫声回荡在大堂之内。臣弟，你的意思是陆展才是幕后黑手？陆长秋问道。没错，云天宗为了巴结他这荒古圣体，故意将你引入局中。陆晨轻轻点头回应道。一旁的陆家族人听到这个消息，全都感觉一阵晴天霹雳。在陆展体内打入噬星球死印之后，陆晨大手一挥，再次将他化作木桩，令其无时不刻承受这份无边痛苦。不过即便如此，这个云天宗也甚是可恶。了解事情原委后，陆长秋愤愤不平，咬牙切齿地说道：陈毅，云天宗还有王巧倩那个贱人，他日我一定会亲自上门复仇，此仇只有用血才能洗刷。见状，陆晨浅笑一声：族兄道心坚毅难得，不过报仇何须他日，现在去不更好？说罢，陆晨直接修改了陆长秋的面板。丁，修改成功。陆长秋修为极到大帝，身份陆家族人，友情度80。下一秒，一股无比庞大的力量涌入了陆长秋的体内，并伴随着强大地威笼罩天地。只一瞬间，陆长秋体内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无数细胞宛若一个个独立空间一般，绽放出无限恐怖的力量。
这是怎么回事？感应到身体的巨变，陆长秋一脸的不可置信。长秋族兄，报仇这是你亲自去吧？拥有这身修为，那云天宗无人能奈你何？陆晨端起一盏茶水，放在嘴边细细的品了品。这是地之威呀！陆长秋怎么突然拥有地威？难不成他瞬间突破大地了不成？怎么会这样？对，一定是族长的手笔。族长可是神灵，不愧是神灵，一念大地生。见到陆长秋忽然爆发出无与伦比的地之威压，众人再次爆发一片哗然之声。陈帝，这竟是你的手笔！震惊的陆长秋久久不能回神，一脸瞠目结舌地看向陆晨。那不然呢？族兄快去快回吧。陆晨浅笑一声回应道：陈帝，此等大恩，远胜再造。今后为兄愿为陈帝赴汤蹈火，万死不辞。这可是大地之境啊！几乎站立在南疆金字塔顶端的无上存在，多少人梦寐以求的修为境界。陆长秋激动异常，当即朝着陆晨双膝跪地，不过却及时被一道柔和的力量托举住。自双亲离世，族兄便对陈帝照顾有加。所谓长兄如父，你们何必如此见外？陆晨的这一番话，顿时让陆长秋热泪盈眶。好，那我去就回。说罢，陆长秋目光如炬，身形一闪，立刻朝着云天宗的方向疾驰而去。急到大地的遁速何其之快，眨眼间陆长秋便来到了云天宗。狗男女！此刻王巧倩、陈毅两人还缠绵在一起，望着下方狼狈为奸的二人，陆长秋双目猩红，抬手就是一道地威压去。轰！地威笼罩而下，两人瞬间化作两团血雾，陨落当场。何人胆敢来我云天宗放肆？很快，剧烈的动静引来了云天宗的圣王老祖以及圣人长老。陆长秋，你怎么？陆长秋压根不想多浪费口舌，身形未动，庞大的地威笼罩了整个云天宗。地威？怎么可能？顷刻间，地威所过之处尽化为灰烬，整个云天宗覆灭当场。另一边，处理完陆长秋的事情后，陆晨又舒舒服服地回到了他的温柔乡中。主人，力道可还行？只见穆佩林伸出一双玉手，正在为陆晨进行按摩，并扭动着水蛇腰，曼妙玲珑。陆晨双眼微眯，而前方身穿纱裙的宋玉正翩翩起舞，尤其那双修长玉腿，令人完全挪不开眼睛。瑶池圣地的弟子果然别有一番韵味。陆晨过着神仙般的日子，暗自感慨道。看着眼前秀色可餐的宋玉肆意扭动曼妙的娇躯，陆晨旋即露出邪魅一笑，起身并走回屋内。主人，玉儿想死你了。房门关紧后，宋玉主动献上她的樱桃小嘴。陆晨眼神火热地看着这香艳的一幕。很快，屋内春意盎然，而另一边正无时不刻受着噬星球死印的陆展则双目猩红，痛不欲生。说到底，陆晨也只不过还是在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罢了。既然陆展之前有这个想法，那么天下第一好心人陆晨当然会满足他了。经过一阵颠凤鸣鸾后，陆晨一脸畅快与舒适。过了许久之后，宋玉这才恢复了一丝气力。陆晨笑骂了一句：真是个诱人的尤物。此时屋外一直守在外面的穆佩林将方才里边传出的声音尽收耳底。唉，真是个可怜的家伙，竟惹上了主人这尊瘟神。穆佩林面红耳赤地听着里面的动静，旋即微微感叹一声道：对于里面发生的事，他再清楚不过。他口中所说的可怜家伙也显而易见，只能说陆晨这一招杀人诛心，还治其身的手段太残酷霸道了。幸好当初退婚时没有做出什么太过分的举动，否则想到陆晨杀人诛心的手段，穆佩林只感觉浑身不寒而栗啊！顿时屋内响起了一阵阵惨叫之音，变回人形的陆展痛苦地蜷缩在地，口中发出阵阵痛苦嘶吼，似有噬星球死印带来的钻心之痛，也有满头青青草原所带来的无尽屈辱。陆晨，求你了，快杀了我吧！这次面对陆晨，陆展再也没有了先前的怒吼，而是眼神空洞绝望地祈求着前者能够给他一个痛快。被瑶池圣地抛弃，自身被禁锢，深受是星球死印的折磨，目睹道侣被他人灵性承欢，在这种种的打击之下，陆展面如死灰，生无可恋，彻底陷入了绝望之中。哦，想死哪有这般容易？陆晨眼神冰冷地盯着在地上痛苦蜷缩的陆展，在未觉醒系统前，他可是深受陆展的欺辱。陆展不仅先后残害手足，而且还胆敢觊觎华清影。若陆晨没有这身修为和系统，恐怕还真给陆展得逞了。陆晨，看在三叔伯以及同为一族的份上，算我求你了，我真知道错了。之前我不应该肆意欺压你，更不应该将主意打到华清影身上的。陆展满脸痛苦地蜷缩在地，噬星球死印所带来的钻心疼痛让他痛不欲生。想要尽快摆脱痛苦的他，立刻向陆晨认错道。思索良久，陆晨才松口说道：呵呵，好，想要一死简单，但有个前提条件。此话一出，陆展如同抓到最后一根救命稻草般，跪在陆晨脚下询问道：什么条件？闻言，陆晨脸上露出了一抹意味深长的邪魅之笑。你说以后宋玉被我好生好心帮你精心照顾，这你是不是得感谢我？或者说我是不是这天下第一大好人？噗嗤！听完陆晨这番话，陆展当即气急攻心，一口鲜血从嘴里喷出。他怎能听不出陆晨这话里的意思啊？面对这极致的羞辱，陆展当即发出了一声怒吼，但很快又被现实狠狠击垮。不堪重负的陆展为了解脱，
最后还是咬牙切齿的缓缓开口道：“我陆展多谢陆晨道友帮忙照顾道侣，陆晨是天下第一大好人。”在说完这句话后，陆展宛若用尽了所有力气，眼神空洞的瘫倒在地。好，看来狼心狗肺的你还是有一个优点的，就是懂得道谢罢了。玩腻了，无趣，本神这就送你一程。陆晨放肆大笑，说罢便意念一动，当即果断结束了陆展这罪恶的一生。不过还没完，做完这一切之后，他又拿出了生死簿，并在其中迅速找到了陆展的名字。生死簿作为创世神器，不仅能够随意掌控9天10地任何生灵的生死，而且还控制着所有生灵的转世轮回。找到陆展的名字后，陆晨果断进行篡改，让陆展今后百世皆入出道。自此，陆晨这才总算了结了与陆展之间的恩怨。佩灵，进来！听到陆晨的传唤后，穆佩灵轻轻推门而入，随后朝着前者微微欠身行礼道：“佩灵见过主人，不知主人传唤佩灵何事？”陆晨走到穆佩灵身前，眼神似火地盯着他，并沉声说道：“作为婢女，可以在背后随意议论主人吗？”以陆晨的创世修为，自然感知到了穆佩灵方才在外面的嘀咕声。显然那句瘟神被听到了，于是穆佩灵一脸慌张地向陆晨请罪。数个时辰之后，夜幕逐渐降临，华清影满面通红，于是将刚迈入院中的狱卒又悄然收了回去。“影儿，怎么就着急走？”望着华清影走到院前，又打起了退堂鼓。于是陆晨连忙出声喊道：“哎，小冤家！”华清影红唇轻抿，脸色绯红的轻啐了一口，旋即后退的脚步又止住了。影儿有话进来再讲。看见即风华绝代的华清影来访，陆晨连忙将她迎进屋内。只见今夜的华清影身穿一袭雪白流仙裙。“晨儿，你这生活过得倒是真潇洒。”华清影瞪着一双明亮的凤眸，直勾勾地看向陆晨，上来就开门见山地说道：“可哪有，还是我的影儿最娇艳动人，可谓回眸一笑百媚生，3000粉黛无颜色。”闻言，陆晨有些尴尬地咳嗽了几声，于是连忙吹捧道：“3000粉黛，乃3000呢？”然而面对陆晨的捧杀，华清影全然不吃这一套，当即抓住话中的名门，眼神质问地看向陆晨：“哪有3000粉黛？晨儿，这只不过是在比喻而已。”感应到丝丝修罗杀气，陆晨赶忙将话圆回去：“哼，油嘴滑舌的。”华清影穷鼻发出冷哼一声，像是醋坛子打翻了一般，将头扭过去，只留给陆晨一个倔强的后脑勺。“影儿，这是在生晨儿的闷气吗？”见状，陆晨缓步走上前，伸出大手揽住了华清影盈盈一握的水蛇腰，将她温润如玉的娇躯抱在怀中。令他没想到的是，以华清影清冷的性子，居然会表露出这般生闷气的小女儿姿态。华清影俏脸微红地反驳道：“我凭什么生闷气？有什么必要生气？”望着怀中的家人这副死鸭子嘴硬的模样，陆晨内心顿时升起了征服欲望，于是情不自禁地俯下身，唇瓣相接触，一股冰凉柔软的触感袭来，也顺势点燃了陆晨内心的邪火。刺痛！但没过多久，华清影睁开双眸，小脸幽怨地看向陆晨，旋即红唇一动，皓齿轻轻一咬。吃痛的陆晨连忙松开嘴唇：“影儿，你属狗啊，怎么还随便咬人？”闻言，华清影则一脸不以为然，微红的腮帮子鼓起，故作嗔怒之态：“哼，大色胚晨儿，活该！谁叫你色胆越来越大了，连对我都敢这么无礼了，让随便欺负我！”然而面对华清影的斥责，陆晨则继续自顾自地开始表演。嘶，好痛！只见陆晨声色俱全地开启了奥斯卡影帝级别的演技。见此一幕，华清影果不出所料的俏脸一变，满脸关心地凑上前询问道：“晨儿，你怎么了？刚才真要疼你了吗？快给我看看！”华清影一边说着，一边自责刚才是不是太用力了。但当他刚将俏脸凑近，就被陆晨一个突然袭击，再次被擒住了红唇。不过这一次却是如蜻蜓点水般，轻轻一点就分开。嘿嘿，真香！偷袭得逞的陆晨还一脸得意，将手放在鼻尖闻了闻。“晨儿，你什么时候学得这么坏了？”望着陆晨手中的动作，华清影俏脸刷的一下变得无比通红，嘴边轻啐道：“影儿。”见华清影露出这副娇羞模样，陆晨当即露出一抹得逞的坏笑，并再次把她抱入怀中。不一会儿，华清影又被陆晨整蛊得面红耳赤，但还是摇着头对后者说道：“晨儿，我们不能一错再错了。我与你母亲生前在一次秘境历练时结识，是至交好友。若是真碎了你，那我还这么做人，怎么面对你已逝的母亲？”事到如今，华清影依旧坚守着这最后的心理防线，逾越不过去。晨儿不管，再者说母亲此番做法，说不定正有此意呢。毕竟俗话说得好，肥水不流外人田，像影儿这般清纯动人、绝美身姿，谁又能配得上影儿？陆晨继续语言蛊惑道。果然，此话一出，华清影眼眸微闪，开始猜测陆晨生母的用意。见此话作效，陆晨又连忙添柴加火。况且晨儿想，若是母亲知晓了此事，定会双手赞同，能够拥有像影儿这般美丽动人的儿媳，任谁都不会拒绝的。而且影儿与母亲也不过是外出结交的挚友，说到底并没有血脉关系，并不算乱伦小影儿。你真是太诱人了。话音刚落，陆晨又将那晶莹剔透、娇艳红唇堵住，并伸手按在了华清影的后脑勺之上。渐渐的，华清影在陆晨的连番攻击之下，双眼迷离。紧接着，只见陆晨缓缓伸手，将华清影的仙裙丝带轻轻一拉，
一只毫无瑕疵的宝玉般玲珑剔透。见到如此香艳的一幕，陆晨赶忙屏住呼吸。晨儿，情到深处，华清影此刻也将之前的束缚彻底抛之脑后。旋即，陆晨只感觉一阵香风扑鼻，屋内顿时变得春意盎然了起来。翌日，陆晨和华清影相拥而醒，低头看去，床单之上显露而出的那抹嫣红格外刺眼。思晨儿，坏呸，一点也不知道怜香惜玉。刚欲要起身的华清影，顿感全身传来一阵阵酸痛，于是有些埋怨地白了旁边的陆晨一眼。嘿嘿，野儿还好意思说茬儿，昨晚好像是野儿一直领先。陆晨一脸坏笑地看向华清影，话还未说完，就被华清影用玉手堵住嘴巴。完了，这下真没脸见人了。只见羞煞了的华清影此刻正用床单捂着绯红的俏脸，华清影面色羞红一片，捂着在被窝中的脑袋传来一阵嗡鸣之音。我昨晚都干了什么？一直以来，他可是一直视陆晨为己出。事已至此，木已成舟，逐渐接受现实的华清影随后眼底不由闪过一丝担忧。下一秒，只见他脑袋从被窝中探出，眼神直勾勾地看向陆晨，并问道：晨儿，我问你，你如今的修为是否真的堪比真神？目睹昨日陆晨出手为陆长秋救治疗伤时那股纯质的生命气息，华清影能够笃定那是神格之力，但是不到20岁的真神太令人难以置信，所以华清影还是想要得到从陆晨口中说出的确切答案。闻言，陆晨并没有着急回答，而是眼神深深凝望着他。言儿这么关心晨儿实力，想必肯定有什么事瞒着我。华清影眼神躲闪之间暗含深意，叹了一口气说道：哎，果然瞒不过你。没错，我心中却有许多顾虑。昨日得知陆晨疑似拥有强大的真神修为，掌控神格之力后，华清影昨夜才彻底放下心中顾虑，选择全身心接纳他。晨儿或许多少少了解一些关于3000道州之外吧，那是一片浩瀚无垠的星空，神灵纵横，被称之为众神之界。华清影红唇轻启，娓娓道来：众神之界，所以说影儿是来自那？面露疑惑之色的陆晨还是第一次听说众神之界，在没觉醒这破解版系统之前，他还只是个一转初期的小喽啰。我就来自其中一大真神势力，而且我还背负一品神灵血脉，在未达到大地彻底觉醒神灵血脉之前，是不能被迫处子之身的。当初我也是以身上的一品神灵血脉相逼，这才手持空间御剑，独自一人溜了出来。华清影轻手轻点，将关于自身的所有心秘全部告知于陆晨。众所周知，修为越高则越难诞生子嗣，踏入问鼎神域的神灵已经站在了修为境界的顶点，想要诞生子嗣，传承神灵血脉更加困难。而神灵的子嗣一出生则拥有强大的神灵血脉，这神灵血脉的强弱一共分为10至1品。像华清影身具的一品神灵血脉，万年难遇，一旦达到大地之境，就能彻底觉醒血脉。一品神灵血脉强大无比，若是半途不夭折，是有资格冲击神王之境的。但若是在血脉未觉醒之前被破身，神灵血脉将变得毫无用处。所以此前华清影任陆晨如何亵渎都行，但到了最后一步便说什么也不行。一品神灵血脉可是拥有神王之资，要是一品血脉被毁的消息传回去，他们定会将陆晨抽筋剥皮，以解心头之恨。不过华清影在昨日看到陆晨展示出神格之力后，心中最后的顾虑便彻底消散。那言儿，你为何还让晨儿毁了你这身神灵血脉？听完华清影的讲述后，陆晨倍感震惊。华清影俏脸一阵红晕，当即清脆了一口，并用小粉拳往陆晨胸膛上捣鼓了2下。区一身神灵血脉罢了，我不求那什么至高无上的境界，只要能和晨儿在一起，别的已经无所谓了。华清影一对大眸子秋波送水，一副情意绵绵的凝望着陆晨。眼儿，干柴遇到烈火，屋内顿时春意盎然。哼，晨儿你个花心大萝卜，竟然大胆将主意打到了我身上。华清影玉手攀上陆晨的水桶腰间，并狠狠一扭。嘿嘿嘿，陆晨朝华清影无耻的笑道：晨儿，你个小流氓！话说晨儿，你还没回答我呢，你的修为是否堪比真神？面对陆晨的无耻之笑，华清影彻底无语了，随后又一脸担忧的转移话题道：真神？晨儿可是创世神，区真神，连给晨儿提鞋都不配。陆晨大笑一声，高高抬起头，无比骄傲地对华清影炫耀道。然而想象中的崇拜丝毫不见，只见华清影用一种看傻子的眼神看着陆晨，并用玉手抚摸着他的额头。没发烧啊？晨儿怎么还乱说胡话呢？对于创世神，华清影连听都没听说过。算了，晨儿一时也解释不清楚，但是晨儿破了眼儿体内的一品神灵血脉，晨儿还是得好好弥补一下小姨的。说罢，陆晨旋即又熟悉地打开了系统面板。华清影修为准圣后期，好感度100，给我修改。随着陆晨意念一动，立刻修改了华清影的修为面板。丁，修改成功。华清影修为神王。修改完成的一瞬间，一股庞大且玄奥无比的神王之力充斥华清影全身。咦，就在华清影认为陆晨在说胡话之际，他突然察觉到自身气息正在迅速攀升，庞大的力量几乎将他体内的每一个细胞都改造成一个个穹宇世界。这股庞大的力量竟是神王之力，这是远超真神之力的强大能量。华清影一脸骇然地打量自身，浑身充斥的力量宛若一拳就能泯灭整个3000道州。怎么回事？晨儿，
难不成是你？瞬间突破神王，面对这骇人听闻的一幕，华清影有些语无伦次地看向眼前的陆晨。原先目睹陆晨一念让陆长秋突破极道大帝，他就已经感到大为吃惊，而如今这可是神王，位列众神之上的王者，一念便可粉碎星辰，即便在众神之界也是天花板级别的无上存在。一念神王，这便是创世神之力。叶儿，我真没有胡言乱语吧？陆晨十分享受华清影这副震惊崇拜的神情，嘴角微微上扬，颇为得意地说道：晨儿，你真是创世神，在众神之界，神帝才是最强者，何来的创世神？然而还不等华清影诧异多久，在看到陆晨又面露狡黠之色后，俏脸再次绯红一片。哎，修为再高也是这个不羁的性子。陆晨则依旧厚颜无耻地说道：修行之道，意在享受，若是连随心所欲都做不到，那不就忘修了这道，白瞎了晨儿这一身无敌修为。闻言，华清影白了一眼，人家修行都是讲究清心寡欲，陆晨倒好，完全反过来。半晌之后，晨儿，今日恰好我准备去扫墓，晨儿也一同去吧。华清影终于回到屋外，又能自由地呼吸外面的新鲜空气了，随即转头看向陆晨说道：好。陆晨点了点头，由于是身穿，所以他对双亲还是有深厚的亲情在的，只可惜他们还没等到陆晨觉醒系统，拥有无敌修为，就双双离世了。咦，小柔那丫头怎么不见他人？陆晨在小院中四处环顾，却不见那道娇小玲珑的身影，于是好奇地询问道：晨儿，你也好意思说日照三赶了都，小柔应该早就先去后山了。一旁的华清影有些怪异地嗔斥道：参见主人主母。一直恭敬守候在外面的穆佩林见二人终于肯舍得走出房门，于是连忙上前行礼问候道：主母。听到穆佩林的这个称呼后，华清影差点没吐出一口精血，嘴角微微抽搐，但又转念一想，两人这亲密举动太过明目张胆，恐怕如今整个陆家之人都已经知晓了吧。主母，你的衣裙怎么？穆佩林瞪着一双乌黑圆溜溜的大眼睛，十分敏锐地洞察到了异样。怎么了？闻言，华清影有些疑惑地低头看去。呀！华清影脸色微红，于是连忙将衣裙整理好。咳。陆晨有些尴尬地咳嗽了几声，两人怪异的表情说明了一切，而这也被眼前的穆佩林尽收眼底。此刻，在穆佩林看向陆晨的目光之中，带着一抹极为意味深长的神色。毕竟在宗门圣地内，一些修为高深的强者无不清心寡欲。哼，妹妹叫穆佩林是吧？是当初那晚前来向晨儿退婚的那位吧？华清影眼神埋怨地刮了一眼陆晨，于是又将目光落在了穆佩林身上，回禀主母，正是佩林。不过当时却是佩林有眼无珠，目光短浅，方才做出如此愚蠢的举动，还请主母恕罪。当时华清影可是在场的，穆佩林不敢表露出一丝不敬，连忙对前者致歉道：既然事已至此，这位妹妹就无需这般，安心待在晨儿身边就好。只见华清影迈着轻盈虚脱的脚步来到穆佩林身前，还有晨儿也是。晨儿，你怎能如此粗鲁？亲身经历过的华清影可是十分感同身受。旋即，华清影又拉着穆佩林走到另一边，两女悄悄说着闺房私话。多谢主母关心。两女窃窃私语了许久后，穆佩林向华清影微微欠身道谢。令他没有想到的是，华清影这位正主竟然非但没有苛责他，反而对他关心致切。晨儿，走吧。交谈完后，华清影便招呼着陆晨离开。与此同时，陆家后山一处小山头之前矗立着两座墓碑，而墓碑之前跪坐着一个身穿粉裙的娇小身影。老爷夫人，小柔又来看你们了。小柔精心摆好贡品后，就对着眼前的墓碑开始缓缓喃喃自语。最近小柔真是太开心了，因为陈少爷终于回来了，而且让小柔感到真正高兴的是，陈少爷现在变得好厉害，老爷和夫人可以安心了。当初年幼的小柔孤苦伶仃，流落在外，在寒风的呼啸中躲在街角瑟瑟发抖，本应冻死在外的她却意外被陆晨双亲发现并救下。来到陆家后的小柔便被当做了陆晨的贴身小丫鬟，全心全意地服侍陆晨这个三少爷。年幼时的陆晨经常喜欢挑逗欺负小柔，一次说好一起出去和狐朋狗友玩游戏，但小柔到了河边就看到陆晨等十几个不要脸的纨绔子弟脱下小裤裤，比谁的小竹笋尿得更远。心思单纯的小柔羞得面红耳赤，捂着眼睛逃也似的跑了，而陆晨等人则发出阵阵笑声。那时候的陈少爷可调皮了，回想起那时候，小柔便忍不住的发笑，一双眼眸柳叶弯弯。哦对了，陈少爷现在更坏了，不仅欺负小柔，而且还欺负华姐姐，要是老爷和夫人还在，一定会狠狠地打陈少爷的屁股的。小柔又忽然想到昨日华清影一脸羞红的从陆晨屋内落荒而逃，于是就在背后打起了陆晨的小报告。但笑着笑着，小柔神情开始变得黯然。老爷夫人，小柔真想一直陪在陈少爷身边，但是像小柔这样的凡人是没办法一直跟在陈少爷身边的。想着多年以后陆晨风采依旧，而他已经风烛残年，一行行泪珠从眼角滚落而下。悠悠，是谁家的小丫鬟这么不听话，躲在这哭鼻子也就算了，还背地里偷偷打少爷的小报告。就在这时，身后一道声音忽然传来，顿时吓了小柔一大跳。呀，是陈少爷，
还有华姐姐。只见陆晨和华清影两人一前一后朝他走来。见状，小柔连忙擦了擦眼角的泪痕，站在陆晨面前，一双小手负于后背，这副样子像极了一只偷了心的小猫，被主人一眼识破，并当场捉获。嘻嘻，陈少爷，你听错了，小柔刚才是在老爷和夫人面前夸你呢。小柔立刻极力的解释道。一旁同来的华清影则面色羞红，没想到连小柔这个小丫头都知道了这件事，于是华清影刻意躲闪，不知应该怎么面对小柔。好啊，臭小柔，就期待少爷被打屁股是吧？少爷觉得你小屁股痒了，欠揍。下一秒，陆晨端坐虚空，把小柔放在大腿之上，大手高高举起。就在那次戏耍欺负完小柔，却刚好被陆晨父母撞见哭红双眼的小柔。当晚陆晨回家后，迎接他的则是被揍屁股。那次也是你这个丫头告的状吧？说罢，陆晨高高举起的大手拍下，重重落在了小柔粉裙包裹下挺翘的臀儿。啪啪啪！少爷冤枉那小柔没有？感受臀儿传来一阵阵火辣的痛感，小柔一双玉腿在半空中不断摇摆，大声喊着冤枉。呵呵呵，云柔姐姐，要是你还活着，应该会很高兴吧？华清影跪坐在墓碑前，望着一旁陆晨和小柔之间的玩闹打斗，不禁抿嘴一笑。她多么希望这温馨的一幕能够永远定格。哎，云柔姐姐，你若是还在的话，那该有多好。说来惭愧，我与晨儿。话到此处，华清影突然有种坚守自盗的愧疚感，无颜面对过世的云柔。原本是让他保护照顾陆晨，现在他自己反倒成了那个最大的贼。另一边，玩闹打斗过后，陆晨手中香风残留，与小柔、华清影一起跪坐在墓碑前，三人祭拜完后便准备返回陆家。一路上，小柔都低垂着脑袋瓜，情绪似乎有些小低落。陆晨将这一幕尽收眼底，于是大手直接从后面将小丫头抱起。陈少爷，你干嘛？不等小柔反应过来，陆晨便带着她直冲云霄，朝苍穹之上直冲而去。狂风从耳边呼啸而过，作为凡人的小柔第一次体验到飞行的感觉。哇！只见小柔香背紧贴于陆晨的胸膛之上，一双大眼睛好奇地四处张望，一张小脸更是因激动兴奋而微微涨红。这就是飞行的感觉吗？好神奇，好高啊！不经意间，小柔朝脚下看去，发现此时她正处于万丈高空之上。于是小丫头抱着陆晨的双手不由紧了紧。小柔，其实你也可以飞。陆晨脸上露出欣然一笑，说罢，他又打开了熟悉的系统面板，并直接开始修改。叮，修改成功，小柔修为极到大地，好感度100。修改完小柔的面板之后，陆晨立刻松开了怀中的小柔。啊，陈少爷，别松手！咦，小柔竟然没掉下去，小柔真的可以飞啊！眼见陆晨竟然松开了双手，小柔惊吓的捂住双眼，不过却发现并没有掉下去。意识到这点后，小丫头便开始肆意的到处飞去。这个小丫头，陆晨远远观望，嘴角露出一抹轻笑。禀报组长，香龙城主传来消息，邀请您前去参见拍卖大会。刚回到陆家，陆晨便收到了3家主传来的消息。哦，香龙城主拍卖大会。陆晨脸上露出一抹好奇的神色。不错，组长，香龙城的拍卖大会内拥有诸多奇珍异宝，乃是难得的一次盛会，敢问组长是否要应邀前去参加？3家主佝偻着苍老之躯，向陆晨询问道。拍卖大会，既如此，正好可以出去走一走。小姨，陪晨儿一起去吧。陆晨转头看向一旁的华清影，说道。算了，晨儿，小姨还是不去了。华清影摇了摇头，表示道。最近他可是被陆晨折腾得够累了，想要趁陆晨这个小色胚外出，好好在家休息。华姐姐不去，那就由小柔陪陈少爷去好了。这时，小柔则一蹦一跳的跑来，并说道。小丫头得知她也能修行，并且还被陆晨赐予一身极道大地修为后，内心兴奋不已。罢了，既然小姨不想去就算了。见状，陆晨并没有勉强小姨，点头表示道。主人，能否将我们也带上？听说要前往香龙城，穆佩林和宋玉也闻着味赶了过来。原本2女跟随瑶池圣地前来，目的正是为了香龙城的这次拍卖大会，不料却发生了诸多事情，想去便一同跟来吧。说罢，陆晨意念微微一动，霎时间，远处天边忽然传来了一阵阵震耳欲聋的龙吟声。循声望去，只见9条天道苍龙踏碎虚空，拉着一尊巨大龙辇，浩浩荡荡的朝陆家缓缓降落而下。9条天道苍龙拉辇，族长大人好大的手笔！身在陆家的3家老以及一众族人感应到9条天道苍龙扑面而来的恐怖地威，脸上纷纷露出瞠目结舌的神情。9条天道苍龙在陆晨身前落下，并低下高傲的龙首迎接他的尊驾。旋即，陆晨身形一闪，端坐于龙辇之中。小柔、穆佩林以及宋玉3女也紧跟其后的踏入龙辇。哇哦，小柔还是第一次骑龙。小丫头看向前方神威的天道苍龙，一张小脸通红无比。陆晨则一脸笑盈盈地看着小丫头，旁边的穆佩林以及宋玉则主动上前开始为他捶肩捏背。好，天道苍龙在发出一声龙吟后，便起身拉着龙辇朝远处的香龙城疾驰而去。与此同时，香龙城城主府内，此次拍卖大会正是在城主府内举办。哎呦呦，瑶池圣地诸位仙子大驾光临，老朽恭贺大驾。某处雅阁走廊通道，一阵阵清香飘过，只见来自瑶池圣地的一众女修
身穿粉色露肩长裙，白皙相间，个个身姿窈窕，行走在通道之中。长裙包裹下的娇躯曼妙丰满，脉动轻盈步伐。特别是作为圣女的江月蝉，位于众女 C 位，青丝如瀑，鼻梁高挺，唇色如樱，一双雪白赤足迈着轻盈步伐，浑身笼罩着仙雾，一双清冷的冰眸如同一朵洁白无瑕的莲花，浑身散发着圣洁的气息，不容任何人有所亵渎。见状，一位体型壮硕、镶着一口大金牙的中年男子连忙上前迎接。此人正是香龙城的城主，同时也是一位大圣强者。香龙城主，此番我目的只有一个，造化仙灵路。来到雅阁内，江月蝉直奔主题，红唇轻启，空灵绝妙如仙乐的嗓音响起。原来瑶池圣女竟是为了此物而来。这造化仙灵路正好是此次拍卖大会的压轴物。香龙城主一听江月蝉竟然是为了此物而来，于是缓缓开口说道：瑶池圣地以5000万圣元石，外加1枚5行补天丹，1枚9窍玲珑丹，1枚阴阳玄龙丹作为交换，换取这瓶造化仙灵露。江月蝉玉手一挥，一枚内戒便落入香龙城主面前。此话一出，香龙城主神色一顿，连忙往纳戒中探出神石。在神石的感知下，望着纳戒中堆积如山的圣元石，以及那些放在外面足以引发腥风血雨的仙丹，香龙城主不由倒吸一口凉气，被瑶池圣地的大手笔震惊在了原地。怎么样，城主大人可答应？江月蝉神色不动，宛若一座万年不化的冰山，永远是那般圣洁清冷。闻言，香龙城主内心虽说十分心动，但脸上却露出十分犹豫但神情。贵圣的手笔着实大得吓人，但香龙城背靠天启商会，这恐怕不符合天启商会的规矩，所以这些东西还是请圣女殿下收回去吧。听到这话，江月蝉微微诧异，紧接着又意味深长地说道：如此丰厚的天灵地宝都不足以打动城主，城主何时成了这般淡泊名利之人？说吧，有何条件？江月蝉不仅冷傲冰霜，天赋极强，而且还拥有极为敏锐的洞察之力。空灵玄妙的清泉之音入耳，香龙城主嘴角微微一咧，旋即眼神无比火热地落在了江月蝉粉裙包裹下的曼妙娇躯，凹凸有致、诱人妖娆的曲线之上。其实这个条件并不难，只要圣女殿下能够与香龙城联姻，与老朽儿子喜结连理，那么老朽便将这造化仙灵路换于瑶池圣地。说罢，香龙城主露出贪婪的眼神，并伸出舌头舔了舔嘴唇。此话一出，江月蝉蹙眉一皱，身前高耸的玉峰开始剧烈起伏，显然被这话气得不轻。你这是在向我挑衅吗？话音刚落，江月蝉浑身爆发出一股无比耀眼的圣洁之芒，圣人气息喷涌而出。大胆狂徒，竟敢对圣女不敬！跟随在江月蝉身后的3位大圣级别的长老，也在同一时间怒不可遏地爆发威压，朝眼前的香龙城主狠狠压去。整个天南，谁人不知香龙城少主神魂受创，已经沦为痴傻之人，而香龙城主竟然提出此等过分的要求，其目的不言而喻，完全是在挑衅瑶池圣地的威严。老朽虽说只是一个小小的大圣，无法撼动瑶池圣地这等庞然大物，但只可惜如今的瑶池圣地怕是岌岌可危了。老朽可是清楚，若没有这瓶造化仙灵漏，瑶池圣主必死无疑。此事孰轻孰重，圣女请自作考量吧。香龙城主眼神中没有露出一丝畏惧之色，反而更加有恃无恐地在江月蝉曼妙玲珑的仙躯上来回扫视。你是如何知晓的？江月蝉好齿紧咬红唇，蹙眉皱起，感受到香龙城主那贪婪露骨的目光落在身上，江月蝉顿感一阵恶寒。瑶池圣主身中咒魔毒，唯有造化仙灵才能救治。得知此事后，瑶池圣地第一时间便选择彻底封锁消息，但不曾想却还是走漏了风声。甭管老朽是如何知晓的，就问圣女你答不答应？香龙城主一脸淫笑地看向江月蝉，这位圣洁动人的瑶池圣女被称为南疆第一圣洁仙子，一张冷艳纯洁、不容亵渎的绝美之姿，不知是南疆多少修士的梦中情人。望着眼前洁白无瑕、不沾凡尘的圣洁仙子，老当益壮的香龙城主顿时色心大起。大胆，就你这色胆包天的老癞蛤蟆，没有镜子也不知道撒泡尿照照，你也配惦记圣女殿下？眼见香龙城主瞪着一双色眯眯的眼睛玷污江月蝉的圣洁之躯，一同跟在后面的南宫师叔彻底忍不了了，大声呵斥道：哼！听到南宫师叔的咒骂声，香龙城主不由眼神微眯，脸色如死水般阴沉。城主，还请月蝉恕难从命，我们走。江月蝉极力压制内心的不忿，伸出玉手拦住了南宫师叔，说完一句便转身带着瑶池圣地众人离开了此处。面对如此无理的要求，作为圣洁仙子的她定然不会答应。什么南疆第一圣洁仙子，等你在老子胯下承欢时，看你还敢在老子面前装什么纯洁。待江月蝉等人走后，香龙城主面上露出了一抹极为阴狠的神情。圣女殿下，这次没能私下交换造化仙灵露，那圣主那边怎么办？通道中，南宫师叔满面愁容地询问道。瑶池圣主作为圣地内唯一的大地强者，若是真出了什么事，那么瑶池圣地怕会遭到灭顶之灾。事已至此，只能从长计议了。江月蝉凤眸同样闪过一丝担忧，现在他只能等待拍卖大会的开始了。哟，这不是月蝉妹妹吗？许久未见，
怎么这副愁容满面呢？一道清脆娇音从前方传来，一位身穿黑裙的倩影正向江月禅等人走来。她扭动着紧身黑裙包裹下的婀娜身姿，此人正是合欢宗魔女水魅音。只见水魅音一双白皙修长的双腿，迈着轻盈步伐，一颦一笑间妩媚动人，令人心生怜惜，足以颠倒众生。是你？望着水魅音朝这边走来，江月禅穷鼻一皱，声音冰冷地质问道：“你怎么会在这？香龙城主事不是从你这儿得知的消息？”闻言，水魅音回眸一笑，红唇轻启，苏麻妹获知音响起：“月禅妹妹可真冤枉姐姐了。关于贵圣地之事，姐姐也表示非常遗憾。见合欢宗竟也出现在这，江月禅顿感事情绝没有这么蹊跷。下一秒，强大的气息爆发，一股股寒冷的冰霜自他脚下朝四周蔓延而开。一人作为圣洁无瑕的仙子，一人则为魅惑众生的魔女，两人碰面的针锋相对，已经司空见惯了。哼哼，月禅妹妹不仅修为突飞猛进，连这皮肤都保养得这般好，瞧瞧这光滑细嫩的皮肤，还有这身段，啧，不像夫教子真可惜了。见状，水魅音没有一丝惧意，反而走上前，一把抓过了江月禅的柔仪，放在手中研磨，并感叹道：“像月禅妹妹这样不染凡尘的圣洁仙子，不知堕入红尘是种什么样子呢？”水魅音附在江月禅耳边，红唇吹着热气，露出一抹邪魅之笑：“哼，待拿到造化仙灵露，我再与你算账。”江月禅面色冰冷地抽回双手，转身带着身后之人离去。果然还是这腹不食烟火的模样。但是月禅妹妹，你想要拿到造化仙灵露，哪有那般容易？望着江月禅离去的方向，水魅音邪魅一笑。与此同时，香龙城内红尘酒楼，哇，不愧是香龙城，这里真的好热闹啊！吃饱喝足之后，小柔趴在窗台，朝外面络绎不绝的街道看去。小柔，那拍卖大会要开始了，走了。陆晨揉了揉小丫头的脑袋，说道。穆佩林和宋玉也跟在陆晨身后走下了酒楼。三女的出尘绝美的气质引起了酒楼内不少修士的目光，特别是穆佩林和宋玉，玲珑窈窕的娇躯在衣裙包裹下勾勒出前凸后翘的诱人曲线。喂，两个漂亮的小妞，快来陪大爷喝酒，将大爷伺候好了。就在这时，一位满胡子拉碴的醉汉站起身，瞪着一双色眯眯的眼睛朝两女看去。哎，果然是红颜祸水。内心轻轻暗叹一声过后，陆晨没有任何废话，意念轻轻一动，嘣！下一秒，在众人惊愕目光下，那位醉汉先是眼眶碎裂，随后整个身躯都莫名爆成血雾，浓郁的血腥气味在四周弥漫而开。见此一幕，在场所有人都不禁倒吸一口凉气，赶忙收回了目光。刚才那位醉汉可是一位九转巅峰的强者，就这么被瞬间秒杀当场。而陆晨一行四人连身行兜，未多加停顿，便走出了酒楼。呼，这就是拥有强大靠山的感觉吗？感应到那醉汉投来令他感到恶寒厌恶的目光，穆佩林内心不由暗自嘀咕道：“站住！按照城主颁布的规矩，城中不允许私斗。”就在陆晨四人前脚刚踏出酒楼，后脚香龙城的执法队便闻着味过来了，并将陆晨围在中间。眼见有蝼蚁挡路，陆晨丝毫不以为然，继续自顾自地朝前方走去。猖狂！城中的执法队见状，立刻怒斥一声，随后浑身气息奔涌，朝陆晨扑杀上前。不料下一秒，这些执法队之人浑身燃起神焰，瞬间化作一地齑粉。不知前辈高人驾临，老朽乃是香龙城主，不知这位前辈名讳。闻听到动静的香龙城主急忙赶了过来，连忙驱散了城中执法队，并对着陆晨鞠躬行礼道：“在陆晨刚进入香龙城之时，香龙城主便注意到了他们一行人。对于眼前容貌极为年轻的陆晨，香龙城主根本感应不到其丝毫气息波动，宛若一潭深不见底的深渊。而令他颇为震惊与骇然的是，就在先前，跟在陆晨身后的小柔有地位若隐若现，连跟随的一个小丫鬟都拥有大帝级别的修为。那可想而知，眼前这个作为主子的年轻人，实力该有多么恐怖。而一想到刚才城中执法队的举动，香龙城主不由一阵汗流浃背，丝毫不敢有丝毫怠慢。对此，陆晨不语，一张请帖朝香龙城主甩出。这是陆家的请帖。香龙城主接过请帖后，脸上立刻露出一抹诧异的神情。陆家只不过是清源镇的一个小家族，什么时候多了这么一位恐怖存在？原来前辈也是前来参加拍卖大会，有请有请。来不及细想的香龙城主立刻恭敬地在前面带路。在香龙城主的带路下，陆晨四人很快来到了城主府内的拍卖场。作为香龙城的盛会，此刻在场已经汇聚了诸多来自各门各派的修士。前辈尊驾，还请移步上方阁楼内静候，拍卖会马上开始。陆晨微微点头，旋即身形一闪，带着身后三女来到了上方的阁楼之中。刚才那人是谁？竟然连香龙城主都不得不郑重相待，或许是哪位宗门大帝级别的老祖吧。别管这么多了，拍卖会赶快开始。这次我可是积攒了数万枚圣元石，一定要淘到好宝贝。在偌大拍卖会场中，台下聚集各路小门派修士和散修，而上方的私人楼阁则是来自南疆巨头势力，至少拥有大帝级别的强者坐镇。圣女殿下是佩林师侄，还有宋玉师侄。没想到连那位前辈都来参加这次拍卖会了。方才香龙城主大摇大摆地亲自迎接陆晨的一幕，被同样落座于阁楼中的南宫师叔尽收眼底。江月禅琴手微点，
方才一幕他自然看在眼中。陆晨所在的阁楼正好在瑶池圣地正对面。圣女殿下，有着宋玉和佩灵的这层关系在，咱们是不是可以向他求助？其中同行的一位大圣长老轻声询问道。以陆晨强大的神灵底蕴，拍得区区一瓶造化仙灵露，还不是手到擒来之事，哪有这般容易？闻言，江月禅闭上双眸，轻轻摇头道：“他可是十分清楚，当初穆佩灵前去陆家是为了什么，而且宋玉的道侣陆展也与他有仇怨。说实话，在看到两女竟然还平安无事的活着，江月禅就已经感到颇为惊讶了。而且陆晨没有因为此事而迁怒于瑶池圣地，已经是万幸了。至于出手相助，他更是想都不敢想。另一边，合欢宗的阁楼内，真是有趣，没想到月禅妹妹还留了这么一手。水妹英一眼便认出了跟在陆晨身后来自瑶池圣地的穆佩灵和宋玉二女，因此她下意识地将陆晨认为是江月禅请来的外援。哥哥喽，也不知道是来自哪方势力的花花公子，但月禅妹妹等着，姐姐待会就让他臣服在姐姐的石榴裙下。水妹英朝陆晨所在的阁楼看去，并露出了一个风情万种的笑容。诸位，感谢莅临此次由天启商会举办的拍卖大会，这次由老朽亲自主持，下面拍卖正式开始。第一件拍品，玉秀流风簪，起拍价100圣元石。只见一枚玉簪出现在拍卖场中央，向龙城主大声宣布道：100圣元石，200圣元石，300。很快，台下就有不少人开始喊价。哦，这枚簪子倒是挺适合小姨的。阁楼内，只见陆晨正慵懒地躺在长椅之上，背后一阵柔软压迫，身后站着穆佩灵，一双细腻精致的小手正为他垂肩捏背，裙下包裹的玲珑娇躯向贴，而小柔和宋玉则蹲在两侧为陆晨按摩大腿。见到这第一件拍品竟是一枚玉簪，陆晨当即心生一念，想要将其拍下送给小姨。550圣元石。很快，这枚玉簪的价格就被抬高到550枚圣元石。550枚圣元石，还有谁出更高价？香龙城主炯炯有神地环顾四周，问道：1万枚圣元石。就在他将要买定离手之际，一道慵懒的声音传来。哗！此话一出，台下顿时响起一片哗然，所有人皆抬头朝上方陆晨所在的阁楼看去，感叹陆晨的财大气粗，竟然为了一根簪子如此破费。香龙城主脸上亦颇为惊讶，没想到这位前辈竟然会为此物拍价。然下一秒，更令他们震惊的是，居然还有人加价，2万枚圣元石，还有高手。又一片哗然，众人连忙循声朝上方的一个阁楼望去，一位面色阴柔的男子正坐在阁楼之中，浑身的血煞之气十分浓郁，而且怀中还搂着一位美艳女子。血屠哥哥，你对奴家真是太好了。那位美艳女子一脸娇羞地将头靠在那阴柔男子肩膀之上，哈哈，美人，只要你喜欢，就算将整个拍卖场买下来都行。名为血屠的男子乃是威名显赫的血影宗少主，这位败家的公子哥如此破费，只为博得怀中美人一笑呀哈。同样想博佳人一笑的陆晨见状，没想到有人竟和他比财力败家，顿时就来了精神。于是陆晨直接喊出了一个破天荒的数字：100万圣元石。反正他系统是破解版，灵石这种东西想要多少就有多少。哗！台下的众人个个瞠目结舌，又将头扭向陆晨所在的阁楼。100万圣元石？什么？血影宗阁楼中，血屠见陆晨居然一下子将价格抬那么高，一张惨白阴柔的脸顿时阴沉了下来。血屠哥哥，要不然还是算了吧，一个簪子确实不值这么多年圣元石。怀中娇艳的美人虽惋惜，但还是出声劝说道。不料正是因为这句劝解，更加激起了血屠的好胜心。堂堂血影宗少宗主，刚想展示一波财力，怎能在美人面前丢了分，失了逼格？200万圣元石。于是血屠毫不犹豫地再次竞价道。此话一出，台下的吃瓜群众又一次扭转过头朝他的方向看去。放心吧，美人，这玉簪本少主一定帮你拿下。我可是堂堂血影宗少宗主，家底殷实，不就是区区一枚发簪吗？报完价，血屠还不忘向怀中美人装一个叉。不过还没等他帅过3秒，只听一道慵懒的声音再次响起：500万圣元石。躺在长椅之上的陆晨露出一抹嘲弄的笑意：和我比财力，太天真了。噗嗤！听到陆晨紧跟其后继续竞价，血屠差点没喷出一口老血。哇呀呀！600万圣元石！一旁负责保护其安全的护道任福伯实在看不下去了，于是连忙开口劝诫道：少主，别忘了宗主临行前的交代，咱们是为了那造化仙灵漏而来的，切勿在其他物品上耗费过多财力。然而已经彻底上头的血屠哪能听进半句，于是连忙怒吼道：滚！此刻的血屠像极了一个为了在游戏里抛媚而彻底迷失自我的氪金少年。下方的吃瓜群众也已经麻木了，像一群陀螺般，脑袋不断在两边来回扭转。罢了，玩腻了，1000万圣元石！陆晨当即一口价喊出口。在喊出这个价格后，另一边的血屠终于开始衡量得失，变得默不作声。若是逞一时之快，再继续竞价下去，就算最终拍得，那他回去也要被活生生骂死。1000万1次，1000万2次，1000万3次。恭喜13号贵宾成功拍得这枚玉秀流风簪。香龙城主嘴角微微抽搐，将台上的玉秀流风簪隔空递到陆晨手中，心中暗叹这场荒唐的竞价终于结束。接过簪子后，
陆晨将一枚装有1000万圣元石的那戒大手一抛，这簪子送给影儿，他一定会很开心的。陆晨手握玉袖流风簪，将其放在面前仔细端详着，而在他身后的穆佩林早就看呆了，看到陆晨为了讨的话轻隐欢心，竟能做到如此，于是渴望成功的穆佩林内心暗暗下定某个决心，回去以后一定要更加刻苦耐劳。他深知想要成功，必须胸怀大志，凌云气吞金海山河。疯了！1000万圣元石买个簪子，估计那个簪子的原主做梦都想不到，他这簪子竟能值1000万圣元石，真羡慕这狗运的家伙。哎，你别说，听说那簪子的原主人是个一转修士，刚刚太兴奋导致旧伤复发嗝屁了。下方的吃瓜群众早就炸开了锅，各种谣言四起，这才第一件拍品就如此疯狂精彩，真是太疯狂了。瑶池圣地的阁楼中，南宫师叔有些震惊的喃喃自语道：果然强者的世界他们不懂，那可是一尊神灵，圣元石对于神灵来说与路边石子无异，他们修炼所用的可是神元石。其中一位大圣长老缓缓开口表示道：用哪怕1亿枚圣元石都不一定能换来1枚神元石。端坐于蒲团之上的江月禅一双凤眸亦暗含复杂之色，一时也陷入到了纠结之中。对于拍得造化仙灵露，他并无十足把握。另一边，魔女水魅因眸子中透着风情万种，对于想要拿下陆晨的心思更加坚定，还真是个财大气粗的主。血影宗阁楼，福伯，给我将此人的底细全部调查清楚，敢与本少主抢东西，待此事毕，定要让你付出代价。只见血图一脸阴翳，阴沉的面色仿佛能够滴出水来。遵命，少主。一旁的福伯摇了摇头，上前无奈地回应道：血图哥哥，你就别生气了，滚！气急败坏的血图顿时觉得怀中的美艳佳人都不香了，直接单手一掀，一巴掌把后者扇翻在地。这拍卖场中的私人阁楼都设有能够隔绝任何神识探查的屏障，但这屏障能够瞒得过别人，又怎可能瞒过陆晨呢？切，今天本只想做个文明人，奈何非得逼我破茧。陆晨亦无奈地摇了摇头，原本遵规守纪的他不想动武，只想用钱财和众人公平竞价，可是有人偏偏要作死，旋即陆晨只好满足他们了。只见陆晨眼神微微一瞪，一股庞大的无形之力瞬间将血影阁楼内的空间尽数压缩，而身在阁楼中的血图、福伯三人连反应的机会都没有，整个人瞬间被空间挤压成泯灭，化为一地齑粉。拍卖继续进行，下面有请另一件拍品。香龙城主继续介绍着下面要进行拍卖的物品，对于后面的那些拍品，陆晨都没有提起一点兴趣。好，现在就轮到了本次拍卖会最后的压轴品——造化仙灵露。此物之珍贵，想必就不用老朽多说什么了，不设起拍价，也可用同等价值的物品相交换。香龙城主指着生于台中央的造化仙灵露说道。话音刚落，稳坐于蒲团中的江月馋迫不及待地率先喊价：5000万圣元石，外加阴阳玄龙丹、五行补天丹、9窍玲珑丹各一枚。一上来便喊出如此高的价格，瞬间震惊了众人。咯咯喽，月禅妹妹好大的手笔！6000万圣元石，外加3件准地冰、1枚黄龙生窍丹1枚。水妹因紧跟着抬高价格，两女针锋相对。可恶，这妖女果然早有准备。南宫师叔义愤填膺地怒斥道：他们所准备的圣元石和资源就这么多，根本不足以拍下造化仙灵露。江月禅似乎对此早有预料，旋即红唇轻启道：圣地内的消息算是彻底走漏了风声，暗地里不知有多少势力恐怕早已经和水魅音联合了起来，就算我们拿出再多也无济于事。此话一出，瑶池圣地的阁楼内瞬间陷入一片死寂，众女脸上皆露出无比绝望的神色。难道真的要委身？事已至此，江月禅内心不禁呢喃道。旋即只见高傲圣洁的他娇躯开始微微颤抖了起来。10亿圣元石，梭哈！就在这时，一道清脆的声音响起，随着10亿圣元石的报价被喊出，全场陷入了一片寂静无声。最终，那瓶造化仙灵漏也毫无意外地被陆晨拍得。在最后一件拍品被他拿下后，这场拍卖会终于落下帷幕。陆晨也心满意足地离开了城主府，其中一白一黑两道倩影在暗中望着陆晨离去的方向。拍卖会结束以后，陆晨找到一处酒楼，并故意吩咐穆佩林和宋玉将小柔给支开。穆佩林、宋玉两女瞬间秒懂，十分识趣地带着小外出到处游逛。连圣女殿下也难逃主人的魔爪吗？穆佩林回眸望去，此刻内心五味杂陈。在他心中，圣女江月禅一直是完美纯洁无瑕的天上仙女，容不得他人有一丝亵渎。看着三女离去，陆晨则在客栈内安静地等待鱼儿上钩。果然不出所料，片刻过后，陆晨感应到了一道粉黛气息靠近。不过令他没有想到的是，居然来的是另一只猎物。少爷！只见门外身穿一袭小粉裙的小柔正站在屋外，并敲响了房门。呵呵呵，进来。陆晨嘴角微微上扬，极可能忍住不笑场。听到他的回应后，门外的小柔这才一脸娇羞的缓缓推门而入。是小柔啊，你不是和佩林出去游逛了吗？怎么突然跑回来了？只听陆晨明知故问的轻声询问道。闻言，眼前的小柔浑身散发着魅惑气息，一张小脸尽显妩媚动人，扭动粉裙包裹下的傲人曲线，走到陆晨身前，并扑倒在其怀中，气吐幽兰的娇声说道：少爷，小柔只想和你待在一块。
这副妩媚妖娆的神情，以乖丫头小柔的性子根本做不出来。没错，陆晨早就一眼认出了眼前的这个小柔，乃是那个合欢宗魔女水妹因幻化而成的。好啊！下一秒，于是陆晨以进为退，假戏真做，直接上手紧紧抱住了眼前的小柔。英明，水妹英当即俏脸绯红，浑然不知如今的她早就显露回了真身。哼，无耻之尤，待会看我怎么收拾你！水妹英娇躯一阵机灵，一时面红耳赤。哎呀，少爷你都把小柔疼了！水妹英再次开启了她的奥斯卡演技。然而陆晨则装聋作哑，直接俯下身堵住了水妹英那娇艳殷红的红唇。在这猝不及防之下，水妹英娇躯一震，瞳孔瞪大，就这样稀里糊涂的将初吻献出。偷吃不成蚀把米，水妹英怒气瞬间上头。虽说她是合欢宗魔女，极其擅长狐媚之术，但依旧是处子之身，从未真正与男子有过如此亲密的接触。可恶的家伙，不能拖了！水妹英银牙一咬，当即施展魅惑之术。只见她的瞳孔逐渐迷离，对上陆晨的双眸，浑身散发无比妩媚的气息。这招狐媚之术以精神力为主，主要用于摄人心魄。一旦被身中此招，即必将彻底迷失在对方的温柔幻境之中，沦为对方的傀儡。终于不装了吗？狐媚之术倒是有点意思，若是对付寻常大圣，对方都有可能中招，但拿来对付本神，却还是嫩了一点。陆晨嘴角微微勾起，眼神直勾勾地看着怀中的水媚英。怎么可能？看到面对他的狐媚之术，陆晨的眼神却依旧清澈无比，没有一丝中招的痕迹。水媚英一脸不可置信，当即惊呼声脱口而出。在来对付他人之前，是不是得先搞清楚对方的实力？魔女水媚英听到陆晨竟然喊出了她的名字，水媚英向身下看去，这才发现伪装早已经被识破而不自知。你是如何看破我的伪装的？先前的拍卖会上，水媚英看到陆晨与那血途径为了一件女子的玉簪而相互竞价，还十分败家的把价格抬高到了1000万圣元时，加之陆晨身边三女成群，于是他就把前者也当做了那些酒囊饭袋的公子哥。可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陆晨竟然一眼便看破了他的伪装，这等实力至少也是位大圣。望着怀中妩媚动人、身姿妖娆的水媚英，陆晨缓缓抽出手，不愧是魔女香。只见陆晨大手放在鼻子间闻了闻，并一脸享受地说道：“你。”见此一幕，水媚英简直肺都快要被气炸了，因无比的气愤，身前的御风起伏不断。作为魔女的她，何曾遭受过如此亵渎？小贼，这次是我认栽了，下一次我一定报此羞辱之仇。自知敌不过陆晨，水媚英立刻娇声怒斥一句，手中握有空间玉简，在临走还不忘嚣张地放话道。放完狠话，水媚英立刻捏碎了手中的空间玉简，想来就来，想走就走，哪有这般容易？你当本神？瑶池圣主不仅是身为圣主，而且更是江月禅的师尊。原本江月禅只是一个孤苦伶仃的孤儿，是瑶池圣主将他带回圣地并亲自抚养，也可以算做其养母。所以江月禅怎可能眼睁睁看着瑶池圣主命丧于怨魔毒之下？要想解毒，则必须要有造化仙灵露。可现在他落入了陆晨手中，绝不能就此返回。我亲自去一趟，去面前那位前辈。蒲团之上，只见江月禅玉手紧拽身下裙摆，眼中闪过挣扎之色。最后他微微一叹，旋即缓缓起身，莲步轻移，脚下白皙赤足迈出轻盈的步伐，朝下方走去。圣女殿下，我陪你一起去。南宫师叔连忙出声说道。当初在陆家大堂，他可是亲眼见识过陆晨的手段以及那花萝卜心肠。自家圣女江月禅，南疆最为圣洁不染凡尘的仙子，身姿妙人，若是单独去面见陆晨，南宫师叔内心十分担忧，完全不放心。你与众人接手在仙州之上，今后我的消息即可。造化仙灵露，我必须要带回圣地，哪怕付出任何代价。江月禅一双水汪汪的凤眸充斥着坚定之色，若是带他们一起跟着去，定会引起对方不快。见江月禅态度坚决，南宫师叔也只好作罢。而另一边，刚经历完一场风雨，不愧是魔女，果然美轮美奂。陆晨平躺在长椅之上，脸上露出一抹回味无穷的笑容。片刻过后，门外再次响起一阵熟悉的敲门之音。终于来了，一道身穿粉色衣裙的窈窕仙影正站在门外，那柔软细腻的面料贴合在她的肌肤之上。江月禅抿了抿红唇，内心还在做着最后的一丝挣扎，紧接着神情复杂地抬起玉手。瑶池圣女江月禅特来拜见前辈。红唇轻启，一道空灵美妙的嗓音传来，这空灵的嗓音沁人心脾，光是从耳边传来，就能瞬间将脑海中的烦恼一扫而空。进！话音刚落，于是江月禅便满怀忐忑地推门而入。这朵洁白无瑕的圣莲第一次被污秽沾染她的圣洁气息。月禅见过前辈。望着躺在长椅上的陆晨，江月禅强忍不适，对着前者欠身行礼。面对这位疑似一尊神灵的强者，他可不敢表露出丝毫怠慢。无需多礼，前来拜见，所谓何事？陆晨躺在长椅之上，眼眸微眯，明知故问道。前辈，月禅此番所求，只为那瓶造化仙灵露。造化仙灵露对我瑶池圣地有莫大用处，恳请前辈能够割爱。江月禅朝陆晨微微弯下腰身，将态度放得极低，红唇轻启道：哦，那本神又能得到什么？见鱼儿逐渐上钩，陆晨缓缓开口道：作为交换，
月蝉不仅将之前在拍卖场的报价如数奉上，而且今后我瑶池圣地定会将前辈奉为上宾，任凭您差遣。此话一出，却引得陆晨扑哧一声摇头笑道：呵呵呵，你觉得本神缺什么天灵地宝吗？你那些东西本神看不上，至于区瑶池圣地的友谊，本神更加不屑一顾，并非本神不肯割爱，而是这瓶造化仙灵露本神也颇为中意。月蝉圣女若是想得到这品造化仙灵露，就得看圣女的表现，肯拿出什么东西来换了。说罢，陆晨的目光就落在了江月蝉那窈窕身姿之上。此话一出，江月蝉娇躯明显一颤，内心十分苦涩，看来终究还是逃不过这一关吗？在来之前，她就已经做好了任何牺牲的准备。作为冰清玉洁的圣女，江月蝉浑身上下散发着圣洁气息，如一张洁白无瑕的白纸，从未受过世俗的任何污染。下一秒，江月蝉紧抿红唇，脸色苍白，粉嫩赤足颤颤巍巍地朝前走一步，来到了长椅跟前。事已至此，他已经别无选择。旋即，只见江月蝉缓缓闭上双眸，一副任君采撷的样子。见状，陆晨眼神逐渐变得火热。只见此时的江月蝉将玉手抵在红唇间，但很快屋内却没了动静。见到陆晨这副模样，江月蝉顿时感到一阵羞耻，恨不得马上找个地缝钻进去。还是那句话，想要造化仙灵露，就得看你的诚意罢了。江月蝉脸上露出一抹哀戚之色，转身之余，颤颤巍巍地抬起玉手，玉手勾住粉裙衣带。3个时辰之后，面色红润的江月蝉如愿以偿地拿到了那瓶造化仙灵露。前辈，此事你知我知，还请前辈遵守先前的承诺，勿要将此事传出。留下一席话后，江月蝉便拿着造化仙灵露，头也不敢回地落荒而逃。呵呵呵，陆晨看着那道落荒而逃的倩影，心中顿感一阵舒畅。离开客栈后，江月蝉气息都有些紊乱。不一会儿，朝瑶池仙舟飞去的江月蝉忽然蹙眉一皱，是圣女殿下回来了。站在仙舟上的南宫师叔眉头紧锁，在甲板之上焦急地来回踱步，直到在远处看到江月蝉的倩影，他才终于松开了紧皱的眉头。参见圣女殿下。3位大圣长老闻讯也急忙赶了过来，对着江月蝉拱手行礼道。江月蝉身形缓缓落地，对着前来迎接的众人微微点头示意。最先上前迎接的南宫师叔在看到江月蝉后，眼神瞬间发现了一丝端倪。他发现圣女原本清冷的俏脸，此时竟变得如此红润，似乎是察觉到了南宫师叔狐疑的目光。于是江月蝉内心十分忐忑，生怕前者发现什么，连忙开口转移视线。造化仙灵露成功到手，可以返回瑶池圣。但话还未说完，他欲言又止。听到造化仙灵露被带回来，其中一位大圣长老脸上一喜，随后又神色狐疑，连忙关切地上前询问道：圣女殿下，是不是身体有恙，还是修行出了问题？在发现江月蝉的异样后，众人脸上皆写满担忧。面对大圣长老的关切问候，江月蝉当即俏脸通红，心跳加快，揉了揉咽喉，赶紧搪塞过去：无碍，事不宜迟，现在赶紧返回瑶池圣地，持久恐生异端。想起先前的疯狂画面，江月蝉便一阵面红耳赤。自己这位圣洁仙子已经不再圣洁，这件事他绝不想让第三者知晓。话音刚落，江月蝉就迈开赤足，准备朝仙舟内走去。圣女殿下，你没事吧？见此一幕，可把南宫师叔和几位长老吓了一大跳。没事，无需管我，我只需静心清修几日即可。于是江月蝉就这么一瘸一拐地回到了仙舟之内。只见江月蝉脸色绯红地低下头，抿了抿红唇，脸上露出一抹极为羞愧难当的神情。南宫师叔将他这一系列奇怪的举动都尽收眼底。一句叹息声从他口中吐出，去了陆晨那儿，又带回了造化仙灵露。再联想这一系列的事情，南宫师叔一颗心已然沉到了谷底。好在有了造化仙灵露，希望这东西能完全治疗好圣主，否则圣女的牺牲就白白浪费了。其余众人则纷纷沉浸在拿到造化仙灵露的喜悦之中。在众人灵力的催动之下，瑶池仙舟也急速朝着瑶池圣地飞去，很快便消失在了天边。香龙城客栈，在城中游逛完的宋玉、穆佩林以及小柔3女也终于回到了客栈之中。刚回来的小柔皱了皱穷鼻，瞪着一双水灵灵的大眼睛，一脸懵懂无知地看向陆晨以及宋玉2女。咳，陆晨有些尴尬地咳嗽了几声。面对小柔这个懵懂少女，他也不好解释，眼神随即瞥向穆佩林、宋玉2女。见状，穆佩林和宋玉立刻心领神会，于是纷纷哄骗小柔。穆佩林和宋玉2女作为瑶池圣地的弟子，十分敏锐地嗅到了空气之中有他们圣女江月蝉残留下的幽香，再结合这里的狼藉，2女对方才发生的一切都心知肚明。看来竟然连圣洁的圣女殿下也……穆佩林内心五味杂陈，没想到在他心目中一直一尘不染的圣洁仙子也堕入了凡尘。想到这，努力上进的穆佩林又顿感压力山大，又多了一位不可高攀的存在。于是穆佩林连忙朝身旁的宋玉说道：哎呀，宋玉师姐，方才小柔不是说有一处地方很想去吗？师妹看时辰尚早，不若你便带小柔一起去吧。说罢，也不等2女拒绝，穆佩林便将他们推出房门。主人，方才圣女殿下也来过吧？下一秒，穆佩林转身迈开轻盈步伐，来到陆晨跟前。穆佩林红唇轻启说道：
陆晨轻轻点了点头，回答道：“不错。作为交换，本神便将那瓶造化仙灵露给了他。”又是一个时辰过后，陆晨带着穆佩林来到了香龙城大街之上，而此时一脸郁闷的小柔和宋玉也恰好回来了。好了，也是时候离开了。陆晨缓缓开口说道。就在他准备带三女离开香龙城，返回陆家之时，一道急促的声音却忽然喊住了他：“等等，前辈，还请等一下。”闻言，陆晨连忙循声望去，只见一位身穿朴素衣裳、样貌俊逸的男子，正一脸焦急且兴奋地朝他这边跑来。你是何人？陆晨眼神甚是疑惑地望着这个男子。呼，前辈，在下名为林环，乃是玉绣流风簪的卖家，此番前来是特地拜谢前辈。气喘吁吁的林环跑到陆晨身前，语气急促地说道：“自从拍卖会结束以后，在下就到处找寻前辈的踪迹，没想到跑遍了半个香龙城，终于找到前辈了。”一听这话，陆晨脸上立刻露出一抹感兴趣的神色。哦，你来找本神作甚？大喘了好几口气后，林环这才娓娓道出缘由。事是这样的，在下道侣身患恶疾，最近急缺钱财，这才将这枚玉簪给拿来拍卖。但这枚玉簪可远远值不了前辈所给的1000万圣元石，所以这才找寻前辈。待日后将在下道侣恶疾治好，定会想尽办法将这圣元石尽数交还。此话一出，不仅是陆晨，连跟在其身后的穆佩林三女都被深深震惊住了。哎，真是个傻小子，还真是傻人傻福啊！这憨厚小子，泼天的富贵落在身上也接不住啊！街道两边认识林环的众人皆一副恨铁不成钢的指着前者窃窃私语，而陆晨也是过了良久，这才反应过来，原来这小子是来和他打欠条的，于是眼眸一挑，哦，真是个有趣的小子。令他没想到的是，在这个弱肉强食的修真世界，竟然还有这么一股清流，如此憨厚老实。这种泼天富贵落在头上，一般修士恐怕早就带着钱财消失得无情无踪，唯恐陆晨事后会临时反悔。而眼前的这个名为林环的少爷竟这般亲切，这顿时让陆晨兴趣大增。面对四周传来的非议，林环则丝毫没有理会，而是反手从那戒中取出了一件广寒凤仙裙，并将其递到了陆晨面前。前辈，这是在下道吕不才对知一裁缝一事十分心灵手巧，这是他化为数月亲手编织而成的广寒凤仙裙，为了感谢前辈大恩，此裙便赠于前辈。在下官前辈为了买下一根簪子如此破费，想必也是送与道侣的吧，不如将此裙一并送之。只见林环拿出这件广寒风仙裙，用料十分精致，而且缝制手法十分高明，拥有十分华贵的气质。哇，好漂亮的裙子哦！身后的小柔一双大眼睛噌的一下变亮，眼神直勾勾地看向那件广寒风仙裙。哈哈，原以为你小子颇为憨傻，却没想到还如此上道。你这小子倒很对本神胃口，本神对你真是越来越好奇了。既如此，那本神便收下了。陆晨脸上露出一抹笑容后，当即大手一挥，将眼前的广寒风仙裙收下。这通体冰蓝、精致华丽的广寒风仙裙，倒是十分适合洛清仙。只要前辈喜欢便好。哦，对了，还不知前辈名讳？见陆晨对广寒风仙裙十分满意，于是林环憨厚一笑，当即询问出声道：“陆晨，原来是陆前辈，日后在下一定会想尽办法还清圣元石。”林环在向陆晨打了一张欠条后，便一脸郑重地承诺道。说罢，林环就欲要转身离去，不过却被陆晨及时出言拦下。这位小友，留步！林环闻言连忙驻足，疑惑地询问道：“不知陆前辈还有何吩咐？”陆晨缓缓开口表示：“方才从你口中听说，你道侣对知一裁缝一事十分手巧，本神十分感兴趣，不知他可否为本神定制些特别的衣裳？还有，你说的那恶疾，说不定本神还能一并给解决了。”听到这话后，林环神情顿时变得无比激动，于是连忙跑到了陆晨身前：“前辈所说的可是真的？在下道侣身患的乃是绝灵之体，药石难治。”陆晨则一脸云淡风轻地说道：“区绝灵之体，对于本神来说，想要解决不过挥手间的事情罢了。”眼见陆晨自信的神情，林环内心激动地表示道：“好，陆前辈若真能治好绝灵之体，那缝制定制多少件衣裳都可以，还请陆前辈一步。”旋即难以掩饰内心激动的林环当即开始在前面为陆晨带路。此番下来，可把街边吃瓜的众人惊呆了，没想还让这憨厚的小子攀上了陆晨的大腿。香龙城一处偏僻深宅之中，屋内只见一位面色憔悴的女子正躺在床榻之上，苍白的嘴唇发出几声咳嗽。她身穿一袭淡雅白裙，明眸皓齿，肤如白雪，眉宇间透着一丝憔悴虚弱，但也依旧难以遮挡那玉颜似仙如茵。这时出门外出的林环恰好回来，并撞见这一幕，于是也来不及顾身后的陆晨几人，连忙上前搀扶住柳如茵。林环，是你回来了，怎么有客前来拜访，也不知上前迎接？见林环回来，辛如茵脸上一喜，旋即又转头注意到了门口的陆晨几人。陆前辈多有怠慢，还望恕罪。这便是在下道吕柳如茵，献丑了。林环满脸歉意地看向陆晨，无碍，果然是绝灵之体。闻言，陆晨摆了摆手说道，随后他目光直勾勾地看向床榻上满脸娇弱的柳如茵，一眼便洞穿了后者身怀绝灵之体。绝灵之体乃是极为罕见的一种绝脉之体，
浑身经脉会随着时间的推移尽数寸断，药石难治。对了，如英，这位陆前辈是先前在拍卖会认识的，前辈不仅出手阔绰，而且还说能够治好你的绝灵之体。林环向柳如英介绍起了陆晨，并将拍卖会之事尽数说出。听完这话后，柳如英脸色复杂，旋即欲要郑重起身拜谢，不过陆晨却隔空单手抬出，把他扶起的同时，并将掌中一股玄奥温和能量打入其体内。下一秒，柳如英只感觉浑身流过一股暖流，体内出现一道极为温和的能量，原本寸断的经脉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不一会儿的功夫，只见柳如英苍白的俏脸恢复了些许红润之色。我的绝灵之体治好了！感应到体内神奇的变化，柳如英俏脸写满震惊，不可思议的惊呼出声。多谢前辈大恩！没想到陆晨抬手便解决了绝灵之体。柳如英和林环见状，连忙向陆晨跪拜道谢，举手之劳罢了，无需如此多礼。陆晨轻笑一声，表示道：对于创世神的他来说，解决绝灵之体只不过顺手拈来之事，根本不费吹灰之力。此等大恩，如英铭记于心，日后必定涌泉相报，以报答前辈大恩。柳如英红唇轻启，语气十分坚定地表示道，这副诚恳的模样，仿佛不履行承诺誓不罢休。既如此，前辈，这1000万圣元是交还给您吧。说罢，林环便将手中的那戒递还给陆晨。这些圣元石他本来就是要拿来给柳如英治疗绝灵之体的，如今绝灵之体被陆晨出手解决好，林环当即毫不犹豫地将这些圣元石骸给陆晨，眼神中对这些不义之财没有丝毫贪恋。呵呵呵，你小子憨厚老实的性子，本神甚是欣赏。至于这些圣元石，你们收下吧，这些已对本神无用。况且听闻如英姑娘心灵手巧，本神还有求于姑娘，这些就当做是报酬吧。陆晨摆了摆手，并没有接过那戒，而是轻笑一声表示道。闻言的柳如英俏脸惶恐的连忙表示道，能够得到前辈的欣赏，乃是如英的荣幸。前辈对如英有恩，可千万别说相求2字折杀如英。如英织过许多衣裳，不知前辈所需何种。见陆晨竟如此阔绰大方，这等豪爽的性子也十分对柳如英的胃口。旋即下一秒，陆晨便一脸笑意的向柳如英暗中传音，啊，竟还有这种衣物。如英道，还是第一次听说。听完陆晨定制衣裳的具体要求后，柳如英俏脸刷的一下变得通红无比，像是发现什么新大陆一般，既惊讶又好奇。面对这般羞煞人的要求，若是换做他人，柳如英便会认为对方这是在故意调戏他，早就一顿乱棍将其扫出去。可眼前之人可是对他有大恩的陆晨，不知如英姑娘能否效劳？老不正经的陆晨眼神直勾勾地看向柳如英询问道。显然他所说的衣物正是在蓝星的各种贴身制服。唯一令陆晨感到可惜的是，这个系统商城也并非是万能的，里面什么都有，唯独少了这些，否则他也无需这般大费周章。这是自然，如英愿为前辈效劳。柳如英满脸红晕地回答道。那便好，尽快做好，然后送于陆家即可。说罢，陆晨便转身准备带着穆佩林3女返回陆家。前辈这边要走了吗？见状，林环连忙上前送行。好，随着一道震天动地的龙吟声响起，万丈苍穹之上，9条天道苍龙拉着龙辇出现。待穆佩林、宋玉以及小柔坐上龙辇之后，9条天道苍龙快速消失在了视线之中。不愧是前辈，连座驾都如此威武雄壮。望着陆晨离去的背影，林环不禁感慨道：陆家。不过片刻，陆晨便回到了清源镇。如今已经天色渐晚，一道靓丽倩影正端坐在小院中，安静地等待着陆晨回来。晨儿听到天空中传来一道震耳欲聋的龙吟后，华清影俏脸一喜，抬头看向上方。影儿，我回来了。陆晨身形一闪，便瞬间来到了华清影身旁。影儿，你看我给你带了什么？说罢，陆晨迫不及待地将那枚玉绣流风簪递到华清影面前。望着眼前的玉绣流风簪，华清影当即俏脸一红，站在陆晨面前扭捏作态，像极了一个乖媳妇。没想到晨儿，你这不解风情的大猪蹄子，还有这般细腻的心思。华清影回眸一笑，俏脸风情万种的凝望着陆晨。那当然，影儿可还喜欢？俏脸绯红的华清影轻轻点了点琴手。对于如今身份的转化，她还没来得及完全接受。但不一会儿，嗅觉敏锐的华清影则闻到了陆晨身上不同于穆佩林、宋玉还有小柔的幽香，一股如高山圣莲的芬芳，另一股则似妖艳牡丹。哼，恐怕晨儿还是难改那花花肠子，又去祸害哪个良家闺女了。华清影话锋一转，凤眸直勾勾地看向陆晨。可，哪有？影儿，你可别乱说。见在外偷腥被识破，陆晨有些尴尬地挠了挠头角，便道：好了，影儿别生气了。下一秒，陆晨大手伸出，当即搂过了华清影那温软无骨的柳腰，月滑如雾。华清影身穿一袭白色长裙，冰肌玉骨，婀娜的身姿，感受着怀中的温润如玉。于是陆晨情不自禁地俯下身子，将那诱人朱唇堵住。在月华照映下，华清影的娇躯与陆晨紧紧相贴。晨儿，只见华清影媚眼如丝地看向陆晨。见状，陆晨当即心领神会，抱起怀中的华清影就朝屋内走去。与此同时，合欢宗身形凌乱的水媚音回到合欢宗后，
立刻对外宣布要清修闭关。那个可恶的小贼！水魅鹰好齿紧咬红唇。魅鹰！就在这时，清脆的声音忽然响起，伴随着一阵香风扑鼻而来。只见一道倩影忽然闪至水魅鹰身后。魅鹰，你这是怎么了？来人乃是一位身着一袭低胸束腰紫色长裙的美妇，那柔软的丝绸紧紧贴合着她曼妙身躯，简直风韵犹存。此人正是合欢宗大长老，也是水魅鹰的师尊周芷蝶，同时也是一位巅峰大帝。见到水魅鹰这副异样神情，周芷蝶不由蹙眉一皱，红唇轻启，询问道：“徒儿拜见师尊。”禀报师尊，徒儿没事，只是修炼一时出了岔子。闻言，水魅鹰缓缓转身，朝着周芷蝶俯身跪拜行礼道：“对于在香龙城被陆晨破去处子之身的事，他可不敢告诉眼前的师尊。”察觉异样的周芷蝶当即凤眸一瞪，强大的神识之力扫过眼前的水魅鹰。不料下一秒，周芷蝶红颜盛怒，娇声呵斥道：“你的处子之身何时被破的？是何人所为？”“师尊，弟子。”面对周芷蝶的怒然大怒，跪在地上的水魅鹰娇躯微微颤抖，迟疑了半点也没能说出口。他总不能说是他上门想要魅惑对方，结果作茧自缚，还将清白之身搭了进去。罢了，事已至此，为师也没必要细究太多。既如此，你这合欢宗魔女之位可以卸下了，从此你便不再是为师的弟子。说罢，周芷蝶闭上双眸，转身就欲要离去。微风徐来，紫色裙摆轻轻飘动，宛若一朵盛开的紫罗兰，凹凸有致的曼妙曲线，恰到好处地勾勒出她成熟的气质。别，师尊，求你别抛弃魅鹰。见状，水魅鹰当即花容失色，一双凤眸噙着泪水，上前一步，死死抓住周芷蝶细腻白皙的脚踝。你已不是处子之身，原因不再纯粹，已不适合修炼合欢圣典，也不再是为师弟子。作为合欢宗魔女，所修的合欢圣典必须保持处子之身，否则修炼速度将大打折扣。因此，周芷蝶果断抛弃了水魅鹰。话音刚落，周芷蝶浑身气息一震，将水魅鹰震退而去后，身形一闪离开了这里。师尊！大殿之中传来水魅鹰哀戚的声音。离开水魅鹰的寝殿之后，周芷蝶俏脸露出一抹不忍却又带着一丝解脱的神情，红唇的难道：“看来冥冥之中似有命运的安排。无图魅鹰，看到你跳出此劫，为师便彻底放心了。”说罢，周芷蝶扭着翘臀，逐渐消失在了黑暗之中。画面一转，瑶池圣地。在夜幕的照映之下，瑶池圣地空气中到处充斥着花香扑鼻，身穿粉色宫裙的粉黛少女各处穿梭参见圣女。望着瑶池仙舟终于返回圣地，所有瑶池弟子皆娇声拱手行礼道：“圣女殿下，可有带回造化仙灵露？”为首的一位准帝长老见状，连忙带着身后一众瑶池长老上前急忙询问出声：“诸位长老，月禅信不辱命，将造化仙灵露带回来了。”随着一道空灵却又带着一丝沙哑的声音响起，江月禅面露复杂之色，从仙舟之上走了出来。只见江月禅此时已经换了一身粉色衣裙，双肩披着薄如蝉翼的霞纱，丰腴圣洁的玉体被粉裙紧紧包裹，高耸玉峰，毫无赘肉的平坦玉腹，薄薄的朦胧之色将这曼妙曲线遮掩，若隐若现。在仙舟中，江月禅可是里里外外仔仔细细地冲刷了好几遍，这才将那股奇怪的味道从圣洁娇躯中驱散。圣女殿下，你的声音。那位准帝长老也面露狐疑之色，若有所思地看向江月禅，并询问道：“没什么，最近身体有恙而已，并无大碍。”江月禅连忙咳嗽几声来掩饰内心的尴尬和羞涩难堪。想到之前的种种，这位圣洁仙子内心便升起阵阵强烈的不适和反差。对了，圣主的情况怎么样了？为了掩饰尴尬和不堪，于是江月禅立刻将话题转移到瑶池圣主身上。那位准帝长老闻言哀叹了一声，回应道：“回禀圣女，在你离开的这段时间，圣主的情况每况日下。如今那月魔毒已经蔓延到了圣主浑身经脉中，若没有造化仙灵露，恐怕坚持不了多久了。”此话一出，江月禅内心一惊，当即把先前不堪的种种抛之脑后。快进宫！心急如焚的江月禅身形一闪，立刻朝下方的瑶池大殿而去。一座偌大的圣泉池水坐落于大殿深处，此圣泉被称为瑶池，也是圣地的由来所在。只见此时瑶池之前汇聚了一众粉裙身影，而在瑶池圣泉的水面中央，一位青丝如瀑、鼻梁高挺、身穿一袭冰蓝色琉璃裙的美妇正静静躺在那儿。那美妇风韵犹存，她正是当今瑶池圣主于白薇。作为巅峰大帝的她，不过此时却面色惨白，原本如鹰的唇瓣也被黑色污染，体内的怨魔毒正在不断侵蚀着她的玉体，而身下的瑶池正为她源源不断地输送着精纯的天地之力，以压制其体内的怨魔毒。圣主！手持造化仙灵露的江月禅连忙朝瑶池而去，参见圣女。见状，所有汇聚在此处的弟子长老皆向江月禅拱手行礼道：“太好了，是圣女！圣女手上的拿的那瓶是造化仙灵露，好精纯的能量，不愧是造化仙灵露，这下圣主有救了。”江月禅一出现，顿时点燃了一众瑶池弟子长老的希望。圣主，月禅不负所托。说罢，江月禅伸出玉手，立刻将手中的造化仙灵露尽数滴落在于白薇体内。
造化仙灵露作为天地内最为精纯且圣洁的能量，乃是怨魔毒天然的克星。在一接触的瞬间，于白薇娇躯表面立刻涌出了浓浓黑雾。不多时，怨魔毒从其体内被彻底驱散。很快，只见于白薇的脸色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红润。婵儿从沉睡中苏醒，于白薇意识恍惚，并缓缓起身，参见圣主。下方的所有弟子、长老饱含热泪的拱手行礼道：“婵儿，你做得不错。”醒来后，于白薇体内的灵力快速恢复。但看到江月禅的第一眼，便一眼洞穿了后者身上的端倪。于是，于白薇凤眸深邃地凝视着江月禅，脸上尽显复杂之色，旋即又转身看向下方的众人。众弟子长老听令，在此继续加固封印，一定不能让瑶池下的魔头挣脱出来祸害人间。颇具威严的声音响彻大殿。遵命。话音刚落，在数位准地长老为首，在场众人皆凝聚灵力，往瑶池中的封印大阵灌输而去。婵儿，你随我来。下达完命令后，于白薇轻踏莲步，身形一闪，消失在了原地。是。江月禅脸上写满挣扎之色，一双玉手紧紧拽住身下的裙摆，神情扭捏。显然，从于白薇的脸上的表情上看，一切都已经瞒不过了。毕竟巅峰大帝的神识何其强悍！愣在原地许久之后，江月禅这才紧跟了上去。两人一前一后来到一处幽静洞府中后，于白薇开门见山，当即询问道：“婵儿，你现在应该不是完璧之身了吧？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冰冷的声音在四周回响。于白薇蹙眉紧皱地看向江月禅。闻言，江月禅娇躯一震，冰冷刺骨的话好似一根锋锐的魂针一般，深深地刺入了他的内心。圣主，我扭扭捏捏了半天，江月禅这才极难为情地将先前香龙城之事尽数说出。听完他的讲述后，于白薇紧蹙的眉头这才松开，于是缓步上前，将他轻轻拥入怀中。婵儿，道真是为难你了，是为师不好。待将瑶池之下的那个魔头彻底封印后，为师定会亲自前去陆家，为你讨还公道。作为江月禅的师尊，又兼养母，他十分清楚前者冰清玉洁、圣洁无瑕的性子，因此也十分清楚此刻的他内心有多么痛苦与挣扎。不，圣主，经过月禅的一番了解，那人就是天眼圣地的女帝夫君，实力通天，疑似是一尊神灵。瑶池圣地可万万的对不起这等强者，而且这件事说到底也是月禅自愿的，也怪不得他。说完这番难以启齿的话，江月禅红唇紧抿，于是又羞愧地低下了头。说到底还是为师的错，竟让你受了这么大的委屈，甚至为师还没那实力为你讨还公道。于白薇眼中满是心疼，心中充满了对江月禅的愧疚。知晓对方竟然是一尊神灵后，心中的愧疚更加浓郁了。圣主无需如此，当初是您把月禅带到圣地，连月禅的命都是您救的，所以月禅为圣主做出点牺牲也不算什么，还请圣主收回刚才那番话。江月禅则摇了摇头，一双清澈的大眼睛看向于白薇说道：“圣主，月禅想要清修一段时间。”闻言，于白薇点了点琴手说道：“去吧，期间无人会前去打扰你。”以江月禅清冷圣洁的性子，这件事极有可能给他带来心魔，稍微处理不当，甚至会令道心蒙尘。目送江月禅离去的背影，于白薇玉手紧握成拳，丝丝鲜血从拳缝中渗出。回到瑶池大殿，此时的众长老弟子正齐心协力地在为封印大阵中灌输能量，而于白薇也连忙运转体内庞大的地威，进一步加固封印大阵。圣主，这下这魔头应当很长一段时间会消停下来了。一位准地长老缓缓开口道：“但即便如此，也依旧不可放松警惕。从今日起，每日都必须至少有2位准地长老坐镇于此，一旦瑶池有任何风吹草动，立刻向本座禀报。”于白薇神情凝重地郑重说道：“对于关押在瑶池下方的那个魔头，他可是深切体会过其可怕之处。先前魔头强势想要破开封印，他所中的怨魔毒，正是当时为了阻止他才被种下的。那魔头在被封印之前可是实打实的半神，只不过被封印在此时就已是重伤之躯，又加之瑶池的镇压，让他的伤势无法恢复，这次被短暂封印。”翌日，陆家小院屋内，床榻之上，华清影浑身香汗。此时华清影如同一只小猫般望着怀中的家人，那一抹娇艳如樱的红唇。陆晨又情不自禁地俯下身子堵住红唇。冤家。华清影面色极为红润，他玉手不满地朝陆晨胸膛处捣鼓了2下。情到深处，屋内又再次春意盎然了起来。过了许久之后，日上三竿，陈少爷，你又在欺负花姐姐了。在小院内，小柔见此一幕，当即双手叉腰，腮帮子高高鼓起，一脸气呼呼地看向陆晨。小柔，姐姐没事。华清影走到小柔面前，望着眼前气呼呼的小柔，顿时感觉甚是可爱，于是他情不自禁地伸出玉手，好好的揉了揉小柔那圆润柔软的脸颊。华姐姐。小柔伸出一双胖乎乎的小手，随后气不过的小柔又说道：“华姐姐，要是下次陈少爷还这么欺负你，你记得告诉小柔，小柔帮你一起对付陈少爷。”此话一出，华清影讪讪一笑：“嘿呀，小柔，谁才是你少爷？你个小丫头，怎么天天胳膊往外拐？”
陆晨则双眼瞪直，直勾勾地看向小柔，略，而小柔则俏皮地向陆晨吐了吐粉嫩的小舌头。嘿，小丫头，我看你是欠收拾了。说罢，陆晨身形一闪，当即一把拉起小柔，挨茬儿，颖儿，小柔，最近我要离开一段时间。突然，陆晨缓缓开口道。此话一出，一旁的小柔华清影则面露诧异之色，是要回天眼圣地吗？华清影红唇轻启，清冷的声音响起，出来这么久，也是时候回去看看了。陆晨点了点头，回答道：呜，陈少爷这么快又要走了？陈少爷别走。而小柔则带着一丝哭腔，满脸不舍地往陆晨怀中扑去，闹腾的不让他走。小柔乖，少爷很快就会回来看你的。看向怀中的小柔，陆晨轻笑一声，大手揉了揉她的脑袋瓜，并出声安慰道：哼，晨儿这个花心大萝卜，肯定是想念你那个在天眼圣地娇滴滴的女帝娘子吧？你想去便是了。闻言，华清影则一脸傲娇地撇过头去，嘴硬地说道：见华清影这副模样，陆晨嘴角不禁抽了抽，脑海中已经可以预料到几女见面时的修罗现场。哼，花心大萝卜。听着里边传来那不堪入耳的声音，华清影转头闭上双眼。过了许久之后，神清气爽的陆晨向华清影和小柔告别道：颖儿，小柔，我去就回。说罢，陆晨身形一闪，瞬间消失在了原地。陈少爷一定要早些回来看小柔啊！小柔挥了挥手，一双大眼睛中噙满了泪花，目送陆晨离去。而华清影望着陆晨离去的背影时，内心也升起一抹恋恋不舍。画面一转，3道气息强横的身影划破天际，进入到了南疆的范围。这里便是南疆吗？灵气还真是稀薄，若不是为了调查分阁主遇害之事，本帝说什么也不会来这鸟不拉屎的鬼地方。一位身披道袍的光头男子满面鄙夷地说道：行了，就别啰嗦了，早点调查清楚，就早点离开。也不知在这破地方是哪个不知死活的家伙，竟敢杀害我天机阁分阁主。另一位头戴斗笠、单手持剑的男子也表示道：从消息的种种来看，似乎都是在指向天眼圣地，就先去那儿看看。最后一位手持罗盘的老者陈生开口说道：这3人皆是来自天机阁，且修为都达到了恐怖的极道大帝。3人来到苍玄道州的南疆之地，为的便是调查此处分阁主之死。天机阁势力之大，散落于3000道州各处，不仅阁中的大帝强者数不胜数，甚至听闻还有神灵坐镇，所以这也是为何天机阁分阁在南疆无人敢惹的原因所在。好，那便去那什么狗屁天眼圣地看看。光头大帝率先朝天边疾驰而去，还是小心谨慎些的好。天眼圣地那女帝据说也是一位极道大帝，旋即剑修大帝以及那位罗盘大帝也紧跟其后追了上去。不一会儿，天机阁的3位极道大帝来到了天眼圣地上空。与此同时，女帝寝宫内，一道身穿一袭冰蓝色仙者裙的倩影正双腿盘坐，努力炼化眼前的神格碎片。只见她拥有着绝美倾世之仙颜，肌肤粉雕玉琢，一双大眼眸似迷蒙着水雾，红唇玉齿间闪烁着晶莹的光泽，在倾世仙颜之下又透着一抹神圣的清冷，宛若一尊万年不化、冰清玉洁的冰美人。冰蓝仙裙包裹下，难以遮蔽那凹凸有致的曼妙娇躯。感应到有3道极为强横的气息降临，洛清仙立刻睁开双眸。3位来自天机阁的道友，不知前来天眼圣地所谓何事？洛清仙身形一闪，瞬间来到了3人面前，红唇轻启，并询问道。随着一道微风徐来，一抹裙摆衣角被微微荡起。天眼圣地上空，洛清仙身姿轻盈地站在虚空之上，青丝如瀑，头戴凤冠，身披霞帔，一双修长玉腿亭亭玉立，倾世绝美的仙颜之下似有飘渺仙雾遮掩，为她风华绝代的气质又增添了一丝圣洁，宛若天上谪仙，一世独立。突破真神后，洛清仙浑身散发着不容亵渎的仙气，没想到在这蛮夷之地竟还有这般美人。望着眼前粉黛绝世的洛清仙，那位光头大帝眼睛都不由看直了。站在他旁边的剑修大帝和罗盘大帝也愣了片刻，旋即道出了此番来意。这位道友，吾等前来只为调查分阁主被人所害一事，天机阁威严不容任何人挑衅，还望道友能与吾等走一趟。罗盘大帝语气沉稳地说道。闻言，洛清仙蹙眉微皱，红唇轻启，回应道：此事与本帝何干？本帝给尔等3息时间离开天眼圣地，否则后果自负。洛清仙充满威严的冰冷嗓音回荡四周，发生何事了？居然是天机阁来人！这3人身上的地威好生恐怖，他们是来向女帝问罪的，这该如何是好？很快，上方盘桓的强大气息惊动了天眼圣地的众人。听到动静后，以玲珑仙子、百花仙子为首的9天玄女很快便赶了过去，站在女帝身后，凤眸紧紧盯着前方的天机阁3人。哈哈哈，好大的口气！就凭这句挑衅天机阁威严的话，本帝是必要将你捉回天机阁。还有你身后这9位水灵动人的绝色仙子，如此美妙佳人，本帝还没尝过呢。那光头大帝放肆大笑一声，伸出舌头舔了舔干巴的嘴唇，旋即眼神肆意地在洛清仙以及9天玄女那凹凸曼妙的娇躯上来回扫视。此话一出，玲珑仙子、素心玄女等人气的咬牙切齿，俏脸愤恨。哼！听到这话，洛清仙俏脸也彻底冰冷，随即也不再过多废话。随着他意念一动，
体内的神格之力骤然爆发。下一秒，一道极为强横的空间切割之力十分诡异的凭空出现。刹那间，那位光头大帝的笑声戛然而止，肉身连带神魂一同被空间切割之力泯灭为齑粉。什么？这股力量，不好，此人竟是一尊神灵！快走！一位极道大帝就这么被瞬秒了。见此惊骇一幕，那位剑修大帝以及罗盘大帝当即脸色大变，惊慌失措，下头也不回地朝远处遁逃而去。能够做到这种地步的，唯有神灵方可做到。两位现在才想走，不觉得有点晚了吗？望着两人遁逃而去的身影，洛清仙凤眸冷冰冰一瞪去，等等，我们可是……然而不等他们把威胁之语说出口，一股彻骨的寒冰法则之力就将其笼罩。不过瞬息之间，两人浑身凝结冰霜，化作漫天冰渣，陨落当场。临死之际，两人都怎么也想不通，在这小小的南疆之地，竟然还诞生出了一尊神灵。神灵之下，皆为蝼蚁，极道大帝也毫不例外。女帝大人，您的实力！站在洛清仙身后的玲珑仙子以及百花仙子等人，皆满脸震惊地看向前者。面对只手遮天的天机阁，他们没想到洛清仙出手竟如此果断，也更加意外于其实力的强大。收拾好残局，留下一句话后，洛清仙身形一闪，便消失在了原地。是。九天玄女拱手领命道。数个时辰过后，女帝请功。一座被朦胧雾气所笼罩的仙池中，洛清仙窈窕的身影正站在仙池旁。只见她玉手微微抬起，勾住了束缚在腰间的裙丝衣带。下一秒，双肩所披的禅意轻纱散落而下。这个过程就像是含苞待放的花苞，逐渐绽放舒展鲜艳的花瓣。旋即，洛清仙整个身子进入冰冷的池水中，只露出一个满脸红晕的脑袋浮在水面。这个猪蹄究竟什么时候回来？此刻，冰冷的池水浸湿了洛清仙那薄如蝉翼的小衣。新婚第二天，陆晨这个新郎官便潇洒自如的一人跑去外面逍遥，独留洛清仙这个仙子空手归房。只见玉肌百里透红，在冰冷池水的浸泡下，洛清仙脸上的红晕这才缓缓消退而去。呼，片刻之后，洛清仙俏脸再次泛红，有些羞耻的抬起玉手：“娘子，你在干嘛呢？”就在洛清仙面色红润、意乱情迷之际，一道声音忽然从耳边传来：“呀！”耳边突然传来的呼唤声，顿时将陷入迷离中的洛清仙打断，吓得她娇躯一颤，花容失色。这样子像极了一个偷腥的小猫被主人当场逮住的场景。明明他在仙池之外布下了隔绝阵法，无人可以前来打扰他。待洛清仙回头看去，只见仙池边正蹲着一道熟悉的身影。你这小冤家，怎每次都这么吓人的突然出现？也不知道打声招呼，太没礼貌了。见到陆晨居然在这时候回来，惊魂未定的洛清仙俏脸绯红，红唇轻抿，声音颤抖着，极力掩饰心中的尴尬。哦，娘子，你我之间还需要这般讲礼仪，是不是太见外了？望着洛清仙那一副羞愧模样，陆晨则咧嘴一笑，脸上露出一抹暗含深意的笑容，眼神中带着一丝戏谑。你似乎察觉到了陆晨那别有用意的目光，洛清仙当即羞愧难当，脸上发烫，简直无地自容的他立刻将脑袋也埋进水中，不敢直视陆晨那轻佻的眼神。完了，这下彻底没法见人了。方才一幕肯定被陆晨一览无余，冰清玉洁、不染凡尘的圣洁形象彻底在陆晨面前崩塌。洛清仙如今只想找个地缝钻进去。嘿嘿，娘子！陆晨纵身一跃，直接跳入仙池之中。漫天水花飞溅，洛清仙见状，急忙双手环抱于胸前，语气颤抖地说道：“你先别过来。”洛清仙俏脸发烫，想到自己这位圣洁仙子居然能做出这般羞煞人的举动，而且恰好被陆晨撞见，羞涩难耐的他自觉无颜面对陆晨。陆晨心中顿生趣味，于是伸手轻轻搂过洛清仙柔软细腻的柳腰。娘子，都是为夫的错。感受怀中的香风软玉，陆晨柔声挑逗道：“住嘴，别说了。”听到耳边传来的话，怀中的洛清仙俏脸绯红，一脸羞答答的玉手抵在陆晨的胸膛之上，眼神躲闪间将身子侧过去，不敢面对陆晨那直勾勾的眼神。另一只玉手则探出堵住了陆晨的大嘴，不让他继续说下去。嘿嘿，嘴角微微勾起的陆晨露出一抹暗含深意的微笑。呼，一脸羞答答的洛清仙紧闭凤眸，红唇微张，吐出丝丝热气，皓齿轻咬葱指，连耳根都红透了。陆晨情不自禁地俯下身子，堵住了那娇艳晶莹的红唇。而不一会儿，面红耳赤的洛清仙情到深处，眼神迷离，顿时原本平静的水面逐渐变得波涛汹涌，荡起一阵阵涟漪。过了许久，洛清仙面上满是红润之色，像是春雨滋润过后的空山新雨。夫君，你这几日都去哪了？洛清仙红唇轻抿，面色红润地靠在陆晨肩膀上，双手搂着其脖颈，一脸神清气爽的陆晨将先前在陆家所发生的事都娓娓道来。哼，臭夫君还真是去外面一个人逍遥快活去了。在听闻陆晨这些日所发生的事情后，洛清仙当即穷鼻一皱，冷哼一声道：“又是魔女，又是圣女的。”在陆晨离开的这段时间，洛清仙不知怎地，脑海中总是会回想起与前者的翻云覆雨，可没想到这次如此丢脸，竟然被陆晨逮了个正着。这确实是为夫的错，不过倒没想到冰清玉洁的娘子竟还有这一面，这可着实令为夫吃惊呢。陆晨嘴角勾起，继续挑逗道：“住嘴！”
我才没有，你别乱说。闻言，洛清仙一脸羞愧，当即用玉手紧紧捂住俏脸，不敢抬头看向陆晨。片刻之后，实在忍受不了陆晨那直勾勾看他的眼神，于是洛清仙落荒而逃。望着洛清仙那狼狈逃离的身影，陆晨不禁咧嘴一笑，并没有选择追上去，毕竟自家娘子的矜持还是需要维护一下的。旋即，陆晨也起身回到仙池边上，并躺在了旁边的长椅之上。这时的玲珑仙子、素心玄女等人也走了进来，个个身姿窈窕的九天玄女身穿轻纱仙裙，开始翩翩起舞。不错，再往下按点。往左，妩媚妖娆的火凤仙子正为陆晨垂肩捏背。躺在长椅上的陆晨双眼微眯，看着面前翩翩起舞的九天玄女，心中无比惬意。在扭动舞姿之中，透过薄如蝉翼的轻纱，玲珑玉体的曼妙曲线若隐若现。巴士旋即，陆晨一把搂过妖媚的火凤仙子，和她讲起了成功秘诀。另一边的玲珑仙子、百花仙子也急忙凑了前来，洗耳恭听。数个时辰之后，只见在火凤仙子、玲珑仙子等人的注视下，陆晨身形一闪离开了此地。也就在此时，九天玄女收到了洛清仙的传唤，不敢怠慢的他们于是连忙整理好了仙裙，赶忙前去参拜。一时大殿中，九天玄女很快便赶了过来，朝着洛清仙微微欠身行礼道：“参见女帝。”你们。洛清仙点了点头，但转头看过去时却神情一愣：“哎，没事，本帝找你们前来是为了……”见此一幕，洛清仙瞬间明白过来发生了什么，于是无奈叹息一声后，对着九天玄女说道。画面一转，圣元峰，只见一道倩影正站在大殿之前，一双水灵灵的大眼睛望眼欲穿的看向远处，似乎是在期待什么归来。那美妇身穿一下低胸束腰的蓝色长裙，香肩垂下的轻纱将她那丰腴妖娆的玉体包裹住，恰好凸显出了她那风韵犹存的气质。娘亲！一道清脆悦耳的娇呼声从殿内传来。听到呼唤声的穆婉清扭转过身，一个肌肤粉雕玉琢、面容稚嫩的娇小身影扑进她怀中。娘亲，你说陈哥哥到底什么时候会回来啊？刘巧儿瞪着一双乌黑圆溜的大眼睛，宛若一个瓷娃娃般向穆婉清娇声询问道。这话顿时将穆婉清给问住了，眼神躲闪，一时也不知该怎么回答。陈哥哥会不会把巧儿给忘了？说完这话，刘巧儿大眼睛瞬间噙着水雾，小嘴巴委屈巴巴的瘪了下去。见状，穆婉清也满脸苦涩，揉了揉刘巧儿的脑袋。说实话，就连穆婉清心里也不敢打赌陆晨的想法。徒手生思大地，一念缔造大圣，像陆晨这般通天存在，身边红颜定然不缺，会不会将他抛弃？穆婉清内心也没个准数，只是期望陆晨别忘了他。呵呵呵，是谁家的小哭包啊？这么可爱的钱儿，陈哥哥怎舍得抛下？就在这时，一道清脆的声音从远处悠悠传来。循声望去，只见陆晨白衣飘然的身影突然降临。圣元峰，陈哥哥！见状，刘巧儿小脸一喜，娇小玲珑的娇躯扑进陆晨的怀中，一双小手紧紧搂住后者的脖颈。看见陆晨到来，刘巧儿方才脸上的阴霾瞬间散尽，用着她那略带婴儿肥的脸颊，使劲往陆晨怀中蹭了蹭。望着怀中的小挂件，陆晨宠溺一笑，伸出一双大手揉了揉刘巧儿的脑袋。陆晨徒儿，你回来了。这时，穆婉清俏脸绯红，也朝陆晨缓缓走来。在低胸束腰裙的包裹下，那纱衣被压出一道道褶，风韵犹存的成熟气质被展现得淋漓尽致，妖娆的身姿宛若一颗水蜜桃般。师娘，之前外出家中有事，现在我回来了。穆婉清来到跟前，一股芬芳的清香顿时扑鼻而来。陆晨点了点头说道。望着眼前妖娆多姿的穆婉清，陆晨顿感体内生出一缕邪火，似乎察觉到了他那火热的目光。穆婉清俏脸一红，但碍于浅儿还在，眼神还是有意无意的躲闪。心领神会的陆晨略施手段，只听怀中的浅儿便打了一个哈欠，并用小手揉了揉大眼睛。哈，怎么回事？浅儿突然觉得好困呐。不一会儿，刘巧儿便将头靠在陆晨的肩膀上，沉沉的睡去了。浅儿乖，困了就回屋里睡吧。望着在怀中已经熟睡过去的刘巧儿，陆晨当即抱起她回屋里去。穆婉清也紧跟其后，将浅儿轻放于床榻之上后，陆晨转身一把将穆婉清搂在怀中。呀！面对这突然袭击，穆婉清显然被吓了一跳，软玉香风入怀。陆晨望着怀中娇艳欲滴的穆婉清，以及那身姿婀娜，顿时令他欲罢不能。旋即，陆晨俯下身子，当即堵住了那娇艳如鹰的红唇。怀中的穆婉清娇躯一震，象征性的挣扎了几下。在这之前，穆婉清每日都望眼欲穿，顿时屋内便传来一阵阵木床吱嘎吱嘎的摇曳之音。3个时辰后，穆婉清俏脸重新恢复红润之色，脑袋深埋在陆晨的怀中。坏徒儿，一回来就知道欺负我。感受到浑身传来的酸痛，穆婉清语气有些埋怨道：呵呵，谁让你如此诱人，真是难消美人福。一脸神清气爽的陆晨将双手枕在后脑勺之上，缓缓开口回应道。贫嘴。被陆晨这一番夸赞，穆婉清莞尔一笑，总算释解了这几日内心的烦闷。与此同时，天玄道州天机阁天机神殿内，周星闪烁，一缕缕天机之力笼罩其间。3位身穿道袍、气息如烟的身影相围盘坐于蒲团之上，在3人头顶，一面玄镜悬浮在半空之中。很快，洛清仙衣媚飘飘的倩影
出现在玄境之中。画面中的洛清仙抬手间便秒杀了天机阁的3位击到大地，下一秒画面消失，而天机神殿内却陷入了长久的死寂。哀悼真是出乎意料之外，神阁之力，这位来自苍玄道州的女帝竟是一位真神，没想到在这贫瘠的3000道州还能诞生出一位真神强者。一道叹息声将这份死寂打破。围坐在天机神殿内的3人，正是如今天机阁实际最高掌控者栖霞半神、苍玄半神以及太虚半神。准备通知下去吧，咱们3个老家伙亲自登门赔礼道歉，否则来自一位真神的怒火可不是我们天机阁所能承受的。苍玄半神紧闭着的双眼此时也微微张开。不过令老夫有些好奇的是，这位女帝究竟是从何处得来的神阁碎片？吾等之前寻遍3000道州，也没有发现一丝神阁碎片的踪迹。太虚半神语气沉吟道，在3000道州，他们这些所谓的神灵都只不过是一些没有掌控神阁之力的半神而已。真神与半神之间也有一道难以逾越的鸿沟，掌控神阁之力才可称之为神尊。半神说到底还不是真正的神灵，只不过是个伪神罢了。别管这么多了，事已至此，即刻出发吧，希望能够平息他的怒火。栖霞半神率先站起身，旋即身形一闪，体内半神之力喷涌而出，朝着苍玄道州的方向破空而去。哎，走吧！苍玄半神、太虚半神见状，也连忙紧跟其后。3大半神的威压齐出，几乎震动了整个天玄道州。在3000道州中，半神便是站在了修为顶点的存在。天机阁3大半神一出，不知惊动了暗中多少强者的眼线。不久之后，一个足以震惊整个3000道州的消息被传出，天机阁的3位半神老祖竟然亲自前去天眼圣地登门致歉，还赠送了许多天灵地宝进行赔罪。拥有3位半神坐镇的天机阁，即便放到整个3000道州中也算名列前茅，而一个从未听说过的天眼圣地竟然能让天机阁3位老祖齐齐登门赔罪。这个震撼人心的消息传遍各地，一时关于天眼圣地各种消息在3000道州中疯狂传播。我可是听说了，天眼圣地拥有真神强者，能让3位半神不惜自降身份登门赔罪，也恐怕只有真神强者能做到吧。可不止，我是天机阁弟子，听自家老祖说，天眼圣地还不止一位真神。盛元峰，只见穆婉清面色红润的瘫坐在床榻之上，白皙的肌肤沾染着滴滴香汗，细若倩柳的腰身，你是真一点也不知道怜香惜玉，呵呵呵。而陆晨则一脸享受的双眼微眯。对了，陆晨徒儿，还有一件事需要和你说一声。穆婉清忽然开口说道。哦，何事？穆婉清回答道，前些天你的那位小师妹忽然回到了圣元峰，而且师娘看她一副忧心忡忡的模样，说是来寻你的，还特意嘱咐师娘若你回来后要将消息传于她。闻言，陆晨微微一愣，脑海中忽然浮现出了一道娇小玲珑的美丽倩影。小师妹前来寻我作甚？她现在身在何处？内心涌现无限好奇的陆晨开口询问道。记忆中的小师妹性格清冷寡淡，几乎与她并无交集，为何会突然来寻她？穆婉清眼神迷离，眉眼如丝的凝望着陆晨。她十分清楚，以如今陆晨的实力，身边的痴情红颜必定不会少。又是3个时辰过后，两人这才依依不舍地分开。娘亲，你怎么了？刘巧儿这个小丫头也睡醒了过来，皱了皱穷鼻。巧儿，娘亲没事，你到旁边玩去，娘亲待会与你陆晨哥哥还有要事。穆婉清红唇轻启，露出苦涩一笑，随即苍白无力地说道。而反观陆晨，则完全像个没事人一样走了出来。师娘，走吧，先去看看这位小师妹找我究竟所为何事。在陆晨的催促之下，穆婉清便和他一起朝圣元峰另一边走去。画面一转，圣元峰某处瀑布之下，一座小茅屋正坐落于此。在3000河水倾斜的瀑布下方，此时正站着一位朦胧倩影。只见那道倩影身材高挑，体态轻盈，肤如白雪，身披一袭紫衫，头上还梳着2个长长的小辫子。此人正是陆晨的小师妹林雪柔。这位小师妹玉臂白皙，精致的俏脸带有一丝婴儿肥，被紫衫裙包裹下的胸脯鼓鼓囊囊。哎，也不知陆师兄什么时候能回来。林雪柔站在瀑布之前来回踱步，圆润清冷的俏脸写满愁容，清冷的神情中透着高贵，宛如冬日初雪，纯净而不染尘埃。定睛一看，裙摆下那双修长玉腿还被白丝罗袜包裹。不过若是真见到了陆师兄，我又该如何面对他？林雪柔内心充满了各种纠结，毕竟之前在圣元峰时，性子清冷的她内心可是一直不怎么看得起陆晨这位记名弟子。当初更是在得知师父在外陨落后，就不再打算回圣元峰，可如今却……一时间，林雪柔顿感羞愧自惭。雪柔徒儿，陆晨回来了。就在林雪柔一脸纠结犯难之时，一道沙哑的声音从身后传来，打乱了她内心的思绪。师娘，你这是怎么了？林雪柔循声望去，不过在看到穆婉清正一手叉腰，脸上满是疑惑的出声询问，并连忙上前搀扶。可没事，不过陆晨却给你带到了，师娘不便打扰你们了，你好自卫自吧。穆婉清用几声咳嗽来掩饰内心的尴尬，临走时还用一种暗含深意的深邃目光打量了林雪柔一番。哎，师娘。还不等林雪柔挽留，穆婉清又迈着一瘸一拐的步伐离去。小师妹，好久不见，别来无恙。
一道衣袂飘飘的身影走来，陆晨望着眼前这位如冬日初雪般的小师妹，缓缓开口说道：“陆师兄，好久不见。”见到陆晨走到身前，林雪柔神情立刻变得极为紧张，一双胖乎乎的玉手紧拽着身下裙摆，声音忐忑地说道：“小师妹有事找我？”陆晨开门见山，当即开口询问道：“林雪柔低垂着脑袋，似若闻音地回应了一句：“师妹前来，确实是有事相求于师兄，不过还是请师兄先一步屋内吧。”说罢，林雪柔便将陆晨热情地邀请进屋内。呵呵，师兄倒是没想到有一日还能光明正大的被邀请进师妹闺房内。刚一进屋，一阵淡雅清香便扑鼻而来，映入眼帘的房间布局尽显朴素，这不禁令陆晨回想起之前有一次，几个师兄联合他一起偷偷溜进小师妹的闺房中，不过却恰好撞见林雪柔回来，几个师兄遁速高明，一个转身就纷纷跑没影了，而独留陆晨一个人在风中凌乱。以林雪柔清冷的性子，后面可想而知，陆晨也是被他教训了一顿，狼狈仓皇而逃。噗嗤，陆师兄还记得那时的事儿呢？听到陆晨的感慨后，林雪柔俏脸通红，不禁掩嘴一笑。陆晨缓缓落座，旋即就一脸好奇地看向眼前紧张局促的林雪柔，问道：“小师妹，以往之事你我都不必介怀，师兄记得当初你可是提前离开圣地，返回家族中去了，为何如今又跑回来找我？”闻言，林雪柔红唇轻抿，一副难以启齿的模样。经过内心一阵挣扎后，她来到陆晨跟前，直接双膝一跪，脸色哀求。只见林雪柔那被白丝包裹的玉膝跪在地上，一双秋眸噙着水雾，语气哀求道：“师妹自知无言，向师兄求助，但还请师兄念在同门一场，恳求师兄能够救救林家，师妹为奴为婢，也定会涌泉相报。”说罢，林雪柔双眸紧闭，白皙光滑的额头刻在陆晨跟前的地板之上。哦，林家。望着跪在地上的林雪柔，陆晨端坐在床沿边，脸上的神情丝毫不为之所动。南疆共分9域，天眼圣地所在天眼域，而林家所在位于南疆青毛域，隶属于合欢宗势力之下。韩林那厮在半年前忽然觉醒了太阴真体，被合欢宗破格收为道子。韩家与林家向来不和，前不久韩林那厮仗着合欢宗之势，强行上门，想要同时纳师妹与姐姐为妾。合欢宗在青毛域势力可谓一手遮天，碍于合欢宗之事，若是师妹不答应，那么整个家族也会为之陪葬。林雪柔语气恳切地说明了此次来意。呵呵呵，原来如此，那照师兄看来，师妹不如从了。虽说师妹与你姐姐两女共侍一夫是有点委屈，但那叫韩林的好歹也是个道子。不仅如此，林家还能借此机会攀上合欢宗的大腿，此举两家皆大欢喜，师妹又何苦不惜千里迢迢来求师兄阻止呢？面对林雪柔的哀求，陆晨咧嘴一笑道。闻言，林雪柔摇了摇头，紧接着身前玉峰上下起伏，咬牙切齿地说道：“师妹以及姐姐当初也是同师兄这般想的，可是合欢宗内传出的消息，韩林那厮因为太阴真体的缘故，无法行人事。合欢宗内那些与其双修的女子，皆被活生生吸干元阴之气而死。据说在合欢宗道子殿中，女子赤裸尸骨已经堆积如山。”此话一出，陆晨眉毛一挑，忍俊不禁下扑哧一声笑了出来。扑哧，师妹实在不好意思，没忍住。听到合欢宗这位道子居然是个龟男，陆晨当即绷不住了。细来一想，也难怪，一个男子竟然身具太阴真体，性格能坚挺起来才怪。此刻陆晨也开始有点理解他这个师妹为何不惜千里来寻他，也想嫁给合欢宗道子。不怪师兄笑话。听到耳边传来的笑声，林雪柔玉手紧紧拽住身下裙摆，说出这番难以启齿的话后，此时她的俏脸也变得通红无比。所以师妹还请师兄能够出手相助，事后师妹必涌泉相报。说罢，林雪柔再次向陆晨恳切请求道：“近些天关于天眼圣地女帝夫君一人灭掉4大魔教之事传遍整个南疆，昨日又传来一个更为惊天动地的消息，连天机阁的3大半神老祖都亲自登门赔罪。”而后经过多方打听，林雪柔才惊讶地得知，那位女帝夫君正是陆晨。林雪柔在经过一番考量后，最终还是选择回圣元峰找寻陆晨帮忙，抬手灭杀4位极道大帝的魔教老祖，这等实力对抗区区一个合欢宗，简直绰绰有余。故事听完了，确实很有趣。片刻过后，陆晨逐渐收敛笑意，转而满含深意地凝望着跟前的林雪柔。当视线落在林雪柔那曼妙玲珑的娇躯上时，陆晨缓缓开口说道：“但是我凭什么要帮你？就因为口头上的一句师兄？换句话说，你又能给我什么？”在这之前，两人几乎没有丝毫交集，甚至在林雪柔心中还暗暗看不起陆晨这个记名弟子。对于这些，陆晨可是心知肚明，方才在客套时也故意没有戳破。师妹方才说过了，若师兄能够相助，师妹愿涌泉相报。话音刚落，林雪柔缓缓起身，并颤颤巍巍地抬起玉手，轻轻勾住了束在腰间的裙带。只见此时林雪柔抿了抿红唇，眼神中闪过挣扎，但最后经过一阵犹豫，清泪划过她的眼角。还请师兄怜惜。林雪柔深知此举羞愤且令人不齿，但迫于无奈，她也只能这么做。望着眼前扎着2个小辫子的林雪柔，在她那清冷且幼态婴儿肥的俏脸上，
升起一抹红晕。这般模样，令谁看了都会生出一丝怜惜之心。呵呵呵，你们同门一场，身为师兄，师妹的事便是师兄的事，师妹何须这般见外？得了便宜还卖乖的陆晨一脸得意地笑着说道。屋内霎时间一片春意盎然。5个时辰后，只见陆晨一脸神清气爽地走出茅屋，旋即他身形一闪，便离开了圣元峰。林雪柔像是大雨过后被深深滋润，带着婴儿肥的俏脸上红润不已。林雪柔浑身传来一阵酸痛，低头看去，只见床单上那一抹鲜红格外刺眼。仪式大殿，天机阁3位半神老祖上门赔罪完，恰好离开此处，身形一闪直冲远处天际而去。这股深沉的气息，绝非半神能够比拟。这位女帝绝对是一位真神。亲自见面后，3位半神老祖内心惊颤不已，内心打定要将苍玄道州所有的天机分隔撤走，生怕触碰到虎须。将天机阁3位半神老祖应付走后，洛清仙望着眼前这堆积如山的天灵地宝，一时有些恍惚。直到现在，对于忽然突破到上位真神，洛清仙还是有些不可置信。女帝大人，您怎么了？是不是乏了？玲珑给您按摩。一旁的玲珑仙子发现了洛清仙的异常，于是笑眯眯的将后者按在长椅之上，一双巧妙的玉手为其垂肩捏背。为陆晨服侍多次后，对于按摩玲珑仙子等人倒越发娴熟了起来。身穿一袭冰蓝色仙裙的洛清仙落坐于长椅之上，望着身边跟随他多年的9天玄女，洛清仙不禁无奈的叹息了一声。以前他们9天玄女个个清冷孤傲，不染凡尘，宛若9朵圣洁雪莲。娘子，我来了。就在洛清仙长吁短叹之时，陆晨那宛若鬼魅般的身影突然出现在他身后，并伸出一双大手紧紧将他拥入怀中。小冤家，一股炽热的男子气息扑鼻，洛清仙下意识的想要挣脱开。参见公子。身旁的9天玄女见状，纷纷朝陆晨欠身行礼。坏夫君，刚刚又去哪鬼混去了？不过却让嗅觉敏锐的他发现了一丝端倪。只见洛清仙皱了皱琼鼻，蹙眉微皱，眼神带着一丝幽怨，并直勾勾的凝望着陆晨。可，哪有，谁也无法取代小仙仙在为夫心中的地位。陆晨连忙用几声咳嗽来掩饰，并巧言令色的说着甜言蜜语，试图堵住洛清仙的嘴。你真肉麻！听到小仙仙这个称呼，洛清仙俏脸一红，心中虽暗自窃喜，但还是故作不忿的挥出小粉拳往陆晨胸口捣鼓了2下。见洛清仙气有所消，陆晨于是露出一抹贼笑，浪漫没3秒，气不过的洛清仙当即笑骂道：你脑子里怎么净装的一些污秽之物？哼！还有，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圣元峰干了什么，你们真不知害臊。洛清仙伸出玉指，轻轻点了点陆晨的额头，红唇清脆一口说道：身边还有9天玄女在看着，他可拉不下这个脸当着下属的面。哦，娘子，你是这是污秽之物？那方才我刚回来，娘子在仙池中哟。闻言，陆晨眉毛一挑，回击道：当着9天玄女的面，夫妻俩开始互相揭对方老底。而另一边洗耳恭听的9天玄女，此时俏脸上纷纷露出惊讶之色，像是发现了新大陆一般。特别是百花仙子和素心玄女，红唇大张，都能赛下一整颗鸡蛋了。住嘴！别说了！听到陆晨又提及那事，洛清仙俏脸顿时一红，连忙伸出玉手，死死捂住了他的嘴。他可不想在身为下属的9天玄女面前丢了面子。嘿嘿嘿，娘子，这件事我吃一辈子。陆晨脸上露出一抹贱兮兮的笑容。你此话一出，洛清仙又急又气，但偏偏拿陆晨没有办法。回过神的洛清仙赶忙想要逮住那只大手，可不料红唇又被陆晨堵住。旋即9天玄女则瞬间秒懂。良久过后，一时殿内花枝乱颤，一缕缕幽香扑鼻，殿内的春光乍现。太过分了！一道娇喝声从议事大殿响起，洛清仙面色羞红，宛若能够滴出血来一般。回想方才这羞煞人的一幕，洛清仙脑袋晕乎乎的。娘子，我最近又要出去几日。陆晨撒丫子跑路，滚，永远也别回来。洛清仙身前山脉不断起伏着，作为帮凶的玲珑仙子、百花仙子等人则打算偷偷溜走。还有你们9个，怎么胳膊肘全往外拐？跟随本地多年，你们竟然连同夫君都站住！你们9个一个也别想跑！当洛清仙目光瞥向9天玄女时，火凤仙子第一时间感受到背后刺骨的寒意，于是身形一闪，便率先跑路了。其余的8位玄女也紧跟其后。可恶！刚刚这都干了什么？望着他们四散而逃，洛清仙独自一人端坐在长椅上，目光呆滞，俏脸绯红。直到过了许久，洛清仙这才踉踉跄跄的起身。另一边，圣元峰，林雪柔换了一身雪白色长裙，再加上她俏脸那清冷神情，整个人宛如冬日初雪，纯净而不染尘埃。但仔细一看，她头上的2个小辫紫双马尾，很明显少了几撮头发。陆师兄怎么还没回来？这都已经3个时辰过去了。倩影静静地站在瀑布之下，被滋润过后，林雪柔那清冷绝色的气质上又多增添了一股成熟独特的韵味。我回来了。就在这时，陆晨的声音在耳边响起。闻言，林雪柔循声望去，只见陆晨那修长飘逸的身影出现在身侧。陆师兄见状，林雪柔脸上一喜，像是找到主心骨一般，
连忙上前，玉手环住陆晨的胳膊，同时软玉娇躯紧紧贴近，虎臂上传来一阵柔软细腻的压迫感。陆晨咧嘴一笑道：“师妹，咱们出发。”说罢，陆晨大手搂过林雪柔那纤细柳腰，身形一闪，便带着她消失在原地。青毛玉林家府内，许多身影拥挤一堂，一位身材魁梧、发须略白的中年男子端坐于上方，此人正是林家家主林天笑，同时也是林雪柔的父亲。而下方两侧则站着一众林家老和客卿。韩立，你此番带人强闯，是在欺我林家无人吗？此时，林天笑面露不忿，勃然大怒地指向下方的韩家家主，呵斥道。话音一落，林天笑猛然站起身，铺天盖地的大圣威压朝下方笼罩而去。哼，林家主这是说的什么话？咱们两家都即将结成亲家了，这亲家上门，林家便是这种待客之道，未免太不讲礼数了吧？韩立大脚一踏，体内大圣威压如洪水般喷涌而出，与林天笑的气势相互碰撞。轰！两股强大的气势分庭抗礼，林府上下顿时狂风呼骤，灵气暴走，在场所有人皆感到无比压抑。都够了！就在这时，站在韩立身旁的一位黑袍男子单手持剑而立，向前跨步迈出，一道准地威压从其体内席卷而出，瞬间将林天笑和韩立两人的大圣气势压制。准地，这位阁下来自合欢宗。见状，林天笑脸色大变，赶忙收起气息，目光瞥向下方韩立所带人群中的那道黑袍身影。不敢有所怠慢的林天笑赶忙上前拱手迎接。不知合欢宗亲使来临，林某向尊使赔罪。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放眼青毛玉，合欢宗可谓一手遮天，宗内更是有数位大地强者坐镇。自四魔教被灭，南疆魔道势力便隐隐以合欢宗为首。本座明鉴准地，乃是道子护道人之一。关于林家与韩家之间的恩怨，本座没有兴趣掺和。如今特奉道子殿下口谕，前来接林雪柔、林月柔两人前去合欢宗，还请林家主将两位小姐唤出，好让本座早些回去向道子殿下复命。身穿一袭黑袍的明鉴准地淡淡的开口道，声音中无形的准地威严令在场之人心头无一不是一顿震颤。此话一出，上方的林天笑虎躯一震，眼神闪过一丝痛苦的挣扎。面对合欢宗的淫威，一边是家族存亡，一边又是两位亲生女儿的生死，林天笑内心陷入无尽纠结之中。关于合欢宗道子韩林的传闻，如今青毛玉谁人不知？两女共侍一夫，本就是林家的极大耻辱，而且若是将林雪柔、林月柔两女交出，无疑是将他们推入地狱深渊。林天笑，没听到明鉴准地的话吗？还不快将你那两个宝贝女儿换出来！见林天笑迟迟没有动静，狐假虎威的韩立当即出声逼迫道：“林家与韩家有数百年的仇恨恩怨，如今韩家出了一个太阴真体，成为合欢宗道子，攀上高枝的韩立定会想尽一切办法彻底覆灭林家。”你！林天笑脸上青一阵紫一阵，指着韩立却又哑口无言，一句话也说不出。林家主在此提醒你一声，道子殿下发话，要将两位小姐接走，不论死活。本座的耐心是有些的，若不赶快将两位小姐唤出，本座不介意多杀几个林家客卿长老。话音刚落，明鉴准地眼神一瞪，但指挥出一道剑气。啊！剑气速度之快，眨眼间便落到了三位林家客卿身上。一瞬间，三位长老被犀利剑气泯灭肉身，陨落当场，浓郁的血腥之气弥漫四周。你！见此一幕，林天笑内心涌起滔天怒火，但却不敢发作。他知道这只是对方的一个下马威，若是再不交出两女，对方可能真会灭了整个林家。执迷不悟，明鉴准地冷哼一声，就在他准备再次出手时，一道清脆悦耳的声音忽然响起：“住手！”众人循声望去，一道倩影缓缓从帘后走出。只见那女子拥有一副绝色的容颜，如水一般的秋眸，红唇玉齿，颈项纤秀，冰肌玉骨，曼妙玲珑的身材极为高挑，特别是那一双极为修长的玉腿，再加上她那如瀑的白发，扎起一个高马尾，无瑕无垢，宛若画中线。还请尊使高抬贵手，月柔在此。林月柔轻轻迈着她那修长玉腿缓缓走来，与妹妹林雪柔清冷萝莉不同，作为姐姐的她更像是一个高冷御姐。唉，端坐在上方的林天笑痛苦地闭上了双眼，无奈地叹息了一声。这一瞬间，这位林家主仿佛苍老了几百岁。林月柔小姐，明鉴准地停下了手中动作，连忙朝林月柔俯身弯腰行礼道：“作为道子韩林名义上的妾室，明鉴准地表面上还是不敢怠慢。月柔跟你回去，但请不要动月柔的族人。”林月柔抿了抿红唇，内心下定决心后，眉毛轻颤，当即对着明鉴准地开口说道：“大小姐。”闻言，旁边的一众林家族人皆神情哀戚地看向林月柔，他们都知道林月柔这是为了保护他们而自愿牺牲。不知林雪柔小姐在何处？道子殿下是一同迎娶两位小姐。明鉴准地身形未动，开始逼问林雪柔的下落。林月柔连忙解释，并哀求道：“家妹外出尚未归来，恳求尊使先将月柔带回合欢宗，只要不要牵扯到家妹，月柔愿尽全力侍奉好道子殿下。”说完，林月柔屈膝朝着明鉴准地跪下，只要妹妹不被牵扯进来，那么作为姐姐的林月柔便甘愿沦为他人玩物也在所不惜。另一边见到身姿窈窕的林月柔走出，韩立面露狞笑，暗自向上方的林天笑传音嘲讽道：“呵呵呵，
林天笑，你倒是生了个好女儿，但可惜，不管姿色多风华绝代，最终还不是要成为我儿的胯下玩物，化作太阴真啼的养料。结，咯吱！听到这话，林天笑极力压制内心的怒火，双手紧握成拳。面对林月柔的请求，明鉴准帝一脸不以为然，态度冷淡且强硬地表示道：“不要挑战本座的耐性，从此刻起，每过一炷香，本座便杀一人，直到他外出回来为止。”说罢，明鉴准帝将手中之剑横插在地板之上，恐怖的剑威笼罩全场。哼哼，你们林家不要再负隅顽抗了，光一个林月柔怎够？别以为我不知道这是你们的权宜之计，还不快将林雪柔叫出来！韩立冷笑一声，朝着林天笑一阵狂吠。另一边，林月柔也被这强大的气势逼退回去。月儿见状，林天笑赶忙上前接住了林月柔。哎，此次恐怕我们林家是在劫难逃了。林天笑一时老泪纵横，合欢宗这副不见到林雪柔誓不罢休的模样，让他感到了深深的绝望。也不知小雪如今情况怎么样了。若是如此，倒希望她好好待在天眼圣地，永远也别回来，至少这样还能保全自身，为林家保存血脉。林月柔俏脸苍白，声音似若蚊蝇的说道。闻言，林天笑点了点头，回应道：“不错，那可是连天机阁3位半神老祖都忌惮不已的庞然大物，合欢宗的手绝不敢伸进去。小雪能留在那也好。最近天眼圣地之名远扬，别说小小南疆之地，连整个3000道州都传遍了，一夜之间跻身3000道州巨头势力之列。”忽然，林月柔灵光一闪，暗自向林天笑传音道：“父亲，小雪临走前曾说，那位女帝夫君名为陆晨，与她的师兄同名，很有可能是同一个人。若是真如此，那么小雪此行恐怕真能让林家化险为夷。”然而林天笑却摇了摇头，表示道：“那女帝夫君是何等人物？一人之力剿灭4大魔教，怎会与小雪的师兄是同一个人？这太荒谬了。或许只不过是同名凑巧而已。”林天笑从未将此事当真，任由林雪柔而去。只不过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韩家以及合欢宗居然来得这么快。兴许是女儿太过担忧林家，而产生了胡思乱想吧。听到父亲的话后，林月柔也细细一想，也觉得这十分荒诞。旋即，她眼神一暗，刚升起的一丝希望无情破灭。时间一点一滴的流逝而去，眼看一炷香的时间快到，已经被逼到绝境的林天笑眸子迸射金光，暗自向林月柔传音道：“月儿，待会为父与那明剑老鬼拼死一战，届时门下长老会尽力护送你离开。离开林家后，就去找你妹妹，永远也别再回来。”听到这话，林月柔当即娇躯一震，水汪汪的秋眸迷蒙水雾。好了，时间到了，本座从哪个开始好呢？下一秒，一炷香的时间过去，明鉴准帝冰冷的目光扫视着周围的林家长老以及客卿。老鬼，不用数了，今天你谁也带不走。林天笑一声怒吼，尽情宣泄着内心的愤慨。话音刚落，他则毫不犹豫地燃尽体内寿元，将气息攀升至巅峰，朝明鉴准帝扑杀而去。其余的林家长老、客卿以及族人也纷纷效仿，毫不畏死地冲上前，与韩家之人厮杀一片。找死！明鉴准帝见状，立刻抽出手中长剑，长剑出鞘，朝林天笑斩出一道惊天剑气。轰！一瞬间，林家府内乱成一团，狂暴的能量肆意席卷。应接准帝一击，林天笑浑身血肉模糊，扭头朝林月柔喊道：“月儿，还不快跑！”凭借燃尽体内寿元，他只能短暂拖住明鉴准帝。闻言，林月柔好齿紧咬红唇，眼含热泪，转头朝府外飞去。哼，林天笑，即便燃尽寿元，今日你林家也还是在劫难逃，一个也别想跑！韩立面露狰狞之色，面对无畏生死纠缠而来的林家长老，他浑身气势攀升，将他们通通震开，直取林月柔而去。眨眼间，韩立便置身于林月柔身后，魔爪酝酿狂暴能量，朝其脑袋探去。月儿，林天笑见状，还想上前阻拦，也不料被明鉴准帝死压制，身上布满狰狞的剑痕。父亲，还有小雪，别了！面对近在咫尺的韩立，林月柔闭上了双眼。姐姐！不过就在这时，一道熟悉的呼喊传入耳边，待她颤抖着睫毛，缓缓睁开双眼。只见一双大手牢牢搂在了腰间，随着软玉娇躯贴紧，一股男子气息扑鼻而来。关键时刻，陆晨左拥右抱，如天神下凡般降临此地。什么？见此一幕，韩立当即大惊失色，而陆晨也没有半句废话，随着鼻尖发出冷哼一声，一股强大无边的创世威压笼罩而去。下一秒，眼前的韩立首当其冲，肉身爆成一团血雾，当场形神俱灭。下方的一众韩家之人也同样如此，如放烟火一般，肉身纷纷爆成血雾。而被镇压的明鉴准帝也顿感一阵强烈的窒息，浑身骨骼尽碎，整个人重重的朝地面砸去，身体完全与地面贴合。是什么情况？面对这突如其来的一幕，前一秒还准备拼死一战的林家众人皆满脸疑惑地朝半空中那睥睨身影看去。小雪啊！再看到林雪柔出现在眼前，林月柔俏脸一喜，不过她很快便反应过来，此时的她一双玉手撑在陆晨的胸前，被后者抱在怀中，凹凸有致的娇躯紧紧贴合。林月柔从未与男子有过这般亲密的接触，俏脸刷的一下瞬间通红无比，望着近在咫尺的陆晨，她连忙将头扭转过一边去。而陆晨感受两边传来的柔软细腻，
香风扑鼻，则一脸享受，旋即缓缓落地，依依不舍地将两女放下。姐姐，你没事真的太好了。落地后，林雪柔迫不及待地上前，喜极而泣地相拥。小雪，你怎么？而脑子还处于宕机状态的林月柔则感到颇为不解，一脸茫然无措地看向妹妹。可小雪。另一边，寿元燃尽的林天笑满身伤痕，一副油尽灯枯模样，看向陆晨这边。姐姐，此事小雪稍后再解释。说罢，林雪柔满眼担忧地来到林天笑身前，被镇压在地的明剑准地奋力抬起头颅，当看清陆晨的脸后，他脸上立刻露出一抹惊骇神色，语气颤抖地说道：“是你。”合欢宗无意与天眼圣地为敌，天眼尊神此举何意？明剑准地抬头看向陆晨，语气颤抖地询问道：“自四大魔教被灭，以及先前天机阁三大半神老祖登门赔罪后，彻底坐实了陆晨神灵身份，因此外界众人给陆晨拟了一个尊号天眼尊神。”天眼尊神，明剑准地这话顿时惊住了在场的林家众人，他们纷纷用无比惊讶的目光看向陆晨。林月柔更是红唇微张，如水的秋眸散发点点星芒，内心不由暗想道：没想到小雪说的都是真的，那位女帝夫君天眼尊神竟真的是小雪的师妹。天眼尊神，这可是跺脚就能让南疆甚至整个苍玄道州都震战3分的人物。不经意间，林月柔目光瞥向陆晨那俊逸轮廓，回想到方才两人这般亲密的接触，俏脸顿时一阵面红耳赤，连身下那一双修长无比的玉腿也不禁夹紧，春心荡漾，内心宛若一头小鹿乱撞。哦，你在叫本神做事？面对明剑准地的询问，陆晨眼神朝他微微一瞪，下一秒，笼罩在明剑准地头顶上的威压陡然增强了几分。扑哧，只见明剑准地头颅重重磕在地板上，浑身血液仿佛凝固了一般，无边窒息感自四面八方席卷而来。不一会儿的功夫，明剑准地的肉身不堪重负，当场化作一团血雾。在外界叱咤风云的准地强者，放到陆晨这位创世神面前，宛若一只蝼蚁，渺小不堪。哼，区准地魂魄，连进本神万魂幡的资格都没有。回去告诉你那什么狗屁道子，洗干净脖子，本神不久便会上门拜访。望着眼前明剑准地的魂魄，陆晨眼神颇为不屑地说道：你。闻言，明剑准地羞愤交加，他堂堂一准地，何时受过如此奇耻大辱？但碍于陆晨这恐怖的实力，刚到嘴边的话又硬生生憋回去了，一个屁都不敢放的明剑准地立刻魂魄抽身离去，生怕魂魄也就此陨灭。多谢天眼尊神出手救我林家，此等大恩，林家永世难忘。看着明剑准地狼狈逃走，浑身是血，瘫倒在地的林天笑总算是松了一口气，于是连忙向陆晨道谢。说罢，林天笑就欲要拖着残躯之身向陆晨行礼，不过寿元耗尽的他踉跄几下又栽倒在地。父亲见此一幕，林月柔、林雪柔两姐妹俏脸一变，连忙上前搀扶。林家主不必如此，本神与师妹好歹也算同门一场，挥手间的事罢了。陆晨摇了摇头，出言表示道。林天笑瘫坐在地，体内的生机正在急速消散而去，被浓郁的死气代替而去。寿元燃尽，临死之际看到月儿、小雪你们无碍，为父也可安心离去了。看着两个花容月貌的大闺女没事，林天笑释然一笑道：先前拼死一战，他体内的寿元已然枯竭。见状，林雪柔、林月柔两女大眼睛噙满泪水，赶忙转身向陆晨恳求道：恳请师兄救救父亲，日后师妹愿涌泉相报。前辈月柔也愿涌泉相报。陆晨望着跟前的这对姐妹花，一个清纯动人小萝莉，一个美艳高冷大御姐，皆楚楚可怜的想涌泉相报，这换做谁恐怕都难以把持得住吧。不过一念之间的事，师妹和月柔小姐何必如此？收起内心生出的不正经邪念后，陆晨咳嗽了几声，于是伸手将两女扶起。林月柔娇躯一颤，俏脸一红，红唇不禁发出一道令人羞耻的声音，连忙向后倒退了2步。而被滋润过的林雪柔面色红润，不忘向陆晨抛去一个风情万种、似有一丝幽怨的眼神。陆晨潸然一笑，当即打开了林天笑的面板。林天笑，修为阿圣，寿元雷，可修为加斜杠，身份林家家主，修改。于是陆晨对林天笑寿元的面板进行修改。丁，修改成功。林天笑寿元999999999。修改完的瞬间，只见原本奄奄一息、即将寿元枯竭而亡的林天笑，此时体内生机焕然。我这寿元，林天笑一脸吃惊地感应到体内先前已经枯竭的寿元，此时却如同一潭深不见底的汪泉，帮人帮到底。不仅如此，陆晨朝下方的林家众人大手一挥，他们先前流失的寿元尽数补回。我的寿元怎么又回来了？太好了，我不用死了！神迹，这真的是神迹啊！过了许久，缓过神的林天笑老泪纵横，立刻朝陆晨跪谢道：天眼尊神之大恩，林某永世不敢忘。同时他内心不由一阵惊讶，感慨不愧为神灵，神通当真不是他所能想象的了的。修行这么多年，林天笑从未见识过有人能够抬手间逆转他人寿元。多谢师兄师妹和姐姐日后定涌泉相报。林雪柔拉着姐姐也向陆晨道谢。画面一转，合欢宗道子神殿，只见一位面色阴柔的年轻男子正盘坐于蒲团之上，在那阴柔男子身前，一位衣裳不整、
身着合欢宗弟子服饰的女子瘫倒在地，那女子体内的元阴之气被疯狂抽取而出，并灌入阴柔男子体内。不一会儿的功夫，那女子眼神逐渐空洞，魂灭当场。呼，最近送来的都是什么货色？姿色一个比一个难看。那阴柔男子正是韩家少主，当今合欢宗道子韩林。想必明鉴准帝此刻已经到林家了吧？吸溜，想到林月柔、林雪柔两位娇滴滴的姐妹花，韩林不由自主地伸出舌头舔了舔嘴唇，毫不掩饰眼神中的贪婪。韩林对林月柔、林雪柔两姐妹可是眼馋了许久，如今觉醒太阴真踢，跻身合欢宗道子之位，他第一时间便想霸占两姐妹。不过令韩林没想到的是，最终他没等来林雪柔、林月柔，反而等来的是只剩魂魄的明鉴准帝。明鉴准帝，你这是怎么搞的？林月柔、林雪柔呢？望着忽然出现在殿中的明鉴准帝，韩林一脸疑惑地询问道：“回禀道子殿下，属下任务失败，没能带回两位小姐。”明鉴准帝单膝跪地，向韩林请罪道：“饭桶，你堂堂一准帝，竟然连一个小小的林家都对付不了？不可能，那林天啸不过区区大圣，快说究竟是怎么回事？”闻言，急着与林雪柔两姐妹一清芳泽的韩林当即暴跳如雷，对着明鉴准帝一顿咆哮质问。面对韩林的怒骂，明鉴准帝低着头，不敢有一丝不忿，将先前林家发生的事尽数吐露而出。道子殿下息怒，是天眼尊神突然横插一脚，那天眼尊神太强，仅凭威压便让属下感到无比窒息，因此肉身陨灭。此话一出，韩林脸上的神情顿时一愕，是最近天眼圣地声名鹊起的那位司那，可是一尊神灵，林家什么时候和他攀上关系了？作为合欢宗道子，消息渠道遍布南疆，连天机阁都忌惮不已的天眼圣地竟然也插手此事。一时间，韩林心中顿生惶恐，那可是神灵，别说是他，就算合欢宗老祖都不敢得罪的无上存在。禀殿下，应该是林雪柔与天眼尊神有旧交，听说他们之前同出天眼圣地圣元峰一脉。明鉴准帝亦神情微颤，想到先前面对天眼尊神的那一幕，那种如同置身于九幽般的感觉令他不寒而栗，仿佛对方只需要一个念头，他下一秒就会死无葬身之地。什么同出一脉？可恶，林雪柔那个贱人，天眼尊神是他师兄，干嘛不早说？有受虐病不成？早知如此，本道子又岂敢打他主意？完了，这下该如何是好？得知林雪柔与天眼尊神的关系后，韩林当即心急如焚，一边对林雪柔不断臭骂着，一边在殿前焦急地来回踱步。对了，道子殿下，临走前天眼尊神还让属下给您带句话。忽然，明鉴准帝想起什么，支支吾吾地向韩林说道：“何话？”韩林眼神一瞪，心惊肉跳地看向明鉴准帝。于是明鉴准帝艰难开口道：“天眼尊神叫殿下洗干净脖子，不久他就会亲自登门拜访。”此话如同晴天霹雳般落在韩林身上，无尽的恐惧将他笼罩。下一秒，只见他浑身颤抖，双腿发软，两眼一黑瘫坐在地上，被一个神灵盯上，等同于给他宣判了死刑。对，老祖，还有老祖，我可是太阴真体，老祖一定会想办法的。韩林像是抓住最后一根救命稻草般艰难起身，随后身形一闪，直接朝合欢老祖的闭关之地狂奔而去。与此同时，合欢宗某处昏暗幽光的大殿中，一位身穿低胸束腰紫色长裙的美妇正双腿盘坐，柔软的紫色丝绸紧紧贴合娇躯，高耸玉峰，浑圆翘臀，风韵犹存的曲线若隐若现，一双白皙修长玉腿从裙袍下延伸而出，夺人眼球。就在这时，从昏暗中走出一道黑影，感应到身后的动静，周芷蝶紧闭的双眸缓缓睁开。明日便是极阴双煞之时，你为此筹划了多年，倒还真是殚精竭虑。细细一看，作为合欢宗大长老的周芷蝶，浑身上下却感应不到一丝灵力波动，修为被完全封印。结，不错，本祖修炼至今，为的便是明日，待到苍穹冲双煞，便是本祖成神时。乖徒儿，为师培养你多年，你这精纯无比的元婴，正是为师冲击神境的最大助力。别怪为师无情，只有成就神灵，才能冲出这片牢笼。别以为本祖不清楚你背地里搞的小动作，就算魅婴处子之身已失，元婴之力不再精纯，但本祖还有的是办法。你跑不了，他更跑不了。合欢老祖满脸阴翳，卸下了慈师的伪装，彻底露出邪恶獠牙。撂下狠话后，合欢老祖的身影逐渐消失在昏暗内殿中，独留周芷蝶瘫坐在地，晶莹泪珠悄然划过眼角。魅婴，为师对不住你。外殿，老祖，大事不好了！就在这时，韩林满脸慌张地找了过来。身为合欢宗道子，这般慌慌张张的，成何体统？见状，合欢老祖阴翳的脸庞闪过一丝不快。老祖恕罪，还请老祖救命。那天眼尊神，韩林语气急促地将林家所发生的事尽数吐出。那天眼尊神修为高深莫测，可是一尊神灵，徒孙怕他影响破坏了老祖计划，这才特来汇报。闻言，合欢老祖眼神冰冷地瞪了一眼韩林，混账，计划再急，竟给本祖添乱罢了。事已至此，不过那天眼尊神也不必太过担心，有本祖在，他动不了你。你来的正好，本祖正好有一件事通知你。在合欢老祖看来，这位不知从哪里突然冒出来的天眼尊神，
充其量顶多是半神巅峰，因此他并未太放在心上。届时突破真神，融合神格碎片，整个3000道州都无人能够奈何得了他。此话一出，韩林脸上顿时一喜，连忙询问道：“多谢老祖庇佑，敢问老祖找徒孙何事？”合欢老祖沉声说道：“明日你便和魔女水魅音大婚，全宗上下举贺礼。韩林，本祖对你很是器重，希望你不要让本祖失望。”说罢，合欢老祖伸出干瘪的大手拍了拍韩林的肩膀：“老祖，您是要将水魅音许配给我？”听到这个消息，韩林阴柔苍白的脸上写满贪婪与欲望，满心欢喜的朝合欢老祖恭拜行礼：“多谢老祖赐恩，徒孙定不负老祖期望。”对于水魅音这位妖娆多姿的魔女，韩林早就眼馋许久。论姿色，林雪柔、林月柔两姐妹家一起都要逊色3分。只可惜之前合欢老祖始终不曾松口，却没想到此时突然答应了此事。什么？祖师你？两人的对话恰好被门外的水魅音听到。只见身穿一袭紧身黑色皮裙的水魅音，此时正瞪着一双秋眸，无比惊愕地看向合欢老祖。结，魅音师姐，方才老祖的话你也都听见了，明日咱们就可以大婚了。吸溜。韩林循声看去，邪淫目光紧盯着水魅音那紧身皮裙包裹下勾勒出的曼妙曲线，修长的玉腿在黑丝薄袜的包裹下别具一番韵味，令人挪不开眼。祖师，为什么？水魅音当即花容失色，摇头不断向后退去，眼神不解地看向眼前这位曾令他无比敬重的祖师。魅音，若是你元婴未失，原本应当与你师尊一样，一同相助于本祖，可惜现在你的元婴之力不纯，所以本祖师也只好将你忍痛割爱。合欢老祖缓步走向水魅音，卸下了以往的慈师形象。不，祖师你……听到这话，水魅音宛若晴天霹雳，整个人呆愣在原地，万千思绪搅作一团。平时最为敬重的祖师，道貌岸然的背后却是这般淫魔形象。师尊他难道已经……从合欢老祖口中听到师尊之名，水魅音娇躯一震，皓齿轻咬红唇，眼神愤恨地看向前者。自从香龙城归来后，水魅音便一直心绪不宁，也是自那起就再没有见过周芷蝶。此次来到这，他原本是来向合欢老祖询问师尊下落，却没想到听到了这个晴天霹雳的消息，你师尊已经被本祖软禁起来了。乖徒孙，别反抗，乖乖的与你师尊一并助本祖一臂之力吧。闻言，水魅音俏脸惨白，当即转身便欲要逃离此地。不过他区区一圣人，怎能在半神强者眼皮子底下逃走？合欢老祖意念一动，瞬间将水魅音的修为封印住。记住，明日万万不可出现丝毫差错。将水魅音也软禁起来后，合欢老祖扭头向一旁的韩林警醒道。与此同时，林家却是一片灯红酒绿。在经过林天笑举行的一番酒席招待后，陆晨便回到了客房，在木桶中泡起了温澡。一旁的林雪柔身穿一袭雪白裙，正小心翼翼地为陆晨进行按摩，清澈的秋眸还时不时暗中打量着陆晨那壮硕的身材，俏脸一时绯红无比。师兄，你明日当真要上合欢宗吗？合欢宗的那位老祖，一个不知活了多少年的老怪物，恐怕不是善茬，师兄还是小心谨慎些为妙。这时林雪柔红唇轻启，柔声细语地说道：“呵呵，师妹无需多虑，区区一个合欢老祖罢了。况且明日上合欢宗，可不仅仅只是为了给师妹报仇，师兄与那合欢宗也有一笔账要算算。”闻言，陆晨丝毫不以为然。哦，师兄竟与合欢宗也有仇怨？林雪柔有些吃惊地看向陆晨。总之师妹无需担忧，现在来说说师妹今天的事了。我可是记得师妹要涌泉相报来着。一瞬间，林雪柔俏脸通红，耳尖一热。过了许久，反应过来的林雪柔伸出小粉拳往陆晨的胸膛上捣鼓了2下，但又想到今日的陆晨就凌驾于青岛，还有那句涌泉相报的誓言，做了许久思想挣扎。林雪柔红唇微张，一副欲言又止的模样。过了良久之后，伴随着木床吱嘎吱嘎，屋内春意盎然，而这朦胧画面皆被屋外一道高挑倩影尽收眼底。林月柔身穿一袭如云雾般的白色流仙裙，香肩披着薄如蝉翼的轻纱，在月华的照映之下，裙摆轻逸如烟，银色流苏闪烁微光，将她高挑玲珑的身姿更显飘逸出尘。只见站在客房外的林月柔凤眸轻颤，红唇微张，一副不可思议的模样。透过窗纱，她宛若发现新大陆一般，俏脸刷的一下变得通红无比。这妹妹怎么和？林月柔目光呆下一秒她强忍心中的羞涩矜持，迈着轻盈的步伐，瞪着一双好奇的目光朝里边看去。月儿！就在这时，身后忽然传来一道呼喊声，顿时吓得林月柔娇躯一颤。呀！待林月柔回头望去时，见到父亲林天笑正站在身后注视着她。原来是父亲。林月柔满面羞红，语气颤抖地说道：“月柔，你跑来这儿干什么？”林天笑疑惑地询问道：“没什么，今日月色柔美，月儿只是随便逛逛，恰好这里的月色最美而已。”面对父亲的询问，林月柔有些羞愧地随便找个借口搪塞过去。望着自家女儿这个模样，林天笑一眼便察觉到了异样，于是旁敲侧击地说道：“月儿，若是动了心，为父可不会有任何反对。作为林家的大小姐，可是远近闻名的冰山仙子，从未有过这般芳心乱颤的模样。”而身为老父亲的林天笑很是明白掌上明珠的心思。父亲，女儿不明白你在说什么。林月柔玉手紧拽裙摆，装聋作哑道。见状，
林天笑轻轻一笑，继续侧击旁敲。自古英雄配美人，更何况于天眼尊神这等无上存在。其实今日在见到天眼尊神时，为父就已经暗生撮合你们之意。若是能够绑上一尊神灵，那对林家的好处可是无法估量。但先前为父还在纠结你和小雪的意愿，如今看来倒是为父多虑了。哈哈，说罢，林天笑怅然一笑，眼神中流露出一抹深意。此话一出，林月柔面若桃花，抿了抿红唇，却因内心的矜持而死不承认。父亲休要胡言，天眼尊神可是妹妹的师兄，而且他俩听着里边传来的声音，林月柔无地自容，恨不得立刻找个地缝钻进去。呵呵呵，月儿，有时需要放下矜持，偶尔勇敢点，为父可是一点意见都没有。林天笑上前拍了拍女儿的肩膀，暗含深意的一笑，并没有直接拆穿后者的伪装。作为老父亲的他，可是十分乐意见此，毕竟那可是一尊神灵，站在金字塔顶尖的无上存在，俯视凌云众生。呸，老不正经！闻言，林月柔连忙挥舞起小粉拳，不断捶打在林天笑的胸口上。作为姐姐的她，怎能如此不知羞耻，和自己的妹妹抢人？嘿嘿嘿，你们年轻人的事，为父就不多打搅了。哦，对了，月儿，这些你拿着，这些可都是为父珍藏多年的宝贝，待会你或许能用得上。老不正经的林天笑当即从怀中掏出几本珍藏的典籍和一瓶神秘药品，将其递给林月柔后，他便身形一闪离开了此地。这是什么？望着林天笑离开的身影，林月柔一脸疑惑地朝手中之物看去。待看清手中的东西是什么后，林月柔凤眸一瞪，两颊瞬间升起红晕。只见他手中所拿之物乃是合欢伞以及迷情神药，那些典籍更是离谱，拿捏妹夫的100种方法论。霸道神尊爱上我，坤坤恋爱物语总是出问题。这个老不正经的家伙望着手中这些污秽之物，林月柔羞愤不已，但最后还是小心翼翼地将其收起。紧接着，林月柔站在原地筹措了许久后转身离去，打算回去好好学习钻研。翌日，合欢宗一大早，合欢宗上下热闹一片，许多弟子忙前忙后，到处张灯结彩，红布挂满。只因合欢老祖昨日宣布了一个重磅消息，道子韩灵竟然要与魔女水魅音大婚。两位合欢宗最强天交喜结连理，场面之大令人动容。而魔女殿内，只见水魅音此刻身穿一袭红色嫁衣裙，正坐于妆台之前，头戴帽光，身披霞帔，3000青丝如瀑落于腰臀间，朱唇轻抿一抹胭脂，显得娇艳欲滴，美艳的不可方物。但仔细一看，水魅音却褪去了以往的千娇百媚，眼神空洞无比，面若死灰，就像一个失去灵魂的人形玩偶般，任身边的侍女摆弄妆容。在得知事情的一切后，水魅音内心陷入无比绝望。先是失身于陆沉，方心大乱，师尊陷落，沦为大药，更是重锤定音。魔女殿下，到时候了。身旁的侍女提醒一声，旋即便将红盖头披在水魅音头上，驾着她朝外走去。在外边的宗门广场之上，身穿红袍的韩灵满脸春光，站在红毯之上。韩灵望着朝他缓步走来的水魅音，内心狂喜不已，于是暗自传音道：魅音，你就别负隅顽抗了，乖乖顺从本道子，或许本道子以后还能对你温柔点。韩灵目光肆无忌惮地落在水魅音那窈窕娇躯之上。你也配？水魅音面无表情，语气厌恶地回应道，同时内心也在暗自下定决心，一定要找个机会自尽，也不让韩灵得逞。哼，冥顽不灵，本道子最是讨厌你这副自视甚高的模样。待本道子将你压在身下时，看你还能这般冰清玉洁。听到水魅音的回答后，韩灵脸色阴沉一片，宛若能够滴出水来。吉时已到，大婚开始。一道体型修长的身影出现在半空之上，大声朝下方宣布道：此人正是合欢宗主，同时也是周芷蝶的师兄。话音刚落，所有合欢宗弟子长老皆位列到场，一起见证这对所谓的金童玉女。呵呵呵，合欢宗大喜之日，好生热闹。但本神在此，也不来宴请，是不将本神放眼里吗？就在合欢宗主宣布婚礼开始后，下1秒1道清脆的声音响彻天地。听到这颗入骨髓的声音，水魅音那藏在盖头之下的俏脸顿时一变，水灵灵的秋眸闪过无比诧异之色。听到陆晨的声音后，水魅音娇躯一颤，于是连忙扯下红盖头，转身朝半空之上的那道飘逸身影看去。只见水魅音皓齿紧咬红唇，凤眸闪烁，就是这个家伙害他这么惨。此时再见陆晨，一股无比复杂的情绪涌上心头。这是何人？竟然如此大胆！今日可是宗门大喜之日，此人竟敢来闹婚，当真是找死！切，又一个仰慕魔女的傻小子，真是痴心妄想。面对这突如其来的一幕，在场的一众合欢宗弟子看向陆晨，一时议论四起，有的或嘲笑讥讽，有的或不解。小贼，登秃子，是你！你来这干什么？今日本魔女大婚，若是被宗门老祖发现是你夺了我的处子之身，一定会死无葬身之地，还不快点滚！水魅阴暗自向上方的陆晨传音，声音中故作厌恶。闻言，陆晨丝毫不以为然，在水魅阴的眼神中，他分明看到了一丝慌乱，于是略带趣味地看向他。哦，小英英，这是在关心我吗？而且这大婚，你也不是被强迫的吗？下方的水魅阴听到陆晨这个肉麻的称呼后，俏脸顿时一片通红，红唇清脆。呸，别这么叫我，谁关心你？我只是怕你死在老祖手中，
无法手刃血仇而已。我的事不用你管，别以为再到你手里，我就是你的女人了，还不快滚！话语间又增添了几分急促与决绝。不知是天眼尊神当面，合欢宗有所怠慢之处，还望见谅。天眼尊神之名，晚辈敬仰已久。来人，赐座。就在两人叙旧之际，合欢宗主朝陆晨拱手行礼道：面对一尊神灵，合欢宗主丝毫不敢怠慢。哼哼，不必了。今日你合欢宗是办喜事还是丧事，可还犹未可知。本神可不想惹一身煞气。陆晨收回目光，看向眼前的合欢宗主，语气冰冷地说道：完了，他竟真找上门了。下方的韩林看到突然杀来的陆晨，内心顿时心乱如麻，早已没了先前的嚣张得意，一双腿还不由自主地开始颤抖了起来。那可是一尊神灵，想要灭杀他简直易如反掌。什么天眼尊神？听到合欢宗主居然称呼陆晨为天眼尊神，水妹因心神一震，红唇微张，一脸不可置信地看向陆晨。这个辱他清白的小贼登徒子，竟是威震3000道州的天眼尊神，一个是性情不羁的登徒子，一个是神灵的无上存在。水妹因实在难以将两人联系起来。天眼尊神，这是何意？我合欢宗自问从未主动招惹过天眼圣地，前辈莫要仗着修为高深，神通超然，便可随意踩踏合欢宗的声誉。合欢宗主脸色一沉，强行壮着胆子开口警告道：什么？他竟然就是最近那位名震四海的天眼尊神？据说连天机阁的3位半神老祖都对其忌惮不已，并亲自登门赔罪。不仅如此，我还听说他很有可能是一位真神。似看样子，这位天眼尊神是来找合欢宗麻烦的。完了，这该怎么办？一听来人居然是天眼尊神，下方的合欢宗弟子瞬间乱作一团，人人自危。哼，懒说配听，死吧！说罢，陆晨没有任何废话，当即意念一动，眼眸神光微闪，一道白虹立刻迸射而出。合欢宗主还未来得及做出任何反应，肉身连带着神魂一同陨灭当场。不仅如此，下方的合欢宗弟子一个个惊慌失措，肉身一个个皆无比诡异的化作一地齑粉。紧接着，陆晨脚下轻轻一跺，虚空当即被震出道道涟漪，开始往合欢宗无数殿宇而去。轰隆隆，映入眼帘的大片殿宇被轰成废墟。老家伙，这么沉得住气吗？陆晨朝下方某处投去深邃的目光，道友出手便要毁人道统，是否太过嚣张了点？见此一幕，合欢老祖再也坐不住了，身形一闪，立刻出现。是老祖，还请老祖救我合欢宗。挽狂澜于祭道。合欢老祖一出现，下方的一众长老弟子皆朝其跪拜而去。老祖，快救我！韩林更是直接丢下了身旁的水魅音，快速躲在合欢老祖的身后，并探出一个脑袋，眼神无比惊恐地看向陆晨。神灵的手段太过恐怖，举手抬足之间便可毁天灭地。方才那一幕，差点没直接给他吓尿了。嚣张是需要实力的，而本神正好有。再说论嚣张，谁还能有你合欢老魔嚣张？凭借修为欲要霸占徒弟，甚至连徒孙都不放过。陆晨直言不讳地撕开了合欢老祖的遮羞布。说罢，陆晨不再理会合欢老魔，抬手一挥，下方的水魅音身形朝他飞来，一阵香风扑鼻而来。陆晨当即搂住了水魅音那柔软无骨的柳腰，意念一动便解开了其体内的封印禁制。两人身躯紧紧相贴，水魅音仍然沉浸于震惊之中，一双凤眸呆愕地看向陆晨。小茵茵，我救你来了。望着怀中的魔女一副震惊模样，陆晨十分享受这种感觉。哼，天眼尊神又如何？还不是一个登徒子，快放开我！回过神来的水魅音俏脸一红，一双小粉拳往陆晨的胸膛上捣过了几下，娇躯开始微微挣扎了起来。显然他还在为上次的事对陆晨颇有怨言和微词，不过没挣扎几下便任由陆晨抱着，只不过还是将头扭过去，留给陆晨一个倔强的后脑勺。本祖思来想去，原来是天眼尊神你夺走了魅音徒孙的处子之身，既然如此，那么本祖宣布此次大婚取消。合欢老祖将两人的话尽收耳边，于是缓缓开口道：如今他突破真神在即，不想招惹陆晨这个潜在威胁。老祖闻言，身后的韩林一脸不甘到嘴的鸭子飞了。闭嘴，暂且先忍让3分，待本祖突破真神之境，届时他区区一个半神，本祖取其性命还不是翻手间的事。合欢老祖暗自传音打断了韩林。天眼尊神，闹剧结束了，本祖已经宣布解除大婚，人你带走吧。合欢老祖不动声色地向陆晨说道。听到这，水魅音又想起了身在魔窟中的师尊，于是一双秋眸看向近在咫尺的陆晨，红唇轻启，有些难以启齿地请求道：那个师尊还在那老魔手中，你能不能也把师尊带走？望着眼前这位辱他清白的陆晨，水魅音内心无比复杂，既有对陆晨辱他清白的幽怨，又有对今日相助的感激，还有一丝难言的恻隐于其中。闻言，陆晨低头露出一抹玩味的笑容，看向怀中的人儿。哦，想让我救你师尊也不是不可以，但好歹给我一个理由吧，比如教句夫君听听。之前水魅音还一口一个小贼登徒子的叫他，此话一出，水魅音俏脸一红，虽说内心娇羞不已，但一想到敬爱的师尊还身在魔窟之中，只见他抿了抿红唇，似若闻吟地说了一句夫君，小声呢喃一句后，水魅音睫毛微颤，连耳尖都红透，被陆晨拥入怀中，一副羞答答的模样。
宛若一株含苞待放的花苞，羞涩且美好。呵呵呵，见原本妩媚动人的魔女，此刻却如同一个乖媳妇一般害羞呆放。陆晨内心瞬间涌现一股无与伦比的成就感。下一秒，神清气爽的陆晨意念一动，周围空间瞬间变得无比扭曲。身在昏暗内殿中的周芷蝶眼神空洞，已经做好了玉石俱焚的准备。不料就在他感到无比绝望之际，眼前忽然一阵天旋地转，出现在了陆晨身旁，并且身上的禁制也被一同破去。这是怎么回事？周芷蝶一脸茫然，还不等他反应过来，怀中一阵香风软玉袭来。师尊见到周芷蝶平安无恙，水媚音连忙上前扑进了前者的怀中，娇躯微颤，俏脸深埋其中。很快泪水打湿了衣襟。面对这突如其来的一幕，周芷蝶伸出玉手拍了拍水媚音的香肩，于是赶紧询问道：媚音，这究竟是怎么回事？两人虽说是师徒关系，但私底下的关系倒不如说是一对亲密无间的姐妹。片刻后，两人缓缓分开，水媚音指着一旁的陆晨向周芷蝶说道：师尊，是小夫君救了我们。这句夫君吐出，水媚音顿时羞涩难耐的俏脸绯红，赶紧将头扭过去，不敢对上师尊的视线。夫君，作为师尊的周芷蝶还是第一次见到水媚音露出如此娇羞的一脸，于是扭头好奇地朝陆晨看去。不错，当初在香龙城时，因为一点小意外，就是夫君夺去了媚音的处处子之身。可令媚音没想到的是，夫君竟然就是近来名震3000道州的天眼尊神。水媚音低垂着琴手，玉手紧拽着身下裙摆，一脸拘谨地站在虚空之上，向师尊解释道：这副模样像极了一个做错事的小姑娘，站在长辈面前检讨一般。听完水媚音的讲述，周芷蝶红唇上扬，露出一抹欣慰笑容，暗感缘分奇妙的同时，郑重地朝陆晨鞠躬一礼。天眼尊神大名如雷贯耳，晚辈周芷蝶乃是媚音的师尊，多谢尊神今日救命之恩，他日晚辈定涌泉相报。周芷蝶，性别女，修为巅峰大帝，身份合欢宗大长老，水媚音师尊，好感度80。只见周芷蝶身穿一袭低胸紫色长裙，一根柔软裙带紧紧束缚在她那盈盈一握的柳腰间，青丝如瀑，挽起云鬓，肤如白雪，玉颜似仙，婀娜身姿尽显风韵犹存，浑身散发而出无比成熟的气质，妩媚气息比之水媚音还有胜之。望着眼前这位宛若水蜜桃一般的周芷蝶，陆晨眼神难掩火热。既然是媚音的师尊，就不必如此多礼。两人相视一笑，周芷蝶红唇轻启，柔声说道：列徒性子顽皮，以后就托付给天眼尊神了。一旁的水媚音闻言羞涩难耐，立刻上前玉手挽起了周芷蝶的玉臂。师尊，先别说这些了，咱们还是赶紧离开这里再说吧。周芷蝶点了点头，旋即目光瞥向不远处的合欢老祖，脸色凝重地向陆晨提醒道：媚音说的不错，师傅他老人家隐藏颇深，一身修为早已经达到了半神之境，今日更是要借助双煞来融合玄冥神格碎片，冲击真神之境。尊神前辈，咱们还是避其锋芒，先行离开这里，再行商讨吧。知晓合欢老祖全部底细的周芷蝶面色凝重无比，在他眼中，眼前这位近日名声鹊起的天眼尊神如此年轻，顶多也与合欢老祖一样处于半神之境。若是等合欢老祖借助双煞成功进阶真神，那么即便是天眼尊神也无法从合欢宗逃出去，毕竟真神与半神之间的差距差了可不止一星半点。天眼小儿，莫以为本祖真的怕了你，将媚音带走也就罢了，还想将本祖徒儿也一并带走，是不是有些太过了？若不将本祖徒儿留下，今日你们一个也走不了。合欢老祖见几人叙旧了半天，此刻再也遏制不住心中的怒火，大手一挥，体内的玄冥真气喷涌而出，阴森恐怖的半神威压瞬间笼罩天地。只见合欢老祖方圆数万里的苍穹都掩盖了一层黑雾，数万里的空间被牢牢封锁住。半神巅峰吗？真是有趣，这等实力放在3000道州，已经完全能够横着走了。不过你这老魔倒还真能藏匿。感应到半神巅峰的威压自合欢老祖体内喷涌而出，陆晨却依旧云淡风轻，没有丝毫慌张。什么半神巅峰？周芷蝶在听到合欢老祖修为竟然达到了半神巅峰后，脸上顿时露出一抹惊讶之色。夫君，一旁的水媚音亦一脸担忧地伸出玉手抓住了陆晨宽大的衣袖。尊神前辈，实在不行，你带着媚音走吧。周芷蝶皓齿紧咬红唇，决然对陆晨说道。师尊。闻言，水媚音眼神哀戚地看向周芷蝶，你们干嘛整得跟生死离别一样？放心，半神答应过带你们走，区区一个半神巅峰罢了。见两女这副要死要活的模样，陆晨不禁扶额一笑。啊，猖狂！合欢老祖怒吼一声，双手合十，一道空间黑洞就被搓了出来。空间黑洞爆发出无与伦比的撕扯力，宛若能够吞噬一切，朝着陆晨三人袭去。周芷蝶的千年元婴乃是他计划中最为重要的关键一环之一，所以合欢老祖说什么都不可能眼睁睁地看着周芷蝶被陆晨带走。面对半神巅峰强者的全力一击，陆晨身形未动，屈指一点，眼前那空间黑洞便如同纸糊一般碎裂。怎么可能？全力一击竟被陆晨如此轻易接下，合欢老祖当即大惊失色。就这？陆晨微微侧头，满脸挑衅地看向合欢老祖，仿佛在随意玩弄一只蝼蚁一般。孺子小儿，
欺人太甚！合欢老祖被气得吹胡子瞪眼，怒不可遏。就在此时，万里苍穹之上忽然发生惊天异变，随着整个苍玄道州阴风四起，两轮煞月遮住烈日，整个苍穹为之一暗，双煞冲天。哈哈，短祖终于等到这一天了。在两轮煞月的遮蔽之下，空气中无不充斥着玄冥真气，一时阴冷之感扑面而来。说罢，只见合欢老祖怅然一笑，立刻拿出了那枚从洛神剑中得来的玄冥神格碎片，借助着双煞带来无比浓郁的玄冥真气，合欢老祖当即开始吸收炼化起了神格碎片。借助双煞来强行炼化神格碎片吗？倒有点意思，不过可惜了，虽说修为达到了半神巅峰，但还是差了一点。见此一幕，陆晨饶有兴致地缓缓开口道：“尊神前辈，快阻止他，千万不要让他成功炼化了神格碎片。”周芷蝶俏脸一惊，连忙出声对陆晨劝说道：“不急，本神倒是很想看看他还有什么手段。”陆晨丝毫不以为然，在他眼中，半神与真神毫无差别，皆同蝼蚁无异，就差一点了。片刻过后，在双煞的加持下，合欢老祖很快便将神格碎片炼化完毕，但可惜道行还是差了点，距离真神之境只差微毫。于是迫于无奈之下，合欢老祖立刻将目光转移到身后的韩灵身上。老祖，你要干什么？不要这么盯着我，我害怕。感应到合欢老祖那直勾勾的眼神落在身上，韩灵顿感头皮发麻，在合欢老祖那奇怪的眼神下，还伴随着一阵恶寒袭来。没办法了，韩灵徒孙，现在只能牺牲你了。原本合欢老祖是想利用周芷蝶的元婴之力来冲击真神，可如今有天眼尊神出手阻拦，见识到天眼尊神的实力后，合欢老祖自知一时半会根本无法从其手中抢人，迫于无奈，他只能将魔爪伸向韩灵。对于韩灵这个太阴真体，他原来计划是想在突破中位真神，甚至是上位真神时再利用的，可如今看来，他不得不提前利用韩灵这位太阴真体了。说罢，合欢老祖眼神一凝，大手朝韩灵探去。别，老祖不要！韩灵一脸惊恐，双腿发软，立刻想要朝远处遁逃而去，但他又怎能逃过一位半神的魔爪？不一会儿，合欢老祖周身笼罩一团浓浓黑雾，并将韩灵拖进了黑雾之中。这些黑雾乃是一种特殊的空间屏障，非真神强者不可破。我靠，这老魔口味真是独特。可这些黑雾又怎能瞒得过陆晨的神念？目睹一切后，陆晨满脸惊讶，同时大手一挥，立刻将水魅音以及周芷蝶的六感封住。咦，夫君，你这是干什么？下一秒，水魅音两眼一黑，于是满脸疑惑地询问道。对此，陆晨嘴角抽了抽，传音道：“没事，一些污秽之物罢了。”韩灵一声声无比凄凉的惨叫声传出，传遍了整个合欢宗，连陆晨都不忍直视，同时内心更加好奇合欢老祖突破真神的目的。这个老魔隐忍至今，此时更是利用了韩灵的太阴真体，不惜如此也要突破真神，他到底是为了什么？能够做到如此忍辱负重，就连陆晨也不禁对他高看了几眼，但也仅此而已。过了半晌，韩灵从黑雾中被扔了出来，此刻的他双目无神，一副生无可恋的模样，甚至眼角还有2道泪痕划过。果然，恶人自有恶人磨，这个杂碎也算罪有应得。自从韩灵当上合欢宗道子以来，有多少宗内女修惨遭其毒手，道子殿内的尸体都堆积如山了。最后他也体会了一把那些女修经历过的痛苦。哈哈，短祖终于等到这一天了，真神之力，这便是真神之力。合欢老祖的笑声震天撼地，只见无尽的玄冥真气笼罩在他周身，庞大的真神气势盖压苍穹。什么？师傅，他真的突破真神了？与此同时，周芷蝶以及水魅音的六感回归，下位真神，真是可惜了这位太阴真体，日后他可是能助你突破中位真神也说不定。陆晨云淡风轻的一笑道：“哼，孺子小儿，若非你碍手碍脚，阻扰本祖大计，本祖又岂会打乱计划，忍受如此屈辱？如今本祖成功晋升真神，你还敢在本祖面前嘻嘻哈哈，找死！”合欢老祖怒不可遏地瞪向陆晨，那愤恨的眼神恨不得当场将陆晨抽筋剥皮。说罢，合欢老祖全身真神之力沸腾，同时运转玄冥神格之力，气势一时达到顶峰。这次合欢宗还真没白来，否则本神又怎能看到这出好戏？但也是时候收场了。陆晨打了一个哈欠，气势一震，天道威压赫然倾泻而出，一瞬间苍穹碎裂，合欢老祖脸色大变，胸口如遭雷击，一股宛若能够泯灭万物的力量砸在胸口之上。噗嗤，只见还没帅过3秒的合欢老祖，在这一击之下，浑身筋骨寸断，肉身濒临崩灭，甚至连体内的玄冥神格都破碎了。怎么可能？只见合欢老祖浑身满目疮痍的从深坑中艰难爬了起来，在感应到体内神格破裂，全身修为被废后，一张惨白如纸的老脸写满了不可思议。不可能，本祖融合了玄冥神格，突破真神之境，怎么可能如此不堪一击？你根本不是半神！神格破裂，合欢老祖顿时道心蒙尘，抬起颤颤巍巍的手指向上方的陆晨。半神？本神何时说过我是半神？陆晨轻蔑一笑，低头俯视下方的合欢老祖道：“突破下位真神的合欢老祖，居然在陆晨手中如此不堪一击。”一旁的周芷蝶玉手轻眼红唇，
亦一脸震惊地看向陆晨那睥睨绝伦的身影，紧身裙摆包裹下的那一双修长玉腿，也不知觉间微微夹紧。她究竟是何等存在？魔女水魅音瞪着一双如水的秋眸，俏脸呆乐地看向陆晨。这个先前辱她清白的小贼，修为到底达到了何种恐怖的层次？后生可畏，没想到3000道州竟诞生出了你这么一位恐怖存在。回首望去，本祖多年隐忍，到头来却成了最大的笑话。哈哈哈！合欢老祖如疯魔般仰天大笑，不一会儿，无尽的死气涌入其体内。师傅望着曾经最敬爱的师傅即将身陨，周芷蝶内心一时五味杂陈。天眼尊神，以你的修为，想必早就超越了真神层次，切记一定别暴露在那些家伙面前，否则合欢老祖艰难起身，气喘吁吁地咳嗽道。闻言，陆晨眉头一皱，反问道：那些家伙，此话何意？合欢老祖吊着最后一口气向陆晨说道：天眼尊神，你应该也知道众神之界的存在吧？陆晨面露复杂之色，缓缓点了点头。咱们所在的3000道州灵气匮乏，天地法则不全，更是连一枚神格碎片都孕育不出。本祖当年突破半神前去洛神剑时，碰见了一道名为玄冥真神的残魂，这枚玄冥神格也是由此而来。不仅如此，本祖还从其口中得知了一则新秘，3000道州乃是众神之界关押最神血脉的蛮荒之地。合欢老祖微弱的声音传至耳边，此话一出，周芷蝶、水魅音师徒俩内心一震，就连陆晨也有些诧异。关于最神血脉，本祖也不知道其中有何隐秘，只知这片天地受限，乃是众神之界刻意为之，没有神格碎片就无法突破真神。众神之界是绝对不允许有最神后裔突破真神，所以天眼尊神，切勿让众神之界的人发现你的存在。话音刚落，合欢老祖语气一顿，心中怀着无限的不甘陨落而终。合欢老祖一死，笼罩在苍穹之上的玄冥真气缓缓消散，又是众神之界最神血脉，看来这个老魔为突破真神如此殚精竭虑，是为了能够逃出3000道州。但他留下的消息却令陆晨感到颇为诧异，嘴边不由喃道：夫君。一道怯生生的声音从身后响起，只见水魅音伸出一双白皙玉手拽住陆晨的衣袖，俏脸无比担忧地看向后者。方才合欢老祖的话他可是尽收耳边，对于那众神之界，水魅音也从宗内典籍中略有所闻，在知晓那虚无缥缈且拥有众多神灵存在的众神之界居然对陆晨有这么大威胁后，水魅音内心升起无尽担忧。经过前前后后一系列事情，水魅音一颗芳心不知不觉间也开始倾向于陆晨。小茵茵之前一口一个小贼，现在却一口一个夫君，喊得如此顺溜，倒有些不习惯了。见状，陆晨扭头打趣道：我还是更喜欢魔女之前那桀骜不驯的样子。听到陆晨挑逗的话语后，水魅音俏脸一红，好不气地白了前者一眼。放心，放眼整个众神之界，能够威胁我的还没出生呢。说罢，陆晨目光瞥向了下方瘫倒在地的韩灵。此刻的韩灵一脸生无可恋，并且还伴随着浑身传来一阵恶寒。我居然被一个糟老头子！原本他还想着大婚过后能够与日思夜想的魔女同床鱼水，但却万万没想到最后会是这般局面。感应到陆晨的目光投来，韩灵又觉浑身一颤，面露惊恐之色地看向前者。老祖已经死了，你还想干什么？闻言，陆晨眼神冰冷，面对这个胆敢觊觎水魅音和林雪柔的杂碎，旋即意念一动，一道寒芒凭空出现，直指韩灵的身下而去。啊！下一秒，一声凄惨的叫声传遍整个合欢宗，身下传来一阵寒意，紧接着韩灵面色痛苦地蜷缩在地，遭受3番2次的打击，最终昏死了过去。事已毕，暂且先回林家吧。做完这一切后，陆晨意念一闪，当即带着水魅音、周芷蝶消失在原地。林家，一道身穿一袭白色仙裙的窈窕倩影正站在院中，向合欢宗的方向眺望而去。那白色倩影扎着头双马尾，大眼眸清澈如水，容貌清冷，绝色动人，宛若流风之回雪。师兄该不会出什么事吧？林雪柔眼眸中流露丝丝担忧。方才从合欢宗爆发而出的异象实在太过恐怖，即便远在林家都能感受到玄冥真气的阴森寒冷。小雪，放心吧，他可是天眼尊神，连天机阁3大半神老祖都忌惮的存在，那合欢老祖纵使修为再高深，恐怕也奈何不了他。这时，林月柔迈着一双修长的玉腿走了过来，柔声安慰道：头扎高马尾，高挑的身姿，每迈出一步，那双被黑丝包裹的修长玉腿从仙裙开叉处显现而出，极有韵味。闻言，林雪柔扭头循声望去，姐姐。望着自家姐姐在提到陆晨时，一双大眼睛星芒点点，林雪柔面露复杂之色，红唇轻启，试探性的询问道：姐姐，你认为师兄怎么样？小雪你突然问这个干什么？面对妹妹这突如其来的疑问，林月柔俏脸一红，眼神躲闪，一副极为心虚的模样。姐姐。见到她这副模样，林雪柔更加肯定了内心的想法。同小雪一般的年纪就成为一尊神灵，身姿睥睨3000道州，自是精彩绝艳，恐怕放眼古今也无人能够做到吧。提到陆晨，林月柔玉手挽起云鬓，面红耳赤的评价道。然而林雪柔接下来的这一番话，
可着实将他这个姐姐吓了一惊。既然姐姐如此倾慕师兄，何不大胆一点？以姐姐的姿色，师兄肯定不会拒绝的。说罢，林雪柔便上前，一双玉手揽住姐姐的胳膊，亲昵地提议道：“小雪，你在胡说什么？这怎么可以？”林月柔向后倒退了几步，俏脸羞红的狡辩道：“而且小雪，你是不是误会了？姐姐对她并没有那种感情。”性情疏雅的林月柔根本干不出和自己妹妹抢人的举动，于是极力反驳狡辩着，试图掩盖过去。“哦，是吗？姐姐，那这是什么？”闻言，只见林雪柔一脸狐疑地看向姐姐，凤眸中还闪烁着狡黠之色。话音刚落，林雪柔手中就拿出了几瓶奇怪的丹药和几本奇怪的典籍。她手中拿着的，赫然是昨夜林天笑给林月柔的东西。拿捏妹夫的100种方法，霸道神尊爱上我。典籍上印刻的那些羞煞人的文字，顿时令林月柔俏脸一阵通红，如一只烧开的水壶一般，脑袋冒着蒸汽。呀！林月柔大脑一片空白，俏脸绯红，眼神迷离，羞愤不已的在原地跺了跺玉足，连忙伸手想要将东西抢回来。“小雪，你怎么可以随便进我房间乱拿东西？”可眼疾眼快的林雪柔又怎能让姐姐如愿？身形一闪就躲了过去。“嘿嘿，姐姐你从小心思都写在脸上，这点秘密又怎能瞒过我？”见状，林月柔羞愤交加，最后一丝遮羞不被揭开，没脸见人的她简直想要找个地缝钻进去。“姐姐，这有什么不好意思的？毕竟师兄可是名震3000道州的天眼尊神，你不动心才奇怪呢。而且像姐姐这般绝色动人，除了师兄，又有何人配得上？”深知肥水不流外人田的林雪柔当即开始了为姐姐说媒。“可是小雪，你与他不行，这怎么可以？”林月柔羞愧难当的将头低了下去，小手紧拽住裙摆。“这有什么？小雪不介意的。”对此，林雪柔则嫣然一笑，一副毫不介意的模样。就在这时，头顶苍穹传来一阵异动，只见陆晨左手揽住水妹英那盈盈一握的柳腰，右手勾住周芷蝶香肩，刚一落地，周芷蝶便略显羞涩地从陆晨怀中脱离而出。独自修行了1000年，风韵犹存的周芷蝶却从未与任由男子有过这般亲密的接触，更何况对方是他徒儿的夫君，这让他感到颇为奇怪和羞耻。见状，陆晨也只好依依不舍地松开双手，手中香风残留。“师兄！”林雪柔立刻欣喜地小跑过去，玉手张开并扑进了陆晨的怀中，这样子哪还有一开始那般清冷傲洁的模样？“你没事真的太好了。”怀中的林雪柔扑哧扑哧眨着一双水灵灵的大眼睛，抬头深深凝望而去，并主动献上了娇艳红唇，冰凉柔软的唇瓣如蜻蜓点水般轻轻一点。“你师兄何等人物？区合欢老祖，想要对我造成威胁，还是有点太异想天开。”香风软玉入怀，陆晨欣喜难耐地说道。“哼，花心大萝卜！”一旁见状的水媚英则内心不满地嘀咕了一句。虽说内心阴阳怪气，但水媚英还是扭动如水蛇般的腰臀，迈着轻盈步伐走来。“想必这位便是夫君口中所说的林雪柔妹妹吧？另一位冰清玉洁的仙子就是林月柔妹妹吧？早就听闻林家2对姐妹花风华绝代，今日一见，传闻果非虚也，还真是一对娇滴滴的姐妹花呢。哥哥喽！”水媚英那酥麻的嗓音传遍庭院之中，一颦一笑勾人心魄，又回到了当初在香龙城出玉石的妩媚魔女形象。合欢宗魔女林雪柔缓缓与陆晨分开，在看到眼前这位妩媚动人、风情万种的绝色魔女时，微微有些诧异。不愧是师兄，连合欢宗这位千姿百媚的魔女都成了他的痉挛。面对眼前的身姿妖娆、姿色比他更胜一筹的水媚英，林雪柔内心突然升起了一股危机感，但仪态还是故作镇定地回了一句：“原来是合欢宗魔女姐姐。”当面，魔女姐姐也如传闻那般千娇百媚呢。两女眼神直勾勾地看着对方。见此一幕，陆晨忽然在空气中嗅到了一抹危险气息，这妥妥的修罗场。另一边的周芷蝶以及林月柔也颇感此刻气氛之诡异。就在陆晨不知这修罗场该如何收场时，对于人情世故阅历十分丰富的林天笑及时赶来出面。“我说怎么如此大动静？原来是尊神前辈回来了。为了庆祝尊神前辈凯旋而归，林家特摆酒宴，还请尊神前辈一步。”于是陆晨连忙顺着林天笑的台阶结束了修罗场，并笑道：“呵呵呵，林家主客气了。”林天笑还注意到了另一边体态婀娜、风韵犹存的周芷蝶，脸上写满惊讶之色。合欢宗大长老周仙子也在啊！周芷蝶也是当年合欢宗的魔女，风华绝代，当年不知多少人倾倒在她的石榴裙下。两人处于同一辈，林天笑也是当年倾慕者之一。林家主闻言，曼妙身姿被紫色仙裙包裹下，显得更加风韵犹存。周芷蝶一点了点，琴手回应道。待众女一步离开后，林天笑不禁朝陆晨低声赞叹了一句：“不愧是尊神前辈，不仅拿下了当代魔女水媚英，而且竟然还连吃带拿，将上一代魔女周芷蝶也一并收下。林某佩服。”佩服！当还没走远的周芷蝶听到这话后，当即俏脸一红，脚下一个踉跄，差点没摔倒在地。酒过3巡，天色渐晚，酒宴过后，只见陆晨正双眼微眯，泡在温池之中，而与此同时，不远处2道倩影鬼鬼祟祟地躲藏在暗中。“小雪，你把我拉到这儿干嘛？”林月柔好奇地询问道。在月色的映照下，身穿一袭雪白仙裙的她，身形高挑，
曼妙娇躯被白裙包裹的凹凸有致。姐姐，你就别矜持了，你没看到师兄身边又多出了一位魔女，而且她是尊周芷蝶，也风韵犹存。小雪就一人，怎么敌得过他们师徒？所以姐姐，你别再矜持了，再这样下去，师兄的魂都要被勾走了。今日见到了魔女水魅音的风姿绰约后，顿时让林雪柔内心生出极大的危机感。于是为了拉拢她在陆晨心中的地位，林雪柔十分焦急地劝说着自家姐姐。可是我……林月柔低垂着头，还是一副扭扭捏捏的姿态。皇帝不急，太监都快急死了。见状，林雪柔气不打一处来，旋即打算亲自帮姐姐一马，欲手用力一推。下一秒，在猝不及防的情况下，林月柔红唇发出一阵惊呼，娇躯跌落水下，恰好扑倒在陆晨的怀中。咦，林月柔？陆晨故作疑惑之色，低头看向怀中的林月柔，月华如雾。林月柔俏脸绯红，此刻一双玉手扶在陆晨宽大的胸口处，水池打湿了她那雪白仙裙，玉体娇躯曲线朦胧，看一眼便令人血脉喷张。红唇玉齿，颈项纤秀，精致的五官，绝色动人的俏脸微微绯红，一时间连陆晨都看呆了。尊神前辈，我这两人身躯相贴，一股浓烈的男子气息扑面而来，如此亲密的姿势令林月柔羞涩难耐，大脑一片空白，语无伦次。就在她不知该如何解释时，一本典籍忽然从衣襟内滑落而出。这是什么？见此一幕，陆晨满脸好奇地将其拿起。不过在看到那本典籍上印刻的字后，陆晨脸上的表情立刻变得十分精彩了起来。呀，快还给我！林月柔顿时炸毛，仿佛身上的唯一遮羞布都被扯了下来，立刻面红耳赤的一把夺了回来，并立刻与陆晨拉开距离。见秘密被陆晨发现，林月柔头冒热气，连耳根都红透了。对于内心十分矜持的她来说，这等社死的场景令她恨不得立刻一头撞死算了。其实这并不是我的。林月柔脑袋低垂，红唇轻启，似若闻吟，试图用她那苍白无力的话术来狡辩。哦，月柔小姐，这话恐怕自己都不信吧？陆晨嘴角微微上扬，笑盈盈地走上前，并伸出一双大手揽住了她那柔软细腻的柳腰。看月柔小姐这副样子，似乎从未有过类似的经历吧？不如试试体验一番。说罢，陆晨便缓缓闭上眼睛。只见林月柔长长的睫毛扑哧扑哧地闪烁着，望着眼前棱角分明的俊逸脸庞，再回想起昨日陆晨在林家大展神威，他立刻芳心大乱。于是林月柔眼神逐渐迷离，潭口吐出一道如兰四射的香气，仰头献上她那娇艳欲滴的红唇。旋即一阵冰凉软糯之感袭来，池水表面逐渐荡起阵阵涟漪。作为最佳助攻的林雪柔目睹凤鸾和鸣的一幕后，内心也在为姐姐感到欣慰。另一边，身穿一袭紧身低胸束腰紫裙的周芷蝶独自一人站在月色之下，一双凤眸仰望头顶那万般璀璨星辰，内心不由升起一阵复杂惆怅。目睹宗门被毁，曾经敬爱的师傅多为邪祟陨落，以及师傅临终时吐出的心命，此刻这些无不盘旋于他的头顶。师尊！就在这时，一道清脆悦耳的声音从身后传来。周芷蝶回头循声望去，随后展眉一笑道：“是魅音啊！”水魅音扭动着如水蛇般的腰臀走来，空气中弥漫着扑鼻幽香。换回那一袭紧身黑色裙袍后，尽显魔女应有的千娇百媚。这次能够死里逃生，还真是难以置信。没想到师祖为了突破真神，竟能如此疯狂。回想今日发生之事，水魅音不禁感慨万千。周芷蝶红唇轻启道：“说到底，一切都是为师无能，竟将你也卷了进来。好在天眼尊神及时赶来，否则后果真的难以想象。而且如今你有如此良缘傍身，为师以后就能彻底放心了。”说罢，周芷蝶伸出玉手，动作轻柔地抚了抚水魅音那不加粉黛的俏脸。对此，水魅音俏脸绯红地摇了摇头，瞪着一双秋眸反问道：“那师尊你呢？”这话让周芷蝶神情微微一愣，旋即释然一笑：“修行近千年了，为师恐怕今后都要孑然一身，做好独自修行的准备了。”微风徐来，将周芷蝶垂落于腰臀间的3000青丝荡起，那臀儿下的紫色纱裙被压成一道道褶，活脱脱是熟透的果子落了地。闻言，水魅音秋眸暗闪，红唇微张，就欲开口之际，眉头却忽然一皱，远处一道强大的气势威压裹挟着劲风袭来，这股气势至少也是个极道大帝。是谁？见状，周芷蝶蹙眉一皱，立刻闪身将水魅音护在身前，挡住了那磅礴气息。师妹莫慌，是我。一道如头戴斗笠，如鬼魅般的身影快速来到周芷蝶、水魅音两女身前。秦炫师叔，你怎么会在这？在看清来人的样貌后，水魅音一脸疑惑地询问道。来人正是合欢老祖座下的大弟子，乃是周芷蝶的师兄。秦炫缓缓摘下头上的斗笠，露出了一张布满沧桑的脸颊，旋即缓缓开口解释道：“师妹，方才得知合欢宗传出的消息，我便马不停蹄地赶了回来，没想到师父竟会做出这等丧尽天良之事。对了，师父应该没有。”话音刚落，秦炫一双炯炯眼神便死死盯着眼前的周芷蝶，那直勾勾的目光让周芷蝶感到一阵不适，但还是蹙着眉头回应道：“师父并没能如愿，我和魅音及时逃了出来。”哦，那就好。听到这话，秦炫脸上表现出微微诧异，大松了一口气。这般着急询问我的情况，
不若先说说你是何情况。出去短短100年时间，修为便突破到了这等层次。周芷蝶蹙眉紧皱，用着一双狐疑的眼神看向秦炫，在眼前的秦炫身上，他隐约感应到了一股超越地境的强大气息。这股强大气息令他内心不由自主地升起一抹厌恶。呵呵呵，师妹，我回来另一方面正是为了向你说这事。我之所以能拥有这升级道修为，全是因为至高无上的圣神大人。伟大的圣神大人福泽遍布3000道州，深深赐予众生希望。只要信仰侍奉圣神大人，便能获得无比强大的力量。下一秒，只见秦炫一脸痴迷陶醉的述说道。提到圣神2字，他脸上充斥着无与伦比的疯狂与痴迷。师叔，你这是怎么了？秦炫的怪异举动让水媚音感到更加奇怪。见状，周芷蝶眼眸深邃，眉头不由再次紧皱3分。圣神，原来你身上这股气息竟是神灵的信仰神力。秦炫激动地点了点头，没错，这就是圣神大人恩泽的力量。对了，这是圣神大人亲自递功法，颠奉陪元功。有了此功法，师妹与我双修，问鼎神域也指日可待。不仅如此，咱们以后的孩子一出生便是圣神大人忠实的信徒，受圣神大人福泽。一本典籍出现在秦炫手中，他越说越激动，并一把抓住了周芷蝶的柔仪，眼神中的贪婪与痴迷更是毫不掩饰。你已不是之前的秦炫。见状，周芷蝶脸色阴沉的将手甩开，冷言开口道。之前秦炫对他心生爱慕之情，周芷蝶早就一清二楚，但他却对前者并无男女之情。面对秦炫的追求，他每次都是冷漠回绝。可万万没想到，待秦炫归来时，却变成了这副模样。一旁的水媚音早就看呆了，愣在原地不知所措。师妹，如今的我难道还没资格入你的眼吗？见周芷蝶还是这般冷冰冰的模样，秦炫当即情绪爆发。罢了，既然如此，师妹，那便休怪我无情了。只要师妹也信仰圣神大人，终有一天你会明白的。话音刚落，秦炫身上爆发出一股恐怖的气势，一股蕴含无比玄奥的神灵信仰之力喷涌而出。在这股信仰之力的加持下，他的气息节节攀升，竟达到了半神之境。什么？在半神威压的笼罩之下，周芷蝶、水媚音两女被死死压制。哈哈哈哈！看到了吗？这就是圣神大人赐予的力量。师妹，我马上就能得到你了，乖乖与我一起修炼这套功法吧。结。秦炫脸上露出一抹癫狂笑意。师慈子孝，看来这就是你们合欢宗延续不断的优良传统了。啧，又给本神上了一出好戏。就在此时，一道讥讽之笑传来。什么人？秦炫脸色大变，旋即朝着声音看去，只见陆晨的身影不知何时出现在了身后。早在秦炫来之前，陆晨便已经感应到了他的存在。我是什么人？我是你爷爷。说罢，陆晨没有半句废话，意念一动，一股浩瀚无垠的威压席卷而去，当场就将秦炫镇压在地。怎么可能？眼前之人竟单凭气息威压就能将他镇压？秦炫一脸不可置信。夫君你怎么才来？见陆晨赶来，水媚音连忙一脸娇媚地扑进陆晨怀中，曼妙娇躯紧紧相贴，并向后者抛去一个风情万种的媚眼。感受到怀中的香风软玉，陆晨一时心痒难耐，低头看向怀中的身姿妖娆的水媚音，陆晨不由伸出手捏了捏她的小穷鼻。你个磨人的小妖精，晚点再收拾你。周芷蝶缓缓起身，朝陆晨欠身道。多谢天眼尊神出手相助。与此同时，林月柔姐妹以及林天笑等一众林家族人也闻讯赶来。刚经历过欠华的林月柔换了一身粉色仙裙，3000青丝打湿，一双无比修长的玉腿微微发软，站在月光下，她那原本清冷的俏脸上又多增添了一份红润之色，显得更加令人欲罢不能。啊！快放开我，我可是圣神大人最忠诚的信徒，你就不怕圣神对尔等降下神罚吗？秦炫匍匐在地，不断试图挣扎，但却都无济于事。对于林月柔表现出的异常，水媚音尽收眼底，不过眼神瞥向地上的秦炫，他不由一脸认真地向陆晨询问道：夫君，师叔他到底怎么了？之前的师叔虽说也曾爱慕师父，但至少为人仗义，光明磊落，绝不是这般模样。陆晨眼眸一闪，回应道：我想应该是他体内的那股神灵之力在作祟。说罢，陆晨意念一动，一股无形之力钻入秦炫体内。不一会儿，一股充满神圣韵味的能量被扯了出来，神圣能量向四周扩散。很快，在场的水媚音、周芷蝶、林天笑等人纷纷中招，一个个眼神迷离，嘴边喊着圣神永恒、万古不朽的话语。哼，邪祟之物，还敢在本神面前猖狂！陆晨只一个眼神，那股信仰之力便被他捏爆。捏爆的一瞬间，众人这才清醒了过来。我刚刚这是怎么了？众人如梦惊醒，回想方才的举动，皆感到颇为震惊，后背一阵发凉。信仰之力吗？有点意思。陆晨眼神微眯，嘴边的喃道。可是这股信仰之力怎会出现在3000道州？这时，站在众人中间的林天笑走上前回答道：回禀尊神前辈，老夫之前游离大陆之时，就在许多道州之中见过这东西。这些信仰之力，皆是那些高高在上的神灵通过无上手段设立在3000道州中的，为的便是广受信徒。而那些神灵多半是来自那神秘莫测的众神之界。此话一出，陆晨微微诧异，这神秘的信仰之力竟又指向那众神之界。神灵又是那众神之界？陆晨脸色深沉，
嘴边喃喃自语道：“难不成这些众神之界的神灵是想靠收信徒，通过庞大的信仰之力突破修为瓶颈？”林天笑捋了捋胡须，沉吟道：“回禀尊神，应当是如此。据老夫所知，在东瀛道州内就拥有许多神灵之象，那里的修士多半都是神灵的信徒。”陆晨内心暗自盘算着会一会这高高在上的众神之界。我这是在哪？就在此时，昏迷在地的秦炫忽然醒来，意识模糊不清，一脸痛苦的表情，似乎回想起了先前发生的种种。师叔见状，水媚音、周芷蝶师徒俩走上前。媚音，还有师妹，我刚刚都做了什么？圣神的信仰之力消散，清醒过来的秦炫看向眼前的水媚音、周芷蝶二女，神情中充满了羞愧和自责。罢了，秦炫师兄，你受人蛊惑，这些年外出你究竟去了哪里？发生了什么？周芷蝶红唇轻启，连忙询问道。秦炫努力整理思绪，旋即娓娓道来。当时我只记得去了东瀛道州，听说那里有成神机缘，后面便什么都记不清了。闻言，陆晨眸光暗闪，露出一抹深邃的眼神。夜已深，经过秦炫一番闹剧过后，林天笑将他暂时安顿在林家内。陆晨所在庭院屋内，只见身穿一袭紧身黑裙的水妹，鹰眼眸四迷着水雾，红唇玉齿间闪烁晶莹，媚眼如丝地看向陆晨。透过那层薄如蝉翼的纱裙，那深紫色内搭抹胸隐隐可见。望着水媚音那张妩媚动人的俏脸，肌肤如羊脂白玉，惹得陆晨一阵心花怒放，旋即便要上前将家人搂进怀中，不过却被水媚音敏捷一躲，并用一双玉足抵于其胸膛处。哼，夫君真是个花心大萝卜，身上一股子狐狸骚。水媚音傲娇的冷哼一声，酥麻的娇声回荡在屋内。早在先前，他就从陆晨身上闻到了独属于林月柔的体香。嘿嘿，要论这个，谁能比得过媚音你这个骚蹄子？陆晨不怀好意的一笑，随即大手握住水媚音的柔仪，一把将她拉入怀中。你，哼，坏夫君，哪有你这么评价女子的？听到陆晨的话后，水媚音好不气地白了前者一眼，小粉拳更是直往其胸口上捣鼓了2下。对了，夫君，媚音还有一重要的事想问你。水媚音仰着如天鹅般的雪白脖颈，一双秋眸紧紧盯着陆晨。哦，何事？陆晨面露诧异，开口问道。下一秒，只见水媚音露出一抹风情万种的笑容，撅着娇艳红唇问道：“那日在香龙城，是夫君拍得那造化仙灵录的吧？最后瑶池圣女江月禅恐怕找过夫君吧？媚音可是在前些天听闻瑶池圣主恢复了，所以夫君那日是不是真和江月禅这位南疆第一圣洁仙子一清芳泽了？这些天以他对陆晨视色如命的性子的了解，江月禅那天想要得到造化仙灵录，到底付出了什么？结果不言而喻。但作为死对头的水媚音，还是想要亲耳听到陆晨说出，这是自然，否则无缘无故，我凭什么要将花费巨资得来的造化仙灵录给他？陆晨不置可否的一笑，回应道。水媚音嘴角微微上扬，妩媚动人的俏脸风情万种，水汪汪的眼睛眨巴了2下，并伸出一根葱指点了点陆晨的额头。咯咯了，没想到连堂堂南疆第一圣洁仙子都有跌落凡尘的一天。想到月禅妹妹那清冷孤傲的绝色姿容，媚音就觉得甚是有趣。身为合欢宗魔女，两人一直以来都很不对付，只要一碰到就是针锋相对。如今听到江月禅这个圣洁仙子被拖入凡尘，水媚音内心别提有多高兴。哦，是吗？那你这个祸国殃民的魔女也不是一样被我拽下凡尘？说罢，陆晨感受着怀中的香风软玉，目光直勾勾地盯着水媚音那娇艳红唇，旋即俯下身子将其堵住。水媚音眼眸瞪大，面红耳赤地伸出玉手不满地挥舞着。而此时隔壁屋内，一道倩影正双腿盘坐在床榻之上，凤眸紧闭，打坐调息。在紫色长裙的开叉处，那双丰满圆润的长腿交叠在一起，形成了一道优美曲线，令人挪不开眼。就在这时，隔壁忽然传来几道奇怪的声响。听到那熟悉的声音来源后，周芷蝶蹙眉一皱，当即面色羞红地啐了一口。媚音也真是的，这般羞人之事也不知道要收敛一点。周芷蝶收敛心神，继续紧闭双眸，尽量不被扰乱心神。但没过多久，隔壁的动静却越来越大了。听着自家怪徒儿那酥骨的娇声，周芷蝶俏脸微微泛红。独自修行了数千年，她从未有过道侣，对男女之事更是一概不知。可此时周芷蝶心神已扰，无法再继续安心修行，同时内心升起了一丝丝好奇的向往。水媚音修为圣人巅峰，身份合欢宗魔女，好感度100，修改。望着身旁千娇百媚的魔女，令陆晨感到欲罢不能。打开系统面板后，立刻开始修改。叮，修改成功。水媚音修为上位真神。下一秒，原本凤眸紧闭的水媚音立刻睁开了双眼，感应到体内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后，她十分震惊地看向陆晨。真神之力，夫君，这是我是你干的？闻言，陆晨不置可否地露出一抹笑容。除了我，还能是谁干的？太不可思议了！修为一瞬间突破真神，水媚音内心震荡不已。过了良久，水媚音才从震惊中走了出来。夫君对妾身这么好，妾身都不知道该如何涌泉相报了呢。只见水媚音玉指微曲，抵在陆晨胸膛之上，露出一抹风情万种的笑容，潭口微张，吐出一口蓝气。
好个磨人的小尤物！陆晨反手抓住了家人的柔仪，将水媚音拥入怀中，而水媚音那张妩媚动人的俏脸伏在陆晨怀中，睫毛扑哧扑哧的闪烁。想起在香龙城时与陆晨发生的囧事，水媚音不禁暗自庆幸那日他伪装过去魅惑前者的举动。若没有遇到陆晨，他恐怕早就陷于合欢老祖这个糟老头子之手，更遑论现在这真神修为。情到深处之间，他不由琴手扬起，主动献上朱唇。一阵冰凉软玉之感袭来，陆晨再次陷入温柔乡中。陆晨双手枕着脑袋，双眼微眯，内心感慨万千。红颜粉黛，美妙绝伦，此间生活快活似仙人，这才是穿越者该享受的世界啊！片刻过后，水媚音莲步轻移，缓缓起身，穿好贴身小衣，将紫色裙带紧紧束在腰间后，便转身朝屋外走去。这么晚了，还要出去干嘛？陆晨双手枕在脑后，一脸神清气爽地朝水媚音问道。这是个不能说的秘密，待会给夫君的一个意外惊喜哦。傲娇的水媚音回眸一笑道，面色红润下，恰到好处的更加勾勒出她那妩媚妖娆的气质。说罢，水媚音迈着发软玉腿走到屋外，不一会儿，她便迈着玉足缓缓走到了隔壁周芷蝶的门外，并轻推房门而入。咯吱啊！听见房门被推开，顿时将正在学习无垠唱水魔法的周芷蝶吓了一大跳，旋即她玉手立刻抽离，并立刻将身旁的械库藏起，一脸警惕地看向房门那边，厉声询问道：“是谁？”“师尊，是我。”水媚音缓缓走了进来，并直接坐到了周芷蝶的床前。呼，原来是媚音啊！眼见是水媚音，周芷蝶这才松了一口气。咦，师尊，你的脸咋这么红？心细如发的水媚音一眼就看出了周芷蝶脸上的端倪。没什么，只是天太热了。对，天太热了。闻言，周芷蝶一惊，赶忙随意找个借口搪塞了过去。但显然水媚音可不相信。透过朦胧月色，在月色的照映之下，一束束光泽在屋内闪烁而过。见状，水媚音看向周芷蝶的眼神中暗含深意。媚音，你这么晚来找师尊干什么？见事情似乎已经败露，身为师尊的周芷蝶当即觉得没脸见人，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旋即立刻转移话题道：“嘿嘿，是徒儿唐突了，打扰了师尊修行。师尊请看。”水媚音邪魅一笑，当着周芷蝶的面微微展露出一丝真神气息。真神威啊！媚音你怎么可能？感应到水媚音身上散发而出的气息，周芷蝶凤眸瞪得老大，一脸不可置信，直勾勾地盯着前者。只见周芷蝶伸出玉手，紧紧抓住了水媚音的玉臂。媚音，你这身修为是从何而来？明明之前还只有圣人修为的徒弟，而如今转眼间便拥有了真神修为，这让他这个做师傅的感到无比汗颜。水媚音莞尔一笑，娓娓道来：“师尊，其实媚音这身修为全拜夫君所赐。”此话一出，周芷蝶更加好奇，连忙追问道：“天眼尊神究竟是怎么回事？”水媚音露出一抹计划得逞的笑容，趴在周芷蝶耳边笑声呢喃了几句。“什么？你是说双修？”周芷蝶俏脸嫣红的惊呼出声。“对啊，师尊方才不也听到了吗？不然媚音怎么可能拥有这身修为？”水媚音点了点琴手，圆溜溜的大眼睛一转：“师尊独自修行数千年，连一个道侣都没有，师尊难道这还不心动吗？要媚音说，不若师尊也试试。而且像师尊这般美艳动人，也刚好只有他能配上。”话音刚落，周芷蝶紧咬皓齿，抬手直接赏了水媚音一个暴力，好不气的点了点后者光滑额头：“好你个鬼灵精怪的死丫头，你要不要听听你这说的都是什么虎狼之词？让他与自己徒儿争抢，这般羞煞人的举动，周芷蝶可干不出这事。行吧，既然师尊不愿意就算了。”水媚音故作一副遗憾的表情，然后端起桌上一杯茶水：“方才徒儿大逆不道，还请师尊莫怪，徒儿这就向师尊请罪。”望着眼前的茶水，周芷蝶一脸狐疑，内心暗想这丫头不知又在打定什么鬼主意。不过思量再三，她还是接过手中茶水，一饮而尽。“好了，师尊，徒儿这便不多叨扰了。”说罢，水媚音妩媚的俏脸上露出一抹阴谋得逞的笑容，退出了房门。待她离开片刻之后，周芷蝶蹙眉一皱，浑身开始燥热难耐。不好，中了这鬼丫头的计了！这到底是什么？连我的修为都压制不了。周芷蝶很快反应了过来，是水媚音在茶水中动了手脚。这可是水媚音在陆晨那求来的药，药性之强，连她巅峰大帝的修为都压制不了。不好！不一会儿的功夫，只见周芷蝶面红耳赤，原本白皙的肌肤微微泛红，浑身燥热难耐。她脑海中第一时间不由浮想起了天眼尊神那飒爽英姿、睥睨无敌的背影，紫色裙摆下的玉腿不由夹紧，眼神逐渐迷离的她不由自主地站起身，往屋外走去。意识变得模糊，周芷蝶俏脸无比红润地走到了陆晨门前，并敲响了房门。听到动静的陆晨起身开门，但开门的一瞬间，他就被眼前的一幕震惊到了。不待他反应过来，周芷蝶便眼神迷离地踮起脚尖，一双玉手勾住前者脖颈，送上娇艳红唇。随着一阵冰凉触感以及香风软玉袭来，陆晨微微震惊，两人身形紧紧相贴，望着眼前这位风韵犹存的美妇投怀送抱，不由点燃了陆晨内心的篝火。下一秒，房门紧闭，昏暗的屋内，只见周芷蝶不似平时的端庄舒雅，此刻面色娇羞，高高撅起娇艳红唇，红唇玉齿间蓝气倾吐。在水媚音药物的加持下，
周芷蝶完全控制不住浑身的燥热，媚眼如丝地看向陆晨。下一秒，她便情不自禁地抬起玉手，将那束在柳腰间的紫色丝带轻轻一拉，那如羊脂白玉的妖娆娇躯尽显眼前。望着眼前风韵犹存的周芷蝶，一副任君采撷的妩媚模样，陆晨如何能够继续坐怀不乱？旋即便如饿虎扑食，咯吱咯吱，木床轻轻摇曳作响。屋外，作为这一切罪魁祸首的水媚音，听着里边传来的动静，双眼不由弯成月牙。翌日，日上三竿，辛苦劳作一晚的陆晨如沐春风。不过一旁的周芷蝶却依旧面色羞红，足下的玉指微微蜷缩，红唇咬着葱指。我去，媚音这是下得多猛！见状，陆晨嘴角微抽，没办法的他只好继续作业。又是3个时辰过后，药效终于散去，清醒过来的周芷蝶感到浑身一阵酸痛，一抹鲜红映入眼帘。关于昨夜发生的一切都在他脑海中倒映着。我昨晚都干了什么？望着满屋的狼藉，再看向一旁正笑容满脸的陆晨，周芷蝶顿时一片茫然。你终于醒了！陆晨一把将周芷蝶拉入怀中，一阵香风软玉之感袭来。啊！周芷蝶在怀中微微挣扎，可却又怎能摆脱得了陆晨？一股极强的羞耻感涌上心头。眼前的陆晨可是媚音的，他作为师尊，怎可以做出这种举动？特别是想到明明是自己主动送上门时，周芷蝶只觉再也无言面对水媚音。周芷蝶修为巅峰大帝，身份水媚音的师尊，好感90，修改丁，修改成功。周芷蝶修为上位真神。见周芷蝶这负难为情的模样，陆晨当即修改起了他的修为面板，将其修为修改至上位真神。顷刻间，一股强大无边的力量涌入周芷蝶的体内。这股力量，周芷蝶红唇微张，一副吃惊的模样，感应到体内喷涌的真神之力，内心不由暗自震惊道：昨夜媚音说的都是真的。经过一番滋润过后，周芷蝶那妩媚动人的俏脸变得更加红润，为她风韵犹存的妖娆姿色又增添一韵味。低头望着怀中的家人，陆晨嘴角微微上扬。你这作为师尊的魔人尤物，丝毫不逊色于媚音。听到这羞人话语，周芷蝶顿感羞涩难耐，连忙将头扭过一边去。尊神前辈，哪有你这么说话的？说罢，周芷蝶便挥出小粉拳，往陆晨的胸膛处捣鼓了2下。这副娇羞小女儿姿态，分明身心完全接纳了陆晨，内心似乎彻底想开了。独自修行数千年，能依附这等强者，似乎也不妨是个正确选择。想那合欢老祖谋划多年，只为突破真神之境，而眼前的陆晨仅需一念便可缔造真神，可想而知前者究竟是何等无上之存在。唯一令周芷蝶心存疑虑的，便是水媚音那关。作为师尊，居然和徒儿抢人，这实在太令人不齿了。呵呵呵，目睹怀中的美艳师尊如此妩媚动人，陆晨又情不自禁地俯下身子，堵住了那抹如樱红唇。红唇被堵，周芷蝶一双水汪汪的眼眸逐渐意乱情迷，玉手缓缓推开了陆晨。抿晶莹红唇，有些难以启齿地开口道：等等，媚音那边我该怎么解释？对此，陆晨则不以为然的一笑：放心，媚音绝不会有任何微词的。话音刚落，陆晨眼神又逐渐变得火热，很快又传来木床的一阵吱咯吱咯声。良久过后，周芷蝶缓缓起身，当着陆晨之面将紫色丝带束在盈盈一握的柳腰间。两人刚离开房间，就见身穿一袭黑色静衣的水媚音早已等候在外，黑色皮料紧贴娇躯，将她那曼妙玲珑的曲线完美勾勒而出。嘿嘿，夫君师尊早啊！水媚音媚眼如丝地看着两人，红唇微微上扬，带着一抹似有若无的笑容。是媚音啊！察觉到水媚音那奇怪的眼神，周芷蝶俏脸绯红，顿感一阵不自在，仿佛一只偷腥的野猫被现场逮住一般，无地自容。哥哥了，昨晚师尊该怎么感谢媚音呢？水媚音挽住周芷蝶的玉臂，连忙将其拉到另一边，说起了悄悄话。他十分清楚，以师尊性子，若没有他的助攻，若要迈出那一步，不知要等到猴年马月。媚音，你当真不介意吗？周芷蝶面红耳赤的试探性问道。怎么会呢？媚音早先知晓了夫君的通天手段后，第一时间便想到了师尊。以夫君如此强大的修为，将来傍身于侧的红颜佳人定不会在少数，所以往后有师尊与媚音站在统一战线上就稳妥多了。水媚音莞尔一笑，回应道。闻听此言，周芷蝶内心总算松了一口气，于是不由感慨道：你这古灵精怪的丫头，想得倒还真多。另一边，看着如此亲密的师徒俩，陆晨一个闪身将来到他们身后，并将齐皆揽入怀中。好了，这里的事情都差不多处理完了，是时候离开了。话音刚落，陆晨便带着两女一个闪身来到了林家大堂内。林天笑、林月柔两姐妹、秦炫以及一众林家众人早已等候在此多时了。师兄见陆晨左拥右抱的出现，林雪柔升起一抹争强好胜之心，于是连忙拉着身旁的姐姐扑了上去。安小雪，矜持的林月柔面色羞红，眼神不断躲闪。只见林月柔、林雪柔两姐妹依旧身穿那一袭雪白仙裙，双肩披着朦胧轻纱，一双修长的玉腿被薄如蝉翼的白丝包裹。特别是林月柔穿着一双长筒袜，将高挑的身姿完美展现而出，果然是女大不中留。此情此景，令林天笑这位老父亲一阵摇头苦笑。尊神前辈，您就准备离开了吗？不妨在林府多待几日，好让林家多尽几分地主之谊。见陆晨准备离开，
林天笑连忙上前挽留道：“林家主的好意，本神心领了，但本神还是想去那东瀛道州会一会那所谓的圣神。”陆晨果断干脆地表示道：“在昨晚，那圣神残留在秦炫身上的信仰之力，竟具有强大的迷惑之力，让周芷蝶、水媚英等在场的人差点全部中招。所以陆晨还是想去看看这圣神究竟是何方存在，并借此机会了解一下那所谓的众神之界。对于众神之界，他并没有了解太多。林某知晓尊神前辈实力通天，但还是要给前辈一个忠告，那遍布在东瀛道州的信仰神灵，大概率是来自众神之界。众神之界向来在3000道州流传的十分神秘，传说可是拥有众多神灵强者，所以还请尊神前辈小心谨慎为好。”见陆晨去意已决，林天笑不再挽留，于是出口提醒道：“呵呵，多谢林家主的好意了。”闻言，陆晨不以为然的一笑置之：“师兄，小雪也想去，能不能带上小雪和姐姐？”听到陆晨将要远行，林雪柔连忙拉着一旁的姐姐激动地询问道。作为父亲的林天笑刚欲上前出口阻拦，但碍于陆晨的威慑，到嘴的话最终还是憋了回去。切，骚狐狸！水媚英不屑地撅起红唇，想去便一起去，这又何妨？面对林雪柔的请求，陆晨欣然答应。另一边，周芷蝶扭动浑圆翘臀，如一颗水蜜桃般缓缓走向秦炫身前，并询问道：“秦炫师兄，你曾去过东瀛道州，此行不若一起前去吧？”对此，秦炫缓缓点了点头。待周芷蝶转身之时，秦炫又喊住了他，并暗自传音道：“等等，师妹，你难道与那位尊神前辈结为道侣了？”方才秦炫敏锐地察觉到了周芷蝶的异样，特别是那张妩媚俏脸充满红润，仿佛春雨过后被滋润的万物复苏一般，浑身散发着迷人的芬芳。此话一出，周芷蝶玉足微微顿在半空中，旋即点了点琴手，传音回应道：“不错。”周芷蝶这话如同刺魂尖锥般狠狠扎进了秦炫心中。只见秦炫眼神逐渐变得空洞，一副失魂落魄的模样，又不甘心地传音道：“师妹，我一直对你推心置腹的心意。”不过话还未说完，就被周芷蝶言辞打断：“秦炫师兄，我对你并没有那种感情，我已经委身于尊神前辈了，你是一个好人。”说完这话，周芷蝶便回到了陆晨的身边。收获一张好人卡的秦炫，整个人如同晴天霹雳一般呆愣在原地，特别是那一句已经委身于尊神前辈，更是直戳他的心窝。殊不知周芷蝶已经完全是陆晨的形状了。呵呵呵，对于两人的举动，陆晨可是尽收眼底呀！在周芷蝶娇声惊呼之下，陆晨一把搂过她那柔软细腻的柳腰。你干什么？这么多人看着呢！曼妙娇躯与陆晨紧紧相贴，周芷蝶琴手低垂，一脸娇羞地将脑袋埋在前者怀中。见此一幕，秦炫内心更是受到了10000点暴击，郁闷的差点没当场喷出一口老血。既如此，那便出发吧。说罢，陆晨大手一挥，远处天边赫然响起了阵阵龙吟，是9条天道苍龙拉着龙辇缓缓降临，恭送尊神前辈。林天笑带领一众林家族人朝着陆晨远去的方向鞠躬一拜，登上龙辇的众人化作一道白驹，瞬间消失在视野当中。这片大陆一共有3000座道州，每一个道州皆相隔甚远，而陆晨此行的东瀛道州与他所在的苍玄道州中间可是隔了数10个道州，距离之远，饶是无量大地也要飞上个10天半月。可这点距离对于陆晨来说，只不过是一念之间罢了。顷刻之间，东瀛道州便映入眼帘。这好快的速度，刚登上龙辇的秦炫只感觉一阵天旋地转，不到一息时间便又回到了东瀛道州。秦炫内心十分震撼，能够拥有这般速度，恐怕眼前这位天眼尊神是一位真神强者，也难怪连师妹都动了凡心。此等强者，3000道州100万年都不一定能出一位。想到这，秦炫苦涩地摇了摇头。秦炫师兄，当初你被那圣神蛊惑，便由你来带路吧。周芷蝶朝他回眸望去，秦炫点了点头，旋即开始搜寻那模糊的记忆。在秦炫的神识指引之下，众人很快便来到了一处浩荡的城池之前。在那浩荡的城池之前，一座雄伟的雕塑赫然矗立。那座雕塑乃是一个散发着无穷圣芒的男子，背后拥有12双羽翼，头戴皇冠。没错，就是这里。望着那座圣神雕塑，秦炫顿感一阵头痛欲裂。那雕塑散发而出的圣芒拥有极具蛊惑之力，好在陆晨在侧，他才没有受到影响。先下去了解了解情况。说罢，陆晨意念一动，身形一闪，立刻带着众女进入其中，来到了一处茶楼的街道之前。如此规模的城池，街道却异常的冷清。只见行走在街道中的行人皆面露呆滞，额头印刻着一道奇怪的印记。不仅如此，街道各处包括茶楼内，到处都摆着那尊圣神雕塑。这地方还真是诡异。水媚英见状，娇躯不由打了一个寒战。看样子，这里的每一个人皆被那所谓的圣神信仰之力影响了心智。周芷蝶蹙眉微皱，不一会儿，陆晨便带着众女走进茶楼之内，并选了一处悬空窗台旁。客官，欢迎。店小二如行尸走肉般，神情呆滞地来到陆晨等人身旁。师兄，不知你有没有发现，这里怎么连一个女子都没有？这里到处都散发着诡异。林雪柔不由抱紧了陆晨的胳膊，感受着胳膊处传来柔软的压迫感。陆晨点了点头，确实奇怪。然而就在此时，
那店小二在看到林雪柔、林月柔以及水妹英众女后，不由兴奋地发出一声怪叫：“女修，快请圣使大人！”话音刚落，那店小二眉心的那枚特殊印记闪烁起耀眼光芒，随着那记光芒闪烁，街边所有圣神信徒全部朝陆晨等人的方向围了过来。这是什么情况？林月柔被吓得脸色苍白。哼，早有预料的陆晨端起手中茶水，周身空间荡起一阵阵涟漪。那店小二等众多信徒额间的印记瞬间破碎，在印记破碎后，所有人的眼神恢复清明。看来这圣神蛊惑人心的手段倒是挺高明。陆晨眼神微凝，将那些圣神雕塑一一摧毁。与此同时，圣神大殿内，3道身穿神圣道袍的身影正盘坐在蒲团之上，还剩一座蒲团空缺着。殿中3人乃是圣神的信徒特使，一身修为皆达到了半神巅峰，这等实力放在3000道州已经足以叱咤风云了。第4圣使前往故地苍玄道州，说是要传播圣教广收信徒，怎地如今一点消息都没传回来？第3圣使凝望着身旁空缺的蒲团，出声询问道：“如今圣教已经遍布整个东瀛道州，也是时候向外扩展了。届时圣神大人的信徒遍布3000道州，我等说不定能得圣神恩赐，去往圣神大人所在的众神之界。”提到圣神，第1圣使眼眶中充斥着狂热之色。第2圣使也开口表示，此次第4圣使作为先行者，代表圣教前去苍玄道州，咱们还是再等等吧。一有消息就立刻动身。显然3位圣使口中所说之人正是归来的秦炫。就在这时，他们3人眉间的圣印闪烁，接到消息后，3人立刻闪身消失在原地。何人胆敢损毁圣神雕像？3大圣使身形瞬间出现在茶楼上空。哼哼，本神等的便是你们。陆晨缓缓放下手中茶水，意念一动，庞大的威压朝3大圣使狠狠压去。在威压的笼罩下，3大圣使压根没有反应过来，就被镇压在地。你究竟是谁？3大圣使瞠目结舌地看向陆晨，他们皆是半神巅峰，竟然连对方的气息威压都扛不住。是你们？一旁的秦炫在看到3人的身影后，瞬间回想起了之前的一些事情。这什么狗屁圣神，倒还真是猖狂，竟然将整个东瀛道州都化为了他的信仰道场。看来这众神之界的神灵，一个个真是高高在上啊！陆晨语气冰冷不忿地缓缓开口道：“大胆狂徒，竟敢侮辱圣神大人！”3大圣使立刻引动眉间印记，周身涌出无尽神圣气息。见此一幕，秦炫脸色立刻大变，于是连忙朝陆晨出声提醒道：“不好，快阻止他们！圣使手中拥有能够直接沟通那位圣神的手段。”对此，陆晨却丝毫不以为然，身形巍然不动，静静地看着。下一秒，3大圣使身躯自爆，引动一方天地灵气沸腾。3位半神巅峰级别的强者自爆，威能恐怖如斯。不过陆晨意念微微一动，压缩空间，将这自爆能量牢牢控制住。片刻过后，万里苍穹之上，一道浑身裹满圣辉的身影从虚空裂缝中踏天而来。只见那身影背后长着12双神圣羽翼，浑身散发一股不为自怒的气息。见状，陆晨嘴角划过一抹诡异的弧度，当即打开了这位圣神的系统面板。圣天神尊，修为上位天神，神格之力信仰神格，光明神格，身份天庭光明神殿12神官之一，天使圣族之主，种族东神域天使圣族。此人便是来自内众神之界的神灵吗？观此人气息，应当也是一名上位真神。周芷蝶扬起雪白脖颈，凤眸闪烁星辰，红唇轻启道：“区上位真神，所谓的圣神也不过如此。”陆晨满脸不屑，不过却对这位圣天神尊背后的天庭以及那光明神殿颇感兴趣。放肆！区罪神血脉，本神本意想用圣洁的光辉来洗涤你们的罪孽，但可惜始终难改你们心中的罪孽。罪神之后，应当承受天庭神罚洗礼。话音刚落，只见圣天神尊背后的12双羽翼闪烁圣芒，朝着下方屈指一点，旋即万里苍穹碎裂而开，散发着恐怖气息的天罗真雷倾泻而下。面对万雷轰顶，仅凭气势就让整个东瀛道州变得摇摇欲坠。正好，蝶儿、魅音，此人给你们练手，磨练刚炼化的神格之力。区上位真神，陆晨懒得出手，旋即对着身旁的周芷蝶、水魅音2女说道。听到陆晨的称呼，周芷蝶顿时娇躯一颤，妩媚的俏脸绯红一片，仿佛能够滴出血来。哥哥了，遵命，夫君。水魅音一脸跃跃欲试，朝陆晨抛去一个风情万种的媚眼后，就率先顶着天罗真雷而上。皮肤汗数，找死！圣天神尊不屑地怒斥一声：“哦，是吗？”水魅音红唇轻抿，玉手一抬，周身雷劫轰鸣，只见墨黑色雷弧席卷而上，墨黑色神雷与圣天神尊的天罗真雷狠狠对碰，所产生的毁灭性力量根本不是3000道州这个位面所能承受的。好在有陆晨坐镇，脚下一跺，一道创世秩序场将2人笼罩，毁灭能量这才没有波及到东瀛道州。天机神雷，不可能！区罪神血脉怎可能在天庭的眼皮底下进阶真神之境，还掌握了天机神格？望着冲上来的水魅音，圣天神尊满脸难以置信。3000道州只不过是众神之界为了关押罪神血脉的贫瘠囚笼罢了，这里不仅灵气稀薄，而且受天道法则所限，连一个神格碎片都不可能孕育而生。而如今却平白无故冒出了水魅音这位掌握天机神格的上位真神。圣天神尊顿感头皮发麻，
嘴边呢喃着不可能，浑然没有了先前高高在上的姿态。不好，3000道州有异变，必须将此事回禀天庭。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圣天神尊也不再摆架子，立刻展开身后的12双羽翼，朝天外遁逃而去。不过有陆晨的创世秩序场在，圣天神尊怎可能逃出3000道州？只见圣天神尊遁速极快，但迎面便撞上了一道无形的屏障。可恶，竟然还设有屏障！圣天神尊手中凝聚庞大的信仰神力，狠狠轰向眼前的秩序屏障，但上位真神的全力一击，连一丝涟漪都未荡起。哼哼，本神还是喜欢他方才桀骜不驯的高尚姿态。魅音刚炼化神格不久，一人应当还不是其对手。陆晨咧嘴一笑，随后扭头看向一旁身穿一袭紧身紫裙、身形婀娜多姿的周芷蝶，忍不住拍了拍她那丰腴翘臀。周芷蝶娇躯一震，俏脸通红无比，旋即点了点头，身形一闪，也加入上方的战局。闻着手中香风残留，陆晨大手一挥，搬来一张长椅，便躺了下去，双手枕于脑后，观望上方的好戏。而林雪柔见状，则拉着姐姐给陆晨捶肩捏背。一旁的秦炫脸上的表情十分精彩，目睹周芷蝶方才一脸娇羞的模样，心里当即恨得牙痒痒，面色铁青一片。哥哥了，来自众神之界的圣神，你这是想去哪？水魅音意念一动，无尽天机神雷撕裂苍穹，朝着圣天神尊席卷而去，同时内心暗自感慨万千，这便是真神之力的强大吗？果然非同一般。闻言，圣天神尊连忙召唤光明神铠，覆盖全身，挡住了袭来的天机神雷。哼，罪孽深重的罪神血脉，有什么好嚣张的？即便侥幸瞒过天庭感知，晋升真神，也难逃这一身肮脏的血脉。作为光明神殿的12神官之一，圣天神尊神通手段颇多，不是水魅音这种靠陆晨强行拔上去可比的。话音刚落，圣天神尊手持光明神戟，裹挟着无与伦比的庞大能量，朝水魅音攻伐而去。光明神戟蕴含光明神力，洞穿时空，直指水魅音而去。魅音小心！刚赶来的周芷蝶双手结印，生命神格凝聚出一道屏障，挡下了光明神戟。什么？生命神格？又一位上位真神？见周芷蝶竟然也是一位上位真神，圣天神尊一脸瞠目结舌，有些怀疑这里究竟是不是3000道州。可恶！你们这些罪神之后别得意，本神是必要将你们彻底泯灭。事已至此，圣天神尊越打越心惊，如今战意全无，已经无心恋战，想要快点回到天庭回禀此事。旋即，只见他当即大手一挥，调动了整个东瀛道州的信徒，从他们体内提炼出庞大的信仰之力。这些信仰之力汇聚于圣天神尊体内，声势之浩大，已经隐隐快要突破真神壁垒，触碰到神王层次。本神原想靠着这些罪民的信仰突破修为，但奈何事与愿违。凝聚庞大能量的圣天神尊浑身散发强大的气息，看来这好戏是看不成了。见此情形，陆晨缓缓起身，旋即意念一动，创世秩序场猛然一震，恐怖的创世神威压下。什么？面对这突如其来的变故，圣天神尊一脸吃惊，下一秒胸口如遭雷击，浑身气息被死死压制，身形更是从半空中跌落而下，狠狠地镇压在陆晨脚下，十分屈辱地匍匐在地。圣天神尊是吧？陆晨伸出脚踩在圣天神尊的光明神铠之上，轻轻一用力，那坚不可摧的光明神铠直接碎成齑粉。怎么可能？你究竟是谁？罪神血脉既然出现了，你这等存在！圣天神尊艰难抬起头，眼神惶恐地看向陆晨，仅凭气息威压就将他镇压。眼前的陆晨起码也是个神王，神王放在众神之界，也绝对是叱咤风云级别的巨擘。3000道州作为一个流放罪神后裔的贫瘠之地，竟孕育出了神王、罪神血脉，还有你口中的天庭，是怎么回事？陆晨眼神直勾勾地盯着脚下的圣天神尊，他现在对那众神之界是越发好奇了。如今人为刀俎，我为鱼肉，碍于陆晨如此可怕的实力，圣天神尊也只好缓缓道出原委。自太古开始，邪灵界便开始了对众神之界的入侵，这两界一战被称为圣战，圣战持续了无数岁月。而就是在圣战过程中，众神之界出现了诸多叛徒，他们私自与邪灵界串通，公然背叛天庭，背叛众神之界。圣战过后，天庭将那些罪神连诛三族，神灵之上的有关族人全部斩杀，血脉疏远真神之下的后裔则全部流放于现在的3000道州。从圣天神尊的口中，陆晨得知了很多有关3000道州的心秘。众神之界共分为东南西北4大神域，而所谓天庭则是由4大神域无数神灵共同联合而成的势力，所在之地称为圣域，统领4大神域，乃是众神之界明面上的第一势力。圣天神尊也只不过是隶属天庭旗下光明神殿中的一位神官罢了。哦，原来如此。陆晨眼眸散发着深邃之芒，对于圣天神尊口中之言若有所思。在陆晨面前，圣天神尊撒谎绝对逃不过他的法眼。一旁的周芷蝶、水魅音、林雪柔5人都感到十分吃惊，没想到3000道州也只不过是个弹丸之地，在这之外居然还存在如此广袤无际的天地，顿时令他们极为向往。哼，若是被天庭察觉到你们的存在，天庭定必会出动众神之力进行围剿，届时整个3000道州都会化为乌有。见众女如此向往，
圣天神尊不由嗤鼻一笑道：“3000道州中的生灵皆是罪神的后代，天庭是绝不容许这些人中出现真神以上的强者。”聒噪！这天庭又有何说法？陆晨又继续问道。圣天神尊开口回应道：“天庭如今由昊天神帝统领，被尊称为万界共尊。”提到昊天神帝之名，圣天神尊脸上的神情不由肃然起敬。哼哼，看来这众神之界最强者也不过区神帝罢了。听到在众神之界最强者也只是神帝，算是彻底打消了陆晨心中最后一丝疑虑和担忧。原本他还以为在众神之界可能会有与他同样的创世神存在，现在看来倒是陆晨多想了。对了，为何总是挥之不去？江月禅银牙紧咬红唇，面色潮红，浑身都感觉燥热不已。自从香龙城回来后，他足不出户，开始清修闭关，但只要一闭眼，脑海就会不由自主地浮现那日修人的画面。这样的状态令他根本无法进入修炼。作为南疆第一位圣洁仙子，已经不在冰清圣洁。难道我真的对那家伙？脑海中浮现出陆晨那棱角分明的轮廓，江月禅不由浑身一番燥热，皓齿轻咬住如削葱根的玉指。而这一幕皆被暗处的瑶池圣主尽收眼底，唇边发出一声叹息。唉，自从江月禅归来后，心思敏锐的瑶池圣主敏锐地察觉到了前者的变化。数个时辰过后，呆殿中的吟唱结束，瑶池圣主从暗中走了出来。月禅听到身后传来的呼唤声，顿时令江月禅娇躯一震，于是玉手连忙整理好裙摆。圣主，你怎么突然来了？这副慌乱的模样，仿佛一只偷腥的野猫被现场逮住。见此，瑶池圣主无奈地摇了摇头。唉，月禅，如今的你已经不适合继续闭关修炼了。他已经看出香龙城的那件事对江月禅内心造成了严重影响，道心已乱。圣主说的不错，还请圣主给条明示。江月禅低着头，对方才的堕落感到一阵羞愧，内心暗想：这样还是原来的他吗？瑶池圣主沉吟片刻后说道：月禅丫头，你修炼至今一向清心寡欲，这道红尘劫是你必须要经历的。洗漱一番后，再来瑶池圣殿找为师，为师自有安排。说罢，瑶池圣主身形一闪，消失在了原地。闻言，江月禅俏脸刷的一下变得通红无比，内心顿时无地自容。方才难道师尊都看到了？想到这，江月禅只感觉一阵羞愧难当，无颜面对瑶池圣主。不一会儿，江月禅褪去衣裙，浸泡仙池之中，将身上的汗珠一洗而尽，再次恢复圣洁娇躯。瑶池圣殿，只见瑶池圣主一脸凝重地看向仙池中央冒出的那团黑气，原本坚固的封印大阵出现了好几处破损。圣主，这魔头究竟是怎么回事？再让他这样下去，这道封印大阵迟早要被破开。身穿一袭粉裙的南宫婉一满脸担忧地说道，在柔软面料的包裹下，将他丰腴窈窕的身姿完美勾勒。这魔头的力量在日益变强，恐怕事情另有隐情，这封印大阵确实困不住他多久了。瑶池圣主沉声说道。圣主。就在这时，一道空灵嗓音从殿外传来，只见江月禅洗净仙华，一袭云雾白纱裙摆轻逸如烟，一根柔软丝带紧紧束缚在柳腰间，红唇玉齿闪烁着晶莹光泽，冰肌玉骨间又恢复了往日的冰清圣洁，无瑕无垢。参见圣女。南宫婉莲忙朝江月禅拱手行礼。月禅丫头来了。瑶池圣主目光落在江月禅的娇躯之上，里面的邪物气息怎变得如此强大？江月禅刚降临圣殿，一股庞大无边的邪气便扑面而来，令他蹙眉不进，一皱。一旁的南宫婉出面解释道：圣女有所不知，在您闭关的这些天，这邪物力量日益增强，在圣主联合诸多准帝长老都隐隐有些困不住。闻言，江月禅心神一震，连忙询问道：怎会这样？师尊，里面关押的邪祟到底是何物？南宫婉一脸好奇地向瑶池圣主投去目光。在整个圣地中，只有圣主才有资格知晓仙池之下关押的是什么存在。瑶池圣主红唇轻启，微微叹息了一口气，哀事已至此，已经没什么需要这样了。瑶池之下关押了一颗头颅。此话一出，江月禅以及南宫婉皆感到无比诧异，异口同声地惊呼道：头颅！语不惊人死不休，仅剩一颗头颅都拥有这般恐怖的气息，那这魔头全盛时期又是一尊何其恐怖的存在，恐怕半神强者都不够看吧。瑶池圣主点了点头，继续解释道：此事涉及到了一桩隐秘，关于他的具体身份我也不是很清楚。这颗头颅早在数万年前就被第一代瑶池圣主镇压在这儿，瑶池圣地只负责镇压此魔的头颅，至于其他4肢躯干便不得而知了。但可以肯定的是，此翻译便肯定与其有关。江月禅凤眸一转，面色凝重地猜测道：难道说负责镇压其他4肢躯干的地方出问题了？头颅感应到了4肢躯干，但有相隔距离所阻，他竟还能凭此恢复力量？瑶池圣主回应道：只有这么一个解释了，此魔修为通天，仅是一个头颅都难以对付，绝不能让其脱困而出，否则整个3000道州都会遭遇血劫。意识到事情的紧迫性，江月禅连忙上前请命道：还请圣主指示，月禅愿为圣地赴汤蹈火，万死不辞。一旁的南宫婉也站了出来，愿誓死追随圣女。见状，瑶池圣主眼眸微闪，语气颇为自责地说道：哎，月禅丫头，先前为了救为师忍辱负重，如今又要让前女外出，都是为师无能。对此，
江月禅却眼神坚定地摇了摇头：“师尊何出此言？月禅之命都是您给的，月禅需要做什么？”瑶池圣主当即也不再废话：“你和南宫婉立刻出发，前去黑曜城，找到一名拥有光明命格之人，并收其为徒带回圣地。快去快回！”先前瑶池圣主便进行了一次天机占卜，发现了黑曜城存在一位拥有光明命格之人，光明之力天生克制这些邪祟。遵命。得到命令后，江月禅、南宫婉两女立刻朝黑曜城的方向急速遁去。月禅丫头，希望你能躲过此劫吧，逃得越远越好，永远也别再回来。说罢，瑶池圣主转身继续加固封印大阵。他内心十分清楚，时间已经完全来不及了。待江月禅他们找到那人，恐怕封印大阵早就被破开了。所以他这是故意支开两人，好让两人能够逃走。时间转眼过去了一天，画面再转，黑曜城某处破旧茅屋内，一口棺椁横放在堂前，一位身披校服的娇弱女子睁泪眼婆娑地跪在灵堂之前。那娇弱女子明眸皓齿，肤如白雪，身披的校服也难以遮挡她那凹凸有致的玲珑娇躯，但此刻在她那张精致的俏脸上却挂着两行泪珠，一副可怜兮兮的娇弱模样，让人不禁心生怜惜。夫君，如英一定会替你报仇的，白家的那群混蛋，我一定会让你们付出代价。柳如英满腔怒火，咬牙切齿地发誓道。这位女子正是陆晨当初在香龙城结识的柳如英，而棺椁中躺着的则是那日拍卖玉簪的灵环。就在柳如英哭得梨花带雨之时，一道身影悄无声息地出现在了她身后。如英仙子！听到身后传来的呼唤声，柳如英娇躯一颤，连忙扭头看去，陆晨壮硕的身影映入眼帘。刚解决完圣天神尊之事，陆晨便收到了柳如英的传音，于是便立刻赶了过来。不过令他没想到的是，竟会是这等场面。前辈，还请前辈为夫君做主。见陆晨的身影出现在眼前，于是柳如英连忙跪拜在陆晨跟前，语气哀戚地请求道。闻言，陆晨眼神微凝，朝大堂前的棺椁看去，脸上略带疑惑。灵环。下一秒，陆晨脑海中迅速浮现出一个傻乎乎的憨小子，于是连忙低头朝柳如英看去。发生了何事？面对陆晨的询问，柳如英有些难以启齿，但最终还是娓娓道来。原来当初得了1000万圣元时候，为了防止有贼人惦记，柳如英便提议两人搬离香龙城。1000万圣元实可是一笔大数目，甚至连圣人强者都会心生贪念。于是两人便来到了黑曜城。来到这儿的两人行事低调，从不敢将钱财外泄。但有一日，灵环那憨厚小子喝醉了酒，竟然当众将陆晨的事情吐露了出来。而这个消息被黑曜城第一家族白家的少主白山得知后，第一时间便盯上了他。最后白山不仅得到了那1000万圣元石，而且还从灵环口中逼问出了陆晨的消息。还请前辈做主，替夫君报仇。柳如英双膝跪地，白皙的额头磕在地板之上，整个人匍匐在地，向陆晨恳求道。校服包裹下的臀儿翘起，在这个姿势下，曼妙娇躯被完美勾勒而出。望着跪在地上哭得可怜兮兮的柳如英，陆晨目光深沉，犹如一汪寒潭，神色不见半分波澜。适才听你喊那小子为夫君，难不成你们已经成婚了？陆晨眉毛一挑，缓缓开口问道。柳如英额头紧贴地面，依旧保持着跪拜姿势，回应道，并没有，是如英自愿为夫君守灵，还请前辈相助，为夫君报仇。闻言，陆晨却不为所动，反而语气隐隐有些不忿。哼，先前那1000万圣元石本就是本神对你们最大的恩赐，有了如此厚重的钱财，不知收敛，反而到处张扬，惹了不轨之徒的注意也就罢了，竟还将本神给供了出来。如此你竟还有脸面来求本神？陆晨冷漠的语气充斥着冰冷，让地上的柳如英如坠冰窟，娇躯剧烈一颤。就在刚刚，身在陆家的华清影向陆晨传来消息称，有人不知因何种缘由忽然袭击了陆家。原本他还在纳闷，究竟是什么人有这么大的胆子，打算应付完这里的事就去处理，可没想到罪魁祸首竟然是灵环这个小子。没想到当初香龙城这个举动，竟在今后威胁到了身在陆家的华清影和小柔等人。虽说对于如今拥有神王修为的华清影来说，甚至算不上威胁，即便如此，陆晨内心亦微微愠怒。得知牵扯到陆晨背后的家族，柳如英内心变得极为惶恐，苍白俏脸写满挣扎神色，银牙紧咬红唇。如英知道没有脸面站在前辈跟前，但如英还是恳求前辈能够为夫君报仇。如英愿意付出任何代价，若不能为夫君报仇，如英继续苟活于世已无任何意义。柳如英区区一个修为低微的弱女子，而白家作为黑曜城第一家族，无异于庞然大物。如今他也只能将所有复仇希望寄托于陆晨身上。说罢，柳如英眼中闪过一丝羞耻与挣扎，于是缓缓站起身，将玉手探入衣裙之中。在玉手的撩拨之下，柔软的丝绸在肩膀处轻轻朝两边滑落，迷人白皙的玉肩顿时暴露在空气之中。紧接着，柳如英扭动着挺翘的腰臀，朝陆晨走来，傲人娇躯紧贴后者身上。前辈，灵环尚未碰过妾身，若是前辈肯成全，如英愿终身侍奉前辈左右。只见柳如英俏脸绯红，潭口微张，身上散发着一股空谷幽兰般的芳香，媚眼如丝地看向陆晨。哼哼，真是个骚蹄子，那个傻小子也真是愣头青。陆晨低头望去，
怀中美人衣上凌乱，其中内搭的轻薄小衣都隐隐可见。柳如英也自知这番举动十分羞耻，但如今林环已死，为了给后者报仇，她不得不这么做。下一秒，柳如英睫毛扑哧闪烁，旋即闭上双眸，红唇撅起，踮起脚尖便献上了她那娇艳欲滴的朱唇。面对美人主动投怀送抱，陆晨哪有拒绝的理由？他陆晨平生最不喜欢浪费东西，就算是嘴边的一粒米也要舔干净。冰凉软糯的细腻之感袭来，陆晨反手将柳如英压在身下。前辈，别在这。然而陆晨可不会管这么多，大手一挥，随便布置了一个隔绝神识探查的禁制。与此同时，白家只见一位面容狰狞的年轻男子，此刻正在白家大堂内训斥惩戒下人。废物，都是一群饭桶。此人正是白家少族长白山，也是夺了林环1000万圣元石之人。就在刚刚，他派出前去陆家的人手竟无一声还归来。林环区区一个3转散修，手中竟握有1000万圣元石，想必他口中所说那人定然不凡，或身具莫大传承。为了搞清楚陆晨的底细，于是白山便派人前去陆家。少主，看来那名为陆晨的年轻人定是南疆某个大能伪装，咱们白家可万万招惹不起这种强者。事已至此，还是快抹去一切痕迹要紧。大堂内的白家管事满脸担忧，于是出言劝诫道。白山闻言点了点头，白管家此言有理，能随手豪掷1000万圣元石，起码也是大地强者。想到这，白山眼底闪烁寒芒，于是冷厉出声道：去，将接触过林环那小子的人全部抓来，偷偷处理掉，绝不能露出半点痕迹。还有，听说那傻小子身边还有一位娇滴滴的小娘子，也将其给本少爷抓来。说罢，白山一脸贪婪地伸出舌头，舔了舔嘴唇。遵命，少主。得到命令后，白管家缓缓退出大堂。另外，在大堂角落处，一道毫不起眼的身影此时颤颤巍巍地抖动着身体。哦，差点忘了还有你。白山冷眼一瞥，注意到了蹲坐在角落处的那道身影。那道身影体型瘦小，看起来平平无奇的一位少年，但眉间却印刻着一道特殊印记。这道特殊印记隐隐散发光明神圣的气息，仿佛是所有邪物的克星。此人名唤云浩，是白山手下的一卑微仆从，之前与林环乃是知交好友。在白山的强势威逼下，也是此人将林环引诱至白家。少主，你想干什么？感应到白山投来的冷厉眸光，吓得云浩身躯一阵颤抖，神情无比惊恐。没办法，谁让你与此事关系牵连甚大，安心的去吧。说罢，白山当即隔空朝云浩的天灵盖一掌拍出。云浩见状拼命摇头求饶，因极度恐惧而闭上了双眼。当初他也是被强迫将林环引入白家，可如今白山却也要将他一并铲除。就在这危急关头，一道悦耳的空灵之音响起。住手！下一刻，空气中夹带着一股空谷幽兰般的清香，一道身穿白裙的圣洁倩影挡在了云浩身前。良久过后，云浩这才缓缓睁开双眸，抬眸望去，一道端庄亮丽、倾国倾城的美丽倩影映入眼帘。只见那倩影一身如云雾般的白裙胜雪，薄如蝉翼的轻纱披于双肩，精致的五官，绝色的玉颜，浑身散发着无比圣洁的气息，如9天之上的仙女降临在眼前。这般如梦似幻的场景，瘫坐在地上的云浩神情顿时陷入长久的呆滞，一双目光停留在眼前圣洁仙子身上，久久挪不开眼。你是何人？此乃我白家的家中之事，还请这位仙子莫要随便插手，以免惹祸上身。面对这突如其来的一幕，白山表情阴翳地看向眼前突然出现的江月禅。闻言，江月禅却丝毫不以为然，旋即缓缓侧过身，将白山的威胁言语完全无视，朝瘫坐在地的云浩看去。南宫师叔，此人便是圣主口中所说的那具有光明命格之人了吧？昨日接到瑶池圣主的任务后，江月禅便一路马不停蹄地朝黑曜城的方向赶来。与之同行的南宫丸此刻也缓缓落地，旋即扭动那被粉色宫裙包裹下的翘臀，来到云浩身旁，缓缓蹲下。在看清云浩眉间的那枚特殊印记散发光明气息后，南宫婉对着江月禅点头回应道：圣女殿下，应当就是此人了。听到南宫婉肯定的回答，江月禅红唇轻启，当即开口询问道：小家伙可愿拜入我门下？还处于愣神中的云浩在看向江月禅的目光不由一是，即便眼前的仙子戴着面纱，浑身飘渺云雾环绕，难以看清她的真容，但仅凭那朦胧的轮廓以及浑身散发而出的空灵圣洁气质，也足够惊为天人。很难相信面纱背后那张绝美的容颜该有多么倾国倾城。空灵悦耳的声音传入耳边，面红耳赤的云浩这才反应过来，于是连忙跪拜行礼：徒儿云浩拜见师尊。江月禅隔空用一股柔和的灵力将云浩轻轻扶起，不必行如此大礼。瑶池圣主口中这位拥有光明命格之人已经找寻到，于是江月禅内心不由松了一口气，朝瑶池圣地的方向瞥去，这下应当能够封印住那个魔头了吧。另一边，白山见江月禅竟直接将他给无视了，于是当即懊恼不已的怒吼道：这位仙子想要将他带走，是不是还需要向我这个主子打声招呼？如此傲慢无礼，目中无人，是欺我白家无人吗？话音刚落，只见白山大手一挥，一众白家强者一瞬间将此处围得水泄不通。白山转而又将目光盯上了地上的云浩，云浩还不快给本少主滚过来！察觉到白山凶煞无比的目光，
云浩顿感不寒而栗。从小生活在白家的他一直为奴仆，不知忍受了多少次毒打，因此内心深处对白山这位少主产生了极强的阴影。然江月禅见状，蹙眉一皱，身形再次挡在了云浩身前。此人对我瑶池圣地极为重要，所以今日人我是一定要带走，还望白少主莫要阻拦。语不惊人死不休。当白山得知眼前美丽动人的圣洁仙子竟然是出自瑶池圣地后，内心顿时慌的一批。回想方才南宫婉称呼江月禅为圣女，白山更是吓得双腿发软。此女竟然是那位号称南疆第一圣洁仙子的瑶池圣女，不知是瑶池圣女当面先前多有得罪之处，还望恕罪。此人圣女随便带走，白某绝不敢有任何怨言。得知江月禅的身份后，白山立刻将能屈能伸的精神展现得淋漓尽致。放眼整个南疆，瑶池圣地可都算是庞然大物，圣地内不仅有数位准帝，而且还有瑶池圣主这位巅峰大帝坐镇，完全不是一个小小的白家所能招惹得起的。而只见云浩眸光闪烁，目光痴痴地盯着江月禅美丽的倩影。师尊就是那位传闻中的南疆第一仙子。江月禅美丽动人的圣洁形象深深印刻在云浩心中。这位风华绝代的仙子，宛若一束温暖霞光，照射进了少年原本昏暗绝望的世界，将他从无尽深渊中拉了出来。于是云浩目光逐渐变得坚定，同时内心暗暗发誓，将来一定要跟随师尊努力修行。旋即少年甚至连往后登临至尊归来，与美丽师尊携手相伴余生的画面都在脑海中想象好了。落魄少年觉醒命格，遭遇绝境，圣洁仙子前来相救，拜其为师，这不妥妥的主角模板吗？南宫师叔，事不宜迟，师尊那边情况恐怕不容乐观。对于这位刚收的徒弟此刻内心在遐想什么，江月禅无从而知，立刻转头对南宫婉说道。如今找到拥有光明命格的云浩，江月禅就迫不及待地想要带前者回去帮助瑶池圣主加固封印。圣女所言有理，咱们立刻出发。说罢，南宫婉双手结印，灵力将云浩虚脱而起。就在两女准备带云浩返回瑶池圣地之际，一道呼喊声却及时拦下了他们。没想到这么巧，竟在此处遇见了月禅圣女。不知上次相龙城一别，月禅圣女可想我否？随着这道熟悉的声音传入江月禅的耳中，立刻就将这位冰清玉洁的圣洁仙子搅得芳心大乱，甚至连体内的灵力都控制不住，娇躯差点没有直接栽倒在地。江月禅顿时芳心大乱，原本圣洁端庄的气质也在此时不攻自破。是你？循声望去，那道刻入骨髓的身影映入眼帘，江月禅不由惊呼出声：你怎么会在这？一旁知晓当初香龙城两人发生过什么的南宫婉见状，心底也暗自一惊，完了，不妙！这个瘟神不待在天眼圣地，为何会突然出现在此处？难不成又是想来祸害冰清玉洁的圣女的？下一秒，一个大胆的想法忽然在南宫婉的脑海中冒出：师尊这是怎么了？对于江月禅表现出来的异样，全被云浩这个刚入师门的徒弟尽收眼底。他究竟是何人？为何师尊见了他情绪如此异常？云浩亦不禁向上方的伟岸身影投去好奇的目光。只见刚经历完一番雨水后的陆晨一脸神清气爽，单手搂着怀中柳如英那盈盈一握的柳腰，嘴角勾起一抹弧度，朝下方的江月禅露出暗含深意的笑容，脚踩虚空踏天而来，好生可怕的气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白山惶恐不安地看向自虚空内踏出的陆晨，心中隐隐不安。陆晨一手搂着怀中的柳如英缓缓落地。见此一幕，江月禅紧抿红唇，一双玉手紧握成拳，掩藏在面纱下的俏脸神色复杂，空气陷入了短暂的死寂。月禅见过天眼尊神，愣神挣扎了许久过后，江月禅红唇轻启，朝着陆晨微微欠身，空灵的嗓音带着一丝颤抖。如今再次见到陆晨，当初在香龙城客房内的那一幕梦魇再次在他脑海中闪过。回想起那一日，这位号称第一圣洁仙子主动行那羞人之事，江月禅俏脸便一阵滚烫，仙白裙摆下延伸而出的那一双笔直纤长、不见有丝毫赘肉的玉腿轻颤，并面红耳赤，忍不住微微夹紧。站在一旁的南宫婉也向前弯腰拱手行礼道：妾身参见天眼尊神。娇躯下弯，那薄如蝉翼的粉色宫裙紧贴着她那浑圆天成、珠圆玉润的完美身材，显得轻柔曼妙，凹凸有致的妖娆曲线惊心动魄。对于江月禅脸上的神情变化，南宫婉尽收眼底，内心不由暗自叹息：圣女殿下被这位存在盯上，不知是不幸还是幸运呢？毕竟放眼3000道州，天眼尊神完全是至高存在，无人能够左右其意志，都是深入了解过的熟人了。月禅圣女何必如此客气？陆晨眼眸似笑非笑，朝眼前的这位婀娜高挑、浑身散发圣洁气息的江月禅投去暗含深意的眼神。于是，一股极为柔和的无形之力将两女托举而起。多谢尊神。听到陆晨口中吐出深入了解这话，顿时令江月禅感到无地自容，羞愧至极。只见他此刻心乱如麻，一副方寸大乱的模样，面色羞红，一双玉腿发软。幸好有南宫婉在一旁扶着。什么？天眼尊神？他就是传闻中叱咤3000道州、威名震慑3尊天机半神的天眼尊神。听到南宫婉以及江月禅对陆晨的称呼后，
身具光明神格的云浩嘴巴大张，一脸难以置信地朝陆晨看去。虽说他只是白家府中一卑微的仆从，但天眼尊神的威名已经彻底在3000道州传开了，连他都耳熟能详。师尊竟认识天眼尊神，而且看样子似乎师尊与天眼尊神的关系似乎不一般。云浩心底暗自泛起嘀咕，并抬起一双好奇的目光朝江月禅看去。这位刚拜的师尊明明先前还保持一副拒人于千里之外的圣洁形象，可一见到天眼尊神就一副芳心大乱的模样，这不禁令云浩内心一震，暗自猜测：不可能，师尊可是南疆第一圣洁仙子，怎么可能对男子动凡心？而且要动凡心，也应该是我才对，一定是我胡思乱想。师尊怎么可能和他是那种关系？但很快，云浩便内心开始自我安慰，在刚看见江月禅的一刻，他心中就已经暗自下定了某种决心。原来是天眼尊神驾驾临，白家少主白山见过尊神大人。尊神大人降临，当真令我白家蓬荜生辉。另一边，白山也迅速起身，语气颤颤巍巍地朝陆晨恭敬拜礼，身下的大腿止不住的发抖，扇出的微风都能感到一丝凉意。眼下这位名震3000道州的绝顶强者就站在面前，这等场面令白山内心怎能不慌乱？哦，白家少主，你就是白山？闻言，陆晨这才扭头朝其看去，语气不冷不热地说道：不错，尊神大人今认的晚辈，当真令晚辈惶恐。白山见名扬3000道州的天眼尊神不仅认得他，而且此番还亲临白家，惶恐忐忑之余，还夹杂着一股难以掩饰的狂喜。若是能够和这等超然存在搭上一丝关系，那么今后别说南疆，就算放眼3000道州，又有何人敢动他白家？尊神大人亲临白家，晚辈应当备足酒宴，以尽地主之意。白山一脸谄媚地朝陆晨说道。话音刚落，白山便准备让下人去准备酒宴，不料陆晨却抬手拦下：呵呵呵，你倒是有心了，不过依本神看，似乎并没有这个必要了。白山眼神一愣，颇为不解地询问道：尊神前辈，此话何意？陆晨嘴角微微勾起，露出一抹笑容，旋即笑而不语地挪开身位。与此同时，只见先前一直站在他身后的柳如英身形显露而出，望着近在咫尺的仇人，柳如英凤眸充满血丝，声嘶力竭地怒吼道：狗贼，今日我定要为灵环报仇雪恨！仇人相见，分外眼红，柳如英再也难以压制内心的怒火，身前那被白布包裹的胸脯不断起伏着。是你！白山也一眼认出了眼前的柳如英，当即瞠目结舌地惊呼道：回想方才此女乃是天眼尊神带来的，而且看两人亲密的举动，似乎关系非同小可。想到这，白山顿时如同晴天霹雳，原本欲与天眼尊神交好的幻想破灭，对方竟然是上门复仇的。尊神前辈，晚辈真的不知此女与您有关系，还请前辈恕罪。前辈恕罪啊！白山双腿发抖，因极度恐惧，整个人瘫软在地，疯狂向陆晨求饶道。对此，陆晨并没有着急出手，而是眸露凶光，直勾勾地看向他：你可知本神可信路？还有灵环那小子的圣元石是谁给的？此话一出，白山顿时感到五雷轰顶，面如死灰。名震3000道州的天眼尊神来自陆家，想到不久前他还派出手下前去陆家打探情况，白山已经被吓得魂飞魄散。前后后的巨大落差令他坠入万丈深渊。话音刚落的下一秒，失去兴趣的陆晨收敛笑意，转而面露寒霜，意念轻轻一动，脚下微微一跺，轰！一股无与伦比的恐怖气势朝四周席卷而出，周围灵气一滞，天地法则为之沸腾。仅在一瞬之间，除开江月禅、柳如英、南宫婉还有云浩4人，白家方圆数里皆被夷为平地，生灵尽灭，灵气法则化作虚无一片。眼前狂风呼啸而过，云浩眼神呆滞地望着这一幕。因前不久合欢宗之事被传开，又引得3000道州一番震动，世人皆称尊神一怒，道统陨灭，生灵尽灭，万法不存，甚至还被隐隐公认为3000道州第一强者。此刻云浩算是真正见识到了，这就是天眼尊神的实力吗？也太恐怖如斯了吧！敢将主意打到陆家，打到小姨华清影身上，陆晨没有将其抽魂炼魄就已经非常仁慈了。多谢前辈不计前嫌，替如英报仇，此等大恩，如英永世难忘，愿侍奉前辈左右，涌泉相报。见白家已经化成一片废墟，杀害灵环的罪魁祸首也已伏诛，柳如英心愿已了，当即朝陆晨双膝一跪，娇躯披着的校服随着他的动作恰到好处地勾勒出他那玲珑身姿。不必如此，本神向来一言九鼎，先前便已经答应过你，何须再如此？陆晨意念一动，一股无形之力将地上的柳如英轻轻扶起。他可不会告诉对方，就算没有先前灵堂的涌泉相报，他也一样会灭了白家。不愧是天眼尊神，一言不合便灭人道统，当真霸道。南宫婉心底泛起嘀咕，面对拥有如此睥睨身姿的绝世强者，试问天下哪个女子不为之侧目？望着陆晨那超然物外的身影，他粉色宫裙下的一双玉腿不由夹紧，并面若桃花地看向前者。此时江月禅看向陆晨的身影，秋眸荡起一丝丝涟漪，俏脸神情复杂，直到如今连他自己都不太清楚内心对陆晨怀着怎样一种情感。自香龙城那次与陆晨有过深入了解，
肌肤相亲后，就在这朵冰清玉洁的圣莲心中印刻了一道特殊印记，时刻挥之不去。尊神前辈，月禅如今还有要事在身，便先告辞了。经过了好一会，心乱如麻的江月禅这才稳住心神，旋即谈口微张，低垂着琴手告辞道。说罢，想要早点摆脱窘境的他，立刻转身欲要落荒而逃，不料还没迈出一步，就被陆晨及时喊住。等等，能够在这黑曜城遇见月禅圣女，当真是有缘分。月禅圣女就不打算邀请我去贵圣地做客，毕竟当初本神也帮了月禅圣女一个大忙，不是吗？话音刚落，只见陆晨身影如同鬼魅一般，瞬间来到了江月禅身侧，脸上露出一抹意味深长的玩味笑容，打趣道，并伸出一双大手拍在了他那柔软芳香的玉肩之上。入手之间，先去那轻薄面料的细腻柔滑之感传来，以及还有从圣洁娇躯之上传来的一丝丝温热香风。感应到玉肩之上的那双大手，江月禅娇躯一颤，面纱下的俏脸刷的一下变得极为绯红，仿佛染了一层云霞，美的惊心动魄。听到陆晨竟然提出想要前去瑶池圣地做客的无理要求，江月禅内心搅乱作一团，大脑更是一片空白，不知该如何回话。好在有一旁的南宫婉助阵，连忙迈着青莲步上前，朝陆晨回眸一笑道，瑶池圣地自不会忘记尊神前辈的相助之情，只是可惜如今瑶池圣地情况紧急，连圣主都自顾不暇，尊神前辈去了，圣地恐无法尽好地主之意。说完这话，南宫婉便意味深长地朝陆晨投去目光。他这话可谓是一石二鸟，既应付了陆晨的做客请求，也同时试探性地引出言外之意。在圣主的口中得知那魔头实力通天，就仅剩一颗头颅都如此难缠，甚至还要外出寻找拥有光明命格的云浩来协助镇压。不过此番南宫婉又遇见了天眼尊神这位3000道州第一强者，于是便心生了想找后者帮忙的打算。以天眼尊神的强大，应当足以镇压瑶池之下的那魔头。南宫婉心底暗自盘算着。哦，你瑶池圣地发生了？闻言，正当陆晨颇为好奇的询问之时，异变却忽然发生，伴随着一声震耳欲聋的轰鸣之音响彻南疆，众人脚下的地面发生了剧烈的摇晃。什么情况？不好，是瑶池圣地！面对这突如其来的变故，江月禅与南宫婉两女目光齐齐地朝声音的来源眺望而去，并异口同声地惊呼道：没错，变故的来源正是来自瑶池圣地。这是邪灵气息。陆晨眸光也朝瑶池圣地眺望而去，敏锐地察觉到一股邪祟之力开始朝南疆各地蔓延而去。这股气息似乎与先前那位来自众神之界的圣天神尊口中所说的邪灵界有关。不好，肯定是那魔头破开封印，从瑶池内出来了。见此情形，南宫婉也感受到了那魔头散发而出的邪灵气息，俏脸顿时惨白一片。可恶，圣主不是说还能暂时封印一段时间吗？不行，我得必须回去。江月禅一扫先前的忐忑与慌乱，凤眸充满担忧，第一时间开始为瑶池圣主的安危十分担忧。说罢，他眼神中没有一丝一毫的犹豫，连忙一把抓起旁边的云浩，就要往回赶。圣女殿下，等等！这时，南宫婉似乎突然意识到了瑶池圣主的用意，于是连忙拦住了江月禅。如今那魔头已然破风而出，云浩的光明命格显然已经无法再协助镇压此魔了。那魔头实力恐怖如斯，现在回去无异于自投罗网。况且以我们的速度，至少需要1天才能赶回去，到那时圣地恐怕早就……闻听此言，江月禅身形一顿，俏脸充斥各种复杂神色，担忧、焦虑、无助、绝望等等瞬间涌上心头。怎会如此？师尊！事已至此，江月禅也明白了瑶池圣主让他外出的真正用意。霎时间，这位圣洁仙子娇躯不停颤抖，泪花噙满了眼眶。圣地危急，师尊有难，而他却什么都做不了。一时间，江月禅身心俱疲，感到十分无助，一股浓浓的自责袭上心头。就在江月禅陷入绝望的泥潭之中，心情无比沮丧悲痛时，凤眸余光注意到了身后的陆晨。忽然想到身后这位号称3000道州第一强者的天眼尊神，修为通天彻地，他内心再次升起了一抹希望。如今在场似乎也只有陆晨能够救瑶池圣地了。只见江月禅闪过一丝犹豫与挣扎，云牙紧咬，玉手攥拳，面纱下的俏脸露出一抹复杂难言的神色。犹豫片刻后，他朝陆晨转身，裙摆下的玉膝一弯，当即便要朝后者跪下。见此一幕，陆晨意念一动，用一股柔和的无形之力将他及时拖住，并明知故问道：月禅圣女，快请起，行如此大礼，所谓何事？师尊！见此，站在一旁的云浩一脸难以置信地投去目光。江月禅伸出玉手抓住了陆晨的袖口，面色羞红，谈口微张，一副难以启齿的模样。月禅恳请尊神对瑶池圣地伸以援手。此话一出，正中陆晨下怀，于是他强压微微上扬的嘴角，故作难做的神色：哎，本神也想相助，可那魔头实力也绝对不容小觑，可谓极难对付。月禅圣女虽与本神有些交集，但可远远不值得本神前去冒险与那魔头一拼呢。说罢，陆晨作势伸手将江月禅扶起，并趁机开油，大手不知不觉间握住柔仪，轻轻磨砂，好一阵把玩。柔软细腻的光滑触感传来，不愧是南疆第一圣洁仙子，
柔仪白皙如玉，令人爱不释手。玉手就这么光明正大的被陆晨握在手心，江月禅顿时娇躯一颤，忍住下意识想要将玉手抽出的举动，面色绯红，如染了一层云霞般美好，娇滴滴地看向陆晨，语气微颤。事后月禅定涌泉相报，以报前辈之恩。对于陆晨口中所说的言外之意，江月禅自是深知其中含义，知晓前者对他生出的羞人想法。在说完这话后，江月禅娇躯一颤，俏脸滚烫无比。他深知此举又将自己推入了深渊，臣服在了陆晨的淫威之下。呵呵呵，听到想要的答案，望着眼前娇艳欲滴、已经任君采撷的江月禅，陆晨顿时心痒难耐，旋即大手一拉，另一只手搂住那盈盈一握的柳腰，忍不住将这位圣洁仙子紧紧拥入怀中，香风软玉在怀。陆晨眼神火热，低头柔声说道：“既然月禅圣女都如此说了，那本神道非常期待圣女的涌泉相报了。”眼神直勾勾盯着怀中美人那娇艳欲滴的诱人红唇，若非顾忌旁边的南宫婉、云浩等人，陆晨早就迫不及待想要俯下身再次品尝一番其中滋味。温热娇躯被强行拉入怀中，江月禅又羞又恼，整张俏脸无比滚烫，浓郁的男子气息扑鼻而来，差点没让他当场昏厥过去。紧紧的相拥令他胸腔差点喘不过气，娇躯下意识的在陆晨怀中扭动，但想到此时唯有陆晨能够救瑶池圣地，索性便任由他去了。瑶池圣主身为他的义母兼师尊，对他有养育之恩，瑶池圣地也是他从小生活的地方，所以无论如何，江月禅都不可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些在眼前毁灭，哪怕再次坠入陆晨的魔窟之中。师尊，殊不知在场有一人道心悄然破碎，目睹在心中圣洁无比的师尊，如今却一脸娇羞地倒在一男子怀中。云浩宛若晴天霹雳，目光失神，明明先前还在心中暗暗发誓，将来修为有成，一定要娶这位将他从深渊中拽出的清冷师尊，可如今，而另一边见此一幕的南宫婉则无奈叹息摇头，看来圣女殿下还是没能逃离这色魔尊神的手掌心。不知不觉间，他内心竟暗中对江月禅生出一丝妒忌。不一会儿的功夫，江月禅羞涩地闭上双眼，连忙催促道：“快去救师尊，月禅圣女无需多虑。”闻言，陆晨点了点头，说罢便意念一动，脚下一跺，周身涌起庞大的空间法则。随着神芒一闪，他抱着怀中的江月禅，带着柳如英、南宫婉等人瞬间消失在了原地。画面一转，瑶池圣地，只见原本仙气飘渺、琼楼玉宇的芳香阁楼，此时却竟化作废墟，头顶苍穹被黑暗笼罩，黑色邪雷轰鸣不断，连那口瑶池也被生生截成两段，中间一座无底的幽深黑洞浮现，并伴随恐怖的邪灵之气从其中飘散而出。而这一切的罪魁祸首，全部指向了半空上方的那颗恐怖狰狞的头颅。结，你们这群低等生灵，全都化为本座恢复的养料吧！那颗漂浮在半空之上的头颅嘴里发出一阵阵诡异的怪叫，旋即四周阴风四起，邪灵气息摄人心魄。他仿佛要将被镇压的这些年的所有怨气全部发泄而出，恐怖寒冷的阴风如尖锐刀锋般刺得脸皮生疼。就在此时，数千把万丈神剑刺破阴霾，斩出破晓，形成强大无比的剑阵，将那颗头颅牢牢困住。可恶，这邪物实力怎么变得如此之强？一位背负长剑、身穿一袭道袍、浑身仙风道骨的老者一脸难以置信地惊呼出声。这位老者乃是苍蓝道州古剑门老祖天剑半神，一身修为达到了恐怖的半神后期。而另一边，天机阁三大半神老祖也一人手持星辰罗盘，引动万千星辰之力朝那魔头轰击而去。不对劲，10分有9分的不对劲，此魔实力大涨，恐怕事情没有想象的这么简单。修为同样达到半神后期的苍玄半神面色凝重的呢？难道此4人皆是瑶池圣主在预感魔头将要脱困时提前喊来的？同时，他们也是3000道州为数不多知晓瑶池圣地有镇压邪魔之人，深知此事非同小可，甚至牵连到整个3000道州。于是得到消息的4位半神强者便马不停蹄地赶来了。可不曾想，还是慢了一步，在他们刚到之时，此魔头已然脱困而出。天剑前辈还有3位天机老祖，切勿放走了此魔，否则一旦让他寻找回躯干，届时恐怕整个3000道州皆会被倾覆。另一边的瑶池圣主也连忙加入战场，下方一众瑶池女弟子玉手结印，联手布置了一座庞大法阵，风云锁日。只见瑶池圣主面色苍白，浑身气息微弱不堪，语气急促地向天剑半神、苍玄半神等人开口解释道：先前为了将邪魔封印，他的本源之力就已经消耗大半，如今邪魔破风而出，更是遭到了前所未有的重创，浑身狼狈不堪，连那件包裹着他曼妙身姿的粉色长裙都微微褴褛，裙摆破碎，圆润白皙的玉腿暴露在空气中。瑶池圣主，你受伤不轻，本源受创，还是速速离开此地为好。吾等4人加上这座风云锁日大阵，恐怕也困不住此魔多久。你立刻前去天府联盟，找凌渊盟主搬救兵。天剑半神牙关紧咬，动用浑身解数将眼前的邪魔牢牢困在剑阵之中，朝瑶池圣主喊道：天剑老道说的不错，瑶池圣主，以你现在的状态，留在这也并没有太大意义，速速去找凌渊盟主。太虚半神此时也表态道。闻言，
瑶池圣主缓缓收手，皓齿紧咬，面露复杂之色，看向苍玄半神、天剑半神等人。好，诸位前辈，白薇在此谢过了。说罢，瑶池圣主便弯腰朝四人深深一礼，旋即便欲朝远处遁去。结，你们一个也别想逃！就在此时，被困在阵中的那颗头颅见瑶池圣主想要逃走，于是周身邪气忽然爆发，一股强大的力量席卷而来，当即破开了天剑半神的剑阵，被关押在瑶池下无数岁月。他心中对瑶池圣地挤压的怒火早已攀升至顶点。下一秒，在众人惊骇的目光下，头顶一座数百万丈的魔影凝聚而出。只见那魔影浑身裹满邪灵之气，大手朝下轻轻一拍，霎时间，风云锁日大阵被破，徒手捏碎万千星辰。轰！一瞬之间，天剑半神、天机阁三大半仙以及一众圣地弟子接口喷鲜血，身形倒飞而出。双方之间的力量完全不在同一个水平线上。怎么会？瑶池圣主目光十分惊愕，在场的四大半神强者，随便单独拎出一个，都是站在3000道州顶端的存在，可在这魔头面前，竟如此不堪一击。结，本王邪神阿卑罗王，你们这群该死的低贱下位生灵！阿卑罗王怒吼一声，那座如擎天魔柱的虚鹰旋即朝瑶池圣主一指点出。面对如此威势，瑶池圣主面色惨白，浑身无力的瘫软在地，根本无力反抗。铺天盖地的邪灵风暴席卷而来，他干脆凤眸一闭，准备迎接死亡的到来。然一指寒光洞穿而来，瞬间洞穿了这笼罩天地的黑暗天幕。什么人？这突如其来的一幕顿时令阿卑罗王眉头一皱，朝远处某个方向看去。呵，阿卑罗王不过区一个苟延残喘，仅剩一颗头颅的邪神罢了，竟敢在本神眼皮底下如此大放厥词。话音刚落，苍穹雷劫轰鸣，一团毁天灭地的金色神雷刺破天宇，裹挟着无穷威势倾泻而下。仅一瞬间，那擎天魔影在神雷的沐浴下化为泡影。扑哧，魔影被灭，阿卑罗王一口本命神血喷出，天罗真雷。此方低等界面，竟有人能掌握此雷？被阿卑罗王重伤在地的天剑半神以及苍玄半神等人，皆一脸诧异地看向头顶上方。循声望去，神雷充斥天际，一道睥睨绝伦的身影缓缓踏天而来，并且手中还有一美若天仙的娇羞美人在怀。月禅逃过一劫的瑶池圣主此刻也闻听到动静，于是睁开凤眸朝头顶望去。不过在看到陆晨怀中一脸娇羞、面色绯红的江月禅后，他当即一脸震惊，不由惊呼出声：大卑罗王，性别男，身份来自邪灵界的一位邪神，修为中位真神，全胜。陆晨大手搂着江月禅那柔软无骨的柳腰，身形缓缓降落在瑶池圣主身前。此摸果然是来自圣天神尊口中所说的邪灵剑。刚落地，江月禅俏脸滚烫无比，于是连忙从陆晨怀中挣脱而出，大口喘着气，并一脸幽怨地看向后者。见状，陆晨面露惭愧，方才他只顾着怀中那柔软的压迫感，完全没有注意力道：你究竟是谁？阿卑罗王明显感受到眼前的陆晨带给他一股极具威胁的气息，旋即心中一颤，眼神惶恐地看向后者。哼，只剩一颗头颅，还敢如此猖狂？死！说罢，陆晨便不再有任何废话，当即意念一动，强大的无形之力席卷而出，将空间尽数碾碎。而不等阿卑罗王有任何求饶话语，他就被直接碾成了血沫。死！见此一幕，在场所有人皆不由倒吸了一口凉气，周围气氛陷入了短暂的死寂。前一秒还威风凛凛，大杀四方的阿卑罗王，下一秒却被眼前面容俊逸的青年一眼瞪杀了。就连跟随陆晨一同前来的江月禅，此刻也不禁谈口微张，凤眸瞪大，欲手轻掩红唇，一脸难以置信。他原本认为，即便是陆晨面对这诡异的邪物，也恐怕不会那般容易。可事实却是，这阿卑罗王一个照面就被陆晨秒杀了。江月禅这才意识到，先前在黑曜城白家，陆晨表现出的那副难为模样，乃是故意为之，为的便是让自己投鼠忌器。想到这，江月禅好不气地瞪了一眼陆晨，眼神中充满了幽怨，红唇抿了抿，羞愤地轻啐了一口：这个色魔尊神。而以陆晨的修为，身后江月禅的嘀咕声又怎能瞒得过他的感知？但只见他脸上非但没有露出半点恼怒，反而内心一阵暗爽，大声笑了出来。站在一旁的瑶池圣立刻从两人异样的神情之中看出了一丝端倪，特别是自家圣女江月禅这一副娇羞难耐的模样，以及陆晨所展现出来的恐怖实力，让瑶池圣主第一时间便联想到了江月禅先前提及过的天眼尊神。这位前辈想必就是月禅之前提及过的天眼尊神了吧？瑶池圣主于白薇在此谢过尊神前辈的出手相助，瑶池圣地无以为报。于白薇迈着青莲步上前，向眼前的陆晨微微欠身行礼道，一双浑圆雪白的大腿在长裙开叉处延伸而出，无比慷慨的暴露在空气之中。他与周芷蝶相似，浑身皆透着一股风韵犹存，妩媚妖娆气息，丰腴的身姿宛若一颗熟透的果子，能让江月禅如此芳心大乱，并且拥有如此恐怖实力，连四大半神联手皆不是对手的阿卑罗王都被其一招秒杀。放眼整个3000道州，也只有近日威震四海并号称第一强者的天眼尊神才能做到了。于白薇身份瑶池圣主，九尾天狐，修为巅峰大帝，圣主无需多礼。区邪魔外道，
竟敢祸乱3000道州，本神得而诛之，那是理所当然。见状，陆晨立刻用一股柔和的无形之力将于白薇托起，并摆出一副大义凛然的模样，说道，但暗地里却不由感叹一声，这位瑶池圣主也是个风韵犹存的尤物，而且没想到还是骚狐狸。江月禅听到这话，嘴角忍不住的抽了抽，心底间疯狂吐槽，都不好意思揭穿你这色魔尊神。对于陆晨的秉性，于白薇从江月禅口中还是有所了解的，不过碍于前者那恐怖绝伦的通天修为，他也不敢当众揭露，否则若是惹得陆晨不快，一怒之下灭了瑶池圣地也说不一定。于是于白薇连忙阿谀奉承道，尊神不愧是3000道州第一强者，拥有如此侠义之心，晚辈佩服。在说这句话的时候，于白薇只感觉内心被狠狠一揪。此番陆晨慷慨出手的缘由，观江月禅脸上羞愤的神情，他便可以猜测到一二。这种卖了女儿还要帮对方数钱的感受，也令他一阵憋屈，但又无可奈何。原来这位前辈就是天眼尊神，老朽天剑久仰大名，如今一见，对前辈更加敬佩3分。另一边的天剑半神听到两人谈话后，内心一惊，于是立刻起身，双手持剑朝陆晨深深作揖，行了一礼。除魔卫道，不愧是3000道州第一强者。以苍玄半神为首的3位天机阁半神老祖也走了过来，便开始极力拍啄陆晨的彩虹屁。3个老家伙心底的震惊远比在场其他人要来得更浓烈。先前天机阁招惹到天眼圣地，他们就发现了女帝洛清仙是一位掌控神格之力的真神级别的神灵。可令他们万万没想到的是，天眼圣地除开女帝洛清仙，竟还存在陆晨这一位真神。想到这，3个老家伙皆对天眼圣地强大的底蕴感到一阵暗叹。几个老家伙彩虹屁拍的陆晨甚是欢心，旋即令他怅然一笑，哈哈，举手之劳罢了。而后拍完马屁的天剑半神4人便匆匆告辞离去了。在于白薇的吩咐下，几位身穿粉色宫裙、身材窈窕、姿色貌美的瑶池女弟子来到陆晨身边。陆晨也在数个貌美女弟子的簇拥下暂居客店安顿下来。于白薇、江月禅以及一众瑶池弟子，长老则留下来料理后事。圣主，瑶池圣地祖训可是明确表示，圣地女弟子不可过多沾染情欲。望着陆晨一脸潇洒得意离去的背影，江月禅银牙紧咬，对于白薇缓缓开口道，但得到的却是于白薇的一声叹息，哎，一切都是迫不得已。如今瑶池圣地准帝及以下的长老十不存一，全都命丧那大悲罗王之手，而且此番多亏了天眼尊神及时出手相救，否则我们瑶池圣地的道统可能真的就要就此断绝。闻言，江月禅一时无言以对，轻手低垂。作为后世晚辈，怎能眼睁睁看着祖辈道统断绝于手中？于白薇又伸出玉手，攀上了江月禅的俏脸之上，并轻轻揉了揉，语气中充满了愧疚。先别说其他人，倒是你这丫头，可想好了怎么应付？以你的性子，真的甘愿将圣洁的石榴群龟附于陌生男子身上？没想到头来还是要牺牲。想到今晚将要发生的事情，这位圣洁仙子娇躯就一阵颤抖，雪白如玉的肌肤微微绯红，宛若染上了一层云霞。但即便如此，江月禅抿了抿红唇，眼神中透着一丝坚毅，点了点头，师尊，我已经决定好了。而且婵儿事先之前答应，如今事成，若是反悔，则愧对于圣女身份。况且若是反悔也无用，以他这强大的修为，谁人能拦得住？这样反而会惹怒他，为圣地招惹一个强大敌人。听到江月禅话里话外皆出于对瑶池圣地的考虑，而丝毫没有顾及他自己的牺牲，于白薇眼眶微红，真是苦了你了。作为是尊监义母的他，对江月禅的性子十分了解，甘愿委身于陆晨，心中定十分纠结。然江月禅则脸色红润，一脸娇羞，声音似若蚊蝇，罢了，且随他吧，反正先前都已经委身于他了。于白薇只好安慰着说道，婵儿丫头，此次又遇此人，说不定这也是你命中注定的缘分，既然无法改变，倒不如试着真心实意，用身心彻底接纳。殊不知两人的对话彻底让一人暗中心碎了一地。得知原本认为天定的圣洁师尊居然早就成为了陆晨的形状，在极大的打击之下，云浩当即目光失神的瘫坐在地。师尊居然早已经……这一幕被身后的南宫婉尽收眼底。只见南宫婉叹息一声，并摇了摇头，心底暗自的喃道，可怜的小家伙，居然想和那种存在争强女人，也太看不开了吧。而这时于白薇也将目光落在了云浩身上，婵儿，这就是你新收的那位拥有光明命格的徒弟了吧？于白薇指着瘫坐在地的云浩说道，虽说如今圣地已经用不上此人，但既然已经收了徒，那以后还是留在圣地内，以多加教导其修行。闻言，江月禅点了点头，师尊此言有理，月禅先去准备了。说罢，他便转身飘然离去。画面一转，只见陆晨在众女的簇拥之下高坐主位之上，身前的桌上摆满蟠桃美酒，下方则莺歌燕舞，如清泉空谷般的幽香肆意飘散在空气之中。身穿粉色纱裙的瑶池弟子扭动着灵活曼妙的身材翩翩起舞，透过那一层薄如蝉翼的轻纱，丰腴的曲线若隐若现。陆晨十分享受这场蟠桃宴，沉浸在温柔香中，望着下方灵动的舞姿以及那从裙摆中延伸而出的双腿，陆晨总感觉缺少点什么。旋即他大手一挥，
之前嘱托柳如英定制的白丝罗袜拿了出来。这下方的一众瑶池弟子见状，在听到陆晨的话后，一个个皆面红耳赤，望着那白丝罗袜，他们只感觉当众穿上这玩意十分羞耻。尊神大人真是好兴致。就在此时，南宫婉从殿外走了进来，身着紧身的粉色宫裙，将她那完美妖娆的身姿勾勒而出。只见南宫婉捡起白丝罗袜，伴随着她那轻柔的动作，那薄如蝉翼的白丝贴合在她没有一丝赘肉的双腿之上。尊神大人做完这一切后，南宫婉面红耳赤，娇滴滴地看向上方的陆晨，滚烫的俏脸仿佛能够滴出血来。旋即也想进步的南宫婉便也开始翩翩起舞。陆前辈，这时只见柳如英身着一袭女仆装走到了陆晨身边，修长的玉腿被一双黑色中筒袜包裹。如英仙子见此一幕，陆晨眼睛都看直了，而柳如英则低垂的脑袋为陆晨垂肩捏背，身穿这些由自己制作而出的奇怪衣物，柳如英内心也感到一丝羞耻。与此同时，3000道州某处龙族巢穴，可恶，该死，吾竟然感应不到头颅的气息了！一道震耳欲聋的怒吼撕破天际，只见一个身材魁梧、身披黑色战铠，并且浑身透着黑雾的男子高坐尊位之上，其周身笼罩着一股极为强悍的力量波动，竟令空间都变得极为扭曲。但奇怪的是，这道气息雄厚的身影却少了头颅。更加诡异的是，不仅是头颅，甚至是与躯干相连的四肢之间都有一丝道法的裂纹，仿佛是拼接起来的一般。怒吼声中夹杂着恐怖的威慑力，让下方一位浑身被金色龙鳞覆盖的男子口吐鲜血，身形倒飞而去。主人息怒！此人正是当今龙族的龙皇敖胜，身具不纯正的五爪金龙血脉。待统一了兽神域，属下定亲自带领族人前去天府联盟，找到您剩下的头颅所关押之地。只见身为龙族龙皇，敖胜此刻却毫无龙皇尊严的匍匐在地，声音颤抖地说道：“废物，统统都是废物！有无亲赐予你们的力量，却还迟迟不见你们统一兽神域。”那道魁梧黑影正是阿卑罗王。雷霆震怒下，恐怖的威压震天撼地，一股完全凌驾于半神之上的真神气息在敖胜头顶盘旋。若非忌惮引来众神之界的探查，吾早就离开这鬼地方，寻找仅剩的头颅了，哪还用得着你们这群废物？3000道州由人族修士为代表的天府联盟占据2/3的道州，而剩下的1/3则乃是兽族统治区域，被称为兽神域。当初阿卑罗王的躯干以及四肢皆被封印困在兽神域之中，而只有头颅被封印在天府联盟所在的瑶池圣地。直到在数年前，敖胜无意中破开了封印，将阿卑罗王的躯干释放而出。为了找回其余部位，于是阿卑罗王便开始利用敖胜以及他背后的龙族。找回躯干和四肢后，阿卑罗王的修为也恢复到了下位真神的水准。但无奈众神之界一直有眼线在暗中监视，真神级别的邪灵之气一旦暴露而出，定会引来众神之界的注意。也幸好他找到了龙族这个特殊的地方，能够很好的隔绝神识感测以及他身上的邪灵气息，所以在万不得已之时，恢复下位真神水准的阿卑罗王不宜动手。主人息怒！如今兽神域其他族群皆已归顺，只剩一个实力较强的九尾天狐一族，点子很硬，硬扛悬在头顶上方的压迫感。敖胜艰难解释道。在见识到阿卑罗王的强大手段的敖胜根本无力反抗，只能任凭其驱使。但他也正需要阿卑罗王赐予的力量来实现一统兽神域的宏愿。有了阿卑罗王在背后的支持，龙族实力迅猛提升，在仅仅不到半年的时间内横扫众族。如今也只剩下九尾天狐一族能够勉强与龙族分庭抗礼。哼，吾可不管这些，再给你们最后1个月时间，若还没一统兽神域，那么龙族的这个位置也该换人来做了。阿卑罗王语气冰冷地表示道。此话一出，敖胜大为吃惊，但却不敢表现出任何不满情绪，连忙点头应允道：“遵命，主人，属下在1个月之内定能扫除这最后的障碍。”话音刚落，阿卑罗王这才将威压缓缓收敛起来。去吧。是。敖胜心中惶恐不已，身形恭敬地向后退去。待敖胜身影彻底消失后，阿卑罗王陷入了久久的沉默，旋即一声狂笑打破平静。呵呵呵，卑贱的下等生灵，待吾躯体合并之后，便是你们迎接邪灵界怒火的时候。还有包括那该死的众神之界封印之仇，无事必要让你们这些诸神以血来洗刷。在狂笑中，阿卑罗王似乎已经预见了3000道州崩灭，众神之界千疮百孔，诸神黄昏的场景。夜幕渐渐低垂，瑶池圣地朦胧的叠叠雾气缭绕，空气中弥漫着温热香风的气息。温泉池水中，一张容颜绝美的俏脸浮出水面。只见江月禅此时只穿了一件丝质的浴袍，薄如蝉翼的浴袍被浸湿，丝质柔软的面料与玉肌紧紧贴合。没过一会，莺歌燕舞过后的陆晨缓缓走进大殿内，并随手布置了一个隔绝任何窥探的禁止结界。透过雾气，望着眼前如此诱人的香艳画面，陆晨也不由暗自咽了一口唾沫。旋即在江月禅忐忑娇羞的目光下，陆晨迫不及待地纵身跃下，将她搂进怀中。江月禅谈口微张，红唇皓齿间吐着热气，下一秒就被堵住。就知道作践我。感受到丝质裙袍下的作怪，江月禅面红耳赤，羞愤愈加，浑身无力地瘫软在陆晨怀中，似乎是气不过，
他还伸出小粉拳，在陆晨胸膛处捣鼓了2下。殊不知，这更加激起了陆晨的熊熊烈火。很快，店内便响起了池水荡起涟漪的回响。足足8个时辰过后，已经日上3竿。只见陆晨意气风发地穿好衣物，提起裤腿离开了这里。而温泉中的江月禅则俏脸红润，感觉浑身无力。这个家伙，回想昨夜的疯狂以及那羞煞人的画面，江月禅简直不堪回首。在简单清洗了一遍娇躯后，他便起身穿好衣裙，迈着一瘸一拐的步伐准备离开。然就在这时，一道如翠铃般悦耳动听的笑声忽然传来：“哥，这不是月禅妹妹吗？月禅妹妹这一瘸一拐的模样是怎么了？”听到这熟悉的声音，江月禅蹙眉一皱，连忙循声望去。身着一袭黑色仙裙的水媚音从店外飘然而至，在紧身面料的包裹下，那傲人曲线被完美勾勒。她一到来，连空气中都弥漫开一股迷人的幽香。是你？你怎么会在这？望着眼前突然出现的魔女，江月禅连忙将身上凌乱的衣裙整理了一番，以掩饰尴尬。他可不想在前者面前露出一丝异样。怎么不欢迎我？看月禅妹妹这俏脸红润的，看来被滋润的很好嘛。还有这身段，一看就是个好生养的。哥了。回去天眼圣地不久，水媚音强大的真神神念就感应到了瑶池圣地的异动，于是立刻便想着过来看看如今这位圣洁仙子。水媚音身形一闪，来到了江月禅身边，并不断环视后者，一双打量的神色中又别有一股深意。以他如今尚未真神的修为，早就在江月禅体内感应到陆晨留下的能量气息精华。你粗俗！闻言，江月禅皓齿紧咬红唇，脸上滚烫一片，显然被气得不起，清脆一口道：“哦，粗俗，也不知谁昨夜像个风尘女子般，那动静住在隔壁的我都听得一清二楚呢。”水媚音眉毛一挑，脸上露出俏皮之色，红唇轻启，缓缓开口道：“什么？你都？”听到这话，江月禅瞬间炸毛。见证圣洁如江月禅坠入红尘，用几句言语挑逗前者，水媚音觉得甚是有趣。夫君也真是的，面对月禅妹妹这般清纯动人的仙子，竟然一点都不知道怜香惜玉，可真是害惨了我们的月禅圣女呢。哥，水媚音红唇勾起，嗓音带着酥麻之感，满脸妩媚地看向江月禅。夫君，你们难道？听到水媚音竟然称呼陆晨为夫君，江月禅瞪大凤眸，一脸不可置信地惊呼出声。对啊，说来月禅妹妹才是后来居上呢，现在咱们也算成了真姐妹了呢。水媚音谈口在江月禅耳边吐着热气，笑盈盈地说道。此话一出，江月禅犹如五雷轰顶，没想到连他的死对头魔女也沦陷了。也是，以这家伙的秉性，怎会放过这魔女？不过想到陆晨的性格，江月禅瞬间就释怀了。月禅妹妹别怕，姐姐给你上点药吧，很快就能消炎退肿的。说罢，水媚音手持一些灵丹妙药，意念轻轻一动，便遏制了江月禅的身形。下一秒，江月禅身形被牢牢禁锢住，无法动弹分毫。什么？你的修为？怎么可能？见水媚音如此轻易就遏制住了他的身形，于是江月禅在神念的探查下，却发现前者身上竟隐隐散发神威气息，至少也是个半神。两人明明前不久都还处于圣人修为，可这一转眼，水媚音的修为就达到了问鼎神域的层次。如此巨大的跨越，怎能令江月禅不为之震惊？呵，这一切都是夫君赐予的。月禅妹妹放心好了，以后你也能体会到的。话音刚落，在江月禅羞愤的极力抗拒之下，水媚音拿起手中的灵丹妙药，就为他上起了药。可恶！你们！低头望着身前的水媚音，无地自容的江月禅只想立刻找个地缝钻进去。现在他才知道，原来水媚音和陆晨竟是一伙的。时间眨眼就过去了半个月，这半个月陆晨过得可是极为舒畅，在瑶池圣地日日逍遥快活，身边莺莺燕燕。此时，陆晨平躺在长椅之上，身后妩媚妖娆的水媚音身穿一袭性感黑色裙袍，为他垂肩捏背，并且修长的玉腿还穿着迷人的黑丝。下方的瑶池弟子翩翩起舞。这时，江月禅也端着果盘，一脸乖巧又略显拘束地走了过来，来到陆晨身边后，亲自将果盘中的水果投喂到他嘴边。我这么穿会不会有点太奇怪了？江月禅满面羞红，玉手不断遮掩暴露在空气中的双腿。下方舞动的瑶池弟子停下动作，一脸吃惊地朝他看去，心底暗自震惊，这还是自家那个冰清玉洁的圣女吗？只见江月禅身穿紧身包臀裙，修长玉腿，还穿着白丝中筒袜，这些都是陆晨之前要求柳如英这个裁缝大师定制出来的。如今看来算是深得陆晨之心。接着奏乐，接着舞。见下方的瑶池弟子愣在原地，于是陆晨赶忙出声提醒道。经过这半个月的相处，江月禅这才勉强了陆晨以及水媚音那没羞没臊的相处方式。这位圣洁仙子如今在陆晨面前甚是乖巧，已经完全变成后者的形状了。而期间，陆晨也随手修改了江月禅的修为面板，将其修为也提升至了上位真神。为了不让后院起火，陆晨只好做到一碗水端平，黑白双煞环绕周身，陆晨再次沉浸于温柔乡之中。而与此同时，兽神域九尾天狐族青丘殿内，一众九尾天狐高层齐聚一堂。只见一位身材高挑、身着貂裘的女子高坐主位之上，此人正是当今九尾天狐族长于浅雪，一身修为达到了极道大帝的层次。如今龙族步步紧逼，势必要一统兽神域。对此，诸位可有何想法？
于浅雪清冷的嗓音回荡在青丘殿内，下方坐着的数百道身影都是九尾天狐族中德高望重的高层，每一个至少都有无量大地的修为。作为兽神域巨擘势力，族内强者众多，以老夫所见，兽神域分裂太久，也是时候一统了。而如今龙族势大，整个兽神域也只剩我们九尾天狐一族，所以老夫建议归降。沉吟片刻，下方的鬓角斑白的大长老缓缓开口说道。此话一出，青丘殿内瞬间陷入一片死寂。上方的姬浅雪蹙眉紧皱，直到一声怒斥声传来：不可！以那龙族本营的性子，一旦投降，不知族中会有多少年轻貌美的族人含辱而死。而且不仅如此，近来这龙族总是透着一股诡异的味道。话音刚落，又一道清脆悦耳的声音响起：二长老所言不错，月清也十分认同此点，我族决定不可投降。循声望去，只见一位美丽动人的少女走了进来，她身穿一袭雪白的长裙，双肩披着一层薄纱，精致如玉的俏脸透着几分清冷之意，身形玲珑曼妙，前凸后翘，浑身散发清冷无尘的气息，宛若如梦似幻的九天仙女。哼，圣女殿下，此话说的倒是轻巧。那龙族帐下的强者，你可有考虑半分？连级到大帝级别的强者，龙族都有数十位，而且除开敖胜这个半神巅峰强者，他们还拥有6位半神。此等阵容，我九尾天狐族拿什么来抵挡？闻言，那位大长老却冷哼一声反驳道：来人正是当今九尾天狐一族的圣女雪月清。九尾天狐族中只有5位老祖乃是半神，而且都寿元将近，根本无法发挥全盛时期的实力。大长老的话传出，现场气氛再次一沉。主位上的族长于浅雪此时庄重地开口道：如今龙族确实比我族强上不少，但也绝对不可就此屈辱归顺，今后族中不得再出现有任何言降之语。大长老闻言脸色瞬间变得阴沉了下去，但无奈也只好起身拱手道：是月清，如今龙族步步紧逼，你可有何良策？于浅雪将目光投向雪月清，并询问道。闻言，雪月清迈着轻盈的步伐走来，每迈出一步，那双笔直修长的玉腿便会从雪裙开叉处慷慨地展露而出。母亲可还记得在外的小爷？雪月清红唇轻启，反问道。哦，白薇。月清此话何意？端坐在主位上方的于浅雪立刻联想到了身在瑶池圣地中的于白薇，两人乃是孪生姐妹，只不过于白薇外出兽神域历练时得到了上一代瑶池圣主的衣钵，之后因为瑶池之下镇压的阿卑罗王，于白薇一直没有机会抽身回族。雪月清接着解释道。月清前不久得到了一个消息，瑶池之下镇压有邪祟之物，那邪祟之物似乎在前不久破风而出，甚至惊动了天府联盟的4位半神强者。月清观那龙族的异常似乎也与邪祟有关，于是便传音给小姨。小姨在得知消息后火速赶了回来。此话一出，瞬间让在场的所有人皆感到无比惊讶。什么？白薇现在何处？于浅雪连忙追问道。姐姐，时隔多年未见，别来无恙。就在此时，一道倩影闪身而至，于白薇的身影出现在了青丘殿之中。在解决完瑶池圣地之事后，他终于有机会可以抽身回族，特别是得知如今兽神域的情况后，一刻功夫也不敢耽误，匆匆回来。苍玄道州离兽神域相隔甚远，中间可是隔了数百个道州，饶是以于白薇巅峰大帝的修为，也花了足足半个月时间才回到兽神域。先前面对阿卑罗王的威胁，他也想过请族中强者前来相助，可碍于圣地内除开他再无其他大帝，准地域要横跨数百个道州，没有数年时间那是不可能的事。妹妹。见状，殿内的高层皆起身拱手行礼，于浅雪也立刻起身上前相迎。外出这么久，回来怎变得如此憔悴？于浅雪玉手抚着妹妹的脸颊，哎，瑶池圣主这个位置可不好当，近日解决掉圣地的隐患，这才得以抽身回族。姐姐这个族长位置恐怕也时常费力不讨好吧。对了，如今族中到底是何情况？在和姐姐寒暄了几句后，于白薇俏脸一紧，连忙询问如今族中情况以及兽神域形势。于是于浅雪便一脸苦涩地将这些娓娓道来，将心酸全部吐出。原来如此，这龙族实力突飞猛进，其中定有不为人知的猫腻。听完如今族中危急的形势后，于白薇蹙眉一皱，喃喃自语道。于浅雪则继续询问道：妹妹，是否同月清所说，这龙族的诡异之处与你之前所镇压的邪祟有关？于白薇表示道：姐姐可抓有龙族俘虏，是非与否，我一观便可确定。虽说心底有所怀疑这件事与阿卑罗王有关，但他还是不敢保证绝对。旋即在于浅雪的命令下，一位墨龙俘虏很快被抬了进来。在看到那墨龙的身影后，于白薇顿时凤眸放大，一脸吃惊。在那墨龙体内，他分明感应到了一缕邪灵气息，果然是他。于白薇内心一沉，当即在青丘殿内将半个月前瑶池圣地发生之事吐露了出来。邪神阿卑罗王，白薇，你是说龙族背后站着一位堪比真神级别的强者？此话一出，青丘殿内的一众九尾天狐高层皆面色凝重。半神巅峰已是3000道州明面上的极致修为，面对一位堪比真神的阿卑罗王，他们根本毫无胜算。小姨，半个月前瑶池圣地的变故就是与这位邪神有关？
那岂不是说小姨已经和那位邪神对过手？身穿一袭华丽长裙的雪月清眼神凝望着于白薇，于白薇点头回应道：瑶池圣地镇压的只不过是邪神的一颗头颅而已，但即便是他的残躯，都能力压2位半神后期强者以及2位半神中期强者的联手。当时我命悬一线，幸亏天眼圣地的那位天眼尊神及时赶来，这才出手斩灭了他。他的这一番话如一柄千钧之锤敲在众人头顶，阿贝罗王的强大实力令他们心底感到无比绝望。4位老牌半神强者联手，连只剩残躯的邪神都战不过，此事非同小可，必须通知5位老祖出关商讨应对之策。知晓龙族背后的底细后，于前雪顿感压力倍增，于是当即决定将消息传给族内的5位半神老祖。不一会儿，接到消息后的5位天狐老祖急忙出关，强大的半神威势惊动了整个9尾天狐族。只见5位气息沉敛、苍颜白发的老者出现在青丘殿中。多年过去，白薇你总算回族了。为首的太上大长老目光如炬，看向刚回族的于白薇，浑身散发着如九幽般深邃的气势。作为9尾天狐族资历最深的太上大长老，其一身修为达到了半神巅峰，真神之下无敌的存在。白薇见过太上大长老，于白薇向太上大长老拱手行礼道。太上大长老气息沉敛，那双浑浊的眼眸看向于白薇，并向其确认道：你先前所说的邪神可真有此事？闻言，于白薇重重的点了点头。白薇此言绝无半点虚假。得到肯定的回答后，太上大长老面色变得无比凝重。原本对上龙族以敖胜为首的6大半神就已经十分严峻，现在又得知他们背后竟还站在一位强大如斯的邪神，青丘殿内的气氛再次陷入到了冰点。直到于白薇的一句话打破了这个氛围。邪神那厮确实恐怖异常，不过白薇还认识一人，那人或许能够对付。哦，是何人？此话一出，在场的众人全部将目光再次落到了于白薇身上。太上大长老更是连忙追问道：不知诸位可曾听闻过天眼尊神？于白薇有些犹豫的开口反问道。然而听到这个名号后，在场的众人皆摇了摇头。近年来龙族肆虐，几乎将整个兽神域都拉入了纷争之中，所以对人族天府联盟的事知之甚少。天眼尊神。而一旁身穿一袭雪白仙裙的雪月清却有所耳闻，红唇轻启，当即开口说道：是苍玄道州天眼圣地的那位。作为9尾天狐一族的圣女，雪月清对外界的消息渠道深广。不错，月清竟也有所耳闻。见雪月清竟知晓人族阵营之事，于白薇颇感一丝诧异。雪月清点头回应道：月清听闻此人修为高深莫测，不仅斩杀了半神级别的合欢老祖，而且传闻前不久东瀛道州那边传来的巨大动静也与他有关。如今在天府联盟内部，更是号称他为3000道州第一强者。小姨提及此人，难不成小姨与那位天眼尊神交情颇深？话音刚落，雪月清瞪着一双如秋水般的大眼睛看向于白薇。关于天眼尊神的一些事迹，他知晓不少。若是能得此人相助，9尾天狐族也应当可以不惧龙族威胁。对此，坐在下方的大长老却不以为然，反而嗤笑一声表示道：切，什么3000道州第一强者？谁知这传闻有没有夸大其词？人族修士吹嘘的那一套又有几分可信度？要本长老看此人怕是徒有虚名而已。听到这话，于白薇苦笑着摇了摇头，并没有做出过多的解释。说来话长，我与那位天眼尊神却有千丝万缕的关系，不过此人秉性实在太过古怪，想要拉入我族的队列中，只有一个办法。话到此处，于白薇就没有再继续说下去了。对于陆晨嗜色如命的秉性，他从江月禅口中还是有所了解的。拥有绝对强大的实力，可却肆意放纵欲望，无利不起早，看见美艳娇女便走不动道。只要是被他盯上的女修，无论姿色多么风华绝代，根本逃不出其手掌心。他的徒弟瑶池圣地的圣女江月禅就是最好的例子。也正因考虑到此点，于白薇难以启齿，不知该不该说出口。天眼尊神，此人老夫也略有所闻，能被天府联盟公认为第一强者，想必此人定是十分高深莫测。若是能拉拢过来，共同对付龙族，胜算也大点。太上大长老捋了捋胡须，分析道。一旁的太上二长老也连忙出声询问道：说吧，白薇，是何办法？只要能将其拉拢过来，我族必尽全力满足他的需求。听到2位太上长老发言力挺，大长老冷哼一声，干脆将头扭了过去。而于白薇也缓缓艰难开口说道：回禀太上二长老，天眼尊神虽修为通天，曾一指灭杀邪神头颅，但却有对姿色动人的女修颇感兴趣。不料此话刚一说出口，就立刻遭到了大长老的反驳。荒诞至极，能够拥有一指灭杀邪神实力的修士，怎会沉迷于女色，当真滑天下之大忌？修士一般讲究清心寡欲，只有内心无欲，才能在修道之路走得更远。修为越是高深的修士，道心也就愈发坚定，怎可能被女色左右？闻听此言的太上大长老以及太上二长老也不由眉头一皱，开始对于白薇所说的话产生了一丝怀疑。见两人起了疑心，于白薇立刻眼神坚定的出言补充道：半个月前，天眼尊神一指灭杀邪神头颅之事，乃是白薇亲眼所见。如今放眼整个3000道州，恐怕也只有天眼尊神能够对付那阿卑罗王。白薇愿以性命担保，先前所言绝无半分虚假。于浅雪闻言俏脸一变，
当即也毫不犹豫地开口表示道：“我也愿用性命担保。”白薇妹妹所言不虚，作为姐姐的于浅雪十分清楚妹妹的秉性，面对天狐一族的危急时刻，后者是无论如何都不会说这种玩笑话。另一边的雪月清也迈开雪白裙摆下的修长玉腿，表示道：“月清也相信小姨说的话。”见此情形，太上大长老赶忙主持大局。既如此，将那位天眼尊神拉拢过来。白薇，你有何看法？于白薇闻言，当即开口回应道：“要想将天眼尊神拉拢过来，唯有联姻一计。”他自然明白投其所好的道理。太上大长老沉吟片刻后，又问道：“以白薇所言，族中谁是最合适的人选？”面对太上大长老的询问，于白薇一时陷入了沉默。九尾天狐族中最不缺的就是拥有上好姿色的女修，但人选成了最大的问题。让我去吧。这时，雪月清娇艳欲滴的红唇抿了抿，清冷绝色的俏脸上闪过一丝坚定，随后突然站起身说道：“一股微风徐来，将她垂落在腰臀间的3000青丝轻轻吹起，发丝间的幽香扑鼻。雪月清亭亭玉立地站在大殿内，浑身散发出一股遗世独立的仙子气息，简直胡闹！”大长老见状，立刻出声怒斥道。听到这话的于白薇、白浅雪两人也颇感吃惊，纷纷向雪月清开口询问道：“月清，你真的考虑好了吗？此事可并非儿戏。”对此，雪月清那清冷的俏脸上挂着一抹浅笑：“母亲，小姨，月清已经想好了。这些年来，我族就一直遭受龙族侵袭，而月清作为圣女，修为低微，却什么也做不了。所以，为了族人，月清应当担起圣女的责任。况且那位天眼尊神修为强大，被号称3000道州第一强者，说来或许还是月清高攀呢。因为邪神的缘故，特别是这半个月以来，龙族的入侵越发迅猛，越来越多族人命丧其中。这些雪月清一直都看在眼里，但以他圣王这点微末修为，又怎能扭转战局？这个半个月中，雪月清异常煎熬，如今终于有了能够为天狐族贡献一份力量的机会，他自然会毫不犹豫。此外，天眼尊神修为站在3000道州的顶端，眼界自然也很高，寻常姿色的女修肯定入不了他的法眼。而雪月清作为天狐族圣女，容貌姿色族中无人能及，乃是受神域第一美女。考虑至此，雪月清知小族中无人比她更合适。比起种族存亡，她牺牲这点皮囊美色又算得了什么？月清、于浅雪、于白薇望着雪月清那嫣然一笑，两人内心皆闪过一丝心疼。特别是了解陆晨秉性的于白薇，亲眼目睹自家两位姿色风华、容貌倾城的妮子走向堕落的深渊，内心感到一阵无比的揪痛。月清丫头，你已经不愧对于圣女身份。太上大长老也欣慰的点了点头，毫不吝啬的出言夸赞道：“太上大长老谬赞了，作为圣女，理应时刻为族人考虑，能为族中增添一份力量，是月清应该做的。”雪月清谦虚的回应道。另一旁的大长老见事情已然一锤定音，已经覆水难收了，眼底悄然划过一丝无人注意的冰冷。既如此，时间紧迫，白薇丫头，你赶紧去联系那位天眼尊神吧。如今龙族战线缩紧，留给我们的时间已经不多了。太上大长老催促道。苍玄道州距离他们所在的兽神域相隔甚远，即便是半神强者，至少也要花个半天时间。于白薇点了点头，当即掏出一枚传音玉简，向瑶池圣地内的江月禅传去消息。而与此同时，瑶池圣地层层飘渺仙雾弥漫在空气之中，其中还隐隐散发着一股迷人的幽香，宛若置身于仙境。透过那透明轻纱，隐约能看见里边他那白里绯红的玉肌，俏脸上的绯红，再搭配他那浑然天成的冰冷圣洁气质，顿时别有一番韵味。过了这么久，这个圣洁仙子还是这副娇羞模样，令陆晨欲罢不能，心痒难耐。相对较于江月禅的纯洁清冷，水媚音则恰恰相反，一颦一笑之间都能勾人心魂，散发独有的魅力，再配合那妩媚娇艳的绝色姿容，每次都能将陆晨撩拨的浑身躁动。咯咯喽，月禅妹妹性子还是那般冷淡，果然是个不识凡尘的圣洁仙子。身穿一袭紧身黑色衣裙的水媚音，一边为陆晨垂肩捏背，一边还不忘挑逗着江月禅。正当他准备离开之际，却忽然收到了来自师尊的传音。在听到玉简内的传音后，江月禅连忙向陆晨说道：“夫君，是师尊找你。”对于喊陆晨为夫君，江月禅还是有些不习惯，但他之前每次不喊，都会迎上陆晨那暗含深意的笑容。在说完这句话，将玉简扔给前者后，便俏脸一红的逃离此地。躺在温池中的陆晨一脸好奇的接过江月禅递来的传音玉简。很快，玉简内便传来了于白薇急促的声音。听完于白薇对如今兽神域局势的讲述后，陆晨眉毛一挑，颇感心智的喃喃道：“哦，阿卑罗王，这家伙命还真硬。”这时，陆晨忽感后背传来2道柔软压迫，只见水媚音展眉一笑，娇艳欲滴的红唇吐着热气，娇躯向前贴紧，娇声询问道：“夫君，怎么了？”陆晨扭头回应道：“没什么，有件事需要去处理一下。”然而，水媚音一双秋眸望眼欲穿，娇艳红唇一勾，似乎早已看穿了陆晨的真实目的，伸出如小葱根的玉指，轻轻点在其额头之上，声音略带幽怨：“哼，别以为我刚才没听到，恐怕对付那阿卑罗王是假，想去见那娇滴滴的狐妹子才是真的吧？”眼见事情被戳破，陆晨只得尴尬一笑，大手抚了抚水媚音那滑嫩白皙的柔仪：“呵呵呵，
知我者，魅音也。不愧是魔人的小妖精，心细如发。面对陆晨的夸赞，水魅音则骄傲地将头仰得老高，露出了那如天鹅般雪白的脖颈。哼，花心大萝卜，那当然。你以为我是胸大无脑的月蝉妹妹吗？水魅音挺翘的琼鼻一翘，红唇轻启道。闻到鼻尖传来的幽香，陆晨望着眼前的水魅音身穿一袭被水浸湿的黑色裙袍，将她那曼妙玲珑的娇躯完美勾勒而出。见此一幕，陆晨忍不住反手将她揽入怀中，并俯下身子堵住了那诱人红唇。半个时辰过后，水魅音面色红润，潭口微张，吐着热气，眼神有些担忧地询问出声：“夫君，真的决定要去吗？”那阿贝罗王也不是什么泛泛之辈，对此陆晨则丝毫不以为然，一脸信誓旦旦地表示：“无需担心，以夫君可是天下无敌，区区一尊苟延残喘的邪神罢了。”说罢，两人在温存了片刻后，陆晨便缓缓起身，意念一动，瞬间消失在了原地。兽神域与瑶池圣地相隔数百个道州，但这点距离对于陆晨来说，也仅仅只是一个念头的事罢了。与此同时，青丘殿内，太上大长老亲自部署好接下来与龙族的战线后，便对下方的众人说道：“好了，既然所有事都已经办妥，诸位接下来随本祖全力应敌，散了吧，各自回归本位。”接到命令的于白薇、于浅雪、雪月清等众人皆拱手回应道：“是。”正当众人准备离开之际，一道身影却如鬼魅般忽然出现在青丘殿内。“怎么，本神一来你们便要走？是不欢迎本神到来吗？”陆晨缓缓走到最上方的位置，并一屁股坐了下去，随后拿起一颗蟠桃放入嘴边，向下方的众人问道。对于陆晨的出现，在场的所有人脸上一时皆有些不知所措。微微愣神的于白薇立刻上前向陆晨作揖行礼道：“白薇见过天眼尊神。”原本他以为这么远的路程，陆晨至少需要半日时间，可没料想到半个时辰前刚将消息传回，陆晨就赶来了。听到于白薇对陆晨的称呼后，在场所有天湖高层的目光皆朝陆晨身上投去，上下不断好奇地打量着。小辈放肆，那里可是老祖和族长的位置。然而就在这时，下方的大长老立刻指着陆晨怒斥道：“先前在还没有见到陆晨时，大长老内心或许还有些忌惮这3000道州第一强者的名号，但当他见到陆晨如此年轻后，觉得这所谓的天眼尊神也不过是徒有虚名。”见状，陆晨眉头皱起，眼神一瞪，一股庞大无边的雄浑气息便如潮水般向大长老狠狠压去。顷刻之间，整个青丘殿内刮起一阵狂风龙卷，连稳固的空间都变得极度扭曲，一阵强烈的心悸盘旋于众人的心头。哪怕是太上大长老这位半神巅峰的强者，真神之下无敌的存在，此时也顿感一阵心惊肉跳，大气不敢喘一下。噗嗤，处于威压中心的大长老更是双膝跪地，口吐鲜血，整个人无比屈辱的匍匐在地。这就是你们九尾天狐一族的求人态度？陆晨眸光微冷，扫过下方一众天狐高层，颇为不满的开口说道：“尊神前辈，还请息怒。大长老方才不知您的身份，绝无冒犯之意。”于白薇顶着那股骇然的威压，急忙向陆晨解释道。见此，陆晨这才将威压收敛起来。左丘明，性别男，身份九尾天狐一族大长老，实为龙族派出的内奸，修为极道大帝。哼哼，原来如此。看到这位大长老的身份面板后，陆晨心底暗自笑道：“难怪方才一见我就这般急不可耐的想要得罪，原来是个卧底啊！”另一边，只见身穿一袭雪白仙裙的雪月清亭亭玉立地站在下方，一双乌黑圆溜的冰眸紧紧盯着陆晨。从陆晨刚降临，他的一双眼睛就从未在前者身上离开过。这就是那位号称3000道州第一强者的天眼尊神吗？望着陆晨那年轻俊逸的脸庞轮廓，雪月清内心荡起一片涟漪，嘴边不由得喃道：“之前在听完小姨于白薇的描述后，他还以为对方会是一个性情古怪、相貌猥琐的色老头。”雪月清心底里都已经做好了牺牲色相的所有心理准备，可见到的陆晨却异常年轻，甚至对族中那些年轻儒雅的男子都要俊俏许多。而且方才这位天眼尊神身上散发而出的一缕气息，连身为半神巅峰的太上大长老都无法抵抗，想来这第一强者之名是没有丝毫水分的。雪月清的目光不断审视着上方的陆晨，竟不知不觉间清冷的俏脸微微泛红发烫，雪白裙摆下的一双修长玉腿也不由微微夹紧，眼眸中荡起一丝丝别样的涟漪。待令人窒息的威压彻底散去后，太上大长老满脸惶恐，连忙带着身后的4位老者向陆晨深深一礼：“老朽段天成见过天眼尊神，尊神之名如雷贯耳，今日一见3000道州第一强者之名，可谓实至名归。”回想方才陆晨给他带来的强烈压迫感，太上大长老便一阵心悸与后怕，那是一种足以致命的威胁。他敢肯定，先前若是真激怒了他，在场所有人恐怕都得陨落当场。能够拥有这等实力，太上大长老可以确认这位天眼尊神定然掌握神格之力，乃是一位真神强者。丘明，以后不可再如此莽撞冲撞前辈。旋即，太上大长老又扭头看向身后的左丘明，并严厉训斥道：“是，晚辈左丘明冲撞了尊神前辈，还请前辈恕罪。”在见识到陆晨恐怖如斯的手段后，左丘明故作惶恐的跪地求饶道：“
实则在心底阴冷地盘算着，这还差不多。陆晨点了点头，对于左丘明那点小心思，他并没有直接点破，毕竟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一切阴谋诡计都毫无作用。晚辈雪月清见过尊神前辈。这时，雪月清心中满怀忐忑，挪着细微的步子上前，娇躯朝上方的陆晨微微欠身行礼道。闻言，陆晨将目光落在了雪月清身上。作为天狐族圣女，她身姿窈窕，雪白仙裙包裹下的娇躯凹凸有致，清冷出尘的气质浑然天成，倾城的容颜足以颠倒众生。你就是雪月清？陆晨眸光微闪，目光扫视在雪月清那亭亭玉立的身段之上。雪月清，性别女，身份天狐族圣女，修为圣王中期，好感度70。似乎察觉到了陆晨那火热的目光，雪月清还是第一次被人这么盯着，俏脸绯红一片，忐忑地抿了抿红唇。一旁的于浅雪还是第一次见自家女儿在陌生男子面前露出这般娇羞模样，心底不由一喜。看来月清对这位天眼尊神并不是很抵触，想来也是，像陆晨这般年轻就拥有这般恐怖的修为，登顶3000道州第一强者，如此青年才俊，换作世间任何女子也很难不动心吧。原本作为母亲的她同样也很担忧对方是个猥琐的色老头，但看到陆晨出现后，终于打消了她最后的顾虑。天眼尊神，月清丫头乃是我天狐族圣女，先前白薇丫头所说的联姻一事，不知尊神有何看法？太上大长老连忙接过话茬，连忙询问道。眼前这位天眼尊神实力堪比真神，龙族背后的那位邪神恐怕也只有他能够应付，所以无论如何，太上大长老都要将陆晨绑到天狐族的战车上。雪月清这时也羞答答地抬起眼帘，俏脸绯红的偷瞄看向陆晨，期待着后者的答复。面对这送上门的好事，陆晨岂有拒绝的道理？况且雪月清的姿色丝毫不逊色于洛清仙、江月禅等女。所幸陆晨点了点头，既然天狐族有如此心意，本神又岂好相拒？见陆晨点头答应下来，雪月清含羞待放地将琴手低了下去，内心如小鹿乱撞一般，羞红了整张俏脸，一双凤眸如秋水送波，似乎有些忐忑，又似乎有些憧憬。夜幕低垂，龙族营帐之中，只见敖胜身披黄金铠甲，下方汇聚了足足6位龙族半神强者。听闻天狐族攀上了天眼尊神的大腿，敖胜一脸阴翳，只好下达暂缓计划的命令。话音刚落，敖胜的身影便立刻消失在了帐中。不行，此事必须立刻通知邪神大人。天眼尊神的出现完全搅乱了他事先布置好的计划，必须回去将此事禀告给阿卑罗王，再从长计议。3000道州的无尽苍穹之上，星辰璀璨夺目，飞跃无尽深空，镜头随之拉远，再向下方望去，只见整个3000道州乃是一块巨大的大陆，而在这块大陆的上方，有一座若隐若现的戒律屏障，将其死死笼罩在内。而透过那层戒律屏障向外飞去，则是一片广袤无垠的宇宙星空。距离3000道州无数光年外，一座辉煌磅礴大陆被众星环绕，浓郁非常的神格法则之力荡漾彼岸深空。在其中一座充满神圣气息的黄金神殿深处，一共有11道身影坐于神位之上。那11道身影每一个背后皆常有12双光明羽翼，此时他们竟在同一时间睁开双眸。3000道州这座金碧辉煌、到处充斥着光明气息之地，正是众神之界，隶属天庭之下的光明神殿。光明神殿共有12位审判神官，每一位神官皆是掌控光明神格的上位真神，其中为首的大神官更是达到了上位真神巅峰，仅差一步便可踏入神王之境。之前降临东瀛道州的圣天神尊，乃是光明神殿的12神官。12神官前不久以视察名义前去3000道州，至今还未归来，杳无音讯。前不久店主大人似乎又在东神域察觉感应到了一丝邪灵气息，看来数千元会过去了，邪灵界又开始有了小动作。处于中间位置的大神官目光如炬，眼眸深邃，神芒微闪，似乎能透过无尽空间限制洞穿遥远之外的3000道州。12神官外出久久未归，看来与店主所猜不错，邪灵界的异动与3000道州有关。二神官一开口说道，看来罪神血脉历经数千元会也无法彻底洗净血脉中的污垢。众神官听令，同本神一同问罪3000道州，即刻出发。在大神官的一领之下，光明神殿剩下的11位神官齐齐动身，背后的12双光明羽翼振翅而飞，光明法则之力呼啸而过，11道身影化作红光划破茫茫深空彼岸，眨眼间横跨数千光年之远。隶属光明神殿的一众修士也乘坐神舟紧随其后。光明神殿11位神官齐出，这般大阵仗顿时吸引了东神域不少势力的注意。东神域无定神海，洛天神国，一条落水河川置于此间。只见一位头戴王冠，身姿挺拔，眉宇间皆透露着无上威严的中年男子正肃穆而立。神主陛下，似乎是3000道州发生异变，如今隶属天庭圣界的光明神殿已经行动，11位神官齐齐被惊动，要不要将公主殿下接回来？这时一位身披神铠手持佩剑的男子走了过来。山雨欲来，众神之界已经平稳了太久，而越是这般出奇的沉寂，朕内心就越是不安。去吧，你亲自去将影儿接回来，只要画家拥有影儿这位一品神脉在，洛天神国就不会倒。洛天神尊气息微敛，
声音略带惆怅，担忧说道：“是，陛下，属下定会亲自将公主平安接回神国。”凌统单膝跪地，掷地铿声地表示道：“这位名唤凌统的男子，正是洛天神国的大将军，御下统领100万神军。”等等，就在凌统准备转身离去之时，洛天神尊却及时喊住了他。只见洛天神尊缓缓转身，一双深邃的眸子紧紧盯着眼前的凌统，沉声出言道：“眼儿可是万中无一的一品神脉，将来只要不夭折，很有可能晋升神王之位。凌统，你是一个聪明人，对于一些高不可攀的东西，你应该有一点自知之明。”对于凌统内心的一点小心思，洛天神尊一眼便给看穿了，于是开口警告。话音刚落，一股如万军风月般的压迫盘桓于凌统头顶，同时一旁的洛水河川也开始变得波涛汹涌，暗流涌动，洛水直冲云霄天外，形成一条条水龙卷，在洛水河川之中肆虐。是，属下明白。凌统当即浑身颤抖不已，双膝跪地，连忙回应道：“你知晓就好，去吧。”威慑几分过后，洛天神尊朝其摆了摆手。是。威压散去，凌统额头密汗直流，战战兢兢地起身，带领身后一众神军朝3000道州而去。东神域同样目光注意到3000道州的，还有处于遥远星河之外的7界圣府。只见一座世外桃源的街亭之中，2道身影相互依偎在一块，目光看向朝3000道州的方向眺望而去。天庭这时又有什么动作了？唉，真是好想念那个地方。夫君，想必他们都以为我们已经死了吧？其中一位雍容华贵的美妇倚靠在男子宽大的肩膀之上，声音略带哀戚。那男子眼神之中亦带着一丝沧桑，连忙出声安慰道：“柔儿，这样对他们最好，毕竟放眼这偌大的众神之间，我们实在太过渺小了。”2人相互倚靠在一块，心绪皆在那距离无数光年之外的3000道州。而街亭之外有一股若隐若现的无形屏障，将外界的一切皆隔绝在内。画面一转，3000道州，兽神域，龙族。不好了，大事不好了！邪神大人！只见身披战甲的敖胜满脸慌张失措，混账，慌慌张张的，又怎么了？正在闭目养神的阿卑罗王不由心中一怒，当即怒骂一声询问道。跑到阿卑罗王身前的敖胜立刻将方才刚得知而来消息尽数吐露而出。就是这样，那天狐族不知何时攀上了天眼尊神的大腿。听完敖胜的讲述，阿卑罗王沉吟了片刻，真是活见鬼了，在这鸟不拉屎的地方，竟然还有人能够修炼成真神！可恶！得知天眼尊神也是一位真神强者，而且还横插一脚站在了天狐族那边，这下即便是阿卑罗王也颇感棘手。一边他根本不敢暴露邪神气息，否则一旦引来众神之界的察觉，定会死无葬身之地。但不灭掉天狐族，进军天府联盟，找回缺失的头颅，他就无法重回巅峰，还是永远被束缚困在此地。邪神大人，这下可怎么办？天眼尊神那搅屎棍完全把咱们的计划给打乱了。敖胜连忙询问道。罢了，事已至此，计划继续进行。至于那个天眼尊神，就交由吾来对付。思虑再三，阿卑罗王还是选择冒着被探测到的风险一试。邪神大人打算亲自出手。见阿卑罗王会亲自出面，敖胜当即欣喜若狂。有了阿卑罗王出手，天狐族必败无疑。哼，天眼尊神是吧？胆敢阻碍吾，吾定要将你抽魂炼魄方可解恨。阿卑罗王语气森然，极致的寒意席卷整座大殿。翌日清晨，天狐族上下挂满红布，张灯结彩，一片喜庆祥和之感，完全没有大战前应有的紧绷。只因今日乃氏族内圣女雪月清的大婚之日，天狐族与天眼圣地联姻。这个消息一经传出，不仅震动了兽神域，而且连人族的天府联盟那边也颇感诧异。此时身穿一袭红色嫁衣，凤冠霞帔的雪月清正端坐在镜台之前，那倾城绝色惊心动魄的容颜映照在镜台之中，精致的五官，两颊腮红，如秋水送波的眸子闪过点点涟漪，娇艳红唇如樱，曼妙的身姿在嫁衣长裙的衬托下显得凹凸有致，前凸后翘，玲珑窈窕，身姿绰约，仪态万千。圣女殿下，您真的好美！身后负责为雪月清梳妆打扮的侍女也不禁暗叹道。闻言，雪月清红唇一勾，清冷的俏脸上也不由露出嫣然一笑。然而所有天狐族上下皆喜之时，只有一人暗自心碎。月清。这时一道消瘦的身影出现在了门外，参见杨浩公子。旁边两侧的侍女连忙向那名男子微微欠身行礼。杨浩，你怎么来了？见到杨浩出现在眼前，雪月清一脸疑惑不解的柔声询问道。面对雪月清的询问，杨浩走上前，目光直勾勾地看向前者，眸子中带有血丝。你真要嫁给那位天眼尊神吗？听到这话，雪月清将头撇过一边，点了点头回应道。不错，这一切都是为了族中大计。好了，大婚快要开始了，母亲还有族中长辈已经等候许久了。说罢，雪月清便起身，身形一闪走入婚教之中。青丘大殿中，陆晨以及于浅雪、太上大长老等人已经等候多时。当婚教落地，雪月清一双玉腿从长裙开叉处迈出，雪白修长，令人挪不开眼。当她一出现时，全场目光都聚焦在她身上。原本美艳清冷的俏脸，再加上精美妆容，当真是美的不可方物。而上方的陆晨一双直勾勾的目光也毫不避讳地落在雪月清那长裙包裹下的曼妙身姿。不过意外却突然发生了，
就当雪月清迈着轻盈的步伐走向陆晨之时，一道身影却忽然窜了出来，并挡在他身前。月清，我知道你此举是被逼的，我现在就带你走。只见杨浩忽然拦住了雪月清的去路，说完就要拉着后者离开此地。面对这突如其来的一幕，现场的气氛顿时变得诡异了起来。坐观上方的于浅雪、于白薇以及太上大长老等人脸上皆精彩异常，而陆晨则眼神微眯，目光落在杨浩身上，似有一丝玩味。你干什么？雪月清亦有些花容失色，连忙将手给甩开，一时竟有些不知所措。月清，你难道不是被逼的吗？如今天狐族与龙族大战在即，族中的高层为了拉拢强者而将你献出来。没事，月清，我可以带你远走高飞的。杨浩一脸郑重地看向眼前容貌娇美的雪月清，并表示道。曾经的杨浩只是一个流离失所的狐妖，一次受伤颇重，奄奄一息之时，是身姿绰约、冰颜似仙的雪月清突然出现，将他救了过来，并带他加入到了九尾天狐一族。在外漂泊的狐妖终于有了依靠，来到九尾天狐族的杨浩期间也一直颇受雪月清的照顾。然而却不料杨浩自作多情，认为圣女雪月清看上了他，同时他心底也在暗暗发誓，一定要努力修炼，才能名正言顺地和雪月清站在一起。可就在今日，等来的却是圣女雪月清将要嫁给天眼尊神的消息。得知这个消息后的杨浩如同晴天霹雳，还沉浸在自己幻想中的杨浩于是就做出了这番惊人举动。你在干什么？谁说我是被迫的了？我是真心想要侍奉天眼尊神左右。杨浩，你作为天狐族人，怎可如此不知礼数？雪月清蹙眉一皱，语气冰冷地向杨浩呵斥道，心中对此人的厌恶达到顶点。早知如此，当初就不应该将他救下并带回族中。夫君，杨浩先前所言断不可信。月清对夫君情深意切，此情绝无半点虚假，还望夫君切勿因此人之言而对月清心怀芥蒂。冷冷瞪了杨浩一眼后，雪月清赶忙转头向上方的陆晨拱手解释清楚，生怕后者会因为这事而对他心生不满。什么？见此一幕，亲耳听到这些话从雪月清口中说出，杨浩的幻梦这才终于清醒了过来，并一屁股坐在了地板之上，脸上充满了不可置信，嘴边还不停呢难道不可能，不可能，怎么会这样？原本杨浩以为他的不顾一切会感动雪月清，两人就此逍遥在外，可现实却给了他沉重的一击。上方的太上大长老目光冰冷，蹭的一下站起身，指着地上的杨浩雷霆，震怒道：大胆杨浩，尊神大婚之日竟然如此不懂礼数，简直岂有此理！来人，将杨浩给本祖押下去，打入大牢，严刑伺候。太上大长老无比愤怒，生怕与天眼圣地联姻仪式会被杨浩给搅黄。若是没有天眼尊神，他们天狐族拿什么去对付那真神级别的邪神？想到这，太上大长老心中怒不可遏，恨不得当场将杨浩抽筋剥皮，以解心头之恨。接到命令的执法队立刻便要上前将杨浩控制住。与此同时，大殿中的各种禁制、结界、阵法等通通开启，将所有出口皆牢牢封死。不料杨浩体内忽然迸发出一股无与伦比的强大能量，瞬间就挣脱了层层封锁，快速逃离了青丘殿。可恨的贼子，休走！见杨浩竟然摆脱逃走，太上大长老如热锅上的蚂蚁，当即就欲亲自上前追击。呵呵呵，有趣的小子，等等，不用追了。不过陆晨这时却喊住了太上大长老，并没有让后者前去追杀。太上大长老见状，这才止住了心中的滔天杀意，并连忙向陆晨请罪道：此事天狐族定会给尊神一个交代，老朽可以用性命担保，月清丫头绝无方才那杨浩口中所说之意，还请尊神明察。呵呵呵，太上不必如此焦虑，本神还没那么小鸡肚肠。陆晨摆了摆手，脸上露出一抹深邃的笑容，表示道。见陆晨没有因此心生芥蒂，太上大长老、雪月清、于白薇以及于浅雪等人皆重重的松了一口气，从此刻起将杨浩在族中除名。太上大长老更是直接宣布道。经过这一点小风波后，大婚照常举行。而另一边，逃出升天的杨浩遁速异常之快，来到一处隐秘之地后，他双眸猩红，五官扭曲，面色狰狞可怖，嘴边不断怒吼道：不可能，怎么会这样？月清一定是被下了什么迷魂巫咒。对，没错，一定是这样的，我要回去救他。这副模样像是得了某种失心疯，说罢失去理智的杨浩就欲要折返回去，不过却被一道空灵悦耳的声音及时制止住了。小子，清醒点，不要犯傻。紧接着一股冰蓝色能量将杨浩牢牢禁锢住。快放开我，月清原本就是我的，我要回去救他。杨浩继续声嘶力竭的怒吼道。只见在他眉心处有一道特殊的冰蓝色印记，在那印记之中竟藏着一道残魂，那残魂乃是一名女子，头戴凤冠，肩披薄纱，一袭淡蓝色长裙，浑身散发着冰冷的神秘之感，即便只剩淡薄的魂体也难以遮掩那曼妙窈窕的身姿，饱满的玉峰，挺翘的腰臀。就观方才带走杨浩时所爆发出的惊人遁速，此女生前定然是个绝世强者。给我清醒点，那雪月清并未被下什么巫咒，她从始至终都没有那种感情。穆冰云声音似乎有着摄人心魄之力，仅一句便让杨浩彻底惊醒了过来。不可能！接受现实的杨浩无力地瘫坐在地上，双拳紧握，又朝穆冰云质问道：那方才冰云姐为何不直接出手，
将那可恨的天眼尊神斩杀。穆冰云的残魂乃是杨浩一次外出偶然发现，在经过一段时间相处后，他发现穆冰云即便只剩残魂，其实力也十分恐怖。闻言，不料穆冰云却哀叹一声，并摇了摇头，表示道：“大殿上的那位天眼尊神可没有你想象的那般简单，他给我带来一种极为强大的压迫感。原本我都不准备显露气息，但从他看你的眼神中，似乎他早就察觉到了我的存在，只是没有直接出手点破罢了。这种存在绝非你能招惹得起，况且雪月清对你根本没有爱慕之情，所以趁他还没有对你真正起杀心，赶快逃离这里。”穆冰云内心也甚是疑惑，对陆晨居然没有出手镇杀杨浩而感到奇怪。此话一出，杨浩愣在原地，双目失神，眼神空洞无比，整个人显得十分轻颓。在他心中，连强如穆冰云都自知无法对付陆晨，那他就更没有任何希望了。见杨浩这般自暴自弃，穆冰云也非常无奈，正要出言安慰之时，却忽然感应到远处传来异样。不好，是龙族那边又有行动了，看这个架势，是打算与天狐族决战了。穆冰云的神识格外强大，一念便可探知到数百万里之外的动静。只见在距离此地数百万里开外，龙吟齐天以敖胜等6位半神强者为首，数10万名龙族强者正队列整齐，正浩浩荡荡地朝天狐族的方向而去，声势之浩大，连天地都为之而颤抖。得知这个消息后，杨浩眼神中又燃起了一丝希望，旋即站起身说道：“冰云姐，咱们也悄悄跟着，待双方激战正酣时，我们在浑水摸鱼，将月清带走。”听到这话，穆冰云算是彻底无语了，刚想要出口反驳，却又被打断。“你，冰云姐，就算我欠你一次人情，反正有你在，届时也肯定能够逃脱的。”杨浩现在满脑子想的都是雪月清身穿嫁衣，娇艳欲滴的俏脸。哎，见实在拗不过杨浩的坚持，穆冰云也只好随他了。时间转眼一过，夜幕低垂，天狐族上下喜庆一片。陆晨身穿红袍，大手直接揽过雪月清那柔软无骨的柳腰，而雪月清白皙的玉手则勾住陆晨的脖颈，俏脸埋在后者的怀中，一副娇羞的模样。美人在怀，陆晨当即迫不及待地走进洞房，并随手布置几道隔绝神识的禁制。夫君。雪月清端坐在床榻之前，双手叠放于双腿之上，凤眸轻抬看向陆晨，长长睫毛含羞般扑哧扑哧地闪烁着。那臀而下的红嫁衣被压出一道道褶，曼妙玲珑的身姿被紧紧包裹，完美曲线轮廓被勾勒而出，甚是诱人。娘子望着跟前美丽诱人的雪月清，羞答答的模样看得陆晨一阵心花怒发，心弦也被撩拨而起。下一秒，俯下身子快速擒住了那娇艳红唇，一阵冰凉软糯之感袭来，伴随着衣物面料的撕扯之音，以及床榻不断的咯吱咯吱，一片春意盎然。而与此同时，杨浩也不知何时神不知鬼不觉的又潜回了这里。在穆冰云神识遮掩之下，除了陆晨，没有任何人发觉他的存在。嘎吱，然方才陆晨抱着雪月亲近洞房的一幕，全被他尽收眼底。杨浩当即恨得咬牙切齿，双拳紧握，若不是穆冰云拦着，恐怕他早就控制不住冲上去了。唉，希望不要被他察觉到吧。看着杨浩这副模样，穆冰云无奈至极，随即又叹了一口气。不料异变就在这时发生了，陆晨洞房内的动静却诡异般的传入到了杨浩的耳边，那道令他感到无比熟悉的清冷嗓音，却又夹带着一丝痛苦与销魂的身影。杨浩一瞬间便听出那是雪月清的娇吟啊！可恶，可恨啊！啊呀呀！扑哧！听到耳边传来心中日日夜夜牵绊的冰清玉洁的女神正在他人胯下承欢，气急攻心之下，杨浩双目猩红，目眦欲裂，怒吼几声后，口中猛然喷出一口老血。不好，我们的行踪还是被他察觉到了。穆冰云面色惊变，一时也不敢轻举妄动。扑哧！双目猩红，几乎快要失去理智的杨浩用双手死死捂住耳朵，但一切皆是徒劳，气得他当即拿出一把匕首，直接将耳膜刺穿，鲜血流了一地。疯了疯了，真是疯了！见此一幕的穆冰云嘴边微微抽搐，心底暗想陆晨这般手段实在是杀人诛心，太狠了。现在他算是想通了陆晨为何先前在大殿之上没有直接出手镇杀杨浩的原因了，就是为了事后这般羞辱折磨杨浩。杨浩浑身痛苦地蜷缩在地，而屋内的女神雪月清则与陆晨陷入鱼水之欢，如胶似漆，缠绵云雨。与此同时，龙族大军也全面压境，抵达了青丘殿之前，恐怖的气势铺天盖地地向九尾天狐族压去。该来的总归还是要来了。太上大长老闻讯第一时间带着其余4位太上长老于白薇、于浅雪以及大长老等一众族中强者闪身而至，与敖胜等龙族强者分庭抗礼，相互对峙。段天成，你个老东西，不要再负隅顽抗了，乖乖归顺龙族，本座兴许还能饶你一命。敖胜脚踏虚空，缓步走上前，朝太上大长老叫嚣道。在他身后，一人浑身披着麻衣，正是阿卑罗王。即便阿卑罗王极力压制收敛气息，但那若隐若现的无形压迫感都让太上大长老等一众天狐族强者心悸不已。这群家伙真是扫兴。另一边，刚经历完春宵一度，缠绵云雨的陆晨缓缓起身，一抹鲜艳染红了床单，雪月清那独有的狐媚外加一丝清冷的气质，令陆晨欲罢不能。夫君万事小心！
以自身安危为重。雪月清面色红润，一件贴身的丝质小衣凌乱地披在香肩之上，白皙的肌肤展露在外，看一眼便让人遐想连篇。只见雪月清拖着酸痛的娇躯，主动上前，用一双精细的玉手为陆晨整理衣裳。这副端庄贤淑形象，哪还有半点清冷圣女的模样，已经完全带入了一个贤惠的妻子。帮陆晨穿戴好衣物后，雪月清也连忙捡起零星散落在地的衣裙，随后又有些幽怨地看向前者。夫君也真是的，一点也不知怜香惜玉。望着手中破碎的衣裙，雪月清又只好再换了一套干净的衣裙，玉手一招便将丰腴的娇躯包裹住。嘿嘿嘿，待将这群蝼蚁解决完后，我们就回来继续没结束的大战。陆晨大手搂过雪月清的柳腰，闻言，雪月清请手低下，面色羞红，似若闻盈的点了点头。哼，你们休想！别忘了，天狐族今日可是刚刚与天眼圣地联姻了，天眼尊神如今更是莅临天狐族内。敖胜，你们可别太放肆了！太上大长老顶着颇大压力上前与敖胜对峙道。不料这时，浑身裹着麻衣的阿卑罗王却上前一步，阴森的语气响彻四周。哦，天眼尊神，他人呢？吾正好要拿他祭检，以解吾心头之恨。话音刚落，一股强大无边的威压自阿卑罗王体内席卷而出，恐怖的气势卷起，一阵阵阴风龙卷，令人不寒而栗。这股气势，你就是那位邪神？面对迎面而来的强大压迫，太上大长老只感觉浑身血液仿佛都要凝固了一般，再一次感受到了半神与真神之间如鸿沟般的巨大差距。哦，好大的口气，看来你这身躯干也不想要了。就在这时，陆晨单手搂着雪月清，瞬间出现在了众人眼前。阿卑罗王修为下位真神，哼哼，倒是比只剩一颗头颅要强上不少。陆晨眼神直勾勾地看向裹着麻衣的阿卑罗王，淡然自若地表示道。当他一出场，肆虐的阴风忽然停止了呼啸，笼罩众人头顶上的邪灵威压也骤然散去。阿卑罗王目光深邃地看向陆晨，不知为何后者总给他带来一种心悸的危险气息。此人究竟是何来历？吴竟看不穿其具体修为。阿卑罗王内心暗自震惊，放肆无知小辈，你可知站在你面前的是何等存在？别以为顶了个3000道州第一强者的称号就眼高于顶，在邪神大人面前，你也只有臣服的份。见陆晨出场，而阿卑罗王却十分诡异地沉默了起来。敖胜目光一转，脑海中思绪万千，于是连忙向陆晨开口训斥道。此话一出，只见陆晨眉头一皱，一眼朝敖胜看去。下一秒，半神巅峰的敖胜肉身连带神魂在顷刻间化作了齑粉，陨灭当场。什么？一眼瞪杀了一位半神巅峰强者，这一幕瞬间吓坏了在场的所有人。方才站在敖胜身后的一众龙族修士皆一脸惶恐地向后退去，浑身颤抖，冷汗直流，不敢直视陆晨的眼神。躺在陆晨怀中的雪月清也震惊的红唇微张，一双水汪汪的秋眸充满崇拜的神色向前者望去。半神巅峰绝对是站在3000道州顶端的无敌存在，可在陆晨面前却连其一个眼神都接不住，此等实力档真是恐怖如斯。身后站在人群中的大长老左丘明卧底身份不攻自破，目睹一切的他当即被吓得面色惨白，双腿发软，连半神巅峰的敖胜都被陆晨一个眼神灭杀。他回想当初在青丘殿的挑衅行为，简直是在找死。哼哼，太上，你们族中内部有多久没有大清洗了？陆晨咧嘴一笑，意念轻轻一动，一股无形之力瞬间将左丘明牢牢禁锢在半空之上。尊神大人饶！还没等他把话说完，肉身便如西瓜般碎裂而开。什么？大长老竟是龙族的卧底？这简直细思恐极，幸好有尊神在此，否则天狐族真就要大祸临头了。太上大长老一面露复杂，没想到族内大长老竟不知在何时叛变，同时也十分庆幸当初决定让雪月清进行联姻，来拉拢陆晨是个极为正确的选择，否则天狐族今日真有可能会万劫不复。好了，该到你了。说罢，陆晨的目光陡然直勾勾地盯上阿卑罗王，对上陆晨目光的刹那间，阿卑罗王浑身一颤。等等，吾似乎与你并没有什么太大的仇怨吧？你们各退一步，吾就此离去如何？见识到陆晨实力的深不可测后，阿卑罗王瞬间认怂。哼，现在说这些晚了。然而陆晨却根本不吃这一套，意念微微一动，无形的空间禁锢之力便将阿卑罗王牢牢束缚在半空中，周身传来强烈的空间压迫，浓烈的死亡阴影将阿卑罗王笼罩。你若执意要杀吾，可要想清楚其中后果。一旦这里的动静闹大，让众神之界发现了你这最神后裔的存在，你想想天庭诸神会怎么做？阿卑罗王面露狡黠之色，看向陆晨，心里笃定后者不敢杀他，所以若是不想玉石俱焚，就快将吾放了。不过阿卑罗王远远低估了陆晨，对于他的威胁言语，陆晨完全不以为然，根本不将所谓的众神之界放在眼里。说完了，陆晨眼神微凝，旋即大手一握，天地威压骤然爆发，将身前的空间极致压缩。不，阿卑罗王怎么也料想不到陆晨竟能如此果断，仅剩的躯干以及四肢被瞬间碾为齑粉，彻底陨灭当场。见拥有下位真神实力的阿卑罗王在陆晨面前甚至连反抗的余力都没有，身后的太上大长老等一众天狐族强者皆面面相觑，震惊不已。于白薇
于浅雪两姐妹亦红唇微张，一脸不可思议。夫君，雪月清的一双秋眸如星辰闪烁，自始至终就没从陆晨身上移开过，难以掩饰芳心的悸动，那满眼的爱慕都快溢出来了。天眼尊神不愧为3000道州第一强者，恐怕其实力还远不止表面的真神这般简单。看向陆晨那睥睨身影，太上大长老神色微闪，心中打定主意，待此事过后定要尽力讨好前者。随着敖胜以及阿卑罗王的相继陨落，方才浩浩荡荡声势震天的龙族大军顷刻间土崩瓦解，纷纷一脸惊慌的各自逃亡。天狐族听令，随本祖追杀龙族余孽。太上大长老自不会放过这个斩草除根的大好机会，下达一声命令后便率先冲杀上去。半神巅峰的修为可谓是真神之下无敌的存在。敖胜、阿卑罗王一死，太上大长老如入无人之境，抬手间震天撼地的神通所过之处，龙族死伤一片，根本无人可挡。而于白薇、于浅雪等一众天狐族强者也紧跟其后，痛打落水狗，战意全无。以无心恋战的龙族强者很快就损失惨重，照此下去，大战没多久就会结束。与此同时，在不远处的某个角落中，一道消瘦的身影也在默默关注双方大战。这龙族声势如此浩大，怎全是一些土鸡瓦狗，不堪一击。杨浩面色阴沉如死水，双目猩红，愤愤不平地盯着人群中那道睥睨身影，特别是看到被他视作白月光女神的雪月清，此刻竟一脸崇拜仰慕，如一只恬静小猫般乖巧幸福地伏在陆晨怀中。见到这一幕的杨浩心灵再次遭受10000点暴击，心中郁闷屈辱至极。陆晨夺走了他的白月光女神，与雪月清心欢恩爱时还故意羞辱于他，这让他内心对陆晨的恨意到达了顶点。原本杨浩还想趁着龙族入侵，双方大战时浑水摸鱼，亲眼目睹陆晨惨败于龙族之手，可没想到结局却大大出乎他的预料。陆晨的实力恐怖如斯，刚一个照面就抬手灭杀了敖胜这尊半神巅峰。嘎吱，杨浩双手紧握成拳，方才陆晨所展现的强大实力让他完全生不出一丝大仇得报的希望。望着心爱的白月光躺在敌仇怀中，眼里满是情意绵绵，而他却只能躲藏在暗处，内心抓狂，无能狂目。没想到还有邪神余孽残留在这片3000道州。藏在杨浩眉宇印记空间中的穆冰云此刻眉头紧皱，方才陆晨出手斩杀阿卑罗王的一幕被他尽收眼底。生前作为众神之界的一尊神灵，他当初也参与了那场和邪灵界的旷世大战。穆冰云也正是在那场大战中被邪神重创，肉身陨灭，只剩下一具残魂苟延残喘。数年之前，他的残魂沉睡了不知多久才醒了过来，并依附于杨浩体内。所以在陆晨出手灭杀掉阿卑罗王的一瞬间，他便一眼察觉到了那来自灵魂深处所厌恶的邪灵气息。邪神？那是什么？是方才那身穿麻衣、气势渗人的怪人。听到穆冰云的那男声，杨浩不禁好奇地询问，同时眼眸闪烁深邃的邪光，似乎暗地里打定了某种主意。不错，穆冰云轻点琴手，向杨浩解释道，我们所处的这片天地只不过是众神之界茫茫界位的其中之一而已，而那邪神则来自众神之界外的另一片世界，他们个个生性嗜血，以修饰血气来增强修为，不知有多少生灵惨死在他们手中。就在两人攀谈之际，远处的战场却忽然传来异动，只见那些溃败的龙族强者此刻皆浑身冒着邪光，个个表情狰狞痛苦。这是怎么回事？我这是怎么了？这些邪光都是什么？不啊！凄惨的喊叫声响彻寰宇，那些邪光却怎么也扑不灭，一个又一个龙族强者被邪光无情吞噬。见状，太上大长老意识到情况有些诡异，于是连忙下令让族中强者退回到陆晨身后。血炼邪光，快阻止他！穆冰云见此一幕，顿感头皮发麻，旋即大声惊呼道。只见血炼邪光侵蚀完龙族强者的血肉后，神芒大涨，纷纷飘向苍穹之上，一道道血肉之门被凝聚而出。在血肉之门后面，似乎隐隐传来无与伦比的恐怖气息。结，尔等卑贱下等生灵，皆化作邪灵界的养料吧。原来事先阿卑罗王在龙族祖地内还留有一丝本源之力，在感应到本体被灭后，仅剩的一丝本源之力毫不犹豫的便发动了血炼邪光。这些龙族强者先前实力大涨，正是接受过血炼邪光的锤炼，如今作为阿卑罗王最后的底牌悍然发动，还真是个打不死的小强。对于阿卑罗王生命力的顽强，就连陆晨都不得不为之而感叹。在将血炼血光祭炼完后，阿卑罗王的最后一丝本源之力也彻底随之烟消云散。呲啦呲啦，苍穹之顶，血炼神雷轰鸣不断，一座座血肉之门凝聚而出。天眼尊神可知这门后到底藏有什么怪物？血肉之门后那隐隐传来的气势威压，竟让太上大长老隐隐不安，心悸连连，于是便向陆晨出口询问道：“这应该是某种传送门吧？”对此，陆晨也不甚了解。他虽有创世神的无上修为，但始终是靠破解版系统这个外挂给强行提升上去的，所以阅历少得可怜。另一边，在见到头顶那一座座敞开的血肉之门后，穆冰云赶紧催促道：“杨浩，别发愣了，速速离开此地！”他深知这些血肉之门与邪灵界直接连通，门后正是恐怖的诸多邪神，恐怖的邪灵气息几乎笼罩了整个3000道州，血幕层层覆盖，将苍穹完全遮蔽，整个3000道州的天空都为之变成了血红色。画面一转，
天眼圣地。女帝洛清仙身穿一袭玄色纱裙，正手捧经书典籍，端坐于书房内，青丝如墨，云鬓半挽，眸如清澈秋水，眉如远山寒带。玄色纱裙下雪肤若隐若现，衣袂束腰，完美勾勒出窈窕身姿，眉宇间自带一丝惹人怜惜的情愁，浑身散发空谷幽兰的独特气质。哼，联姻，夫君在外沾花惹草，还真是逍遥快活。洛清仙玉手握着那卷联姻喜帖，琼鼻一皱，眼含幽怨的喃道：前不久刚把水媚音、周芷蝶还有林雪柔两姐妹等人带回来，现在又多了一个什么天狐族圣女。对于陆晨这个花心大萝卜，洛清仙真是又爱又恨。一旁的火凤玄女、玲珑仙子等九天玄女似乎看穿了洛清仙的忧愁，于是连忙上前劝说道：尊神修为通天，日后身边的红颜锭不会少，所以女帝不如亲自去找尊神。玲珑还有素心可都站在女帝这边。玲珑仙子十分自信，以他们九天玄女各个不同的韵味姿色，再加上洛清仙那旷世绝今的倾城预言，肯定能将陆晨的心牢牢留住。闻听此言，洛清仙叹息一声，并摇了摇头，好没气地指着九天玄女说道：都是夫君那家伙把你们给带坏了，不好好修炼去，脑子里尽想的那些污秽之物。以洛清仙淡泊清冷的性子，又怎可能放下身段主动去找陆晨呢？这种事他断然做不出来。就在洛清仙与九天玄女攀谈闺房之事时，天地间发生的异变忽然传来，血色天幕笼罩苍穹，邪灵气息盖压天地。洛清仙远山眉微微平起，当即一个闪身来到了屋外。如此恐怖的气息，竟是来自受神域的方向。同在天眼圣地的周芷蝶、林雪柔、林月柔三女也被惊动。跟在周芷蝶三人身旁的圣天神尊面色铁青，瞬间察觉到了这是邪灵界的入侵，感应那恐怖绝伦的邪灵威压，四女以及圣天神尊皆毫不犹豫地朝受神域的方向疾驰而去，十分担忧陆晨的情况。而圣元峰内只有大圣修为的穆婉清抱着刘巧儿，眼神担忧地眺望而去。画面一转，清源镇陆家，这是邪灵界。只见华清隐身穿一袭云雾般的白纱裙，裙摆轻逸如烟，柔软的面料裹着她那曼妙曲线，抬头望去，清冷的眼眸中荡起一丝丝涟漪。身为洛天神国的长公主，身具一品神脉，自是知晓众神之界外的邪灵界。没想到在这小小的3000道州，竟成了邪灵界入侵的登岸之所。华姐姐，那边怎么了？这时身穿一袭粉色仙裙的小柔牵着穆佩玲和宋玉的手走了过来，瞪着一双水灵灵的大眼睛看向华清影。没事，小柔你和佩玲，宋玉守在家中，姐姐有事需要出门。说罢，华清影身形一闪，便朝受神域的方向疾驰而去。他的修为在先前就被陆晨提升至了神王，神识轻易便能覆盖整个3000道州，自是探查到陆晨就在受神域。华清影十分清楚邪灵界的可怕，所以内心替陆晨感到十分担忧。主人，穆佩玲、宋玉两女朝受神域的方向眺望而去，他们隐隐感应到陆晨就在那风暴的中心。身在瑶池圣地的江月禅、水媚音两女此刻也正在往受神域的方向赶去。天府联盟身为人族第一大势力，作为盟主的凌渊半神正端坐在主位，而下方的苍玄半神、栖霞半神、太虚半神以及天剑半神等一众联盟半神强者汇聚一堂。诸位，随本座一同进发受神域。凌渊半神大手拍案，当即带领数10位半神强者浩浩荡荡的朝受神域疾驰而去。而与此同时，距离3000道州还有一段距离的广袤星空之中，天庭光明神殿的11位神官也恰好降临到此。这是邪灵气息，邪灵气息暴露在众人神识之中，11位光明神殿的神官当即止住脚步。如此浓郁的邪灵气息，难不成邪灵界要和众神之界正式开战了？不成。二神官面色凝重地说道：不管情况如何，相信天天尊此刻也察觉到了，定会派出天庭强者前来镇压，咱们必须赶在这之前阻止邪灵界入侵。大神官语气掷地有声地说道。他们光明神殿所具有的光明神格之力，正好可以克制邪神。在大神官的带领下，11位神官加快的速度朝3000道州疾驰而去。小姐，快加快速度！另一边，奉洛天神尊之命前来接回华清影的灵统，也在此时感应到了邪灵界的气息。于是灵统大惊失色之下，赶忙带领身后浩浩荡荡的神军加快速度朝3000道州而去，生怕华清影会遭受池鱼之殃，被邪神盯上。受神域，结好生浓郁的生灵气息。只见血肉之门后，一双恐怖狰狞的大手伸出，邪灵之气喷涌而出。夫君，这些该不会都是邪神吧？面对苍穹之上被一众黑影覆盖，雪月轻俏脸惨白，十分担忧地朝陆晨询问道。无碍。陆晨大手轻轻拍了拍雪月轻柔软细腻的香肩，安慰道。旋即他又扭头看向太上大长老与白薇等人，接下来不是你们能应付的，你们暂先撤离此地。那血肉之门后的邪神个个都拥有真神以上的修为，光是能量碰撞的余波就不是他们所能承受得起的。是，尊神一切小心，自知留下来也只会当个累赘。于是太上大长老连忙带领天狐族强者撤离此地。与此同时，苍穹之上一尊尊邪神显露真容，庞大的魔影宛若擎天巨柱般。邪神修为下位真神，邪神修为上位真神。刚刚降临此地的数十位邪神当即便饥渴难耐地张开血盆大口，
邪神法则之力自深渊血口中迸发而出，欲要吞噬整个3000道州的生灵。见状，陆晨又岂能如他们所愿？只见他轻轻一跺脚，创世神秩序场笼罩天地，将所有邪神皆牢牢困在其中，法则之力更是无法渗透到其他地方。你看起来很美味。刚刚降临此地的其中一位邪神目光注意到了面前的陆晨，旋即嘴边发出狞笑之音，哼哼，找死！数量如此庞大的邪神降临，陆晨神色自若，身形傲立于虚空之上，意念一动，天道威压赫然盖压苍穹。噗嗤轰！只见方才那只邪神肉身瞬间崩灭，形神俱灭当场。此时，其余数10位邪神也通通将目光落在了陆晨身上。与这些体型庞大的邪神相对比，陆晨就宛若尘埃般渺小。哼，一群不知所谓的畜生！陆晨冷哼一声，一个眼神瞪去，所有邪神皆面露惊恐，下一秒纷纷化作一团血雾。夫君怀中的雪月轻见陆晨在面对如此多实力强大的邪神时，依旧保持无敌的睥睨之姿，一双凤眸的崇拜、爱慕之色简直都快要溢出来了。消灭完这些邪神后，血肉之门还在源源不断的传送更多邪神而来。夫君，晨儿，师兄！也就在这时，洛清仙、华清影、江月禅、水媚音、林雪柔、林月柔、周芷蝶众女也在同时赶了过来。他们的修为皆被陆晨提升至了上位真神以上，这点距离对于他们来说也只不过是一个念头的事罢了。他们都是夫君的。怀中的雪月轻望着半空之上那数道忽然赶来的倩影，红唇微张，有些诧异的喃喃道：赶来的几位仙子，个个风姿绰约，风华绝代，其中有几位的美貌甚至还要略胜他3分。雪月轻想过以陆晨的实力，身边的痴情红颜定然不少，可万万没想到居然有如此之多，而且个个都有倾国倾城之姿。让陆晨有些出乎意料的是，众女竟会不约而同的全部赶来，这还是众女第一次齐聚，却让他都有些始料未及。随着众女的到来，现场的气氛也忽然从方才的肃杀陡变为修罗场。哼，一群狐狸精！众女都彼此面面相觑，心中皆异口同声的冷哼道。洛清仙气的嘴巴都快要歪了，旋即暗自向陆晨传音道：好啊，夫君，没想到你这才外出多久，就惹上了一身风流债。作为第一正宫的洛清仙自然内心气恼不已。紧接着就是华清影，他之前也听说过晨儿已经在天眼圣地娶了女帝为妻子，但当他赶来这里时，却当场傻眼了。华清影凤眸透着危险的眸光，狠狠向下方正抱着雪月清的陆晨刮去。好晨儿，你不是说只有女帝一位妻子吗？这其他人哪冒出来的？他好不容易心底才勉强接受了有洛清仙与他争抢，可现在另一边的林雪柔、林月柔以及水媚音、周芷蝶虽说内心十分诧异与震惊，但也没过多计较。只有江月禅俏脸通红，身前玉峰起伏不定，像极了偷腥的小猫被正主捉获的模样，偷感极为严重。陆晨一时也不知该如何解释。他原本还想到后面再循序渐进，让众女见面，可没想到将他们一个个修为提升了，反倒成了后院起火的导火索。于是他只好尴尬地咳嗽了几声，连忙将矛盾转移。诸位夫人，现如今邪神入侵，犯我3000道州，吾辈修士此刻应先暂舍私仇，共赴大义才是。这修罗场来的实在是太过突兀，陆晨只祈祷能多来几只邪神。就在这时，陆晨盼星星盼月亮，终于把邪神给盼来了。哎呦，诸位夫人，先前为夫一举灭了数10位邪神，导致本源受创，接下来只能靠你们团结一致了。为了能够拖延时间，陆晨当场飙起了奥斯卡影帝级别的演技，面色苍白的头一歪，靠在了雪月清的香肩之上，直接开始装死。哼！洛清仙、华清影等人又岂能看不出陆晨的演戏？旋即将心中的不忿与恼怒通通发泄在刚刚降临的邪神身上。卑贱的下等生灵，准备迎接邪灵扑哧啊！一群悲催的邪神前一秒刚踏足落地，下一秒便迎来了众女的重拳出击。特别是华清影，在场唯一拥有神王修为的他左突右冲，所过之处邪神连一声哀嚎都未能发出就惨死当场。其次就是洛清仙，他炼化吸收了时间、空间、黑暗、本源、混沌、因果等数10种神格碎片，实力几乎达到了神王之下无敌的存在。抬手间那些邪神就如收割韭菜般不堪一击。至于周芷蝶、水媚音、江月禅、林雪柔、林月柔等人，则正好可以拿这些邪神练手啊！这刚赶过来的圣天神尊目睹眼前的此情此景，直接傻眼了。原本他都已经做好了殊死搏斗，甚至命丧当场的准备了，可现在情况似乎有些出乎意料。只见那些嗜血残暴、实力强大的邪神，此时却被洛清仙、华清影等人像训孙子一样打得抱头鼠窜，成了他们发泄的出气筒。甚至有些邪神刚把头从血肉之门探出，就被众女盯上，可谓是露头就秒。主人，这属下还需不需要上前帮忙？圣天神尊连忙来到陆晨身边，试探性的询问出声，似乎他的到来都有些多余了。闻言，陆晨苦涩一笑，回应道：你要是皮痒，可以上去试试。恐怕圣天神尊刚一上前，就会被华清影、洛清仙两女给一起当做杂鱼顺势买了。好吧。圣天神尊嘴角抽了抽，抬头望去那惨烈的一幕，在天庭光明神殿麾下当了几10万年神官了，
他还是第一次见到这般场景。邪神在众神之界一直被冠以凶狠之名，但此刻圣天神尊却不知为何竟有些同情他们。轰崩！众女越打越起劲，那群邪神根本毫无还手之力，而陆晨则在心里默念这群邪神能够再坚持久一点。某处还没来得及逃远的杨浩此刻停下了脚步，目光呆滞地看向战场上众女活似邪神的场面。冰云姐，你不是说邪神都是一些极为恐怖的存在吗？怎么？杨浩好奇地出声询问道。这时藏在其体内的穆冰云神情极为诧异，十分震惊地惊呼道：怎么可能？3000道州不过是众神之界负责关押罪神后裔的牢笼，灵气稀薄，法则残缺不全，怎么可能孕育出如此多真神强者？而且他们体内的神格之力都如此强大，甚至其中一人修为竟达到了神王之境。见此情景的穆冰云简直快要怀疑人生了。什么神王？听到穆冰云的话后，杨浩同样震惊万分。一想到战场上那些风姿绰约、容貌姿色丝毫不逊色于雪月清的仙子，竟都是陆晨的痉挛红颜，杨浩内心便不断抓狂，嫉妒、恨意、屈辱全部交织在内心深处。啊！凭什么？这个混蛋凭什么呀？杨浩双手不断捶打着地面，目睹洛清仙、华清影等女的绝色姿容和碾压一众邪神的强大实力后，他内心濒临崩溃。他绝望的一批，压根看不到任何复仇的希望。给我振作一点！穆冰云见状，内心也不由对杨浩升起了一丝怜悯。这种遭遇实在太过悲催了。转眼1个时辰过去了，期间足足有数百位邪神降临，都皆被众女合力一一斩杀。如今血肉之门那边已经逐渐消停了下来，没有邪神继续降临，空气中逐渐变得寂静了起来。好在此处有陆晨的创世神秩序场隔绝内外，这才没有让众女大战的余波波及到其他地方。真神级别的大战，举手抬足之间便能轻易毁灭一方道州。好生恐怖的气息波动，以凌渊半神为首的一众天府联盟的半神修士这才姗姗来迟，感应到前方传来毁天灭地的气息传来，为首的凌渊半神、苍玄半神以及天剑半神等人皆心悸不已。是天眼尊神。与陆晨有过几面之缘的苍玄半神、天剑半神一眼便认出了坐镇主场的正是他，参见天眼尊神。于是在苍玄半神的带领之下，天府联盟的众人连忙飞身上前，向陆晨弯腰行礼，满脸恭敬。哦，原来是你们！陆晨侧头微微看去，天眼尊神不愧是我3000道州第一强者，舍身大义，第一时间就赶了过来，当真是无辈楷模。处事圆滑的苍玄半神立刻又开始拍起了陆晨的彩虹屁。这个彩虹屁拍的陆晨十分舒服，于是出声提醒道：邪神降临，这里不是你们这些半神所能插手的，顾好你们自己吧。多谢尊神提醒。说罢，苍玄半神、天剑半神等人连忙从这里撤离。咯，这就完了？看来这些凶神恶煞的邪神也只不过是徒有虚名罢了。身穿一袭紧身黑色包臀裙的水妹阴斩眉笑道。苏古的小声回荡四周，妩媚妖娆藏于一颦一笑之间，勾人心魄。特别是她那玲珑窈窕的身段，被紧身包臀裙完美勾勒，形成了一道亮丽的风景线。哼，狐妹子！见水妹因一副妖娆妩媚的模样，洛清仙穷鼻一皱，心底暗自轻啐了一口。与水妹因的妖娆妩媚不同，洛清仙则浑身自带一种空灵缥缈的仙子气质，令人望而生畏。仙灵的气息令人不忍生出丝毫亵渎的非分之想。恐怕事情没有那么简单，这些血肉之门似乎在另一端与邪灵界相连，邪灵界那边似乎有大能者在维持着，即便是我也无法强行摧毁。华清影杏眸凝望着头顶的那一座座血肉之门，在场或许也只有陆晨能够将其摧毁。没想到在这片贫瘠荒凉、灵气淡薄的地方，竟会碰到神王级别的神灵。本王千算万算，最终计划还是落空罢了。只要将尔等灭杀了，一切都还有希望。就在华清影准备唤陆晨别再装死，上前捣毁这些血肉之门时，一道鬼魅般的声音忽然从门后传来。骇然的气息威压降临的瞬间，众女皆感受到了无比心悸的感觉。不好，此邪神恐怕不一样。循声望去，只见一座更为巨大、足有数万丈的血肉之门浮现在苍穹之顶，一道睥睨修长的身影缓缓从门后踏出。那尊邪神面露阴柔之色，浑身散发出气宇非凡的气息，在他身后密密麻麻足足有数千位邪神紧跟而来。摩罗邪尊，身份邪灵界摩罗族旗下长老，修为神王。哦，终于来了个像样的人物。陆晨也微微抬眸看去，脸上露出一抹笑容。摩罗邪尊气势渗人，洛清仙、华清影众女汇聚在一起，神情凝重。真神的强大便已是毁天灭地，而神王则更为恐怖，恐怕一念间就能毁灭整个3000道州。就在陆晨准备出面时，与此同时的光明神殿11位神官也恰好赶了过来。如此多邪神降临，邪灵界这时准备彻底开战吗？面对数千尊邪神，大神官一脸吃惊，语气微微颤抖。特别是站在最前方的摩罗邪尊，气势凌人，光是与其对视一眼，便感应到无与伦比的压迫。又有猎物送上门。摩罗邪尊侧目朝光明神殿的众神官看去，下一秒，他当即身化鬼物，直冲大神官而去。你竟是摩罗邪！扑哧！大神官此时终于认出了这位邪灵界的神王强者。话音刚落，摩罗邪尊已然来到身前，一双魔爪狠狠洞穿了大神官的胸膛。
紧接着，大神官的神灵物质、血肉以及神格法则，通通被魔罗邪尊吞噬，顷刻间尸骨无存。大神官，这一切都发生在数千万个瞬息之间。尚未真神巅峰的大神官就此形神俱灭。见此一幕的其余神官纷纷大惊失色，连忙往后拉开了身位。神王与真神之间的差距，好比地上的萤火与天上的皓月。众神之王，数万名真神中都不一定能够出现一位。竟还是光明神殿的神官。本王已经好久没有品尝过这般滋味了。魔罗邪尊漆黑长发随风飘荡，身形如擎天之柱般凌立于虚空之上，阴柔的俊脸邪魅一笑。说罢，他又冲其余10大神官而去。住手！一柄神剑挡住了魔罗邪尊的去路，随着一阵香风扑来，华清影衣袂飘飘，倩影如绝世剑仙般挡在了前者身前。原来阁下便是邪灵界大名鼎鼎的魔罗邪尊。本姑娘刚刚突破神王没多久，恰好想拿阁下是试手，毕竟自从拥有这身修为以来，我可还没有动过全力。话音一落，华清影神剑出鞘，剑锋直指眼前的魔罗邪尊，犀利的剑意荡漾而开。见华清影拦住去路，魔罗邪尊嘴角抽了抽，漆黑如渊的眸子死死盯着前者。刚刚突破神王就敢向本王挑战，不知天高地厚。本打算先解决那几个蝼蚁，好好大餐一顿，可现在本王便让明白神王之间亦有差距。说罢，魔罗邪尊眼神一凝，周身气息骤然攀升至顶点，只见无边邪气凝聚成一座虚空之塔，朝华清影镇压而去。虚空之塔庞大无边，由无尽的黑暗、邪灵法则凝聚而成。见状，华清影果断挥动手中神剑，斩出一道惊天剑气。不过剑气威势虽震天撼地，但刚一接触到虚空之塔，便被吞噬殆尽。什么？怎么可能？华清影心头一震，顿感不可思议。哼哼，你才刚刚突破神王，恐怕连一条道痕都没有凝聚而出吧？本王今日斩了你，众神之界又损失一位神王，恐怕也能让天庭难受一阵子吧。魔罗邪尊发出一声狞笑后，又转头对着身后的数千位邪神命令道：快给本王将其他人通通灭了！接到命令的众邪神立刻朝最前方的洛清仙、周芷蝶、林雪柔等女袭杀而去。事态已经完全超出掌控，快联系店主！劫后余生的二神官等人脸色铁青，额头冷汗直流。于是10大神官合力开始布置传送阵。作为光明神殿的神官，他们掌握一种独特的秘法，只要牺牲体内一些本源神灵物质，无论相隔多远，只要还在众神之界，依靠传送阵都能瞬间抵达。正在下方看戏的陆晨目睹华清影逐渐落入下风，眼神再次落在魔罗邪尊身上。魔罗邪尊修为神王，道痕100万黑暗道痕，300万邪灵道痕。原来如此。陆晨嘴角一勾，露出一抹浅笑。众所周知，修为达到半神巅峰，能够吸收炼化神格碎片，则可成就真神。所谓神格之力，其实也只不过是戒律法则最初级的运用，而达到神王之境，则是将戒律法则彻底炼化为自身的道痕。同为神王，体内的道痕越多，实力也相对应越强。对于这些，陆晨当初帮华清影提升修为时可一概不知，连他这身创世神修为都是强行拔高的。在这之前，陆晨也不过是区天眼圣地的杂役弟子罢了，又怎会知晓神王修炼的玄奥？恭喜宿主修改成功，华清影修为神王，道痕1000万空间道痕，1000万时间道痕，1000万因果道痕，1000万剑道道痕，1000万生死道痕，1000万轮回道痕。于是陆晨当即大手一挥，把华清影的道痕面板通通修改。有了这身道痕加持，华清影的实力瞬间原地跃迁了数个阶层，手中剑意变得恐怖无双，比之先前不知强大多少。伴随着一点剑芒霜寒天地，虚空之塔泯灭于虚空。这是剑道道痕，如此摄人心魄的力量，恐怕不下于500万道。不对，这剑芒中还掺杂有轮回之力，不止，怎还有因果之力、时间之力？怎么可能？魔罗邪尊一副活见鬼的样子，脸上的表情异常精彩。明明先前华清影体内连一道道痕都没有，可如今不仅有了如此庞大的剑道道痕，甚至还有轮回、时间等等多达数百种道痕存在。要想进阶神王后，只能炼化在天地间炼化体内神格碎片所对应的法则道痕。一般神灵能够找到一枚神格碎片就是走大运了，毕竟神格碎片乃是由天地孕育而生，数量相当稀少，等同于用1枚就少1枚，毕竟1枚就相当于一尊真神，所以就算是一些底蕴颇丰的巨擘势力，也很少会分发2枚神格碎片给同一人。神格碎片如此珍贵稀少，反观眼前的华清影，身上不同道痕的气息竟多达数百种。你究竟是何人？莫非是昊天神帝的私生女？魔罗邪尊不由怀疑道。纵观众神之界，能这般奢侈，将数百种神格碎片聚集于一人身上，恐怕也只有身为天庭天尊的昊天神帝了吧。昊天神帝乃是众神之界公认的第一神帝，天庭的掌权人。此女就算不是昊天神帝的私生女，其背景恐怕也非同一般。难道是那个地方的人不成？自此，魔罗邪尊已心生退意，不想与眼前的华清影结仇。哼，什么昊天神帝的私生女？邪魔外道，休要巧言令色了。面对邪神，华清影可不会有一丝留手。作为洛天神国的长公主，背负一品神脉，神国内很多长辈对她疼爱有加，但其中不知有多少她敬爱的长辈同族死在了邪神手中，沦为他们的血食。
说罢，华清影继续提剑斩向了摩罗邪尊。而另一边，洛清仙、林雪柔、周芷蝶等人面前数千位邪神的包围，即便他们持有远超同阶真神的神格碎片，但面对数量如此多的邪神，他们也无力招架。爱娘子们，别怕，魏夫来救你们了。陆晨自然也很清楚这点，旋即正准备起身出手，但好巧不巧的是，一旁光明神殿10大神官联手布置的传送阵也在此时迸发出耀眼神芒。邪魔外道，安敢如此猖狂！一道气沉威严的声音响起，只见一道身披黄金圣铠，背后整整36双光明神翼的男子从神芒中踏空而来。参见殿主！见此一幕，10大神官悬着的心终于放了下来，旋即无比恭敬地朝那名男子鞠躬一礼。天使神王，身份天堂界界尊，天使族族长，光明神殿殿主，修为神王，道痕400万光明道痕。看来天庭这边也派人来了，正好这场好戏本神可还没有看够。见天庭也终于派遣神王强者前来镇场子，陆晨索性也懒得动手，又坐了回去。身旁的雪月清正用一双细腻的玉手为他垂肩捏背，抬头看向苍穹之上的混战，面露担忧地说道：“夫君，你真的不出手吗？”显然看着苍穹之上那密密麻麻的邪神，雪月清在未落清仙他们感到无比担忧。不过陆晨却神色淡然，大手握了握雪月清那细腻的柔衣。放心吧，有为夫坐镇，区区邪神还翻不了什么浪花。陆晨想要借邪神来消一消后院的火，转移洛清仙他们的视线，当然不愿出手。他一旦出手，恐怕那些邪神包括摩罗邪尊瞬间就得嗝屁。天使神王，可恶，天庭这么快就察觉到了吗？摩罗邪尊被华清影死压制，被到处撵着跑，在看到天使神王后，脸上的表情更加阴沉了。摩罗邪尊，你好大的胆子！天使神王浑身沐浴光明圣辉，手握天使神剑，直指摩罗邪尊，同时向身后跟随他一同前来的天神神君下令道：“天使神君听令，剿灭邪魔，以正乾坤。”作为光明神殿的殿主，天堂界界尊，天使神王麾下还拥有一个庞大的军团。话音刚落，只见光明圣辉所至，皆化为身披光明神铠的天使神兵，足数千名天使神兵，每一个皆是下位真神的修为。如此雄厚底蕴，也不愧是来自东神域10大万古不灭界之一的天堂界。寻常势力可没这底蕴养如此强大的军团。誓死追随界尊大人！杀！天使神兵下一秒便杀声震天，与一众邪神厮杀在一起。战场上双方共有3000多位真神强者激战斗法，恐怖的能量激烈碰撞在一起。今天的能量对碰，使兽神域脆弱不堪的空间大片坍缩，形成了一个又一个空间黑洞。空间黑洞到处肆虐，所过之处万物尽灭，形成一片寂灭祸乱之地。此等能量对碰早已超过了兽神域所能承受的极限。若非有陆晨在此，将创世神秩序场笼罩覆盖此地，兽神域恐怕早就支离破碎，分崩离析了。远处，原本打算来捡漏的凌渊半神、苍玄半神等一众天府联盟强者，见到前方那惊天地泣鬼神的斗法对碰，光是肉眼所见的余波都让他们这些半神隐隐感到心悸。若是将他们放进去，恐怕瞬间就会被轰得连个渣都不剩。咕噜，还好方才听从天眼尊神的建议，及时撤出了他的秩序场范围外，不然咱们都要有去无回。凌渊半神艰难地咽了咽口唾沫，不由庆幸道：“能够目睹这般壮大的场面，老夫此生也了无遗憾了。”苍玄半神捋了捋长须，浑浊的眸子看向前方，时不时传来巨响的穹顶。在前方的大战中，随便拉出一个人，都是能够秒杀他们这些自诩站在3000道州顶端的强者。观天眼尊神神色自若，面无波澜，难不成面对如此多真神强者，他还能有绝对把握控制场面不成？天剑半神目光如炬，一双眸子看向下方坐观风云的陆晨身上。数千位真神降临3000道州，这对于3000道州来说简直是个灾难。若是一个不小心没控制好局面，整个3000道州都会成为这场惊天大战的劫灰，万千生灵就此陨灭。此人实力恐怕远不止表面这般简单。就光凭笼罩受神域的那道秩序场来看，天眼尊神应该还是很有把握控制好局面。眼下恐怕也只有他能做到了。不过话说回来，这位天眼尊神当真是出自我们3000道州吗？凌渊半神冷静地分析道，旋即又颇感疑惑地询问出声。按道理来说，以3000道州如此贫瘠的地方，连突破真神都做不到，更何况诞生出像天眼尊神这种比真神还要可怕无数倍的妖孽。这些都不重要，重要的是天眼尊神是否和3000道州站在一块。苍玄半神一语道破天机，不论是那凶神恶煞的邪神，亦或者刚刚赶来的天使神，凭借老夫敏锐的察觉，似乎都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苍玄真人此话何意？听到苍玄半神的话后，一位新晋的半神修士不解地询问出声。那些邪神将万灵当作血食，简直是邪魔外道，人人得而诛之。而那位天使神赶来除魔卫道，怎会与那些邪神无异？凌渊半神、天剑半神等人眸光暗闪，面露凝重之色，似乎是知晓其中另有隐情。只听苍玄半神叹息一声：“事到如今，其实也没有什么可以瞒了。据传闻，整个3000道州其实都是众神之界用于关押罪神血脉的地方，也正是因此3000道州天地法则残缺，无法孕育神格碎片的原因吧。一开始老夫也是不相信这种荒谬绝伦的传闻，
但直到今日所看见的一切，这才恍然觉悟，他们皆身为罪神的后裔，而今他们又进入了天庭的视线之中，所以无论大战的结果如何，3000道州都必将遭受牵连。3000道州的命运可全都系于天眼尊神一人身上了。天剑半神眸光看向前方的战场，恐怖的余波能量震天动地，空间黑洞吞噬天地，如此恐怖的斗法令他以及在场的所有人皆感到深深的无力。但天眼尊神再如何强大，仅凭一人又怎能与众神之界这个庞然大物相抗衡呢？凌渊半神语气有些哀戚地说道：行了，这些都不是我等能够左右的，现在就安心等待大战的结果吧。太虚半神出声制止了众人：夫君，我们真不用出手吗？有了天使神君牵扯助众邪神洛清仙、周芷蝶、江月禅等女才得以抽身回到陆晨身边。洛清仙仰头看向上方正与摩罗邪尊斗法的华清影，旋即向陆晨询问道，而陆晨则眯着眼睛继续做观风云变化。不用，这场戏才到一半呢，精彩部分可都还在后头。对了，小玲珑、小火凤他们呢？怎么没跟你一起？陆晨看向洛清仙，身后空无一人，不见有九天玄女的踪影。离开天眼圣地也有些时日了，他倒有些怀念处在九天玄女簇拥下的美妙了。玲珑仙子的温柔细腻，素心玄女的不食烟火，百花仙子的妩媚动人，火凤仙子的妩媚妖艳。不料听到这话的洛清仙差点没愤过气，一双水汪汪的秋眸狠狠白了陆晨一眼。你整天脑子里都想了些什么？一直惦记着我坐下的九天玄女不放，要不要也将你圣元峰的那位师娘也叫过来？对此，陆晨眼神一亮，脑海中又浮现出了穆婉清那风韵犹存的妖娆身姿。见他露出一副浮想联翩的模样，洛清仙算是彻底无语了。好了，娘子，等此事过后，为夫再亲自向你道清所有。陆晨赶忙伸手将洛清仙白皙细腻的柔意握住。哼！闻言，洛清仙琼鼻一皱，象征性的挣扎了2下后，便任由陆晨而去。站在不远处的江月禅、水媚音、周芷蝶、林雪柔以及林月柔目睹两人打情骂俏，空气中不由飘来阵阵酸味，也不知是谁的醋坛子打翻了。比起在场的众女，要论在容貌之上，都要稍逊色于洛清仙一筹。另一边，华清影凭借道痕数量上的绝对碾压，将摩罗邪尊彻底打成孙子，抱头鼠窜。咦，这是洛神气息？此女竟是出自洛天神国。洛天神国何时拥有了一尊神王强者，而且实力还强得惊人。天使神王一头金色华发，浑身散发独属于天使一族的神圣气息，看向华清影的目光神芒闪烁，不由呢喃出声。华清影这身道痕也着实给他吓了一跳。作为光明神殿的殿主，天堂界界尊所见过的强者无数，可从未见过拥有道痕数量如此之多的神王强者。特别是感应到华清影头顶的那尊洛神法相，天使神王感到更为惊讶。启禀神王，属下发现有一座极为特殊且强大的结界屏障，将我们所处的这片空间封锁了，似乎只允许进，不允许出。属下等数十人合力连结界的一丝涟漪都未能溅起。可我们来的时候根本就没有察觉到这座结界屏障存在啊！这时，一位天使军团的下位真神氏族前来汇报。此话一出，天使神王神色暗变，却极力维持住神态，只是略微开口说道：哦，竟还有如此诡异的结界屏障。罢了，你先下去吧，此事本尊自有计较。在那位天使军团的士卒走后，天使神王目光扫视全场，摩罗邪尊以不足为惧，众邪神大军在天使军团的攻势下逐渐呈现颓败之势。旋即，最后他的目光终于落在了旁观在侧、莺莺燕燕环绕周身的陆晨身上。这些皆是罪神后裔。天使神王目光不由一沉，心底杀机四起。天庭负责监视3000道州的神官都是吃干饭的吗？居然让罪神后裔出现了数位真神。罢了，待将邪神消灭殆尽，本尊便替天庭好好肃清一番罪神血脉。在天庭眼中，绝对不容许有罪神后裔突破真神。可没想到，环绕在陆晨四周的莺莺燕燕，居然清一色全都拥有上位真神的修为。紧接着，天使神王瞅准时机，光明神力骤然凝聚，双手横推，瞬间将头顶的血肉之门尽数摧毁，彻底断去了与邪灵界的链接。夫君似乎感应到了天使神王暗藏的杀机，洛清仙目光带着一丝别样的担忧。不远处的江月禅、水媚音众女也同样有所察觉，于是都不由自主地朝陆晨身边靠了靠。放心，为夫在此，就没有人敢伤你们分毫。陆晨咧嘴一笑，向众女安慰道。可即便如此，洛清仙眼底似乎还潜藏着一丝难以察觉的担忧。随着时间的推移，邪神一方损失殆尽，就连摩罗邪尊也油尽灯枯了。在华清影如雨点般密集的攻势下，他肉身近乎崩灭，神魂暗淡。可恶，本王与你拼了！摩罗邪尊回头望去，只见他带来的一众邪神全都惨死在了天使神兵的枪下，而血肉之门已毁，他也再没了退路。面对如此绝境，油尽灯枯的摩罗邪尊毅然决然地向华清影冲去，当即选择了自爆，打算将华清影这位变态级别的神王给一起带走。神王强者的自爆所产生的能量非同小可，哪怕是其中千万分之一的能量，都足以将3000道州给瞬间夷平。即便是神帝强者，若是处于自爆能量的中心，也绝对会受到了一点轻伤。所以，一般神王之间的斗法，很少会将对方逼上绝路，
一位神王强者的临死反扑太过可怕，可这对于拥有如此多道痕的华清影来说，还是远远不足以作为威胁。哼，痴心妄想！华清影眸光一冷，体内1000万时间道痕与1000万空间道痕同时迸发神芒，时间法则之力与空间法则之力同时铺天盖地的朝摩罗邪尊而去。在两大法则力量的加持下，只见一道由空间、时间之力交织而形成的无形结界，将摩罗邪尊自爆所产生的恐怖能量牢牢禁锢住。不，本王不甘心！摩罗邪尊临死前，猩红的双眸死死盯着华清影。灭！伴随着华清影玉手一握，无形结界猛然压缩，摩罗邪尊一代神王就此陨落。禀告神王，场中的邪神皆已全部伏住。一位天使军团的士卒前来向天使神王汇报道。闻言，天使神王点了点头，沉吟片刻后，旋即指向前方不远处的陆晨等人，再次下达命令道：天使军团听令，将这些罪神后裔全部围起来。遵命！接到命令的天使军团下一秒直接将陆晨以及身边众女团围住。完了，看来最终还是避免不了这一切。身在秩序场外的凌渊半神目睹此景，深邃的眸光变得无比凝重，同时拳头也不由得攥紧。陆晨身后所代表的是整个3000道州，自然同时也将3000道州的万千生灵牵扯其中。接下来就得看天眼尊神如何抉择了。苍玄半神浑浊的眼眸忽然变得清澈凌厉，若是众神之界执意要对3000道州赶尽杀绝，那么待会老夫就算自爆肉身与神魂，也要护送天眼尊神离开。半神强者虽然远远无法对真神产生威胁，但他们若是自爆，也能给天使军团带来不小的麻烦。老家伙，没想到你还有这么强硬的一面，老夫还以为你一直是个怂蛋呢，哈哈哈哈！天剑半神这时不由对着苍玄半神调侃道，同时表示那也算老夫一个高高在上众神之界，凭什么3言2语就能决定我等命运？秩序场内，大公主属下来迟，还请责罚。就在这时，灵统带领着洛天神国的神君姗姗来迟，并单膝跪在虚空之上，朝华清影请罪道。华清影面若冰霜，冰眸冷冷地瞥了一眼灵统，冷漠地回应了一句。其实在先前的大战中，他就已经感应到了这位神国大将军就在3000道州之外，但是灵统在察觉到数千位邪神来势汹汹，于是便毫不犹豫地选择了退缩。毕竟他区区一个半神，即便身后有神国大军，恐怕对付一位邪神都费劲，更何况上千邪神。直到先前感应到大战已经结束，邪神尽数陨灭，灵统这才敢进入3000道州接应。对于灵统此举，华清影并未有过多追责，目光立刻转向前方的天使神王，厉声询问道：天使神王，邪神已灭，你此举是何用意？闻言，天使神王侧身朝他作揖一礼，丝毫不敢怠慢，毕竟后者所展现而出的实力太令人震撼。旋即只听天使神王缓缓开口道：原来阁下乃是洛天神国的长公主，本尊此番领教了，但本尊此举的用意，想必阁下最清楚不过。这些都是罪神血脉诞生出了真神，而且还疑似打开血肉之门，为邪灵界的入侵做接应，此罪必诛无疑。天庭将这些罪神血脉关押于此，本意是想让他们有改过自新的机会。现在看来，江山易改，本性难移，所以本尊决定要将他们通通灭杀，以绝后患。天使神王悠悠且颇具威严的声音传遍四周，直至传入在场每个人的耳边。好一个通通灭杀，好一个霸道的天庭！啪啪啪！这时，一道慵懒的声音回应道：面对天使军团包围，陆晨依旧神色自若，微微抬眸看向天使神王的眼神中充满了不屑。天使神王循声而去，目光落在陆晨身上，时心底不由一惊，此人是何人？我竟看不穿其修为。陆晨缓缓起身，目光掠过了天使神王，直接将他给无视了，旋即落在了单膝跪地的灵统身上。灵统，性别男，身份洛天神国大将军，修为半神巅峰。野儿，这些人是来接你回去的吗？陆晨看向华清影，轻声询问道。华清影轻轻点了点头，身形朝陆晨而去，扑入后者的怀中。应当是父神察觉到了这里的异样，所以担心我的安全，这才派人过来，想要将我接回去。晨儿，带我回去和父神交代清楚一切，便再回来。数十年前，华清影受够了洛天神国无趣的生活，这才跑到3000道州。不远处的灵统见到心心念念的公主，如今却一脸欣然地扑进一个陌生男子怀中，一瞬间，嫉妒、恨意交织于内心之中。呵呵，看来你父神还真是不靠谱，居然派这种人前来接你回去。陆晨目光不屑地瞥了一眼不远处的灵统，声音轻蔑地说道。听到这话的灵统给可把他气得不行，脸色铁青一片。洛神公主，你竟与这罪神血脉相识？另一边，天使神王见两人亲昵举动，不由眉头一皱，沉声问道。不料话才刚出口，下一秒天使神王便如遭雷击，一道强大的无形之力猛砸胸口，肉身瞬间崩溃，散成了神灵威力。张口一个罪神血脉，闭口一个罪神血脉，本神今日倒是要瞧瞧，你还有你身后的天庭能拿我这个罪神如何？陆晨目光如炬，冰冷的话语响彻四周。天使军团、光明神殿以及灵统所带领的洛天神军皆神情惊愕，愣在了原地。此刻现场陷入了一片死寂。他们看到了什么？光明神殿的殿主、天堂界的界尊、
天使神王竟然被人一招秒杀，肉身崩灭。不一会儿，只见天使神王漫天散落的神灵物质重新凝聚回肉身，修为达到神王这个层次，生命层级已远超真神，哪怕是神王的一滴血都拥有无穷威能，足以毁灭一整个界面。即便是肉身陨灭，但只要还有一丝神灵物质，就能瞬间凝聚回肉身。可你究竟是何人？天使神王脸色惨白，单手捂着胸口，气息微弱，眼神极为惊恐地看向陆晨，声音颤抖地询问道。他十分清楚，方才陆晨明显留了手，否则他早就已经形神俱灭了。能够做到一语灭杀神王，对方绝对是一尊神帝。店主，光明神殿的10大神官立刻上前查看天使神王的伤势。公主旁边的那人是何人？竟然能一语重伤天使神王？另一边的灵统内心也十分震惊，回想先前对陆晨升起的一丝杀意后，不禁一阵后怕，额间冷汗直流。陆晨眼神不屑地看向天使神王，本神不就是你先前口中所说的罪神吗？至于本神的具体身份，你还没资格知晓。此话一出，二神官一脸怒不可遏地上前一步，并怒斥道：放肆！不管你是何身份，胆敢勾结邪灵界，开启血肉之门，就等同于和整个众神之界为敌。你实力再强又如何？还能一人与整个众神之界相抗衡不成？这时，站在陆晨身后目睹一切来龙去脉的圣天神尊赶忙出面解释道：店主，二神官，此事段与主人无关，是那号称阿贝罗王的邪神动用秘法开启了血肉之门。见圣天神尊敬也站在陆晨那边，天使神王眉头紧皱，当即言辞厉句道：圣天，你作为光明神殿的12神官，竟认一个罪神为主，简直玷污了光明神殿的荣耀。本尊以光明殿主的身份宣布，从此将你逐出神殿。圣天神尊脸色一变，毕竟之前身为光明神殿的神官，不想看到双方撕破脸的一幕。正当他百口莫辩，想要继续解释时，一道冰冷的声音却突然打断了他。只见陆晨深邃的眼眸寒芒闪烁，环顾了四周的天使军团一眼后，表示道：就算是本神勾结邪灵界在先，开启血肉之门，那又如何？乾坤颠倒，万法尽灭，皆在本神的一念之间。本神今日就坐上了这罪名，倒是想要看看你们能奈我何。话语间尽显强硬霸道，对于勾结邪灵界这个罪名，他丝毫不在意，纯就是看不惯天庭的作风啊！猖狂！闻言，天使神王嘴角抽了抽，旋即也不管事情原委如何，当即对天使军团命令道：众神听令，灭了这个勾结邪魔的狂徒。话音刚落，接到命令的天使军团每个人浑身皆爆发恐怖神威，光明圣芒照耀天地，一个又一个毁天灭地的神通朝陆晨以及洛清仙众女袭杀而去。面对铺天盖地的神通袭来，江月禅、水妹英众女皆感到有些力不从心。然而陆晨脸上的神情却依旧云淡风轻，伴随着他轻轻一跺脚，跨越次元的无形之力贯穿而去，那些神通一一凭空泯灭啊！而那些出手的天使神兵，无一例外肉身以及神魂皆如西瓜般爆成一团血雾。瞬息之间，陆晨连身形都未动，就灭了天使军团上1000尊真神强者。天使神王眼见此景，无疑心都在滴血。天使军团可是由他一手栽培而成，更是倾尽了天堂界的资源才铸就的最强底牌，如今却被陆晨一瞬间全部灭杀。即便是面对神帝上千位真神的联手攻伐，虽说也绝无胜算，但也不该这般照面秒杀。就在天使神王绝望之际，一道神谕忽然从天外降临，奉苍蓝神帝之神谕，诛杀所有3000道州的罪神血脉，带走洛清仙。神音浩荡，传遍整个3000道州，所夹杂的神威令人心悸不已。随神谕而来的，还有已经集结在3000道州之外的庞大神军，特奉苍蓝神帝之命，诛杀罪神血脉。只见为首的怒天神王、苍明神王率领10方苍蓝界的神军浩浩荡荡来到3000道州星空之外。10方苍蓝界拥有苍蓝神帝这位神帝强者坐镇，底蕴无比雄厚，坐稳了东神域的第2把交椅，仅次于7届圣府。这次由怒天神王、苍明神王所率领的2方神军，旗下共有5000真神。紧接着，天庭旗下的势力在这之前收到了光明神殿的传信，此时也赶了过来。时间神殿特奉天庭之命，前来诛杀罪神血脉。身穿一袭道袍，仙风道骨的时间殿主阵列在前，也带领时间神殿的神官前来。空间神殿特奉天庭之命，前来诛杀罪神血脉。黑暗神殿特奉天庭。3000道州的消息传入众神之界，立刻便引来了天庭以及其余各大势力的联手之才。在抵御邪灵界之事上，众神之界出奇的团结一致。清仙，闹够了，也是时候该回家了。那道苍蓝神谕幻化出一道庞大伟岸的虚影，那虚影浑身上下皆充斥着睥睨气息，令人胆寒。咯吱，身在兽神域内的洛清仙凤眸恶狠狠地抬起，看到星空外那道熟悉的身影，不禁欲手紧成拳，无形的怒火喷涌而出。娘子察觉到洛清仙的异样后，陆晨伸出大手握住了他那柔软细腻的柔仪。早在之前，陆晨就已经隐隐察觉到了洛清仙身世来历的不寻常，也预料到这场大战中定会揭开这一切。娘子，有为夫在，便无人能将你强行带走。洛清仙侧目望向陆晨，眼中的怒火消失，被一股柔情所代替。你一人再强又如何？看到外面的神军了没？见此一幕，
天使神王当即颇为得意地笑道：“聒噪！”陆晨冷眸朝天使神王一瞪，强大神魂之力化作一缕寒芒洞穿而去。下一秒，天使神王脸色大变，想要逃走已然是来不及了。只见寒芒瞬间便洞穿了天使神王的眉心。这次他可不单单是肉身陨灭这么简单，而是连带着神灵物质、神魂一同化为齑粉。光明殿主、星空之外，时间殿主、空间殿主、黑暗殿主等人见此一幕，皆怒目圆睁地看向陆晨。醉血之神安敢如此大胆，杀害天庭之神？天使神王以及旗下神官、天使军团尽数陨落，光明神殿也就此不复存在。夫君，3000道州之外，十方苍蓝界以及天庭神殿的众多神灵齐聚，江月禅、水魅音、周芷蝶、雪月清等女皆十分担忧地看向陆晨。面对如此的多神灵强者，他们也不免为陆晨而担心，但在场或许只有知晓陆晨创世神修为的话，轻盈没那么担忧。无需多虑，你们安心在此等候，接下来的交给为父便可。说罢，陆晨便单手搂着洛清仙盈盈一握的柳腰，身形一闪，瞬间破开界壁，来到了星空之外。与此同时，苍玄半神、凌渊半神等一众天府联盟的强者内心皆不由惊叹连连。直到今日，他们才认识到了众神之界的强大。在3000道州几乎无敌的真神，但放到众神之界却也多如鸿毛。而他们更惊叹于陆晨所展现出来的强大实力，先前竟一人瞬间秒杀了上千位真神，着实令他们大开眼界。你们说，面对如此多神灵参战，天眼尊神一人还能应付得来吗？沉吟片刻后，天剑半神小心翼翼地询问道。而苍玄半神则面露凝重，如今整个3000道州的命运都系在天眼尊神一人身上，若是败了，恐怕3000道州将会万劫不复。方才苍蓝神帝的神谕可是传遍了3000道州，他们几个老家伙也自然听得一清二楚。不仅仅是他们，还有于白薇、于钱雪等天狐族，远在天眼圣地的穆婉清、刘浅儿，在陆家的小柔、穆佩玲都在关注这场生死攸关的大战。天庭就派出你们这群臭鱼烂虾来吗？真是太令人大失所望了。陆晨单手搂着家人，环顾前方，眼神蔑视众神说道：天庭旗下的时间神殿、空间神殿、黑暗神殿、本源神殿等数10座神殿亲临，再加上十方苍蓝界的怒天神王以及苍冥神王，在场一共来了近20尊神王强者，这等阵仗完全足以横扫东神域任何一方势力了。哼，区区罪神也敢在阵前狂吠，先是勾结邪灵界在先，又斩杀天使神王在后，看来罪神血脉无论经过多少岁月的洗礼，也难改这身肮脏。若非天尊宽厚，早在数十万年前，那场罪神叛乱中，你们3000道州就已经化作灰烬了。黑暗殿主语言犀利，目光直勾勾地看向陆晨，将其罪名数落一遍。不料对此，陆晨却只是淡然一笑，说来说去，你们也就只有那么几句话了，真是无趣至极。看来所谓天庭竟是一群酒囊饭袋，也难怪当年会被邪灵界入侵的这么惨。此话一出，瞬间点燃了黑暗殿主的怒火，他怒斥一声：罪神休得猖狂！说罢，黑暗殿主率先冲出，无尽的黑暗法则之力凝聚于背后，形成了一尊庞大的冥神法像。只见那冥神法像手中紧握一柄冥神之矛，冥神之矛乃是黑暗法则修炼到极致，最少也需要700万黑暗道痕才能凝聚而出。神王一怒，由黑暗法则演变而成的冥神之力朝四周肆虐而去，强大能量波动在星空中卷起一阵阵暴风星云。黑暗殿主修为神王修改。陆晨嘴角一勾，露出邪魅一笑，旋即悄悄修改起了黑暗殿主的修为面板。丁，修改成功。黑暗殿主修为无。下一秒，冥神法相消失，由于身处界面之外，四周空间皆弥漫着强大的法则之力。失去修为变回凡胎的黑暗殿主肉身怎能承受这股力量？只见他的肉身瞬间被挤压成血沫，陨落当场。破解版系统就是好用，一念之间就能让这些高高在上的神王跌落深渊。黑暗殿主见到如此诡异的一幕，其余的各大殿主脸上皆露出了极为惊愕的神情。黑暗殿主离奇陨落，让他们都感觉眼前的陆晨浑身都透着诡异。一时间，刚刚还气焰嚣张的空间神殿、时间神殿众神皆面面相觑，害怕当出头鸟。敢问这位道友如何称呼？沉寂了片刻后，一道苍茫悠然的声音忽然打破平静。陆晨闻言，循声望去，抬头看向前方那尊庞大睥睨的虚影。洛世天，虚影分身，身份十方苍蓝界界尊，洛清仙的亲生父亲，修为神帝，天使无中。陆晨，外人皆称天眼尊神。知晓眼前之人的身份后，陆晨微微收敛了几分不屑，正了正姿态回应道：毕竟对方好歹也算是他的老丈人，该给的面子还是要给的。原来是天眼道友，老朽洛世天，此番有礼了。此次老朽前来，其实主要目的是为了带老朽女儿清仙回家。至于天眼道友与天庭之间的矛盾，老朽可以不掺和。目睹刚刚陆晨出手秒杀黑暗殿主的一幕，连洛世天这位神帝强者也没有捕捉到前者究竟是动用了何种手段，甚至连一丝神力法则波动都没有。也正因如此，才让洛世天心底隐隐产生忌惮，不愿与陆晨发生正面冲突。苍蓝神帝，他可是罪神，
你怎可？另一边的时间店主闻言顿时大惊失色，于是连忙出声劝说道。不过话还未说完，就被苍蓝神帝直接怒视打断。当年与醉神血脉的恩恩怨怨，不都是你们天庭一手造成的？你们天庭留下的烂摊子，十方苍蓝界可没有义务帮你们擦干净。苍蓝神帝的一番霸气回怼，顿时让时间店主脸色铁青，像吃了苍蝇一般。哼，你十方苍蓝界虽强，但别忘了谁才是众神之界的霸主。若此事传入天尊耳中，你十方苍蓝界难辞其咎。时间店主无奈只好将昊天天尊给搬了出来。不料苍蓝神帝冷哼一声，根本不吃这一套，直接反驳道：这话从昊天神帝口中说出，倒还有几分威慑力。至于你还不够格，想拿本帝当枪使，没门。说罢，苍蓝神帝也干脆不再理会天庭众神，扭头看向陆晨，天眼道友，只要本帝将青仙带走，本帝便不插手，就此退去，如何？陆晨闻言咧嘴一笑，并未着急回答，而是看了看怀中温热如玉的洛青仙。只见洛青仙一双秋眸恶狠狠地盯着苍蓝神帝，银牙紧咬。他对这位亲生父亲似乎十分厌恶与憎恨。陆晨还是第一次见自家娘子露出这副神情，旋即在后者的神情上大概了解了一些情况。呵呵，苍蓝神帝不必客气，其实要论辈分来说，你还是本神的老丈人呢。此话一出，洛世天眉头一皱，望着眼前两人亲昵地搂抱在一起，强忍不耐继续追问道：既如此，青仙便由老朽带走了。话音刚落，洛世天便朝身后的怒天神王、苍明神王使了使眼色。见状，两大神王立刻心领神会，于是上前准备将洛青仙带走。慢着！然而陆晨却话锋一转，意念一动，一股无形之力自体内席卷而出，瞬间将怒天神王、苍明神王给震飞而去。老丈人，本神似乎并未答应你吧？娘子愿不愿回娘家，似乎还得问问娘子意见吧。陆晨低头看向怀中的洛青仙，闻听此言，洛世天也同时将炯炯有神的目光投向洛青仙。青仙，别闹了，父神好不容易才找到你，快跟父神回家。话语中，神帝威压暗藏其中，欲要在无形中控制洛青仙的心魂。对此，陆晨又岂能如他所愿？周身升起一道创世神秩序场，轻松隔绝了这股力量。片刻过后，洛青仙紧咬的皓齿这才松开，凤眸充斥着血丝，朝苍蓝神帝怒斥道：你这个利欲熏心的混蛋，当年为了一己之私冲击更高境界，竟然连亲生女儿也不放过。吸血王死在你手里，母亲也被你献祭而死。洛青仙当众宣判了苍蓝神帝的家中丑闻，在外他乃是高高在上、雄霸一方的巨擘，而暗地里却对自己的妻女下手。当年为了冲击天使无中之境，将洛青仙的妹妹、母亲双双进行血祭。而洛青仙秘密得知一切后，趁着洛世天闭关之际，在玄蓝神王的掩护下逃离十方苍蓝界，独自来到了这关押罪神血脉之地。堂堂一代神帝，东神域10大强者之一，竟然背地里是这种人。所谓虎毒不饲子，没想到苍蓝神帝为了冲击境界，竟然对妻女使用惨无人道的血祭，撕血祭，这也太狠了吧！听说这种禁忌写法是要将人浑身血液抽干，化作岁月尸。岁月尸，很快，无论是在苍蓝神君，亦或者天庭众神，皆开始在暗地里议论纷纷。一听到岁月尸这3个字，在场众神皆不由自主的胆寒。所谓岁月尸，在外界看来只不过是肉身衰老而亡，但被做成岁月尸之人的意识却被活活折磨了无尽岁月而死。无人知晓这无尽岁月是多久，有可能是100万年，也有可能是1000万年。如此惨绝人寰的禁忌之法，早在天庭成立之初，就因太过残忍而被天庭禁止施展。可没想到苍蓝神帝居然对身边的妻女动用此法，当真令人咂舌。你放肆！稍稍感应到那里的情况后，洛天神主噌的一下立刻站起身，在下方众臣之前大惊失色。怎么如此？苍蓝神帝怎会被吸引而去？这时，一道身影从大殿之外急匆匆地跑来，并向洛天神主汇报道：禀神主，天庭传来最新消息，3000道州惊现血肉之门，邪灵剑魔罗邪尊亲率1000邪神大军入侵，天使神王景跟着带领天使军团率先抵达，而后时间神殿、空间神殿、黑暗神殿等数十位殿主亲至，连十方苍蓝界的苍蓝神帝也带领麾下2大神王到场。据说罪神之中出现了一位神帝级别的强者，如今双方正在大战，结果尚且不明，需坐等天庭下一步动作。这个消息一经传出，顿时引得一片哗然，洛天神国的众臣皆面露惊愕，面面相觑，令所有人都没想到，区区一个3000道州竟会引起如此多连环事件，就连神帝级别的强者都给惊动了。不行，朕决定率领神国所有大军前去3000道州，一定要将影儿给带回来。听到这个消息的洛天神主已经心乱如麻，当即就要奋不顾身的前去带回华清影。华清影作为一品神脉的拥有者，承载了洛天神国的未来，是绝对不能有事的。然而却遭到了众臣的一致劝谏：陛下不可，此战可是神帝强者之间的交锋，恐怕连神王都不敢掺和进去。3000道州区区一介小位面，恐怕早就在神帝的余波之下化为尘埃了。陛下切不可轻举妄动啊！闻听此言，洛天神主面如死灰，瘫坐在神位之上。细细一想也是，前去的真神强者都多达数千，
如今在3000道州上演的大战，恐怕连真神去了也只能充当炮灰。洛天神主区区一中位真神去了，又能改变什么？洛天神国可就他一位真神强者，若是他死了，神国可就彻底完蛋了。哀事已至此，就看天尊如何发号施令了。洛天神主在此刻仿佛瞬间苍老了数万岁。画面一转，天庭、天宫。天宫位于天庭圣界的最核心位置，乃是天尊的行宫所在。此时，只见一位身穿道袍、面容阳刚儒雅的男子，正端坐在一座凉亭之下。那男子浑身散发出一股无边的浩然正气，神情不微自怒，天生带有一副王者气概，周身萦绕无数法则神力，即使在他身上感应不到一丝气息，但却依旧令人不敢直视。他便是如今天庭之主，万界共尊的天尊昊天神帝。而在昊天神帝身前，正摆放着一盘棋局，坐在他对面的则是一位面相不凡、气势凌人的老者。正在对弈的两人忽然被一股强大的能量所惊动，那股骇然的力量横跨无数时空，竟直接将两人身前的棋局给掀翻了。这盘元古神一脸吃惊，手中的棋子也同时化作了齑粉。众神之界竟然又诞生出了一尊了不得的人物。昊天神帝低头看向散落在地的棋盘，方才手握棋子的左手竟被这股力量震得发麻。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后，他侧目朝3000道州的方向望去。天尊，这醉神之事愈演愈烈，连洛世天那老家伙竟都无法控制住局面。盘元古神目光凝重，当即向眼前的昊天神帝询问道：“这件事该如何收场？要不要让我过去？”闻言，昊天神帝摇了摇头，面露复杂之色。洛世天是为了找寻他那失踪已久的女儿，准备再次血祭以冲击乾坤无量之境。听到这话的盘元古神恍然大悟，并紧接着追问道：“我就说那老家伙怎突然这么热心常帮天庭做事，原来还是为了他那点破事，倒也挺符合老家伙的性子。那3000道州那些醉神血脉，那尊醉神似乎挺棘手的，连洛世天也一时无法拿下，要不然还是我去为天庭镇一镇场子吧。”但昊天神帝却似乎另有打算，他立刻凝聚神力，以了一份神谕，并将其交给盘元古神。麻烦古神亲自跑一趟了，将天庭众神安然带回来，便是最好的结果。盘元古神满怀复杂的接过了神谕，于是身形一闪，瞬间消失在了原地，朝3000道州的方向疾驰而去。3000道州，星辰暗淡，寂灭风暴席卷星空，不知有多少界面大陆毁灭于这场能量对碰之中。所幸有创世神秩序场将3000道州笼罩在内，否则早就随之崩灭了。似这便是天眼尊神的真正实力吗？当真是骇人！凌渊半神、苍玄半神等人抬头看向星空，陡然塌陷，形成时空漩涡，吞噬一切法则能量。这等层次的斗法，着实令他们感到无比震惊。他究竟是何等境界？躲藏在暗处的杨浩通过穆冰云的神力，也同样目睹了星空之外的大战。陆晨单手佳人在怀，一人独占诸神的场景，让他心神一震。目睹这一切的他，如今看来找陆晨复仇一事是有多么的可笑，真是令人意外。没想到一尊醉神也能修炼到神帝之境。穆冰云扬起雪白的脖颈，一双冰眸朝星空之外看去，待恐怖的寂灭能量渐渐归于沉寂，如蛛网般皲裂破碎的虚空重新缝合上，映入眼帘的则是一片虚无。只见陆晨身形依然傲立于虚空之上，创世神秩序场在周身环绕，神情云淡风轻，连一丝衣角都未被吹起。而反观另一边的十方苍蓝界则十分惨烈，神魔剑使崩灭，苍蓝神帝的分身虚影消散而去，由怒天神王、苍冥神王带来的真神大军更是十不存一，5000真神如今只剩不到500。怎么可能？怒天神王浑身气血翻腾不断，一旁的苍冥神王也是蓬头垢面，狼狈不堪。两人奋尽全力才得以从爆炸中存活下来，但看到前方的陆晨不仅毫发无伤，而且连气息都未曾掀起一丝波澜，12人感到不可思议。可这下十方苍蓝界可是损失惨重了。时间店主衣上凌乱，即便相隔如此远的距离，但也被寂灭能量所波及。哼，纯属活该！苍蓝神帝仗着神帝修为，竟敢对天庭不尊。被掩埋在星河尘埃中的空间店主走了出来，这尊醉神实力非凡，远非我等所能应对的。闹出如此大的动静，天尊定已知晓了这里发生之事，此人绝非我等所能应对，还是静等天尊号令为妙。这时，洪荒店主提议道：“光是陆晨随意一拳所产生的余波，都不是他们这些神王店主能够接下的。快走！”怒天神王与苍冥神王对视一眼后，十分默契地下令撤退。苍蓝神帝分身被灭，旗下真神大军十不存一，继续留在这只是等死。哼，本神这尔等走了吗？见怒天神王、苍冥神王欲要划破时空逃离，陆晨冷眸一瞪，脚下一跺，创世神力席卷而出，十方苍蓝界所剩下的众神皆被牢牢地禁锢在原地，动弹不得。等等，天眼尊神，当初之事皆是神帝陛下所为，我等可从未参与其中，此次前来也只不过是奉命行事，还望尊神饶命。怒天神王、苍冥神王两人十分清楚神帝与神王之间的差距，于是连忙向陆晨出声求饶道：“公主殿下，还请看在玄蓝神王的面子上替属下求情。”两人十分清楚，陆晨出手的所有动机皆是在洛清仙身上，旋即又向洛清仙打起了感情牌。十方苍蓝界共有10方神王强者坐镇，他们之间情同手足。听到玄蓝神王之名，
洛清仙立刻睁开了双眼，目光直勾勾地盯着两人。玄兰叔如今在哪？当初若不是玄兰神王拼死相护，洛清仙绝不可能逃出十方苍兰界。而以洛世天的秉性，出关后定不会放过玄兰神王。想到这，洛清仙十分担心玄兰神王的情况。公主殿下，玄兰神王如今被神帝陛下亲自关押，具体情况属下不知，但能保证的是他一定还活着。怒天神王艰难开口道。十方苍兰界的10大神王由于继承的是同一脉苍兰神力，所以能够心生感应彼此的生死。听到这话的洛清仙不由松了一口气，但眼神中还是透出一股隐隐的担忧。玄兰神王即便还活着，恐怕这些年也没少受酷刑折磨。娘子放心，待此事毕，魏夫便亲自带你杀上十方苍兰界，救出玄兰神王。察觉到洛清仙的忧虑，于是陆晨赶忙肉身安慰道：至于你们，都灭了就是。陆晨看向怒天神王两人时，柔和的目光转而瞬间被冰冷所取代。等等啊！话音刚落，还不等怒天神王、苍冥神王求饶，创世神力瞬间将他们绞杀当场。将十方苍兰界的人尽数解决后，陆晨又将目光落在了远处的天庭众神身上。现在该轮到你们了。说罢，无与伦比的天道威压搅动，星云变幻，朝时间殿主、空间殿主以及一众天庭诸神狠狠压去。威压之强，瞬间便将他们数十位神王镇压，双膝跪在虚空之上，虚空尽数坍缩，并扭曲交织，形成了恐怖的空间黑洞。目睹陆晨与十方苍兰界一战后，天庭众神早已心神退意，连直视陆晨都做不到。陆晨深邃的眸光闪烁寒芒，就在他准备对这些天庭众神下杀手时，一道声音却忽然传来：道友，还请高抬贵手。循声望去，只见一尊横跨数百万光年的法相无视时空束缚，直接降临彻底。那尊法相浑身赤焰熊熊燃烧，骇人的气势盖压星河苍穹，身后亿万柄神剑如孔雀开屏，每一柄神剑皆由一颗恒星所炼化而成，洪荒气息铺天盖地的席卷而来，掀起一阵阵潮汐神力，在周遭星域肆虐。盘元古神，性别男，身份天庭12诸天之一，古神族长，修为神帝，乾坤无量。盘元古神手持昊天神帝的神谕，气势如虹，神威浩荡诸天。参见盘元古神。天庭众神见来人是盘元古神，纷纷面露欣喜之色，但头顶的创世神威却将他们死死镇压，无法起身相迎。太好了，是盘元古神。盘元古神可是神帝，还是本尊前来？哼哼，这下看着罪神还如何嚣张。天庭共设有12诸天，每一位皆是当世神帝之一，乃是众神之界权力与实力的巅峰，同时也是作为天庭众神的精神支柱，永恒的丰碑。盘元古神一降临，顿时鼓舞了一众天庭神灵的战意。面对来势汹汹的盘元古神，陆晨丝毫不惧，反而轻蔑一笑道：你也是来急着送死的？对此，盘元古神却微微摇了摇头，表示道：不，本帝前来特奉天尊神谕，将天庭诸神带走。说罢，盘元古神便将手中的神谕高高举起，昊天神帝的神音传来，天庭众神返回天庭宇宙，3000道州之事就此作罢。从此往后，众神之界并无罪神之称，神音之中夹杂着磅礴的浩然正气。话音刚落，神谕缓缓消散，而被镇压的天庭众神则纷纷瞠目结舌，一副不可思议的神情。天眼尊神在下盘元，天庭众神有任何冒犯之举，盘元在此向罪神赔礼。下一秒，盘元古神收起法相天地，来到陆晨身前，尽可能将身姿放低，并向后者致歉道：在来之前，盘元古神知晓神谕中的内容后，也如在场的天庭众神一般郁闷与不解。原本他还以为昊天神帝是派他前来镇压对付陆晨的，可没想到是让他来向陆晨赔礼道歉的。不过盘元古神十分了解昊天神帝，后者能够担任天尊，号令诸天，可不仅仅只靠众神之界第一人的修为，所以即便如此，盘元古神也十分信任昊天神帝，硬着头皮上前向陆晨道歉。呵呵呵，这倒是让本神有些诧异。陆晨也没想到对方来势汹汹，竟是为了向他赔礼道歉，于是大手一挥，便将威压散去。威压散去的瞬间，时间殿主等人这才大口喘着粗气。方才被威压笼罩时，他们仿佛浑身血液都凝固了。正好，本神这才大戏也看够了，是时候该收场了。陆晨浅笑一声，看向身前高大壮硕的盘元古神，当即开始了训斥教育。盘元古神是吧？本神并没有别的什么意思，就是单纯看不惯你们天庭一言不合不分青红皂白的作风。若非如此，本神随便一个念头就将他们给灭了。盘元古神闻言不敢有任何反驳，连忙陪笑点头道：尊神教训的事，在下回去后定会亲自约束天庭众神。堂堂12诸天之一，可在陆晨面前却被当成了孙子一样训，还敢怒不敢言。这一幕令身后的天庭众神纷纷信念崩塌。旋即，陆晨朝盘元古神摆了摆手，示意后者带人离去。盘元古神见状如释重负，于是大手一挥，神力立刻卷起了时间殿主、空间殿主等天庭众神，快速离开了这个是非之地。待离开3000道州，逃到极为遥远的一处星域时，时间殿主当即忍不住开口询问道：盘元古神，天尊，此举到底是何用意？罪神血脉公然勾结邪灵界，天尊为何不出面将他们斩尽？
反而还要如此卑躬屈膝。此话一出，空间店主、洪荒店主等人皆将目光落在盘元古神身上。时间店主的一系列追问皆代表了他们的心声。问题此言，盘元古神却略显愁容，叹息了一口气，表示道：天尊自有其用意，还未见识到那位天眼尊神之前，本帝也一样郁闷。但直到见了那位天眼尊神后，回想起刚刚与陆晨对峙，后者竟给他带来十分强烈的压迫感，而且还伴随着死亡阴影袭来。要降盘元古神可是达到了乾坤无量的层次，放眼整个众神之界，能对他产生威胁的都屈指可数。神帝具体境界可细分为太初有尽、天始无终、乾坤无量、混沌永恒。神帝之间的一个小境界之差，就是云泥之别。什么？听到连盘元古神竟也对陆晨心生忌惮，时间店主等人简直难以形容内心的诧异。哎，你们之中可有人具体知晓此人底细的？众神之界中凭白无故冒出了这么一位狠人，不由令盘元古神心生担忧。但在场众人却无人知晓陆晨的来历。只听时间店主依旧不依不饶地说道：先不说此人是否真的与邪灵界有勾结，光是他擅自斩杀天使神王，全灭光明神殿，就不可轻易饶恕。若是天庭就这么放过了此人，恐怕日后在众神之界将颜面大损。盘元古神则眉头一皱，当即反驳道：不必多说了，相信天尊的判断。而且他若真与邪灵界有勾结，凭他这身实力，恐怕早就将血肉之门开到天庭脸上来了，你们也早被他灭杀干净了。好了，此事不容在意，从今往后也不准再提及罪神之名。说罢，盘元古神便带着众神返回天庭。这场大战终于结束，3000道州、兽神域、天狐族。哎，没想到与龙族一战，竟会引起如此多事情。太上大长老浑浊的眼睛眸光闪烁，不由感慨万千。站在一旁的于白薇则表示道：更令人难以置信的是，天眼尊神强大如斯，竟以一己之力对抗诸神。陆晨那睥睨无敌的身姿还倒映在于白薇的瞳孔之上。闻言，太上大长老却老不正经地往于白薇那凹凸有致的娇躯上扫了一眼，旋即出言旁击侧敲道：以天眼尊神如此高深的修为，在那浩瀚无垠的众神之界，恐怕也能贯古绝今，雄霸天下。正因如此，我天狐族应当抓住这个机会。白薇啊，越轻指一人，恐怕难以留住天眼尊神的心呐。之前在对战邪神入侵时，陆晨的红颜佳侣纷纷出现，姿色可都不比雪月清逊色多少。但注意到于白薇的姿色同样不俗，一袭长裙将她那曼妙玲珑的曲线完美勾勒，令人浮想联翩。太上大长老，这是何意？白薇不懂。听到太上大长老话里有话，于白薇俏脸一红，立刻将脸别过一边去。呵呵呵，你以后会懂得。为老不尊的太上大长老面露一抹暗含深意的鬼笑。大战结束，陆晨搂着洛清仙又回到了兽神域。夫君晨儿刚一落地，华清影、水媚英等一众莺莺燕燕的围了上来，十分关心陆晨有没有受伤。另一边，没了创世神秩序场的笼罩，杨浩趁先前陆晨大战时已经偷偷开溜了。30年河东，30年河西，莫欺少年穷。天眼尊神，待我卷土重来，必报羞辱之仇。在慕冰云神力的加持之下，杨浩很快便逃离了兽神域。这位天眼尊神竟强到了令天庭都不得不妥协的地步，难不成连浩天天尊也忌惮此人吗？慕冰云原本平静的心湖此刻却掀起了滔天骇浪。不，绝对不可能！浩天天尊可是达到了混沌永恒之境，当之无愧的当世第一人。作为曾经众神之界的一尊神灵，他与天庭诸神一样，皆将12诸天以及天尊视为信仰。可直到今日目睹陆晨仅凭一己之力就将天庭震慑得无一神敢出手，甚至连12诸天之一的盘元古神在前者面前都表现得低声下气。结小家伙，仅凭你想要向那人复仇，恐怕是在痴人说梦。就在杨浩夺命逃窜之时，一道阴冷的笑声突然从背后传来，只见一团鬼雾凭空出现在杨浩身前，拦住了他的去路。邪神感应到那团鬼雾中透露而出的强烈死亡气息，慕冰云一眼就认出眼前乃是一尊邪神，但似乎遭遇重创，仅剩下一缕惊魂。什么邪神？得知眼前的鬼物竟是那恐怖如斯的邪神，于是杨浩二话没说，立刻扭头就跑。小子，等等！不过那团鬼物却又拦下了他，即便有慕冰云的神力加持，也无法摆脱。你究竟是谁？到底想干嘛？见无法逃脱，杨浩眼神惊恐，满怀忐忑地看向眼前的邪神，颤颤巍巍地询问出声：姐，本尊是何人并不重要，重要的是我们有同样的敌人。伴随着那团鬼雾逐渐散去，摩罗邪尊的身影赫然出现。原来之前羽化轻影的斗法中，他毫不犹豫地自爆，故作一副想要同归于尽的模样，实则在自爆的一瞬间悄悄地分出了一缕惊魂。手段之隐秘，连当时在场的天使神王以及华清影都没能发现。让本尊寄宿在你身上，本尊便助你复仇，如何？而先前本尊的强大，你应当亲眼目睹了吧？你应该再清楚不过，若是没本尊帮你，光凭你的资质，就算再修炼个100万年，也终归只是徒劳。摩罗邪尊向杨浩出声蛊惑道。慕冰云闻言脸色一变，没想到摩罗邪尊竟还能从自爆中存活下来，担心杨浩上当的他赶忙出言提醒道：杨浩，邪神最擅长蛊惑人心，且没有一个善类，他绝对不是想真心帮你，
千万不可轻信。听到此话的杨浩也觉得此言不虚，毕竟方才邪神的凶恶面目他可是眼前目睹，于是对着摩罗邪尊沉声反问道：“我又凭什么要相信你？”此话一出，摩罗邪尊发出狂笑，哈哈哈，是你体内的那缕真神残魂告诉你的吧？区区一具真神残魂又如何助你复仇？况且本尊如今已经穷途末路，急需隐匿身形，一旦被发现就会死无葬身之地，又岂敢诓骗于你？闻言，杨浩眸光暗闪，深思熟虑良久后，双拳紧握，面露疯狂之色，当即点头答应了下来。好，不成功便承认，我助你藏身，你助我复仇。心中对陆晨的仇恨已经完完全全盖过了对邪神残暴的恐惧。杨浩，你藏于其体内的穆冰云既震惊又失望，没想到杨浩卫被仇恨蒙蔽了双眼，竟不惜与邪神为伍。抱歉了，冰云姐姐。见计划得逞，摩罗邪尊狞笑一声：“你这具真神残魂就当做本尊的补品吧。”结。下一秒，在穆冰云绝望的目光下，摩罗邪尊隔空探出大手，想要将他的残魂抽离。面对神王级别的残魂，他根本无力反抗。而这一幕恰好被处于莺莺燕燕中的陆晨尽收眼底，差点将这二货给忘了。各位夫人，在此稍后，为夫去便回。话音刚落，陆晨身形一闪，消失在了原地。摩罗邪尊将穆冰云的残魂抽离出来后，正当他准备吞噬之际，一道如同来自九幽般的低吟从耳后传来：“有你们邪神一脉命都这么大，这都还没死透。”冰冷的声音回荡四周，令摩罗邪尊的狞笑顿时凝固在半空中。待他僵硬的缓缓扭头看去时，只见陆晨不知何时突然出现在了身后。是你啊！陆晨意念一动，无形之力席卷而去，瞬间便捏爆了摩罗邪神的残魂。这下算是彻底陨落的干净了啊！天眼尊神！一旁的杨浩这才反应过来，当看到那张令他无比痛恨的脸庞时，一股无边的愤慨涌上心头，失去理智的双目猩红，不管不顾地朝陆晨扑杀而去。但仅凭他这点微末修为，又怎能威胁到陆晨一丝一毫呢？一道无形的屏障立在了陆晨身前，无论杨浩如何奋力轰击，都无法将其破开。呵，就这？陆晨挑眉一笑，这话彻底引爆了杨浩内心的愤怒。只见他此时如同疯狗一般，竟开始用牙齿撕咬。啧，瞧你这副废物的模样，岳清除非瞎了眼才会看上你。陆晨屈指一点，杨浩的身形瞬间被牢牢禁锢在半空之上，无法动弹丝毫，并随着陆晨意念一动，他四肢被无形之力肆意蹂躏折断。啊！一声极为凄惨的叫声响起，杨浩几乎快要因为剧痛而昏厥过去。做完这一切的陆晨又将目光瞥向了身旁的穆冰云身上。穆冰云身份天庭神灵，冰凤一族的族长，修为中位真神，生前微末小神穆冰云见过天眼尊神。见陆晨的目光投来，穆冰云连忙上前恭敬地微微欠身行礼道：“眼前的陆晨可是能让昊天神帝都忌惮的无上存在，穆冰云不敢有丝毫怠慢。你一直藏于杨浩体内，先前他可是要与邪神为伍，你作为天庭神灵如何看待？”陆晨邪魅一笑，缓缓开口询问道。穆冰云闻言侧目看向被禁锢在半空上的杨浩，不过在看到杨浩身上的惨状后，他却并没有表露出一丝怜悯，反而蹙眉一皱，当即恨铁不成钢地表示道：“原本小神是看上了他天资不凡，想要加以栽培，日后为小神凝聚肉身，可不曾想他竟会被仇恨蒙蔽双眼，不惜与邪神为伍，小神惭愧。”陆晨目光上下打量着眼前的穆冰云：“你的本体是冰凤吧？凝聚肉身，这有何难？本神只需一念。”听到此话，穆冰云心神一颤，面露诧异之色。尊神前辈，此话当真？真神并不能做到像神王那般，哪怕仅剩一缕神灵物质也能瞬间凝聚回肉身。而先前的摩罗邪尊不选择重新凝聚肉身，是因为担心自身气息会再次暴露，引来杀神之祸，所以这才出此下策，要躲进杨浩体内。真神因神格法则的不完善，所以想要重新凝聚肉身变得异常的麻烦，不仅需要准备庞大的修炼资源，而且即便利用这些修炼资源重新凝聚肉身，恐怕也回不到鼎盛时期，修为今后难有寸进。这件费力不讨好的事情，很少有势力愿意去做。陆晨点了点头回应道：“这是自然，本神可没有这心思专程来挑逗你。不过想要本神帮你凝聚肉身，但却有一个前提条件。”话锋一转，他深邃的眸子闪烁着暗含深意的光芒。什么条件？穆冰云赶忙追问道。本神正缺一坐骑，你若是答应奉本神为主，当本神坐骑，本神便为你凝聚肉身。此话一出，穆冰云心底一沉，暗想这个色魔尊神果然还是将注意打在了我身上。前不久陆晨和雪月清洞府时的一幕幕都还倒映在心底，再加上洛清仙、华清影、江月禅、水媚音等一众姿色绝伦的美女相伴于左右，更加加深了穆冰云内心对陆晨色魔的刻板印象。作为冰凤神灵，他对自己的姿色还是颇为了解的，可是一点也不逊色洛清仙、水媚音等女多少。只见穆冰云一时愣在了原地，娇艳红唇抿了抿，内心十分纠结与挣扎。给人族当坐骑，这让他作为冰凤的傲娇碎了一地。此时陆晨再次出声道：“本神的耐心是有限的，还有若是本神没有猜错的话，你身为冰凤一族的族长，
想必族中少了你这位真神族长如今会变成什么模样？陆晨这话算是彻底抓住了穆冰云的软肋。没过多久，穆冰云银牙一咬，当即低下了冰凤高傲的头颅，朝陆晨跪下。冰云参见主人。穆冰云深知以陆晨那恐怖绝伦的实力，完全可以强行而为之。以他如今残魂之身，根本无力反抗，甚至恐怕连自尽都做不到。现在机会摆在面前，若是他拒绝的话，万一将陆晨惹恼，加上杨浩的原因，届时他的下场定会十分凄惨。回想起陆晨的残忍手段，受尽凌辱而死都说不一定。于是这般想下来，穆冰云最终答应了下来。见状，陆晨满意的点了点头，旋即意念一动，下一秒他如同化身天地意志一般，天地之力如洪水般涌进穆冰云的体内。仅仅片刻之间，他的神灵肉身就被凝聚而成。这穆冰云上下不断打量着自身，一脸不可思议。只见此刻的他身穿一袭低胸冰蓝色长裙，白皙圆润的香肩如鬼斧神工，3000青丝挽作流云鬓，直直倾泻而下，垂落于腰臀之间。冰蓝色长裙紧裹着她那玲珑身段，玉带束缚下的柳腰不堪盈盈一握，眉似远山寒带，唇间一点朱砂艳得惊心。裙摆下的赤足轻点地面，那时刻晶莹美指，令人忍不住想要将其握在手中把玩一番。冰云多谢主人。凝聚回肉身的穆冰云美得不可方物，他连忙再次朝陆晨拜谢道。而被禁锢在空中的杨浩目睹这一切，气急攻心之下，他口中再次喷出一口鲜血。与穆冰云多年的相处下来，两人形同师徒，如今他的师尊却当着他的面跪在他的仇人面前，并认其为主，搔姿弄手。陆晨啊！杨浩面如死灰，目光猩红，直勾勾地盯着陆晨，发出最后一声怒吼：哎，无趣罢了，本神这就送你最后一程。说罢，失去兴致的陆晨已无心再挑逗了，于是意念一动，瞬间将杨浩的肉身连带神魂给彻底泯灭。陆晨眼神又瞥向穆冰云，试一想，要是一试这心得的坐骑合不合适？穆冰云脸色绯红，低垂的睫毛忽如蝶一般轻轻颤抖，一双杏眸荡开一圈欲说还休的涟漪。还请主人怜惜。他抿了抿红唇，贝齿轻咬下唇，俏脸似素白宣纸上晕开了一朵朱砂，耳垂也透出珊瑚般晶莹的色泽，声音似若蚊蝇。穆冰云天赋异禀，早早进阶真神，成为了冰凤一族以来最为年轻的族长。也正因如此，他一路只顾修行，从未有过找一个双修道侣的想法，所以对男女之事尚还如同一张白纸。瞧见穆冰云那负羞答答的模样，惹得陆晨心痒难耐，于是他走上前，俯下身，迅速擒住了那冰凉软糯的红唇。接触的一瞬间，只见穆冰云杏眸瞪大，一双玉手攥紧，而后在陆晨的指引下，他显得无比生涩。转眼3天3夜就这么过去了。陆晨骑着新得来的冰凤，又回到了兽神玉天狐族领地。定睛一看，他胯下这只冰凤身上的羽翼似乎脱落了不少。夫君，你终于回来了。一直等候陆晨归来的雪月清见状，连忙上前迎接。咦，夫君你什么时候多了一只冰凤坐骑？还有这冰凤怎么还掉毛？雪月清乌黑圆溜的眸子流转，好奇的出声询问道。对此，骑在冰凤脖杆上的陆晨似有不舍的下来。面对雪月清的询问，陆晨笑而不语，走上前直接搂过了他那柔软细腻的柳腰。夫君还这么多人看着呢。雪月清俏脸绯红，新婚没多久的她从前还是一个冰清玉洁的圣女，如今还是难改娇羞之态。尊神前辈，老夫在此替天狐族拜谢前辈大恩。太上大长老身后带着于白薇、于浅雪等一众狐族强者，对陆晨郑重作揖一礼。龙族、邪神、天庭，这其中任意一方都足以轻易毁灭他天狐族。这次若没有陆晨相助，他们天狐族恐怕此刻早就覆灭了。太上大长老客气了，举手之劳而已，何必行如此大礼？陆晨摆了摆手回应道。这时，以凌渊半神、苍玄半神为首的天府联盟众人也缓步上前，他们在天狐族多逗留了3日，为的就是见陆晨一面。凌渊半神座魏盟主战在最前方，他先是对陆晨恭敬一礼，旋即开口表示道：3日前的大战，天眼尊神一人独战万神，修为之高深，着实令人倾慕。如今3000道州各大势力盘踞交错，互相攻伐，在下此番斗胆向尊神请命，一统3000道州。话音刚落，他身后的苍玄半神、太虚半神、七侠半神3大天机阁老祖紧跟着郑重表示道：天机阁愿追随天眼尊神，为尊神马首是瞻。我古剑门也一样。一旁的天剑半神也出声表示道。在几人的带领下，其余的天府联盟半神也纷纷代表身后势力，愿奉陆晨为尊。经过邪神、天庭一事后，他们这些站在3000道州顶端的强者，这才意识到3000道州面临的处境有多么凶险。幸亏有陆晨坚定不移地站在3000道州这边，否则他们再就陨落于神王的一念之间。也正因如此，天府联盟这才迅速达成统一意见，选择紧紧抱住陆晨的大腿。我天狐族也愿以奉天眼尊神为尊，永世不叛。太上大长老这个千年老狐狸眼珠子一转，也立刻带领族人向陆晨跪拜而去。你们这是？此情此景倒是令陆晨有些始料未及，于是哭笑不得地摇头道：诸位，本神并没有想要一统3000道州的想法，统一3000道州，成为界尊，那得多累啊！下面整天有什么事都来找他，
不得被烦死。潇洒惯了的陆晨可不干。怀中的雪月清似乎看出了陆晨的难处，于是眼波暗送秋水，俏皮一笑地向他提议道：“夫君，3000道州的确需要统一了。若是夫君嫌麻烦，可选定一人帮你处理事务，其余的就可以当个甩手掌柜了。”听到此话，陆晨这才点了点头，伸手刮了刮雪月清高挺的小穷鼻。行吧，既然娘子这般说来，那这是本神便应下了。就在这时，远处又忽然传来几声破空之音，循声望去，只见受神谕其余的金鹏族、酸泥族、提魂族等各大部族纷纷前来参拜天眼尊神。老夫金鹏妖王见过天眼尊神，金鹏族也愿意归顺尊神旗下，以尊神前辈为马首是瞻。金鹏妖王刚一落地，便立刻朝陆晨单膝跪拜道：“酸泥妖王、提魂妖王也同样如此。3日前大战，他们可都是有目共睹。天庭诸神想要剿灭3000道州之事，路人皆知。唇亡齿寒的情况下，唯有天眼尊神才能在天庭邪神的觊觎下庇佑他们。如此一来，3000道州明面上的各大超级势力已全部选择归顺于陆晨旗下。既然你们选择归顺本神，那半神自然也不能小气。”说罢，陆晨看向为首的凌渊半神、苍玄半神、金鹏妖王、酸泥妖王等人，将他们的修为面板通通修改。丁，修改成功。凌渊半神修为上位真神，苍玄半神修为上位真神，金鹏妖王修为上位真神。做完这一切后，陆晨又从系统商城中取出堆积如山的神格碎片，缓缓开口道：“这些神格碎片你们抓紧炼化了取，神格碎片管够，不够就再来取。”感应到体内汹涌澎湃的真神之力，凌渊真神、苍玄真神、金鹏妖王、酸泥妖王等人脸上皆写满不可置信的神色，徒手捏造一众真神强者。他们被陆晨这匪夷所思的手段所深深震惊了。苍玄真神等人一瞬之间便突破到了上位真神，以及望着眼前这堆积如山像不要前世的神格碎片，他们顿感之前修炼是走了多少弯路啊！在场哪一个不是修炼了上千年，这才吭哧的爬到了半神之境？而陆晨挥手间就能让他们达到以往祈求仰望的高度。赴汤蹈火呀！前辈，苍玄真神、天剑真神、金鹏妖王等人皆老泪纵横的单膝跪拜，一副相见恨晚，走了许多弯路的模样。在众人感叹一番过后，天剑真神忽然想到了什么，于是开口提议道：“既然统一了3000道州，那是不是该换个叫法了？”苍玄真神当即拍案道：“前辈，天眼界如何？”陆晨对此则无所谓的表示道：“一个称呼而已，随便你们好了。”闻言，苍玄真神立刻带头朝陆晨作揖行礼道：“我等拜见天眼界尊。”苍玄真神处事圆滑，颇得陆晨之心。陆晨当即宣布，并开始画起大饼：“以后天眼界的大小事务就全都由苍玄真神代为掌管，寻常之事莫要来打扰本神。若有应付不了的大事，再来通知本神。从今以后，天眼界赏罚分明，表现的好，本神自会加以大赏。像突破神王、神帝什么的都不是难事。谨遵界尊之命，吾等定当竭力为天眼界效命。”苍玄真神等人恭敬地回应道：“有了陆晨这位幕后大 boss 的支持，相信天眼界很快便能屹立于众神之界之巅。”交代完天眼界的事情后，陆晨又低头看向怀中的雪月清，顺手也将他的修为面板修改了。丁，修改成功。雪月清修为神王道痕1000万混沌道痕，1000万轮回道痕，1000万时间道痕，好感度100。身为他的娘子，修为又怎么可以比这些下属的要低呢？这股力量突破神王后的雪月清俏脸一喜，一双清澈如秋水般的杏眸深深凝望着眼前的陆晨。他自然知晓这肯定是陆晨干的，于是嘟起红唇，情不自禁地献上香吻。见此一幕的苍玄真神、凌渊真神、金鹏妖王、太上大长老等人连忙捂住眼睛，他们一大把年纪了，可受不住年轻人当面甜蜜的撒狗粮。咳，身为母亲的于浅雪实在看不下去两人的没羞没臊，于是出声咳嗽了几下。还是在于浅雪的咳嗽提醒之下，雪月清才从幸福甜蜜中清醒了过来。您那个多谢夫君。缓过神来的雪月清俏脸绯红，连她自己心中不禁涌出一丝诧异。向来性子寡淡清冷的她，居然有一日会做出如此大胆的举动。本就不善言辞的她，在羞涩难耐的情绪下显得更为紧张，于是支支吾吾地说道。望着怀中的家人如此局促，顿时惹得陆晨一阵心痒难耐。我们之间何须言闲？目睹陆晨亲自将雪月清的修为拔高至神王之境后，苍玄真神、凌渊真神等人顿感动力十足，下定决心一定要好好干。那可是神王之境，放在偌大的众神之界都算是绝顶强者，一方巨擘的存在。没想到色胚主人还有这么温柔体贴的一幕啊！我还以为主人只是个不懂得怜香惜玉的主呢。躲在众人身后的穆冰云这时幻化回了人形，一袭长裙裹着凹凸有致的身段，一抹淡冷妆容尽显风华。既然受了陆晨3日的欺压，眉宇间却仍透着一丝冰凤的傲娇，这也是陆晨百尝不腻的原因之一。众人简单商议好天眼界的初步发展后，便打算在天眼界内建造一座天眼神殿，专属于陆晨的行宫。于是苍玄真神作为总负责，调动众人各司其职。见众人开始了忙碌，于是陆晨环顾一圈，这才发现华清影、洛清仙、江月禅、周芷蝶、水媚音、林雪柔、林月柔众女已经离开了兽神域。华姐姐早在3日之前便嘱托月清告诉夫君，
他先返回洛天神国探望父神，过几日再回来。而洛姐姐则说在天眼圣地等夫君。其余的几位姐姐也似乎都回去了。雪月清红唇轻启，向陆晨解释说道。陆晨早已心知肚明，于是略带挑逗地向雪月清问道：“娘子不介意有这么多姐姐？”面对陆晨的询问，雪月清一脸乖巧地摇了摇头，声音柔和地回应道：“不介意，只要夫君心中能腾出一点位置留给月清就足矣。”雪月清十分清楚，以陆晨这无所不能的修为，他一个人是绝对不能将其独占的。与其争风吃醋惹得陆晨不快，倒不如坦然接受，还能在他心中留下个好印象。见雪月清如此乖巧懂事，于是一把拉起一旁的慕冰云，闪身消失在了原地。此刻慕冰云头顶3个问号，表示拉上我作甚？夫君太羞人了。转眼又是1日过去了，只见在雪月清依依不舍的送别下，陆晨骑着冰凤离开了兽神域。画面一转，天眼圣地，女帝仙池，洛清仙只身穿一袭单薄的贴身小衣，温润的池水浸透衣上，将那惊心动魄的身段完美勾勒。但此时的他却无心其他，脑海中一直回想的是当初在十方苍蓝界母亲与妹妹的惨死画面。女帝陛下，您别伤神了，公子他一定会亲自带女帝陛下报仇的。仙池旁九天玄女似乎察觉到了洛清仙的异样，于是纷纷停止了摇曳的舞姿。灵蝶仙子温柔体贴，走到洛清仙的身后，伸出纤纤玉手为他抚去烦恼。没错，公子修为盖世，以一人之力战退万神，公子肯定会带女帝陛下杀上十方苍蓝界的。心情开朗活泼的玉露仙子赤足玉点，迈开修长的玉腿来到洛清仙身边，优雅窈窕的瑶琴玄女不语，而是端坐在琴瑟之前，玉手轻弹，美妙动听如仙乐的琴弦之音响起，为女帝扫去疲态。悠扬的琴声与她那空灵飘渺的仙姿十分契合，是九天玄女中在仙之气质上少有能够比肩洛清仙的仙子。等公子回来了，我也要跟随女帝陛下和公子一起杀上十方苍蓝界，为女帝陛下报仇。小巧可爱的灵犀玄女玉手此刻紧握成拳头，一双水汪汪的秋眸闪烁寒芒，为洛清仙的悲惨遭遇感到愤愤不平。愤愤不平的模样，宛若一个生气的瓷娃娃，毫无威慑力，全是可爱攻击。对，不杀进十方苍蓝界，我念头不通达。一向冷若冰霜的清霜玄女此刻也开口附和道，清冷的嗓音在四周回响。立在仙池边的她浑身透着清冷之色，静若寒蝉，不可亵渎。九天玄女自幼便一直跟随在洛清仙身边，他们个个身世凄惨，若不是洛清仙收留并传授修炼，恐怕早已死在了3000道州某个角落。平常在外人面前，九天玄女与洛清仙是主仆关系，但在私下却形同手足姐妹，时常笑谈闺房之事，亲密无间。在得知女帝竟也有不堪的过往，九天玄女皆其为前者感到愤愤不平，恨不得现在就杀伤十方苍蓝界，手撕了苍蓝神帝。只可惜以他们的修为，恐怕连破开界壁都做不到。洛清仙一听九天玄女要与他和陆晨一起前去时，不禁回想起那日在议事殿的荒唐，于是俏脸一红，连忙出声否决道：“你们还是老老实实待在天眼圣地吧，哪也别去，我和夫君去就够了。若是让九天玄女一起跟着去，恐怕陆晨途中指不定会使坏，闹出一些令人耳热羞耻的幺蛾子。娘子，他们想去便一同前去，这有何妨？”这时陆晨的身影忽然出现在众女眼前。公子回来了。见到陆晨终于回来，灵犀玄女、灵蝶仙子、玲珑仙子众女纷纷簇拥上前，个个花姿招展的向前者行礼。香风拂面，眼前风姿绰约，各有韵味的九天玄女顿时惹得陆晨欲罢不能。公子肯带我们一同前去，真是太好了。一听陆晨同意带他们一起前往众神之界，灵犀玄女两眼弯弯如月牙，开心的手舞足蹈。这是自然，小瑶琴别弹了，让我看看你最近胖了没。陆晨缓步朝瑶琴仙子走去，并伸出一双大手轻轻搂过了她那不堪盈盈一握的柳腰。公子被拥入怀中的瑶琴仙子一脸娇羞的低垂琴手，长长的睫毛扑哧扑哧，眼波如雾，红唇轻抿。公子，青霜帮你垂肩。一股微冷的气息从身后传来，只见青霜玄女迈开修长的玉腿走来，一双冰凉细腻的玉手为陆晨垂肩。青霜的性子还是一如往常的那般清冷。陆晨反手轻轻握住了青霜玄女的柔仪，入手一股光滑冰凉。嘿嘿，公子，那灵蝶帮你捏腿。灵蝶仙子俏脸古灵精怪地说道，而玲珑仙子、火凤仙子等人则连忙端来了灵桃茶水。不错。陆晨满脸享受地眯着双眼，再次沉浸在美轮美奂的温柔香之中。丁，修改成功。青霜玄女修为上位真神，灵犀玄女修为上位真神。陆晨意念一动，将九天玄女的修为面板通通修改。只见修为得到暴涨的玲珑仙子、百花仙子众女一脸惊喜，皆用一双双清澈如雾的秋眸情意绵绵的凝望着陆晨。爱夫君这个家伙一回来就知道霍霍。泡在仙池中的洛清仙见此莺莺燕燕的一幕，嘟着红唇，不由嘀咕道。良久过后，丁，修改成功。洛清仙修为神王道痕1000万因果道痕，1000万轮回道痕，1000万混沌道痕。与九天玄女温存嬉戏完后，陆晨又回了一趟圣元峰，亲自看望了风韵犹存的穆婉清。刘巧儿这个小妮子近些年也越发出落的水灵，如同一个粉雕玉琢的瓷娃娃，活脱脱的美人胚子。
有陆晨的这层关系在，母女俩在天眼圣地也过得很好，没有哪个不长眼胆敢招惹。不过穆婉清却喜好清静，并不想跟着一块前去。做完这一切后，陆晨唤出了冰凤穆冰云，并牵起洛清仙的柔衣说道：“娘子，走，为夫这便亲自为你讨回公道。”洛清仙将琴手靠在陆晨肩膀之上，心中淌过一股暖流，只觉得有后者在身边十分安心。玲珑仙子、玉露仙子、火凤仙子等9天玄女则一脸羡慕地望着眼前的神仙眷侣。立冰凤提名一声，当即朝着苍穹于顶展翅飞去。真神级别的遁速恰好，没过多久便飞越天眼界的界壁，进入茫茫星空。哇！玲珑仙子、瑶琴仙子众女皆好奇地四处张望，她们9天玄女还是第一次踏足天眼界之外。出发，前往十方苍蓝界。天眼界所在位于众神之界的东神域。东神域共有3大超然势力，分别是7界圣府、十方苍蓝界、无定神海。其中7界圣府实力最为强横，旗下共有3大神帝强者坐镇，被公认为东神域第一势力。而十方苍蓝界与无定神海次之。无定神海并不是一个势力宗门，而是由无数如洛天神国这般至少拥有真神坐镇的中小势力组成的联盟。画面一转，一处无边无际的海坐落于东神域之南，这里的灵气与天地法则都极为浓郁。洛天神国。只见洛天神主带领神国众臣矗立于虚空之上，目光朝前方眺望而去。当得知华清影居然在天眼界的大战中活了下来，洛天神主便每日翘首以待。父神！一道清脆悦耳的声音响起，在灵童所带领的神军簇拥之下，华清影飘然而至。影儿，你活着回来就……见华清影活蹦乱跳的回来，洛天神刚想上前迎接，不过下一秒就被前者神王级别的气息压得喘不过气，差点没当场栽落而下。公主殿下！身后的一众神国大臣亦是如此。抱歉，父神。重回故土，华清影因喜悦一时没有收敛住气息，于是一脸歉意地看向洛天神主等人。影儿，你的修为！洛天神主被华清影的修为所深深震惊，如此摄人心魄、令人心悸的恐怖威压，竟让他这个堂堂一神国之主都难以承受。你还是影儿吗？洛天神主目光不断上下打量着眼前这个亭亭玉立的少女，竟开始有些怀疑这还是不是他的宝贝乖女儿。坏了，该不会是在那场大战中被哪个神王级别的老怪物夺舍了？华清影身具的一品神脉虽强，但绝不可能在如此短的时间内晋升神王，唯一的解释就是被人夺舍了。想到这，洛天神主内心一阵搅动。臭老头子，你在想什么呢？这才出去多久，就不认识你的漂亮大女儿了？见洛天神主神色异常，华清影自然一眼看破他在想什么，于是好不气地揪了揪他的胡子。见此一幕，洛天神主这才相信眼前之人正是华清影本人。启禀神主，当时邪灵界由摩罗邪尊亲自带领邪神入侵，属下刚赶到时就撞见了公主殿下与摩罗邪尊斗法。公主殿下修为通天，更是在数百招之内斩杀了摩罗邪尊，属下未能及时赶去接应公主，还请神主责罚。这时灵统上前单膝下跪，向洛天神主汇报，并主动请罪道。此话一出，在场的众人皆一脸瞠目结舌，难以置信。摩罗邪尊可是凶名赫赫的神王强者，邪灵界摩罗族长老，竟然被华清影斩杀了，这简直不要太天方夜谭。父神，这些眼儿待会自会与你分说，咱们先回宫。对此，华清影并未否认，挽起洛天神主的手臂说道。洛天神主点了点头，看向灵童表示道：邪神入侵太过突然，以你们的实力也无可厚非，降罪便免了吧。好了，公主既然已经回来，都散了吧。待洛天神主郑重地宣布完后，父女俩身形一闪便回到宫中。说罢，闺女，3000道州究竟发生了何事？还有你这身修为从何而来？可都得与父神从头到尾讲清楚。一回到宫中，洛天神主就迫不及待地向华清影追问道：邪神败退，苍蓝神帝吃瘪，甚至连作为天庭12诸天之一的盘元古神也无功而返。这一系列离奇的消息不胫而走，很快就传遍了众神之界，是个明眼人都能瞧出这其中的诡异之处。而如今摆在洛天神主眼前更离谱的事情发生了，他的宝贝亲闺女外出归来后竟然成为了神王。父神，这一切都要从女儿结识一位名叫云柔的挚友慢慢讲起。于是华清影就将在天眼界发生的所有事情一一吐露而出。所以你的这身修为以及道痕，皆是来自那个叫陆晨的年轻人。得知一切后，洛天神主感到颇为惊讶，一念之间便能将他人修为强行提升至神王之境，这简直闻所未闻，而且还没有一丁点副作用。一位真神强者就可以自立门户，创建一方神国，而一位神王强者则是一方巨擘，统御上千神国的无上存在。那个叫陆晨的年轻人竟有如此逆天神通，西西没错，怎么样，夫君厉害吧？华清影一脸得意洋洋地向自家老父亲炫耀道。听到华清影竟喊对方为夫君，洛天神主脸色立刻一变，心底咯噔一声，当即询问道：宝贝闺女，你的一品神脉该不会被此人……闻听此言，华清影俏脸一红，自然知晓父亲在问什么，于是琴手微点回应道：不错，但女儿如今都已成神王了，
这身一品神脉也无所轻重了。不过洛天神主却并不是担心这个，苦涩一笑，并叹了一口气，旋即说明缘由。哎，闺女，你有所不知，在你离开神国的这些年，你身具一品神脉的消息已经传遍了整个无定神海。而至阳神王在得知这个消息后，亲自上门提亲，想让你与妻子喜结连理。一品神脉极其罕见，一旦有人觉醒此血脉，就相当于一尊未来的神王强者。放眼整个无定神海，神王强者也不过10指之数。因此，无定神海的各方势力这些年皆到处巴结，欲要与洛天神国攀上关系。不仅如此，至阳神王也不知用何手段，竟说服了无定神帝。无定神帝直接发出神谕，亲自为你与至阳神王的儿子定下婚约。洛天神主痛苦地闭上了双眼，缓缓开口道：“迫于当初无定神帝以及至阳神王的压力，为父只好首肯应下此桩婚事。可不曾想你竟然……如今得知华清影已心有所属，而且生米都已经煮成了熟饭，一切都为时已晚。最令洛天神帝感到为难的是，这桩婚事可是由无定神帝亲自定下，此悔婚之举无疑是在公然打神帝的脸。若是这件事被传出，恐怕洛天神国迎来的将会是无定神帝的怒火。无定神帝坐镇于无定神海，在无定神海可谓是一手遮天，完全的主宰，毁灭洛天神国只不过是一句话的事情罢了。”华清影闻言微微愣神了片刻，旋即莞尔一笑，丝毫不将这件事发在心上，连忙出声宽慰道：“父神，这你无需担心，婚约女儿去退了便是。区至阳圣王，可还奈何不了我分毫，更别提他那个不成器的儿子。至于无定神帝那边，自会有人去解决的。”拥有数一道道痕的华清影，在同阶神王的行列中，完全是碾压级别的存在，名副其实的神帝之下第一人。而无定神帝他虽对付不了，但他的夫君可是创世神，区神帝也只不过是稍大的蝼蚁罢了。事已至此，已经无法挽回。届时希望无定神帝看在你拥有神王修为的份上，能够将此事接过。洛天神主满脸愁容，又再次开口道：“对了，乖女儿，你那夫君什么时候也带回来给为父瞅一瞅？”想到华清影口中所说，陆晨能够一瞬间将他人修为提升至神王，想必其修为至少也是个神帝。想到这，洛天神主的心这才得到了一些宽慰。父女俩在攀谈了片刻之后，华清影便准备独自一人前去至阳神殿将婚约给退了。与此同时，无定神海至阳神殿，只见至阳神王端坐在尊位之上，大殿下方一位下属正向他汇报消息，禀告神王，洛天神国最新传来消息，拥有一品神脉的那位长公主华清影刚刚回来了。闻言，坐在上方的至阳神王当即怅然一笑，哈哈哈哈，好，洛天这家伙的宝贝闺女终于是归来了，本王可非常想见一见这位儿媳。大殿下方，一位面相阴柔，浑身透着儒雅风流之气的年轻男子，此刻也面露惊喜之色，并连忙移步殿中央请命道：“父神，儿臣欲亲自携厚礼拜访洛天神国。”这位俊俏的年轻男子正是至阳神王的儿子，至阳神殿的少主南宫风。哈哈，猴急的臭小子，这般着急见你那素未谋面的小娇妻。至阳神王闻言不由笑骂一声，至阳神殿的一众神官也随之哄堂大笑。南宫风嘴角挂着一丝微笑，传闻华清影可是无定神海的第一美人，能够得到神帝赐婚，他自然春风得意。禀神王，据洛天神国传出的消息，华清影似乎是从3000道州回来的。前来汇报的那位下属补充说道。此话一出，至阳神殿内瞬间变得寂静无声，至阳神王的笑容微微收敛，而南宫风的神情也略显诧异。3000道州，近日有关3000道州的传闻可是在众神之界闹得沸沸扬扬，不知有多少神灵参与了那场大战，最后更是惊动了10方苍蓝界以及天庭的神帝强者。他居然在3000道州的那场大战中活了下来。至阳神王顿时心绪不宁，身为无定神海的顶尖高层，他还是有权知晓一些内幕消息的。3000道州牵扯甚广，其背后可是拥有一位能够令天庭示弱的禁忌存在。想到这，至阳神王陷入纠结之中，正在考虑是否要将这件事主动汇报给无定神帝。父神，有可能清影当时只是恰巧路过看个热闹而已。南宫风嘴角扯出一个勉强的笑容。正当至阳神王陷入犹豫与挣扎之时，外面忽然又传来一声禀报：“禀神王，洛天神国长公主华清影求见。”此话一出，大殿内的父子俩顿时面面相觑，对华清影的主动上门感到十分诧异与困惑。愣了良久后，至阳神王这才宣布道：“请。”话音刚落，一道清脆悦耳的声音从大殿之外传来：“晚辈华清影见过至阳前辈。”只见大殿内的仙雾忽如流沙般向两侧分开，一道倩影身穿一袭青鸾玉裙，脚踏虚空翩然而至，裙摆下的一双纤纤玉足轻点，令空间荡起阵阵涟漪。来人拥有一张绝世倾城的仙颜，玉簪斜挽云鬓，俏脸一抹嫣红，如一缕烟霞垂落，一根玉带束在那盈盈一握的柳腰之上，窈窕玲珑的身段被完美勾勒而出。清晨嫣然中神秀，世间无双画中仙。目睹华清影的姿容，南宫风脑海中只寻得这一句话来形容。华清影风华绝代的倩影出现在大殿内后，他的一双眼睛就从未在其身上挪开分毫，嘴边的哈喇子都快流了一地。不愧是洛天老兄的亲闺女，
越发绝色动人了。就连尊位上的至阳神王在见到华清影后，也被其绝色的身姿所深深震撼。过了良久，这才回过神来。至阳前辈谬赞了。华清影微微低眉，红唇轻启道。至阳神王连忙向下人仆从吩咐道：“来人，速速备坐。”不过却被华清影抬手出言制止：“至阳前辈不必如此麻烦。清影刚刚回无定神海，就从父神那儿听说了与至阳神殿的婚约一事。清影正是为此事而来。当初父神匆匆应下婚事，可清影却一无所知，所以还请神王能够将这纸婚约取消。”来到这儿的他并没有任何拐弯抹角，当即开门见山地说出来意。当听到此话之后，一旁的南宫风忽然从痴迷中缓过神，满脸错愕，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而坐在上方的至阳神王脸上的笑脸也凝固在空中，旋即被一抹阴冷与冷厉所取代。作为堂堂神王强者，无定神海一方大能，而今却被女方上门退婚，这无疑是在啪啪打他的脸。你可知自己在说什么？至阳神王难以压制满腔怒火，噌的一下瞬间从位子上站起身，炯炯的目光直勾勾地盯着下方的华清影。同时神王威压从体内席卷而出，刹那间便笼罩了一方天地，赤焰气息扑面而来。面对至阳神王的气势威压，华清影脸上没有表露丝毫的惧意，眼神直视至阳神王，回应道：“这件事说来也的确是我洛天神国的错，但晚辈说了，当初应下婚事之时，晚辈并不知情。若前辈肯答应退婚，晚辈可以给至阳神殿丰厚的补偿以作赔礼。”说罢，华清影同样散发一丝神王气势，与至阳神王分庭抗礼。当看到华清影也爆发出神王威压，至阳神王内心震惊不已，语气错愕地惊呼道：“不可能！你的修为怎么可能？”眼前的华清影竟也是一尊神王强者，如前辈所见，清影不才在前段时间侥幸突破了神王之境。华清影眼神波澜不惊，淡淡的表示道：“古灵不到一甲子的神王强者。”至阳神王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两人的神王威压相互对碰，甚至他还全场处于下风。大殿内的南宫风以及一众下人仆从皆被镇压在地，浑身血液都仿佛凝固了一般，额头皆是冷汗直流。怎么可能？他竟能与父神的威压相抗衡？难不成他真是神王？南宫风脸色惨白，望着眼前这不可思议的一幕。对拼了许久，至阳神王终于接受了现实，但还是一副惊魂未定的神色，叹息了一口气，缓缓收起了气势，哀悼：“真是后生可畏，不到一甲子的古灵便成就神王，如此空前绝后的天赋，放眼众神之界也怕难寻第二人。也罢，现在看来，风儿野的却配不上你。”闻听此言，华清影脸上一喜，连忙向至阳神王拱手抱拳道：“多谢前辈体谅，至阳神殿若需要什么补偿之物，可尽管提。”不过至阳神王却摆了摆手，回应道：“你先别高兴得太早，想必你也清楚，当初这纸婚约是谁定下的？本座这里虽然答应了退婚要求，但无定神帝那边本座却做不了主。一旦退婚之事被传出，服了无定神帝的面子，即便你天纵之资，如此年龄便达到了神王，可又如何与一尊神帝相抗衡？”对此，华清影则不以为然。无定神帝那边，晚辈自有应对之法，就不劳烦前辈费心了。事后对神殿的赔礼补偿，晚辈定亲自上门奉上。说罢，达成目的的华清影转身便离开了至阳神殿。待他走后不久，大殿内陷入了长久的死寂。不甘退婚屈辱的南宫风双目猩红地朝至阳神王说道：“父神，就让他这么大摇大摆地走了。若此事传出，我们至阳神殿定会颜面扫地，沦为他人笑柄，饭后谈资，日后我们还如何在无定神海立足？”南宫风义愤填膺，振振有词地宣泄着心中的不满。回想先前一睹华清影那如画中仙的倾城姿色，他心中就升起了强烈的占有欲望。如此美人，本该成为他的娇妻，可如今到嘴的鸭子却飞了。前一秒还身处九霄云外，下一秒就被现实的一个闷棍给敲醒，坠入了无尽深渊之中。前后巨大的落差，换作是任何人恐怕都会愤愤不平。对于南宫风说的这些，至阳神王当然再清楚不过，万千感慨最后也只化作了一声叹息：“哎，你以为本王想如此吗？”那华清影实力之强，连本王都自叹不如。方才对峙之时，本王全场处于下风，先别说你配不配得上这么一位旷古绝今的天纵之才，想要逼迫一位神王强者，那是异想天开。闻言，南宫风如吃了苍蝇一般，脸色一片铁青。对于至阳神王的话，他根本无力反驳，连他的父神也不过神王，对方以不到一甲子的年龄便成就同等境界，又怎么看得上他呢？无论是从实力还是从身份的角度出发，两者都完全不匹配。可是就这么轻易放过他了？悔婚的是他们洛天神国，而颜面扫地则是我们至阳神殿。不甘心的南宫风无能狂怒道。至阳神王苦涩一笑：“那还能怎么办？如今唯一能做的就是看无定神帝如何回应这件事了。”时间转眼又过去了一天，3000道州大战才刚过去不久，另一个消息如重磅炸弹，瞬间引爆了整个无定神海。洛天神国的长公主刚归来的第一件事，竟然是去至阳神殿上门退婚。原本以为这是一对天作之合，可没想到是这个结果。但这还不是最令人震惊的消息，真正让无定神海彻底沸腾的，则是古灵不到一甲子的华清影竟突破了神王之境。一时间，漫天嘘声回荡在无定神海内，
到处暗流涌动。有人对此嗤之以鼻，认为这个消息实在是太过荒谬，退婚之举就已经够离谱，不到一甲子的神王更是荒谬绝伦。画面一转，无定神宫，一道伟岸的身影端坐在神宫的最上方，那人长着一张俊俏的脸庞，浑身气势凌人，每一个呼吸之间皆蕴含法则之力的悸动。此人正是无定神海的主宰无定神帝至阳神王。你确定不是在跟本帝开玩笑？无定神帝缓缓睁开微眯的眼睛，看向下方的至阳神王。话音刚落，一股仿佛连天地都承载不了的气势威压盘旋于至阳神王的头顶。至阳神王如遭雷击，强大的压迫感袭来，体内的骨骼震颤，双膝一软匍匐，跪倒在地。神帝强者仅仅一个眼神，都不是神王所能抵抗的。由此可见，在神帝强者面前，神王也只不过是个稍大的蝼蚁罢了。神宫下方两侧站着其他无定神海隶属下的神王强者，其中的龙羽神王开口替至阳神王解围道：“至阳神王，你是不是被人下了巫咒？怎么胡言乱语的？”另一旁的圣泉神王连忙附和出声：“就是，这简直太荒谬了！不到一甲子的神王，这怎么可能？要是真如此，那我等修炼这么多年，岂不是都修炼到狗身上去了？”纵观古今，出现过最年轻的神王，也都至少有上百万岁。在场的诸位神王，更是修炼上千万年才成就神王之境，而不到一甲子的神王，那就是滑天下之大稽，做梦都不敢这么做。圣泉神王的这番话，顿时让现场的气氛缓和了不少，其他的神王也随之笑出了声。可至阳神王却咬牙艰难地回应道：“禀神帝，属下先前所说的每一个字皆无任何虚假之意。那华清影达到神王之境，乃是属下亲眼所见，不可能会感知出错。能够隐瞒过神王的神识探知，那至少也是一位神王。”闻听此言，无定神帝将气势微微收敛，神情不畏自怒道：“不到一甲子的神王，哼哼，本帝活久见，倒是很想好好见识一番这等天纵之才。众神听令，随本帝去一趟洛天神国。”洛天神国胆敢公然悔婚，在外人看来，这明显是在挑衅无定神帝的权威。话音刚落，下方的诸神连忙拱手领命道：“是。”与此同时，洛天神国此刻的护国大阵开启，将每一处角落皆死死封锁。在护国大阵之外，早就汇聚了一众热闹的吃瓜群众，他们都在静等无定神帝的动作。影儿，你这会不会太冒失了？洛天神主满眼担忧地看向华清影，十分担心无定神帝会随时杀来。在无定神帝面前，他们这小小的护国大阵与纸糊没有任何区别。父神尽管放心，影儿早就已经通知了夫君，夫君要带洛清仙那个狐妹子杀上十方苍蓝界，恰好会路过无定神海，以夫君的神通，恐怕一夕之间便能赶到。华清影脸上毫无惧意，红唇轻启，回应道。就在下一秒，一股彻天绝地的恐怖威压自远处降临洛天神国，紧接着一道遥遥古音裹挟着神帝之怒自无尽虚空中传来：“本帝驾临，洛天神国还不拜跪接驾？”只见无定神帝带领一众神王强者脚踏虚空，身后无数神灵大军压境，准备向洛天神国问罪。神鹰所过之处，空间尽数坍缩成一个个恐怖的空间黑洞，洛天神国的护国大阵顷刻间化作漫天碎片。不仅如此，神帝一言，天道为之震颤，苍穹之上雷云滚滚，神罚化作万千雷霆朝洛天神国降临。如此宏大的阵仗，着实令在场所有人为之一惊。不好！洛天神主见状大惊失色，但一道声音却在此时忽然响起：“哦，无定神帝，好大的威风！”刹那间，神罚雷霆禁锢在半空中，空间黑洞也停止了肆虐，破碎紊乱的虚空重归稳定。神帝的威压竟被人给挡住了。面对这突如其来的一幕，无定神帝神色凝重，一股不祥的预感涌上心头。话音刚落的下一秒，只听一声嘹亮的凤鸣回荡天地，陆晨带着洛清仙以及九天玄女驾临洛天神国。夫君见陆晨到来，华清影俏脸一喜，丝毫不顾及在场众人的眼光，直扑前者的怀中。陆晨大手搂着柔软柳腰，3000青丝裹挟着一阵香风扑打鼻尖，而与他一同来的洛清仙此时却面色红润，一滴滴晶莹香汗染上他那白皙的肌肤。这副模样似乎来的路途上经历了无数次颠簸，终于艰难地抵达了无定神海。反观一旁的玲珑仙子、清霜玄女的等九天玄女皆面露狡黠之色。九天玄女原本是洛清仙身边最亲近的人，可如今却变成了陆晨作恶的帮凶。哼，臭夫君，赶来这一路好生香艳呐！华清影回眸看向洛清仙以及九天玄女，旋即嘟着红唇不满地开口道。对此，陆晨一时无语，挠了挠头，正欲狡辩，但远处的无定神帝却眉头紧皱，率先开口道：“这位道友看着面生的很，想必是来自黑暗之渊的强者吧？但无论道友是何人，这乃是无定神海之事，还请道友不要随性出手，能够抵挡住他的神帝威压，来人至少也是一位神帝强者。”然而陆晨却正好找到了矛盾的发泄口，当即抬眸一眼瞪去，恐怖的神魂之力如空间潮汐一般席卷而去，强大的力量卷起一阵阵能量风暴。下一秒，无定神帝如遭雷击，眼神空洞，口吐鲜血，身形倒飞而出。与他一同前来的圣泉神王、至阳神王以及龙羽神王等人，肉身更是直接当场化作一团血雾。好在神王强者可以做到一念重聚肉身，
但在他们身后的真神级别的神灵就没有那么好运了。只见神灵大军发出一声声惨叫，肉身连带神魂一一陨灭。当场那些前来看戏的吃瓜群众也跟着遭了殃，许多人被余波所波及，也当场饮恨西北。本神在和娘子说话呢，哪有你插嘴的份？陆晨眼神冰冷地瞥向无定神帝。无定神帝，性别男，身份无定神海的主宰，修为神帝太初有尽。见此一幕，站在洛河之畔的洛天神主仰望苍穹之上，数以万计的神灵陨落，被震惊的一脸瞠目结舌。他方才看到了什么？作为无定神海绝对的主宰者，无定神帝竟连陆晨的一个眼神都扛不住。放眼众神之界，神帝强者已经算是战力天花板了，一尊神帝便代表了一方宇宙。可如此强者却在陆晨面前宛若蝼蚁一般。噗嗤，无定神帝再次喷了一口精血。先前陆晨那一眼令他的神魂遭到了重创，你究竟是何人？仅仅一个眼神就将他重创，这般实力至少也是乾坤无量级别的神帝强者。但放眼众神之界，拥有这种实力之人绝对不会超过10指之数。本神是何人不重要，本神就问你一句，那纸婚约可是你亲手定下的？陆晨手指曲点，顿时隔空将无定神帝的身形牢牢禁锢在半空中，并操控其飞至身前。不仅如此，身在远处的至阳神王也被带到了陆晨面前。前辈饶命，在下并不知晓华清影乃是前辈的道侣，否则万死也不敢定下这门婚事啊！至阳神王求生欲极强，见无定神帝连对方一个眼神都撑不住，于是赶忙出言求饶，同时还不忘看向华清影。闻言，陆晨不屑地看向至阳神王，并嗤笑道：“就你那窝囊废儿子，也配觊觎本神娘子？”圆滑的至阳神王连忙顺着陆晨的话附和道：“前辈所说不错，犬子如淤泥，而华清影则如天上皓月，是犬子痴心妄想，还请前辈饶命啊！”站在一旁的华清影这时也站出来为至阳神王求情道：“夫君，至阳前辈对此确实不知情，先前也早已经答应退婚了。”见华清影也替至阳神王出言求情，于是陆晨大手一甩，便像抛垃圾一般将他甩飞。罢了，既然娘子都替你出面求情，那便饶你一条狗命。日后若敢在旁人面前提及此事，休怪本神灭了你的至阳神殿。语气中充斥着无上威严的霸道。是，这件事在下一定将其烂在肚子里。说罢，至阳神王如释重负，旋即头也不回地逃离此地，生怕陆晨反悔一个手指头将他给灭了。将至阳神王放走后，陆晨又转头看向无定神帝。这个家伙先前来势汹汹，竟欲想出手灭掉整个洛天神国，陆晨绝不可能轻易放过。于是只听陆晨神色戏谑地对着无定神帝开口道：“本神给你2个选择，一是认本神娘子为主，在洛天神国为奴10万年，10万年后放你离去；二就是直接死在这。”话音刚落，陆晨一丝创世神威从体内散发而出，恐怖的力量令诸天震荡，仿佛天地也无法容纳这股力量，下一秒就要因此而灭世。面对陆晨给出的2个选择，无定神帝当即气得脸都绿了。他堂堂神帝强者，名震东神域，怎可放下尊贵身段，当洛天神国的一个卑微的奴仆？无定神帝冷哼一声回应道：“哼，士可杀不可辱，本帝宁死不屈。但你可别忘了，这里是众神之界，我若是被杀，天庭定不会放过你。你即便再强，还能独自一人战过12诸天，还能强过昊天天尊。如今天庭虽说隐隐有些颓势，但再怎么说也还是众神之界明面上的统治者。”无定神帝打定了陆晨绝对不敢招惹天庭，于是故作一副宁死不屈的模样。但这话一出，却成功将陆晨给当场逗乐了。天庭12诸天，昊天天尊，笑话！前几日的3000道州大战，本神一人斩杀天庭无数神灵，那前来的盘元古神不也在本神面前连个屁都不敢放？至于那所谓的昊天天尊，众神之界当之无愧的第一强者，你问他敢来面对本神吗？此话一出，无定神帝脸上的表情瞬间变得十分惊恐，语气颤颤巍巍地说道：“你就是3000道州的那尊罪神天眼尊神？”关于前几日的大战，无定神帝可是了解了不少来自天庭的内部消息。不仅仅是他，在那一战过后，天眼尊神这个称号更是直接响彻了整个众神之界，如今无人不知。之后天庭更是直接颁布神谕，发出警告，凡是碰见天眼尊神，皆不可将其得罪。能让天庭如此忌惮，并且还对外发出神谕，纵观古今，除开陆晨，并无第二人。什么？他就是天眼尊神？天眼尊神就是那个以一己之力灭杀10方苍蓝界5000真神大军，一言喝退盘元古神的狠人？快走！这等禁忌存在，绝非我等可以议论的。当得知赶来之人正是天眼尊神后，远处的吃瓜群众纷纷一脸震惊，毫不犹豫地提腿跑路了。毕竟天眼尊神的凶名早已传遍众神之界，那可是连当今天尊都忌惮无比的存在。什么？颖儿口中所说的夫君，竟然是那位凶名赫赫的天眼尊神？下方在听到陆晨就是天眼尊神后，只见洛天神主脸上的惊恐一点也不比其他人少。一人屠戮万神的存在，居然是他的女婿。躲藏在暗处的灵统默默地注视着一切，浑身正止不住的在疯狂打战，默默地将心底间对华清影的爱慕死死埋藏在深处，生怕这份爱慕之情暴露。
而不了至阳神王的后尘。怎么，现在知道怕了？本神最后再给你一个选择的机会。陆晨面露狡黠之色，对无定神帝开口说道。无定神帝咬了咬牙，可却依旧难以接受从一位高高在上统治寰宇的神帝强者，而沦落为洛天神国的一介奴仆。哼，天眼尊神又如何？本帝就算是死，也不受耻辱。闻听此言，陆晨不怒反笑，呵呵呵，还真是个硬骨头，不错，有魄力。但是在本神面前，你没得选。陆晨的话锋突然一转，让无定神帝内心隐隐感到有些不安。果不其然，下一秒他就打开了无定神帝的身份面板，并直接修改。叮，修改成功。无定神帝身份：洛天神国的仆从。修改完成的下一秒，无定神帝的眼神一阵变化，旋即他神色无比恭敬地跪倒在洛天神主以及华清影面前。老奴见过主人。见此一幕的洛天神主差点没把下巴给惊掉。堂堂神帝强者，无定神海的绝对主宰者，而今却一脸恭敬地对他俯首称臣。无定神帝的这一举动，同时也让他身后的圣权神王、龙羽神王等一众神王强者瞠目结舌，难以相信眼前所见的一幕。不可能，神帝大人竟真的答应成为洛天神国的奴仆了？圣权神王一脸难以置信地询问道。实在是太荒谬了。龙羽神王一时也不知该说什么好。然而还不等他们一众神王反应过来，却只见无定神帝回头朝他们怒斥道：你们还在等什么？还不赶快过来和我一起拜见主人！龙羽神王、圣权神王等人全都愣在了原地，不知所措。就算如此，可先前一直高高在上的无定神帝，这态度转变、角色的代入也太快了吧，快得简直令人无法接受。一代神帝强者，站在众神之界顶端的无上存在，竟也有为奴的一天。纵观古今，也从未发生过这般荒谬的事情吧。我等参见主人，但无奈碍于无定神帝的实力与地位，龙羽神王他们这些下属也只好满脸憋屈地朝洛天神主跪拜而去。谁能想到事情会因陆晨一人的出现而引来如此剧烈的大反转？夫君，你这手段还是这般坏。对陆晨这般诡异手段司空见惯了的华清影并未露出太多惊讶，反而一脸俏皮地看向前者。做完这一切后，陆晨带着华清影、洛清仙以及九天玄女缓缓落地，站在了洛天神主面前。陆晨见过岳父大人。面对眼前的这位老丈人，陆晨的礼仪还是要到位的。见凶名赫赫的天眼尊神竟尊称他为岳父，洛天神主顿感一阵忐忑不安以及满脸惶恐。不敢当，不敢当，尊神这一礼我可受不起。如今无定神帝臣服于洛天神国，整个无定神海的主宰也彻底变成了洛天神国。对于这一切，洛天神主顿感如梦似幻，不敢相信这一切都是真的。画面一转，天庭依旧是那座熟悉的凉亭之下，昊天神帝闭目养神，盘元古神也端坐在对面。无定神海发生惊变了。这时昊天神帝忽然睁开双眸，语气有些感慨地开口道。面前的盘元古神一脸震惊，连忙追问道：怎么回事？难不成又是邪神入侵无定神海？可是由无定神帝那家伙坐镇，难不成这次来的有邪帝？昊天神帝闻言摇了摇头，不，并不是邪神，而是天眼尊神出事了。他一出事，将来定会搅动风云。一听是天眼尊神，盘元古神眼神直勾勾地盯着昊天神帝，并一脸好奇地询问道：天尊，你可知天眼尊神到底是何等境界，能让众神之界第一人如此忌惮，甚至连与对方碰面而不敢？盘元古神十分好奇陆晨的修为，不过对此昊天神帝却又摇了摇头回应道：具体境界我也不知，但我唯一知道的是若和他对上，我必死无疑。而且修炼至今，我也隐隐有所察觉，似乎混沌永恒也并非修为的顶点，在这儿之上一定还有更加强大的存在，而那位天眼尊神应当达到了那个层次。盘元古神一脸吃惊错愕地看向昊天神帝，难以想象方才那番话是出自眼前这位众神之界第一人之口。天尊的意思是神帝之上还有更强大的存在，而那天眼尊神就达到了那个境界。盘元古神咽了咽唾沫，无比艰难地开口试探性询问道。昊天神帝沉吟片刻，点了点头，不错，这是我所修炼的天道法则隐隐感知后的结果。昊天神帝主修的乃是天道法则，能够探知过去与未来，世间所有因果皆逃不过其法眼，因此也被世人尊称为天道神帝。但偏偏陆晨的因果他无法参透，甚至在天道规则中都不存在这么一个人，宛若超脱于六道之外，不在天地法则的束缚之中。我先前与他有过对峙，原以为他与天尊也同处于混沌永恒之境，如今看来此人当真是深不可测。依天尊看法，将来众神之界与邪灵界开战，此人是否会站在天庭这一边？若有了此人加入，恐怕邪灵界也不再成为隐患。盘元古神再次询问道。然而对此，昊天神帝也拿捏不准，摇了摇回应道：我与他连面都没见过，又怎能揣测其心思？如今也只能寄希望于他是在站在天庭这边，否则一旦邪神再次入侵，那恐怕对众神之界来说将会是灾厄。这期间还请古神以我的名义对天庭诸神加以重申，切勿不可招惹天眼尊神。闻言，盘元古神点了点头，旋即若有所思的呢，难道也不知这无定神帝如何得罪了这尊瘟神？这下无定神海可就要彻底热闹起来个。昊天神帝则暗含深意的补充道：恐怕不止无定神海，
接下来苍蓝神帝只会更焦头烂额，十方苍蓝界的天要变了。不过也好，近年这些老家伙仗着资本倚老卖老，隐隐有想要脱离天庭掌控的痕迹，正好让天眼尊神灭一灭他们的威风，而我天庭只需做官这场风云即可。盘元古神深感赞同，还是天尊眼光长远，甚是高明。画面一转，东神域十方苍蓝界至尊海殿内，苍蓝神帝高坐主位之上，下方一众神王高层被紧急召唤而来。自3000道州大战落幕，传回苍蓝神帝分身、怒天苍冥两大神王以及5000真神大军被灭的惨败消息后，整个十方苍蓝界皆弥漫着严肃恐慌的气氛。来人，将玄蓝神王给本帝带上来！苍蓝神帝沉声命令道。随后，一道满目疮痍、浑身被种下诸多禁制的身影被拖进至尊海殿内。这位被折磨得不成人样的男子，正是当初帮助洛清仙逃走的玄蓝神王。呵，尊上，这是要杀我？尽管来便是。玄蓝神王目光直勾勾地盯着上方的苍蓝神帝，眼神中丝毫没有任何胆怯之意，更没有对神帝应有的敬重。大胆，玄蓝，你竟敢对尊上无礼！坐于一旁的诸位神王强者皆怒不可遏地看向玄蓝神王，并呵斥道。不过苍蓝神帝却并未露出恼怒，反而抬手制止了众人，旋即缓缓开口道：玄蓝，那你好歹也跟随了本帝数十万年，当初你竟敢忤逆本帝，现如今可知罪否？面对苍蓝神帝的询问，玄蓝神王面露不屑地回应道：算本王这数十万年都瞎了眼，竟没看穿你原本面目是一个拿妻女血祭来提升修为的卑劣小人。你将本王从狱刑中唤来，想必是想让本王当做挡箭牌吧？你恐怕做梦也料想不到，清仙丫头能找到一个令你也感到恐惧的靠山吧？你这是自食恶果！你以为天眼尊神会吃这一套？简直是痴人说梦！在狱中，玄蓝神王也从负责看守他的狱卒下人口中听说了3000道州大战的消息，而今众神之界何人不知此事？话音刚落，一道恐怖骇人的威压从上方倾泻而下，玄蓝神王当即双膝跪地，被当场镇压。十方苍蓝界中从未有人胆敢如此当面挑衅于他。苍蓝神帝嘴角微微抽搐，极力压制着满腔怒火。好，甚好，本帝倒要看看这丫头敢不敢带人杀回来。然而这话才刚说出口，殿外便传出了一道冷漠威严的声音：苍蓝神帝，给本神滚出来！神音裹挟着万千雷霆，在平静的至尊神海上掀起一阵阵滔天巨浪。只见陆晨单手搂着洛清仙，身后9天玄女跟随，浩荡天威笼罩整个十方苍蓝界。没想到打脸时刻来的居然这么快，苍蓝神帝只觉得脸上传来火辣辣的疼痛感。十方苍蓝界众神听命，随本帝一同御敌。苍蓝神帝一把抓起地上的玄蓝神王，身形一闪出，现在了陆晨面前。一声令下，十方苍蓝界的近20位神王以及3万真神、10万半神的神灵大军紧跟其后。与此同时，无数座庞大的阵法也一同爆发神芒，恐怖的气势盖压苍穹，在无尽星空中掀起一阵阵风暴。天眼尊神，你当真以为十方苍蓝界无人了吗？苍蓝神帝手指曲点，身后数以万计的神灵凝聚神力，足以灭世的恐怖能量凝聚而出，令虚空尽数坍塌。本神就是欺你无人，你又能奈我何？陆晨眼眉一挑，话语中充斥着不屑。啊！猖狂！下一秒，暴怒的苍蓝神帝左手十方结缘剑，右手苍蓝木天图爆发盖世之威。这2件神器乃是十方苍蓝界真正的底蕴，传闻斩杀过神帝级别的强者。苍蓝木天图朝陆晨镇压而去，十方结缘剑斩出惊天动地的剑气，数以万计的神灵也凝聚出潮汐神力。夫君小心！对于这2件神器的来历，洛清仙可是十分清楚，旋即面露担忧之色。单单只是这2件神器所爆发的余威，都能让神王强者不寒而栗。然在陆晨面前却依旧不够看，只见他脸上挂着云淡风轻的笑容，创世神力在指尖流转。陆晨屈指一点，创世神力化作一道指芒，瞬间洞穿时空而去。创世神的神力远远凌驾于这个位面之上，就算是神帝也无法与之抗衡。指芒以摧枯拉朽之势洞穿而去，在苍蓝神帝不可思议、无比惊恐的眼神中，2大神器以及神灵大军所爆发而出力量顷刻间被瓦解，而他手中的十方结缘剑以及苍蓝木天图在这一击之下，竟如纸糊般被生生毁去。就这，陆晨邪魅一笑，朝苍蓝神帝看去。扑哧，这怎么可能？2件神器被毁，苍蓝神帝也遭受反噬，猛地一口精血喷出，神血挥洒星空。不仅如此，在他身后的神灵大军也损失惨重，3万真神只剩下不到1000，10万半神更是死伤殆尽，甚至连神王强者都陨落了10位。这还仅仅只是陆晨的随手一击。见此一幕的苍蓝神帝心都在滴血，陆晨这一指完全毁掉了十方苍蓝界所有底蕴，侥幸存活下来的神王强者完全被死亡的阴影所笼罩，一个个脸上皆写满了惊恐。他们也修行了数百万年，何曾见过有如此强大的修士？面对十方苍蓝界所有神灵的合力一击，仅用一指就抵挡了下来，还顺杀了数十万神灵。怪物，怪物，他简直是怪物！快跑，快跑，快跑啊！因此，不少修炼上万年的神灵当场道心破碎，意识崩溃，沦为疯子。其余活下来的神灵战意全无，甚至神王强者带头逃跑。
哼，本神这尔等走了吗？可陆晨可没打算放过这里的任何一人，他冰冷的眼神朝前方一瞪，下一秒，所有侥幸存活下来的神灵，无论是半神、真神，亦或者神王，皆被一股无形之力抹杀，化作粒子尘埃。不可能！面对如此攻击，就算谥号天天尊来了，也不可能如此轻描淡写的接下。你到底是何人？苍蓝神帝双目猩红，看向陆晨的眼神中充满了惊恐，导致浑身止不住的开始颤抖了起来。仅用一息时间，不但破开2大神器以及数十万神灵的联手，而且还瞬间将他身后的所有神灵屠戮殆尽。当世第一人昊天神帝也绝不可能做到。与此同时，坐镇天庭的昊天神帝、盘元古神两人也利用强大神识将这一幕尽收眼底。咕噜，盘元古神不禁背后发凉，额头冷汗直流，连昊天神帝的手指也难以察觉地颤抖了起来。毕竟先前陆晨屠戮数十万神灵的场面实在太过吓人，此人太过恐怖，若是心善则诸天永安，若是力则魔神陆氏万万不可招惹。昊天神帝语气颤抖地说道。两人还未从方才的惊恐中缓过神来。过了良久，盘元古神接了一把额头上的冷汗，表示道：幸亏当初在3000道州没和他产生冲突，否则我现在脑袋早搬家了。回想起几天前与陆晨对峙的画面，盘元古神就一阵胆寒。若是那时他态度稍微拽了那么一丁点，摆出12诸天的架子，下场定不会比十方苍蓝界的诸神好到哪里去。两人这才意识到，天眼尊神是比邪神更加恐怖的境界存在。画面再次回到十方苍蓝界，被苍蓝神帝挟持住的玄蓝神王也被眼前一幕所深深震惊了，心底暗想：青仙侄女这是上哪找来的夫君？气度非常不错，实力也是逆天了一点。随陆晨一同跟来的玲珑仙子、瑶琴玄女、青霜玄女、火凤仙子众女此刻亦十分惊讶，一张张红唇张开老大，都能赛下一整颗鸡蛋了。九天玄女虽说对陆晨的实力有一些了解，但实在没能料想到竟恐怖如斯，一指一个念头便屠戮万神，甚至连身形都站在原地，丝毫未动。老家伙放心，本神不会就这么轻易杀了你的，这样实在太便宜你了。陆晨轻描淡写的表示道。闻言，苍蓝神帝发出一声狂笑，哈哈哈哈！想杀本帝，本帝便让他一同陪葬。说罢，苍蓝神帝回头反手一把掐住了玄蓝神王的脖子。玄叔，不要！洛清仙见状，顿时花容失色。苍蓝神帝脸上露出一抹诡计得逞的笑容，哈哈哈！乖女儿，想必你也不舍得让这老家伙与为父一同陪葬吧？那就快让天眼尊神放过为父，并对道心发下毒，是不可伤为父分毫。面对此等局面，玄蓝神王则看向洛清仙释然一笑，呵呵，和清仙丫头，没想到一转眼你都长这么大了，能见到如今你携手如此强大的眷侣归来，玄叔已经很满足了，以后也可以放心了。所以不要管玄叔，出手杀了这个猪狗不如的老贼。说完，玄蓝神王又转头看向陆晨，这位天眼前辈，还请多多照顾清仙丫头。交代好所有遗言后，玄蓝神王没有一丝一毫的犹豫，当即意念一动，选择自爆神魂。疯子，你这个疯子！遭受重创的苍蓝神帝一时根本无法压制玄蓝神王的神念，于是脸色大变，并怒骂道。不远处的洛清仙两行清冷从眼角滑落而下。玄叔！就在玄蓝神王即将自爆之时，陆晨再次屈指一点，时空竟在此时忽然静止了下来，而玄蓝神王体内自爆的能量也被压制了下去。这怎么可能？苍蓝神帝感应到身体完全动弹不了分毫，一时惊恐万分。玄蓝神王也趁此时机被陆晨救下。哼哼，这点手段就像威胁本神，你倒是很有想象力。身为创世神的陆晨，别说一念令时空静止，就算玄蓝神王真的自爆陨落，他也能从时间长河中将他给拉回来。这玄蓝神王也感到十分惊讶。玄叔！洛清仙见玄蓝神王终于脱困，于是连忙上前动用生命法则之力，将他身上的创伤治愈。玄叔，当初你为了救下清仙，在这些年受尽屈辱折磨，这份大恩清仙誓死难忘。玄蓝神王则欣慰一笑，打趣道：哈哈，亏你这丫头还记得来救你玄叔，没想到这才过了短短数百载，你这妮子修为竟然达到了神王之境，这么快就赶超玄叔了。感应到眼前洛清仙身上所散发而出神王威压，玄蓝神王不由感叹一声。洛清仙闻言，长长的睫毛扑哧扑哧闪烁着，一双杏眸瞥向身旁的陆晨。清仙哪有这般天赋？这一切都全仰仗于夫君。旋即他满脸含羞待放地向玄蓝神王介绍起了陆晨。玄蓝神王目光也转向了陆晨，内心涌起一阵复杂，当即拱手作揖道：天眼尊神之名如雷贯耳，多谢尊神前辈出手相救。说罢他便欲要弯腰行礼，不过却被陆晨及时拦下。玄蓝神王既为娘子的长辈，这一声前辈我可担不起，举手之劳而已，何须挂齿。当年娘子幸得玄蓝神王相助，这才得以逃脱，应当是本神感激才是。话音刚落，陆晨打开了玄蓝神王的修为面板，并修改。叮，修改成功。玄蓝神王身份是方苍蓝界神王之一，洛清仙的叔父，修为神帝，天使无中。顷刻间，一股无边的庞大能量涌入玄蓝神帝体内，数百万光年内的天地法则在同一时间沸腾了起来，还有无数恒星陡然迸发出强烈的光芒。这股力量，我
我这是突破神地了。玄蓝神帝不断打量自身，一股鼓足以毁天灭地的法力波动在指尖肌肉中流转而开，仿佛一指便能洞穿一片星系团。这难道是尊神所为？过了许久，玄蓝神帝这才从如梦似幻的震惊中清醒了过来，神情无比错愕惊讶地看向陆晨，并试探性的小声询问道。陆晨嘴角一勾，露出一抹浅浅的笑容。当初你帮娘子脱困，这便算当做一点点投资回报吧。一旁见此一幕的洛清仙内心不由一暖，玉手主动挽起了陆晨的胳膊，眼眸如月牙弯弯，深深地凝望后者。下一秒，陆晨不再废话，伸出大手拍向苍蓝神帝的天灵盖。不要杀我！在苍蓝神帝惊恐的目光下，他的肉身瞬间被拍成血沫，神灵物质散落于虚空之中。不过先前陆晨说过，可不会让他就这么轻易的死去。紧接着，无尽的混沌、黑暗、灰烬、生命等数10种法则之力在陆晨掌间凝聚成一道漆黑的棺椁。苍蓝神帝的神灵物质被尽数吸入黑棺之中。进入的一瞬间，磅礴的生命法则之力将他的肉身重新凝聚。但还不等他有所反应，一股深入骨髓的剧痛从浑身各处传来。啊呀！一声声凄惨无比的惨叫声从黑棺中传出，黑棺内爬满了由法则之力凝聚而成的蜈蚣、毒蝎、蛇鼠等无数种毒物。这些毒物正疯狂地撕咬着苍蓝神帝的血肉，一股股钻心的疼痛传遍全身。被关押在这狭小的空间内，他的修为被陆晨尽数封禁，但偏偏又有源源不断的生命法则之力修复伤口。哼哼，老贼，万重噬心的滋味如何？放心，待在这黑棺之中，你永远也死不了。陆晨眼神冰冷地看向眼前的黑棺，这口黑棺由他亲自打造而成，就算是当世第一人号天天尊来了，也绝对轰不开。不仅如此，每过10年，酷刑将会轮换一次，其中就有岁月诗。娘子，为夫此番替你复仇如何？可还满意？做完这一切，陆晨深情款款地看向洛清仙。洛清仙不语，只是默默点了点头，扑入了陆晨怀中。至于十方苍蓝界所处的这片星域，为夫顺便也给灭了吧。说罢，陆晨当即抬手，准备将这片由十方苍蓝界所统御的万千界面星球全都灭掉。就在这时，一旁的玄蓝神帝却主动开口请求道：如今十方苍蓝界的所有神灵皆已伏诛，剩下这些万千凡灵皆是无辜的，还请尊神高抬贵手。闻言，陆晨手中的动作停顿在半空，眼神看向怀中的洛清仙，以征求其看法。夫君，玄叔说的对，他们这些凡灵都是无辜的，夫君不要将他们牵扯进来。洛清仙柔声说道。见他都这么说了，那陆晨也自然没有了动手的打算，于是便停下了手中的动作。在陆晨以及洛清仙的示意之下，今后则由玄蓝神帝统御十方苍蓝界。天庭，昊天神帝、盘元古神两人面面相觑，脸上的神情皆十分精彩。两人同样亲眼目睹了先前陆晨强行将玄蓝神帝的修为提升至神帝，陆晨所展现而出的逆天手段再一次震惊了两人，并且比先前所带来的震撼还要强烈无数倍。天眼尊神定然达到了神帝之上的无上境界，恐不如斯。盘元古神嘴边呢喃道。昊天神帝一边收拾散落在地上的棋子，一边连忙收回了神识。众神之界的天恐怕是要彻底变了。陆晨的出现已经完完全全颠覆了这方世界的戒律法则。十方苍蓝界，只见大仇得报后的洛清仙独自一人来到了他两座墓碑之前。母后，妹妹，清仙终于替你们报仇了。望着眼前的两座墓碑，被血祭的两人化作了岁月诗，想到他们生前所遭遇的折磨，洛清仙眼角不禁流下2行伤心的泪水。这一幕皆被悄悄跟来的陆晨尽收眼底。娘子，陆晨缓步走上前，大手轻轻拍了拍洛清仙的香肩，并说道：其实为夫还能将他们救回来。此话一出，正在抽泣的洛清仙娇躯猛地一颤，连忙回头看向陆晨，语气无比激动地询问道：夫君此话当真？陆晨轻轻一笑，点了点头。可是母后和妹妹都已经逝去数百载了，生前还被血祭炼成了岁月诗，就算利用轮回法则之力，也难以扭转生死，恐怕如今都已经轮回转世了。洛清仙面露挣扎之色，红唇轻启，说出了内心深处的不解，但对此陆晨只是微微一笑，并未做出解释。娘子尽管看好了便是。何为创世神？乃是创世之先天神灵，缔造世间万物法则的无上存在。世间之法则也不过是陆晨的万物罢了。话音刚落，只见陆晨眼神一凝，意念一动，那充斥着无比玄奥道蕴的创世神力迸发而出。这还是陆晨第一次动用这般规模的创世神力。下一秒，伴随着轮回、时间、生命、死亡法则的倾倒，周遭的时空正在发生极度的扭曲。在洛清仙无比惊讶的目光下，两句浑身干瘪狰狞的岁月诗出现在眼前，而一缕缕创世神力尽数没入其中。不消片刻的功夫，两句岁月诗干瘪的表面脱落，被白皙细嫩的肌肤所取代，浓郁的生机焕发而出。洛清竹，性别女，身份十方苍蓝界二公主，洛清仙的妹妹，修为圣王，好感度夏晴岚，性别女，身份苍蓝神帝之妻，洛清仙的母后，修为上位真神，好感度。片刻之后，洛清竹、夏晴岚两女缓缓睁开了紧闭的双眼。母后，妹妹。见状，洛清仙无比激动地扑向了两女，
眼角不断有欣喜的泪水滑落而下。青仙姐姐。洛青竹、夏晴岚两女面面相觑，低头看向倒在怀中哭得梨花带雨的洛青仙，一时满头雾水。母后，妹妹，你们能回来实在是太好了，青仙真的好想你们。洛青仙一边激动地说着，一边拥抱的力度不由得紧了紧，生怕这一切都是幻梦，会随意化作泡影而再次消散。等等姐姐，司我和母后不是被父亲。洛青竹用力揉了揉脑袋，数百年前的记忆在脑海中一闪而逝。一旁的夏晴岚意识也一阵刺痛，也回想起了数百年前被苍蓝神帝血祭之事。两人皆是陆晨动用创世神力强行从时间长河中拉回来的。由于横跨了数百年的时间，两女受到了一丝时间轮回之力的反噬。不仅如此，陆晨在复活两女之时，考虑到他们生前曾遭受过岁月诗的折磨，于是便悄悄将那段从洛青竹、夏晴岚两女记忆中抹除了去。岁月诗的折磨太过惨绝人寰，若不这么做，恐怕他们复活后也会精神崩溃，沦为痴呆。因此两女这才留下了一点点后遗症。闻言，洛青仙这才努力平复了激动欣喜的心情，于是指向身后的陆晨，滔滔不绝地向两女解释并介绍道：母后，妹妹，如今已经过了数百年了，是夫君动用逆天神通将你们救了回来，而且在这之前，夫君还亲手替我们报了仇，将那该死的贼好折磨了一番。然而待洛青竹、夏晴岚回过神后，与他期待中的久别重逢不同，两女尖叫连连呀！只见洛青竹、夏晴岚俏脸无比羞红，当即慌张无措地用玉手遮住春光。此刻洛青仙也忽然察觉到两女不着寸缕，白皙的玉肌如一块完美无瑕的美玉，令人挪不开眼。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淡淡的清香。陆晨不假思索地用几声咳嗽以掩饰尴尬。可这也是秘术的后遗症之一，我什么都没有看见。没想到这才第一次和丈母娘还有小姨子见面就闹出了一个大乌龙，现场的气氛一瞬间变得无比诡异了起来。洛青仙似乎也察觉到了这一点，连忙从纳戒中取出几套仙裙衣裳。洛青初、夏晴岚两女接过衣裙，便手忙脚乱地快速穿戴好，将那曼妙玲珑、凹凸有致的身段包裹住。夫君，你是不是故意的？在两女穿衣的空隙间，洛青仙凤眸转向陆晨，暗自传音道，不过话中的语气却并无半分责怪之意。面对他的询问，陆晨则表现出一副正人君子形象。怎么可能？娘子，你把魏夫想成什么人了？这绝对是一场意外。况且再者说，以为夫修为的眼中，其实穿不穿衣都没有什么太大区别。以陆晨创世神的修为，只要他想，完全可以一眼透过衣物追溯本源。洛青仙在听到这话后，俏脸不由染上一片红晕，也不由用的玉手往致命要害遮盖而去，欲说还休地看向陆晨。夫君，你对上陆晨那不加掩饰直勾勾的眼神，他此刻只觉得浑身一阵不自在。都老夫老妻了，又不是没看过。陆晨贱兮兮地轻笑一声，两只眼睛放着贼光。就在两人打情骂俏之间，洛青竹、夏晴岚两女已经忙慌中穿戴好了衣物。听完洛青仙的讲述后，母女俩这才清楚事情的所有经过。夏晴岚神情复杂，混乱的思绪乱作一团，心中百感交集，感叹万千的同时，莲步轻移走到陆晨面前：此等大恩，我们母女日后必涌泉相报，誓死不忘。在得知是陆晨带洛青仙归来，并亲自为后者报仇雪恨，事后还顺便将他们复活，夏晴岚顿时对陆晨感激涕零，旋即连忙向后者微微欠身。面对眼前这位风韵犹存的丈母娘，陆晨哪能受理，于是连忙上前将她扶起。太水不必如此，我既与青仙成婚，关于他的大仇，我又怎能坐视不理？一旁的洛青竹也从麻木震惊中缓过神，也开始用他那双清澈的秋眸开始暗自打量起陆晨清秀俊朗的轮廓，心底不禁泛起嘀咕：这位姐夫生的这般俊，而且这般年轻就能修成了神帝，还能轻松打败父亲，为姐姐报仇，如此天纵之姿，恐怕纵观古今也无人能与之比肩了吧？姐姐能找到这样的姐夫，真是幸运呢。一时之间，怀春的少女眼眸暗送秋水，一颗芳心不经意间怦然悸动。但很快，洛青竹就为方才内心的想法而感到羞耻，俏脸滚烫的连连摇头：呸！洛青竹啊，洛青竹，你在想什么呢？一旁的洛青仙似乎察觉到了妹妹的异样，于是颇感无奈地看向陆晨。倒想来也是，陆晨古龄不到20，站在众神之界顶端的神帝强者，在他面前都不过蝼蚁。纵观古今的天之骄子，更是在他面前成了一个笑话。如此出众的男子，恐怕换做任何少女都会忍不住怀春吧。抛开内心的羞人想法后，洛青竹也连忙走到陆晨跟前，一双眼眸柳叶弯弯，并伸出一双白皙光滑的玉手：姐夫好，我叫洛青竹，姐夫的大恩，青竹永世不忘，将来定涌泉相报。少女与她姐姐清冷的性子截然相反，是那种十分活泼灵动的类型，声音也极为清脆悦耳，只要一出声，仿佛空气中都弥漫着甜甜的气息。举手之劳而已，妹妹不必挂怀。望着眼前活泼灵动的洛青竹，陆晨也是毫不避讳地伸出大手，与她白皙的柔意握了握。而目睹这一切的洛青仙却面露怪异之色，特别是听到妹妹要涌泉相报之时，俏脸的神情更是异常精彩。复活归来的夏晴岚、洛青竹在洛青仙的带领下重回了一趟至尊海殿。经过先前陆晨的一番大屠戮，
如今的至尊海殿可谓是空无一人。之前十方苍蓝界的万千神灵全都化为了乌有，还是第一次见到如此空旷冷清的至尊海殿。夏晴岚环顾四周，心底不知为何一阵空落落的。经此一役，恐怕十方苍蓝界就要就此没落了。走在前方的洛清仙红唇轻启，开口说道：“母后，如今十方苍蓝界可是由玄叔统领，并且在夫君的帮助下，玄叔已经晋升为神帝。有玄叔坐镇，还有背后夫君的威名震慑，放眼众神之界，应该也没有任何存在胆敢招惹。”在得知陆晨竟能助他人将修为提升至神帝，洛青竹俏皮的大眼睛眨巴了两下，看向前者的眼神中满是崇拜之色。什么？姐夫居然这么厉害？姐夫，能不能给青竹也提升一下修为啊？说罢，只见少女便伸出两只玉手，拉起陆晨的胳膊，并一脸期待地看向陆晨。夏晴岚闻言，蹙眉一皱，连忙对洛青竹呵斥道：“青竹，不可无礼！”但对此陆晨却毫不在意地轻轻一笑：“此无不可。”丁。修改成功，洛青竹修为神帝天使无终，洛清仙修为神帝乾坤无量。陆晨还顺便将洛清仙的修为面板也修改至神帝之境。话音刚落的刹那间，一股无边的天地之力汇聚于两女体内，同时方圆数千万光年的恒星骤然爆发璀璨的神芒，好强大的力量！青竹，这是突破神帝了！哇，姐夫真是太棒了！洛青竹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感知，当即兴奋的一把环抱住了陆晨的虎臂，亲昵的挽着。玉风如荷塘面尖尖出露，亲昵地靠在陆晨的胳膊上，陆晨顿感一阵柔软细腻，他又喜获一个小迷妹。咳。见此一幕的洛清先连忙咳嗽了几声提示，反应过来的洛青竹俏脸一红，如宣纸上晕开一朵朱砂，美轮美奂。惊醒间立刻松开了玉手。另一边，身为母亲的夏晴岚将女儿的反应尽收眼底，嘴角不由一勾，露出一抹姨母笑。见气氛再次陷入到了诡异之中，洛清仙转移话题道：“母后，妹妹，当初若非是玄叔拼死相护，青仙都还不一定能够成功逃出十方苍蓝界。若是没有玄叔，青仙逃出十方苍蓝界，也遇不到后来的夫君。”夏晴岚点了点头，叹息一声：“哎，以你父亲的性子，恐怕你玄叔这束白仔所受的酷刑难以相信。只恨当初母后没有早点发现你父亲的阴谋，这才酿成了悲剧。”闻听此言，洛清仙、洛青竹两姐妹深深地低头回应道：“母后这又怎能怪你呢？”见状，陆晨也十分识趣地离开了，留给母女三人独处的空间。而离开至尊海殿后，他自然找来了令他心最神秘的九天玄女。翌日，陆晨从温柔乡中醒来，空气中清香扑鼻，瑶琴玄女、玲珑仙子、火凤仙子等人皆气吐幽兰，满脸疲态。刚找过来的洛清仙见此一幕，当即又气又恼，但又生怕被迫加入，只好独自生闷气。待日上三竿之时，陆晨这才依依不舍地离开温柔乡。臭夫君终于舍得起来了。不料陆晨离开了九天玄女的温润，一只玉手便掐在了他的腰间。循声看去，只见洛清仙正一脸幽怨地看向他。嘿，娘子不是刚和亲眷重逢，昨晚不好打搅吗？陆晨挠了挠头，试图辩解道。哼！气不过的洛清仙将头扭过一边去，腮帮子高高鼓起。花心大萝卜夫君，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内心的想法。昨日盯着青竹的眼睛都放着贼光呢。自从回到十方苍蓝界，大仇得报后，洛清仙一改往日的清冷，如今十分罕见地对陆晨撒起了娇。然而面对这话，陆晨则连连否决道：“娘子这可太冤枉为夫了。为夫虽说喜欢吃姐妹盖饭，但也不是那种看见美女就走不动道的人吧？”洛清仙侧目望去，语气沉吟，反问道：“难道不是吗？”闻言，陆晨嘴角抽了抽，旋即转移话题，目光瞥向远处的星空彼岸。“娘子，接下来一段时间你就待在十方苍蓝界吧，为夫还有一些事情需要去处理一下。”此话一出，洛清仙收起幽怨的神情，不禁打趣道：“哦，又有哪个倒霉蛋要倒大霉哥？”这些天，洛清仙对陆晨有了更为直观的了解，并也得知了后者真实修为尽是创世神。创世之神，放眼众神之界，根本无人能够对陆晨产生一丁点威胁。所以在听到陆晨要离开时，洛清仙一点儿也不担心，反而感叹是哪个不长眼的势力要倒大霉。呵，这还得多亏了娘子，若非先前看到你们母女团聚的画面，为夫恐怕真要错过点什么。陆晨目光眺望的方向，真是坐稳当今东神域第一把交椅的七界圣府。画面一转，遥远星河之外，七界圣府。作为东神域第一势力，七界圣府坐拥七大超大星河，其中神灵无数，更是拥有3位神帝，神王强者拥有50之数，旗下真神数不胜数。只见一男一女两道身影，此刻正依偎在凉亭之下。子恒，前不久传回消息，3000道州大战已经结束了。其中那名女子雍容华贵，脸上写满一副岁月静好的模样；那名男子则身材壮硕，长相俊逸，脸上棱角分明。陆子恒闻言，神情瞬间变得激动了起来，于是连忙询问道：“然后呢？七界圣府那边可有传回一些关于晨儿的消息？”由于两人处于被软禁的状态下，很难接受到外面的消息，因此大战过去数日，而今才得知。面对陆子恒的询问，云柔摇了摇头回应道：“并没有传来一丝关于晨儿的消息。我特意询问过父神，但父神却刻意隐瞒，对此只字不提。”陆子恒满脸担忧之色，
旋即猜测道：“该不会是辰儿真的出什么事了吧？当初可是听说连苍蓝神帝都被惊动，前往了3000道州，后面甚至连天庭的12诸天之一的盘元古神也赶往而去。3000道州区区一个下位面，又怎能承受得住神帝的威压？哎呦，都是我没用，当初没有实力保护你们。”说罢，陆子恒面露痛苦之色，满脸懊悔。云柔亦满眼心疼地抱住了陆子恒，并柔声安慰道：“夫君何出此言？没错，两人正是陆晨的双亲。数十年前，云柔身为7界圣府9曜神帝的儿女，乃是响彻诸天宇宙的神女，其追求者多到能排满整个7界圣府。因为天赋容貌出众，又加上7界圣府神帝之女的身份，云柔早早与天庭战神卞庄定下了婚约。但好巧不巧的是，当时邪神动乱，入侵了7界圣府所在的星河，大战瞬间引爆了整个东神域。在诸神混战之中，云柔被邪神重创，从而逃到了3000道州，就昏死了过去。是当时出外的陆子恒恰好路过，并出手救下了他。但醒来后的云柔却失去了所有的记忆，关于她是7界圣府神帝之女，与战神卞庄有婚约之事全都想不起来了。于是后来的两人在相处之中一见如故，便私定了终生。没多久就在陆家举行了婚礼。又在数年之后，云柔诞下一子，并取名陆晨。不过刚诞下陆晨的与此同时，7界圣府之人已经找寻了过来。7界圣府之人利用神通秘法恢复了云柔的所有记忆。云柔得知他的身世后，立刻慌了心神，慌乱的不仅仅只有他，9曜神帝更是捏了一把汗。毕竟云柔先前已经和战神卞庄有婚约在身，而如今却记忆全是嫁给了陆子恒。若是此事传入天庭耳中，战神卞庄得知自己被人戴了绿帽子，还不得直接杀穿3000道州。战神卞庄可是同样位列12诸天之一，与盘元古神齐名的神帝强者。9曜神帝内心也同样担心会因此事而遭到天庭的打压与报复，于是决定带走云柔和陆子恒。被抓回7界圣府的两人一直被9曜神帝软禁在此。在天庭那边，9曜神帝则谎称云柔已经在数十年前的诸神混战中陨落而亡。随后得知这件事的战神卞庄也就不了了之。辰儿若是还活着，恐怕现在都以为我们已经死了吧。陆子恒苦涩一笑，心底十分内疚。若是他有能够与战神卞庄以及天庭相抗衡的实力，那么他们早就可以团聚了。当初9曜神帝为了防止事情败露，直接灭杀了所有知晓此事的7界圣府以及陆家之人。为了不让陆晨以及陆家其余族人遭受牵连，于是陆子恒、云柔两人只好假死退局，以保全他们安然。夫君别说了，这一切只能怪命运的捉弄。云柔再次轻声安抚道。就在两人互相依偎在一起时，凉亭之外的结界屏障却忽然发生了一阵异样。只见一位中年男子穿过结界屏障，此人乃是9曜神帝的亲卫之一天狼神王，也是为数不多知晓云柔还活着的人之一。属下参见神女殿下。见到两人后，云柔赶忙与陆子恒分开，并急切地询问关于3000道州的事情。天狼神王可是有了什么消息？对此，天狼神王却摇了摇头，表示道：“不是云霄殿下出事了。”闻言，云柔俏脸一白，急忙追问道：“霄儿他怎么了？”天狼神王口中所说的云霄，正是两人诞下的次子，也是陆晨的亲弟弟。只不过9曜神帝从未真心认可过陆子恒这个女婿，于是次子变为云姓。云霄也一直被9曜神帝带在身边，对外以师徒相称，悉心培养。毕竟再怎么说，云霄体内也流淌着神帝血脉。而至于身在3000道州的陆晨，9曜神帝并非没有关心过，只是唯恐当时将其带回会引起天庭怀疑。面对云柔的追问，天狼神王解释道：“云霄殿下前不久独自一人前去坠魔谷历练，回来时便身中魔毒，此魔毒须以至亲之人换血方可解。神帝陛下特令属下前来唤陆子恒前去解毒。”听到这话的云柔立刻知晓了其中深意，于是站起身说道：“我也是霄儿的至亲之人，我去。”说罢，云柔便欲要起身，但却被天狼神王制止。神帝陛下点名指信，必须由陆子恒前去，还请神女殿下勿怪。云柔十分了解9曜神帝的秉性，哪能不清楚他这话背后的深意。9曜神帝身为堂神帝强者，区魔毒想解还不是挥手之间的事情。之所以这么做，非要陆子恒前去解毒，无非是想借此之手来抹除他这个潜在威胁。以陆子恒的浅薄修为，一旦换血解毒，必死无疑。9曜神帝为人谨慎，做事从来都是滴水不漏。他深知陆子恒的存在始终是一根刺，若是不小心露了根脚，被天庭察觉，恐怕7界圣府将会遭到前所未有的打击。云柔还想辩解，可却被陆子恒伸手拦了下来。娘子，躲不掉的，能够为了救霄儿死，我死而无憾。陆子恒十分清楚这一天迟早要到来，索性表现出十分洒脱。说罢，他便跟着天狼神王离开了这里。子恒眼睁睁看着陆子恒去送死，云柔内心就痛万分，但有禁制阻拦，他根本无力反抗。画面一转，9曜神殿大殿之内，只见一位面相古板、神情不微自怒的中年男子高坐于尊位之上，而下方正躺着一个面色发白、浑身遍布毒纹的年轻男子。启禀神帝陛下，陆子恒已被带到。殿外，天狼神王领着陆子恒一脸恭敬地向殿内的9曜神帝禀报道：“让他进来吧。”一道冰冷且自带威严的声音从里边而传来。下一秒，
陆子恒怀着忐忑的心情迈入大殿之中。晚辈陆子恒见过九曜神帝前辈，抬头看向上方的九曜神帝，即便是其无意识中散发而出的气息威压，都险些令陆子恒喘不过气来。于是强顶着莫大的压迫感，陆子恒朝上方拱手作揖道：“哼哼，气度倒是不错，不过实力便是太弱了。”自陆子恒从大殿外走近，九曜神帝连一个正眼都没有瞧上他一眼，当即开门见山道：“小儿身中魔毒，想必你也从天狼神王口中得知了。接下来要做些什么，也不用本帝多说了吧？”闻言，陆子恒缓步走到了云霄面前。萧儿，他伸出手摸了摸云霄的脸庞。自云霄出生的那一刻起，之后父子俩连一面都没有见过，甚至就连云霄他自己都不知晓他还有这个父亲。一直以来，九曜神帝都对云霄谎称是被收养而来，所以一直被瞒在鼓里。如今终于见到亲生儿子，陆子恒不由一阵心酸感慨。你应该明白，当初若不是柔儿被邪神重创，失去记忆，否则就算你将他救下，他也绝不可能看得上你。身为区区一介下界蝼蚁，有些东西注定是你们无法触碰的禁忌。现在唯一摆在你面前的，就是用你的命去救回你的儿子。九曜神帝冰冷刺骨的话传入陆子恒的耳边，令他久久感叹一声命运的不公。但为了救回云霄，下一秒陆子恒毅然决然地开始施展起了换血秘法。坐在上方的九曜神帝目光波澜不惊，如九幽寒潭般不动声色。不过就在秘法施展到一半之时，异变却又陡然发生。只听殿外忽然传来天狼神王慌乱的声音：“启禀神帝陛下，盘元古神、战神变装前来拜访。”什么？九曜神帝古井无波的神情也骤然惊变，噌的一下从位置上站了起来。特别是听到其中一人还是战神变装后，更加诧异慌乱。快，你给本帝藏起来！于是九曜神帝也顾不来许多，当即打断了换血秘法，大手一挥，将陆子恒甩到一边，并在其身上布下一道隔绝神识的禁制。刚做完这一切，一道沧桑的神音便传来：“九曜老弟，多年不见，可别来无恙。”话音刚落，周遭法则一阵悸动，两道身影如两道白驹般划破空间，来到了大殿之内。原来是古神老兄，变装战神前来拜访，老夫有失远迎，还请勿怪。见此，九曜神帝只好硬着头皮上前故作热情的迎接。咦，此人是谁？看样子似乎是身中了魔毒，处于危在旦夕之间。盘元古神立刻就注意到了躺在大殿中的云霄，于是好奇的出声询问道：“九曜老兄，这可是你的后辈子侄？但似乎从未听说过呀。”听到这话，九曜神帝浑身一个机灵，赶忙趁变装还没有用神识探查，将云霄拉到身后，并解释道：“此乃老夫新收的猎徒，前不久好高骛远，竟独自一人前去坠魔谷，这才身中此毒。”了解情况后，盘元古神当即提议道：“哦，原来如此，正好变装最擅长解毒，不妨让他出手救治一番。”此话一出，心虚的九曜神帝立刻冷汗直流，可还区区魔毒而已，何须战神亲自动手？面对盘元古神抛出的致命提议，九曜神帝连连摆手拒绝道，生怕战神变装仔细探查下发现端倪。区魔毒而已，以九曜前辈的本领，又何须变装献丑？变装见状浅笑一声表示道。盘元古神捋了捋胡须说道：“说来也是，倒是老朽唐突了。”为了防止两人目光再次汇集于云霄身上，于是九曜神帝赶忙移开话题，故作认真的询问道：“不知天庭派两位诸天前来拜访所为何事？总不可能是来专程拜访老弟的吧？”不料盘元古神承接回答的同时，又给他挖了一个巨坑：“咱们都多少年的交情了，还不能专程拜访？还有变装，老朽可是记得他差点成了你的女婿。哎，只可惜那该死的邪神入侵，才断送了这番佳话。当年天庭战神变装与七界圣府神女联姻之事，可是传遍整个众神之界的佳话。但直到七界圣府对外宣称，在邪神入侵、诸神混战之中，云柔不幸被邪神击杀，不知引得多少人唏嘘不已。”一旁的变装闻听此言，笑笑不语，不过眼神中却透露出万千思绪，其中更有一丝对邪神的浓烈杀意。九曜神帝彻底无语了，内心不由将盘元古神暗自咒骂了一顿，合着不管他说什么，盘元古神都能将他的话往火堆里推是吧？甚至一时间他都有些怀疑盘元古神是不是知晓些什么。盘元老兄莫要再开玩笑了，接下来还是谈一谈正经之事吧。九曜神帝正颜表示道。见此，盘元古神亦收敛起了玩笑话，脸上的笑容被一抹沉重所替代。九曜老弟，想必前些天有关3000道州大战之事，你也略有所闻吧？九曜神帝闻言不禁一阵头大，怎么问什么都与那件事扯上一点关系？旋即无奈之下，试探性了问了一句，并故作一副不甚了解的模样。难道盘元老兄是为此事而来？邪神入侵3000道州，醉神血脉崛起一事，老夫确实略有所闻。之后更是听说，连苍蓝神帝那个老家伙也赶了过去，但最后就不甚了解了。不知盘元老兄可否为老弟解惑？盘元古神则耐心地解释道：“说来也不怕九曜老弟笑话。其实当初老朽也被天尊派去了，只不过在3000道州遇到了一尊极为可怕的存在，老朽自知敌不过，再加上有天尊神谕在手，于是便向他妥协，带回了天庭诸神。而后来他不仅搅乱了无定神海，而且
还亲自杀上了十方苍蓝界。苍蓝神帝在他面前连一个照面都撑不住，十方苍蓝界万千神灵也尽数陨落。对于前面所说，九曜神帝确实心知肚明，但后面十方苍蓝界被灭，无定神海打乱他数之不知。可是那天眼尊神，他的修为竟如此强大，莫非他与天尊一样，达到了混沌永恒之境？在得知无定神海、十方苍蓝界的遭遇后，九曜神帝内心既惊又惧。那接下来是不是要轮到他七界圣府了？面对九曜神帝的询问，盘元古神没有做出正面回应。想必九曜老弟心中已经有了数。老朽与变装此番前来，正是要提醒七界圣府万万不可招惹此人。无定神海以及十方苍蓝界就是很好的例子。九曜神帝面色凝重，当即反问道：那天尊对此事是何态度？毕竟十方苍蓝界与无定神海也属于众神之界的势力，天尊作为万界共尊，不可能坐视不理吧？对于此人，天尊也十分忌惮，现在整个天庭上下也为之震动。盘元古神摇了摇头回应道：一些更加令人匪夷所思的事情，他和浩天天尊可都还未对外吐露呢。就比如陆晨一念缔造神帝之事，若此事被传出，恐怕将会直接颠覆天庭在众神之界好不容易维持好的平衡。咕噜，九曜神帝艰难地咽了一口唾沫，连当世第一人浩天天尊都如此忌惮天眼尊神，这着实令他有些始料未及。多谢盘元老兄的告诫。九曜神帝发自肺腑地对盘元古神说道。战神变装此刻接过话匣，此番前来不仅为了天眼尊神一事，还有关于邪神的疑。就在这时，战神变装敏锐的神识忽然在位于九曜神帝身后的云霄身上感应到了一丝独特的气息。坏了！九曜神帝心底暗自一惊，先前他因天眼尊神之事一时震惊万分，不小心将身后的云霄露了出来。只见此刻战神变装眼神直勾勾的眼神落在了云霄身上。变装，此人有什么异样吗？一旁的盘元古神察觉到变装的异常，于是连忙出口询问道。而面对他的询问，变装则看向九曜神帝，沉声询问道：方才听九曜前辈所说，此人是前辈新收的徒弟，可为何我在他身上感应到了一丝特别的气息？因为两人的忽然到来，陆子恒与云霄的换血秘法被迫打断，从而出现了一丝纰漏。陆子恒时刻与云柔在一起，身上自然沾染有后者浓烈的气息，而换血秘法施展到一半被中断，导致了云霄身上也沾染了云柔的气息。时间即便过去了数十载，但对于云柔的气息，变装依旧记得十分清楚，是绝对不会感应错的。果然还是被发现了。九曜神帝嘴角苦涩一笑，心底暗自一沉，还请九曜前辈给我一个明确的解释，柔儿是否还活着？战神变装直勾勾地盯着上方的九曜神帝，身上顿时散发出无与伦比的强大气势。面对这突如其来的一幕，站在一旁的盘元古神面露惊色。作为天庭第一战神，同时也是12诸天之一，变装的修为也达到了天使无中的恐怖层次。神帝威压如绝地的洪水般喷涌而出，瞬间便笼罩了整个七界圣府。变装眼神直勾勾地看向上方的九曜神帝，再次沉声逼问道：还请九曜前辈出言解释，这究竟是怎么回事？此人与柔儿究竟是什么关系？见事情已经败露，九曜神帝干脆苦涩地抿了抿嘴唇，缓缓开口回应道：就如你心中猜测的那般，柔儿她还活着。此话一出，战神变装如晴天霹雳，眼神饱含怒意，神音震颤空间。为什么？当初为何故意捏造他已陨落的谎言？这数十载期间，变装无时不刻将此事视为心中的一根尖刺，但得知一切后，他当即震怒不已。一旁的盘元古神意识到了事情的不对劲，于是赶忙出面劝阻：变装，你冷静一点，这其中定有什么隐情。九曜老弟，你快说说。战神变装极力压制内心的愤怒，只听九曜神帝极难为情，一副欲言又止，最终还是将当初在3000道州所发生的一切尽数告知于变装。什么？在得知云柔已嫁为人妻，对方还是一个下界凡尘醉神之后，郁闷至极的变装哼嗤一声，猛然一口精血喷出，他竟是云柔的儿子。变装目光充满愤恨地看向九曜神帝身后的云霄。站在一旁的盘元古神叹了一口气，无奈地摇了摇头。对于此事，他本想出言相劝，但一听这其中的原委后，只得感叹一句命运捉弄。变装战神，你先冷静一下，当初云柔被邪神所创，失去了记忆，这才发生了后面的悲剧。当初考虑到变装战神的名誉，这才公开宣布了云柔已死。九曜神帝满脸羞愧难当的出言说道：可笑至极。战神变装再也难以控制内心的情绪，于是唤出一柄神枪，直指上方的九曜神帝。你七界圣府好大的胆子！彻底失控的变装立刻提抢上前，恐怖的神帝威压也随之彻底爆发，瞬间将神殿掀飞。迫于无奈的九曜神帝也只好与其战作，见招拆招。神帝之间的斗法恐怖如斯，饶是余波之威能，就将原本金碧辉煌的七界圣府闹得个天翻地覆。凡是两人所过之处，空间尽数坍塌，化作一片寂灭之地，不知有多少凡临死于其中。这可如何是好？盘元古神面露苦涩之态，站在一旁左右为难。两人斗法的动静最终引来了七界圣府另外2位神帝红莲神帝、无始神帝。只见2道身影划破空间，化作2道白驹，瞬间来到了盘元古神身边。战神变装，
他们两个怎么突然打起来了？红莲神帝一脸疑惑地向盘元古神询问道。盘元古神咂了咂舌，旋即又将方才九曜神帝的话又复述了一遍。关于这一切，连红莲神帝、无始神帝两人也丝毫不知情。在得知事情原委后，两人皆面露惊讶之色。古神前辈，还是速速通知天尊前来吧，否则今日这件事恐怕很难收场了。无始神帝面露担忧之色，于是向盘元古神提议道：“如今也只能请天尊前来了。”盘元古神叹息道。与此同时，身在结界中的云柔也感应到了外边的大战，于是立刻起身想要前往查看。不过眼前的空间结界却将他挡了回去。这时，天狼神王急匆匆地跑了进来，外面到底发生什么事了？还有子恒呢？见状，云柔一脸关切地向天狼神王追问道。于是天狼神王满怀忐忑地回应道：“回禀神女殿下，是战神变装来了。好巧不巧的是，正好撞见了陆子恒为云霄殿下换血，之后神帝陛下就与变装打起来了。”云柔闻言心神一颤，连忙焦急地表示道：“快让我出去！”事已至此，天狼神王当即将云柔放了出去。出去的云柔第一时间赶到了已经化作废墟的九曜神殿内，并一眼就找到了昏死在一旁的云霄。由于换血一半被终止，陆子恒也身中魔毒，如今父子俩皆危在旦夕。霄儿，云柔连忙跑到了云霄身旁，并一脸柔和亲昵地抚了抚后者的脸庞。自从生下云霄后，母子俩都没有见过一面。柔儿正与九曜神帝激战的战神变装此刻注意到了下方的云柔。时隔数十载，恍如隔世，再次见到云柔，变装眼前顿时一阵恍惚。但见到的云若已不再是他的未婚妻，而是成了他人的妻子，变装不由再次心生怒气，只感觉头顶一片青青草原。他堂堂天庭战神，岂能容忍这般屈辱？变装当即将目光落在陆子恒以及云霄身上，陡然爆发出无尽的杀意。然而九曜神帝见状却死死将其缠住。红莲前辈，无始前辈，你们快来救治一下霄儿和子恒。上方的两人激战正酣，云柔向远处的红莲神帝、无始神帝以及盘元古神三人哀求道。红莲神帝、盘元古神三人闻言却面露复杂之色，皆没有任何要出手的意思。他们心中的顾虑实在太多，面对双方之间的仇怨，他们可不敢轻易牵扯进去。眼看陆子恒、云霄父子二人即将双双陨灭于此，一道亲切的声音忽然在云柔耳边响起：“娘！”听到这股熟悉亲切的声音后，云柔顿时娇躯一颤，但旋即心底不由一阵苦笑，这是出现幻觉了吗？我竟听到了晨儿的声音。然下一秒，陆晨的身影竟然真的出现在了云柔面前。云柔，身份七界圣府的神女，修为上位真神，你真的是晨儿？云柔颤颤巍巍地站起身，眼角流下两行清泪，不可思议地看着眼前之人。下一秒，她在控制不住内心的情绪，扑进了陆晨的怀中。晨儿，我的晨儿！云柔紧紧抱住了陆晨，泪水很快便打湿了后者的衣襟。娘，叙旧的话还是日后再说，先让晨儿将爹和弟弟救回来。说罢，陆晨缓缓与云柔分开，并转头看向了倒在地上陷入昏迷的陆子恒、云霄两人。陆子恒，身份陆家前家主，修为二连胜者；云霄，身份弟弟，修为半神巅峰。下一秒，陆晨大手轻轻一挥，一缕创世神力飘进陆子恒与云霄体内，两人体内的魔毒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消退。见两人性命已无忧，云柔破涕为笑，一颗悬着的心总算放了下来。没过多久，陆子恒、云霄两人陆续清醒过来。柔儿，这是怎么回事？陆子恒一脸疑惑的抬头看向云柔，一旁的云霄也迷迷糊糊的醒来，看向云柔。陆晨几人一脸疑惑的问道：“你们是谁啊？”可笑陆晨他们一家人第一次团聚，竟然连对方都不认识。无奈的陆晨懒得浪费口舌，只好大手一挥，关于这一切的记忆自动涌现两人脑海之中。片刻过后，陆子恒一脸难以置信的看向陆晨：“你是晨儿？”陆晨微笑的点了点头。云霄此时也一脸难以置信的看向三人。从小到大，他都以为自己是孤儿，是九曜神帝这位师尊将他收养。就在陆晨一家人团聚之时，远处的盘元古神、红莲神帝、无始神帝也注意到了陆晨的出现。咦，此人是谁？是何时突然出现的？红莲神帝惊叹不已的询问出声。以他神帝的强大神识，一念之间便可覆盖数千万光年的范围，但先前却从未感知到陆晨的出现。无始神帝同样惊奇不已，不由倒吸了一口凉气，似乎是发现了什么不得了的东西。我竟看不穿此人的修为，而且方才我似乎听闻此人喊云柔娘，莫非此人就是遗留在3000道州的那位长子？听到二人的讨论，盘元古神也朝大殿内不经意的瞥去，然而就是这个不经意间的一瞥，顿时让他双脚一软，瘫倒在了地上。当看清陆晨的身影后，盘元古神差点没当场吓尿过去。咦，盘元前辈，你这是怎么了？看见盘元古神竟如此罕见的失态，红莲神帝、无始神帝皆面露诧异之色，出声询问道。而盘元古神出声确认道：“听二人方才所说，此人就是遗留在3000道州的那位长子，确定没有搞错？”无始神帝正了正神色，并点了点头回应道：“本帝方才亲耳所闻，应当不会出错。只是唯一不解的是，此人的修为着实诡异。”这话如同晴天霹雳般在盘元古神心间炸响。同样姓陆，
又出自3000道州，对方如此年轻，算上年龄应该也契合。这些种种皆与天眼尊神完美契合，再加上对方此刻又出现在了此地，甘霖娘，我靠，不会这么巧吧？想到这，盘元古神忍不住地爆了一句粗口。这个瘟神，按这个节奏是要把东神域全给霍霍一遍啊！旋即，惊恐万状的盘元古神立刻抽身上前，乾坤无量的强大气势硬生生将上方激战的两人分开。盘元古神，给我让开！已经杀红眼的变装战神提起枪头就欲上前继续拼杀。变装，你给老夫冷静一点！无奈之下，事态紧急，盘元古神也来不及解释，旋即连忙出手，盘古神符紧握在手，全力一击碎灭星辰，将战神变装镇压在原地。如今他已得知云柔的长子正是陆晨，若是继续放任变装这么闹下去，万一不小心将其惹恼，恐怕整个7界圣府被毁不说，就怕是连天庭都要跟着一起遭殃。届时十方苍蓝界就是天庭最好的榜样啊！快放开我！被戴了绿帽子的变装怎肯轻易罢手？双目猩红不断发出阵阵咆哮。见此一幕的九曜神帝上前一步，苦笑地说道：盘元老兄，你的心意老夫心领了，不过这件事说到底确实是7界圣府的不对，老夫宁愿挨变装战神一顿打。盘元老兄，你就别插手了。盘元古神并未做过多的解释，当即向九曜神帝示意道：九曜老弟，你还是先回去把家事处理好吧，希望再见时你还能活着。九曜神帝满头雾水，顺着盘元古神的眼神看去，他这才发现了大殿内的异样。九曜神帝，性别男，身份7界圣府3大神帝之一，修为神帝，天使无中。而此时陆晨也正盯着九曜神帝，思此人究竟是何人？不知为何，九曜神帝感觉当陆晨的目光落在身上，仿佛被一头远古兽神盯上了一般，一阵头皮发麻。柔儿，你跑出来干嘛？赶快带陆子恒离开！九曜神帝强忍心中不适，重新回到了大殿之内，当即对云柔斥责道。被变装看到云柔的身影，定然会激起前者更强大的怒火。对此，云柔却连连摇头，向九曜神帝介绍起了一旁的陆晨。父神，他就是晨儿，你难道忘了？说罢，云柔又看向陆晨，沉浸在一家团聚的喜悦之中。晨儿，这位就是你的外公。陆晨皮笑若不笑地对九曜神帝伸出了一双手。此话一出，九曜神帝内心顿感诧异，不敢相信眼前之人就是他一直以来心心念念的长孙。你真的是陆晨？于是九曜神帝也伸出一双手与陆晨握了握。就在他自我感动之时，却不料手中传来一股巨力。只见陆晨大手猛然一用力，十分漂亮的给九曜神帝来了一个抛摔。一些多年以来的愤恨，父母被软禁这么多年，甚至连和亲生儿子相认的机会都没有，还将孙子改为云姓。陆晨虽说知晓其中有很多迫不得已，但还是忍不住想揍九曜神帝一顿。在猝不及防的瞬间，九曜神帝被直接甩翻在地。见此一幕的云柔、陆子恒以及云霄三人皆瞠目结舌。九曜神帝可是神帝强者，不敢相信陆晨竟能做到如此。连九曜神帝本人也同样十分吃惊。孙儿，你这是何意？还有你这修为。九曜神帝直到现在才发现，他竟无法看穿眼前陆晨的修为。对此，陆晨并未理会，出了一顿气后，便将目光看向上方的盘元古神，旋即眼眉一挑，语气戏谑地表示：哟，还有熟人在呢。见陆晨的目光落在身上，盘元古神只感觉浑身一个激灵，当即被吓得连忙拱手作揖行礼道：老朽拜见天眼尊神。不知尊神在此，老朽惶恐。无论是在3000道州，还是在十方苍蓝界，他可都是亲眼目睹过陆晨手段的之强大。所有与其作对的人下场，无一例外全都十分凄惨。纵横众神之界的神帝强者，在其面前也不过蝼蚁。然而盘元古神这话传遍四周，落于在场的众人耳边。只见红莲神帝、无始神帝以及战神变装脸上的表情皆十分诧异，一个个目瞪口呆，瞠目结舌。与此同时，站在陆晨身后的九曜神帝、云柔、陆子恒以及云霄四人亦神情精彩万分。晨儿孙儿哥哥就是天眼尊神。自3000道州大战以来，天眼尊神之名便传开，而后无定神海易主，十方苍蓝界被灭，更是将天眼尊神的威名推上巅峰。对于这位出身3000道州的罪神，云柔几人还是有所耳闻，但令他们万万没有想到的是，陆晨就是那位威名赫赫的天眼尊神。拜见天眼尊神！反应过来的红莲神帝、无始神帝颤抖着身躯，连忙朝陆晨拱手拜礼。早在先前，盘元古神、战神变装就已经拜访过两人，因此两大神帝从盘元古神口中得知了一些更不为人知的隐秘，心中不免一阵惶恐不安。毕竟陆晨这尊瘟神走到哪就会倒血霉，特别是得知了陆晨的母亲正是7界圣府的神女后，两人更加惶恐不安。回想云柔被软禁在7界圣府的数十载，还有陆子恒这些的遭遇，但论震惊，要数其中的战神变装为最。什么？天眼尊神？是他。变装目光惊恐地看向下方的陆晨，怎么可能？盘元前辈，你是不是搞错了？他可是云柔的儿子，天眼尊神怎可能是云柔的儿子？变装难以置信地看向盘元古神，双目猩红地逼问道：天眼尊神可是名震众神之界的绝顶神帝强者，
甚至连昊天天尊都忌惮3分，怎么可能是只有一个不到半甲子的毛头小子？放眼整个众神之界，哪个神帝强者没有各上一只灵，也有几千万岁吧？就算是天纵之资，也绝不可能以不到半甲子的骨灵修炼至此。一旁的盘元古神也是刚刚得知这一切，心底同样十分不可置信，但他确定眼前之人正是天眼尊神。你就是战神变装？陆晨目光掠过盘元古神，直接落在了变装身上。话音刚落，一股庞然的创世神威压破碎虚空万法，在顷刻间笼罩了天地。轰！只见威压降临的下一秒，数亿万光年的星辰闪烁不定，大片空间如纸糊一般被撕裂而开，仿佛整个天地皆承受不住他的威压。扑哧！战神变装如遭雷击，口中喷出一道精血，整个人从虚空坠落而下。被创世神威压笼罩之下，他浑身动弹不得，仿佛血液都凝固了一般，身躯镶嵌在地面之下。此人也是间接幸害得陆晨一家被迫分离，双亲被软禁。尊神前辈，还请您高抬贵手。盘元古神见状大惊失色，于是连忙单膝跪地，向陆晨求饶道：毕竟变装作为天庭的战神，12诸天之一，他不可能眼睁睁看着。陆晨眼神冷漠，面无表情，仿佛永世不融化的冰川，让人无法看穿他内心在想什么。只见陆晨缓步朝变装走去，本神不管当年的是是非非究竟是孰对孰错，在本神眼中，凡是有不顺心者，直接都灭了便是。说罢，创世神威压陡然增强了3分。扑哧！啊！变装发出一声凄惨的叫声，身上的神骨皆被一一粉碎而去。一旁的盘元古神大气都不敢喘几下，见陆晨处于怒头之上，也不再敢出言相劝，生怕一个不小心惹怒了对方，也顺便将他一块收拾了。在场之人更无一人敢出言为变装求情。陆晨眼神冰冷地看向匍匐在地上的变装，旋即叹了一口气，并摆了摆手：罢了，这次暂且放过你，希望日后不要出现在本神面前。创世神威压缓缓散去，周遭压抑的气氛这才消散而去。这件事说到底，其实错的一方是在他们这边。变装早与7届圣府有婚约在身，之后也是7届圣府毁约在先。关键是九曜神帝这个糟老头子昏了头，硬是要把事情瞒住。若当初一开始便将事情讲清楚，再亲自前去天庭负荆请罪，想必最后也恐怕不会闹成这般模样。更何况天庭还有昊天神帝坐镇，以天尊的性子，定不会太过为难7届圣府。多谢尊神前辈不杀之恩。盘元古神闻言，立即替变装道谢，旋即他就扛起已经昏死过去的变装，匆匆向陆晨告辞一声后，便离开了此地。晨儿，你真的就是那位天眼尊神？云柔满怀忐忑的试探性问道。直到现在，他还是无法想象将他的晨儿与凶名赫赫的天眼尊神联系到一起。做完这一切的陆晨缓缓转身，轻笑道：娘，此事说来话长。于是陆晨便将这些年来发生的事情粗略地与云柔、陆子恒等人讲述了一遍。至于这身修为，陆晨一时也不知道该如何解释，于是随便敷衍2、3句就过去了。晨儿，你没事真是太好了。云柔泪眼婆娑地上前，紧紧与陆晨相拥。在听说3000道州爆发大战，无数强者涌去之时，他一度认为陆晨可能陨落在余波之下，可没想到今日还能再见，并且陆晨还是以这种方式，这着实令云柔有些始料未及。而一旁的云霄望着这一幕，目光一时有些恍惚，嘴边不停地喃道：母亲。一直以来，云霄都不知道他的双亲还在世。霄儿，云柔伸出玉手，也一把将云霄抱在怀中。陆子恒站在一旁，一脸欣慰地看着这一幕，而九曜神帝则面露古怪之色，回想先前刚与陆晨相认，就被陆晨按在地上一顿摩擦，他只感觉一阵无地自容。转眼数日过后，陆晨亲自领着云柔来到了十方苍蓝界。而在此的洛清仙得知陆晨的母亲要来，瞬间变得无比局促不安。只见洛清仙正端坐在梳妆台前，一脸认真的在梳妆打扮。嘻嘻，姐姐。这时洛青竹忽然破门而入。姐姐，你这副庄重的模样是要干嘛？洛青竹一眼便看穿了洛清仙的脸上的异样，于是便出声询问道。在得知一切后，洛青竹亲自为洛清仙开始梳起了头发。转眼间，一声嘹亮的凤鸣响起，陆晨带着云柔来到了十方苍蓝界，洛清仙则一脸乖巧地站在前方迎接。伯母。见到云柔的刹那间，洛清仙顿时变得忐忑不已，结结巴巴地上前打招呼。云柔见儿媳妇竟出落得如此风华绝代，绝色动人，于是脸上便露出了一抹久违的笑容。旋即他连忙拉起洛清仙的手聊起了家常。见此一幕的陆晨无奈地摇了摇头，于是无聊的他又找9天玄女去了。很快陆晨便来到了玲珑仙子、瑶琴玄女等人所在的殿宇中。与此同时，大殿内一口温热仙池正摆放在中央，玲珑仙子、百花仙子、火凤仙子众女皆身穿单薄的贴身小衣，在池中嬉戏打闹。陆晨目睹这一幕，顿时心痒难耐，于是连忙上前参与其中。亚公子，你怎闯进来了？瑶琴玄女见陆晨的身影忽然出现在众多倩影之中，于是不禁发声尖叫道。对此，陆晨却面露邪魅一笑，上前伸出大手揽过了瑶琴玄女的楚腰。又不是没见过，至于这么大惊小怪吗？然而下一秒，一道惊呼声却让陆晨当场傻眼了。呀，姐姐夫，
你怎么会在这儿？循声望去，只见洛青竹也身穿一件玲珑薄纱的贴身小衣，正泡在池中与灵犀玄女、火凤仙子两人嬉闹。不过在见陆晨竟也在其中时，他瞬间被吓得花容失色，连忙用玉手遮住致命要害。在这些天与九天玄女的相处之中，洛青竹早就与玲珑仙子他们打成一片，相处甚欢。青竹，你们怎么会在一块？陆晨也十分疑惑。洛青竹看了看陆晨，又看了看玲珑仙子、火凤仙子等人，脸上露出了不可思议的神情，仿佛是发现了新大陆一般。难道你们？在洛青竹的认知中，九天玄女可是姐姐的最亲密的贴身侍女，可如今怎么会和陆晨？见怪不怪的玲珑仙子凤眸一转，当即打起了助攻，俏皮一笑道：“哎呀，青竹妹妹，你这有什么不好意思的？之前也不知是谁在公子走后，天天在我们耳边惦记着，还一副犯了花痴的模样。”闻听此言，洛青竹好似身上最后一件遮羞布被扯下了一般，一张俏脸刷的一下瞬间绯红无比，羞愧难当。这时，火凤仙子也趴伏在洛青竹耳边推波助澜，柔声细语的说道：“青竹妹妹，这可是最好的机会，公子他可不喜欢矜持的类型，趁现在赶紧冲！”洛青竹脸色通红无比，艰难的小声回应道：“可是姐姐怎么办？”百花仙子莲步轻移，也走了过来：“青竹妹妹，女帝陛下肯定不会在意的，我们不就是最好的例子吗？”话音刚落，灵犀玄女灵机一动，伸出一双白皙玉足，从身后一脚踹向了洛青竹，把后者直接推到陆晨跟前。呀！在猝不及防的情况之下，洛青竹竟直接倒在了陆晨的怀中。青竹，他们先前所说可都是真的？陆晨可没想到嘴的米粒吐出去的道理。洛青竹眼尾微挑，眸中幽光涌动，红唇轻勾，偶尔抬眸偷瞥陆晨一眼，但又迅速低头，一副娇滴滴的模样。英明。下一秒，洛青竹娇躯一颤，瞳孔巨缩，瞠目结舌地望着眼前一幕。只见陆晨情不自禁地俯下身子，擒住了那娇艳欲滴的红唇，一股冰凉软糯之感袭来。洛青竹起初还象征性地挣扎了片刻，随后就宛若一只呆仔的小绵羊，任君采撷。鸳鸯戏水，转眼3日已过。这3日陆晨的日子可谓过得十分潇洒自如，九天玄女各个风姿绰约，令陆晨欲罢不能，还时不时拉上在一旁看戏的慕冰云吃上一碗姐妹盖饭，而这些全都被云柔看在眼里，时不时斥责陆晨几声。对了，晨儿，青影怎么样了？云柔忽然想起了当初在3000道州一劫金兰的华清影，当初被九曜神帝带回7界圣府之时，他还特意嘱托华清影帮忙照顾好陆晨。如今时过境迁，转眼数十载过去了，也不知道这个曾经的挚友如何了。面对母亲的这番突然询问，陆晨脸上的神情顿时变得十分有趣。娘，野儿其实是无定神海洛天神国的长公主，如今她正在无定神海呢。听到华清影的身世竟然是出自洛天神国，这着实令云柔意想不到。下一秒，云柔又从陆晨的话中听出了一丝端倪，在联想这3日后者风流成性的生活，于是试探性地问了一句：“晨儿，莫非？”面对云柔的询问，陆晨咧嘴一笑道：“待会您还是亲自与眼儿细说吧。”云柔观陆晨脸上这副狡黠之色，心底已经确信了个大概。旋即，站在一旁的慕冰云幻化出冰凤本体，走去无定神海。陆晨和云柔骑着冰凤朝无定神海的方向而去。无定神海，由于无定神帝成为洛天神国的一位仆从，导致如今整个神海发生了不小的震动，许多先前附属于无定神宫的大小势力发生叛乱，想要脱离洛天神国的掌控。与此同时，洛天神主高坐于主位之上，华清影则坐于一旁。禀神主陛下，神海内的叛乱皆已经被属下肃清。无定神帝十分恭敬地单膝跪拜，向洛天神主回禀道：“洛天神主点了点头，沉吟道：“直到现在，他都觉得这一切简直如梦似幻，十分不真实。凭借天眼尊神的这一层关系，洛天神国稳坐无定神海的霸主之位。即便他这个神国的神主仅只有真神修为，但周遭势力无人敢惹。”朝会结束之后，华清影回到了他的寝宫之内。“晨儿，你什么时候回来？”只见华清影身姿绰约，体态翩跹，一袭罗衣仙裙倾叶，带起流云万缕，玉颜映月，冰肌胜雪，非人间颜色，好似九霄仙破落凡尘。一双清冷的眸子瞥向十方苍蓝界的方向。这些天，天眼尊神的名号可谓响彻寰宇，只手横推十方苍蓝界，威震四海。身在无定神海内的他，自然时时刻刻关注着陆晨的消息。就在这时，一声嘹亮的凤鸣声响起。“眼儿！”陆晨一个闪身如鬼魅般瞬间来到华清影的身后，感应到身后传来的异动，华清影娇躯一颤，内心欣喜的同时，还不忘将玉手护在身后。下一秒，一股浓烈的男子气息扑来，陆晨双手揽过华清影那似弱柳扶风的纤腰，两人紧紧相拥。“眼儿，都老夫老妻了，至于这么防着我吗？”陆晨感受着怀中的香风软玉，低头看向华清影向后伸出的玉手，语气轻佻道。然华清影则不由瞥了陆晨一个白眼，俏脸升起一抹红晕，语气悠悠地说道：“你还好意思说？你这不懂得怜香惜玉的家伙，每次见面都非要将我一顿折腾的下不来床。”回想之前两人几次的荒唐举动，华清影忍不住娇躯一颤，双腿一软。“嘿嘿嘿！”陆晨闻言贱兮兮的一笑，
旋即一脸神秘兮兮地表示道：“颖儿，这次我可是带回了一个你的老熟人哦。”他这副神秘兮兮的模样，弄得华清影一头雾水，疑惑地询问道：“老熟人是谁？”还不等陆晨出言解释，只听身后忽然传来一道清脆悦耳的声音：“清影妹妹，多年不见，可别来无恙，快让姐姐看看。”循声望去，只见云柔此时正站在两人身后，并笑脸盈盈地看着紧紧相拥的两人。见到云柔的身影出现在眼前时，华清影神情呆愣，表情凝固在空气中，整个人瞬间石化在原地。不等他有何分说，云柔便连忙上前牵起了他的柔仪，红唇一勾，清澈的水眸中荡起一圈圈涟漪。清影妹妹越发绰约多姿了，配上晨儿，完全绰绰有余。云柔目光在华清影窈窕丰腴的身姿上来回扫视，眼中全是满意之色。俗话说得好，肥水不流外人田。云柔姐姐，你怎么？望着眼前的云柔，华清影脑子还处于宕机状态，但在听到云柔所说之话后，她脑子瞬间清醒了，旋即内心一阵忐忑不安，不知该如何面对眼前这位昔日的好姐妹。当初云柔临死之前可是特意嘱托她照顾好陆晨，可结果倒好，她自己坚守自盗，趁对方不在之时摘了桃子。只见华清影俏脸刷的一下变得通红无比。那个云柔姐姐，你听我解释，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我和晨儿，她简直无地自容，特别是回想方才和陆晨说的那句，每次见面都非得把她折腾得下不来床时，她恨不得直接找个地缝钻进去，这太令人羞耻了。云柔会心一笑，伸出玉手与华清影十指相扣，并柔声细语地说道：“清影妹妹，你与晨儿之间的事，晨儿早就与我说了，这件事我并不反对。能看到你和晨儿喜结连理，更是再好不过。”望着华清影脸上这副娇滴滴、羞愧难当的神情，云柔红唇一勾，忍俊不禁。云柔对于这位与她一结金兰的妹妹，身姿绰约，风华绝代，如画中仙般绝色，她心底无比满意与欣赏，能够和儿子撮合，自然乐意见得。此话一出，华清影迥异消退几分，长睫低垂，并扑哧扑哧的闪烁个不停。云柔姐姐，你真的不怪我？云柔琴手微摇，回应道：“姐姐了解你的性子，这件事肯定是晨儿这个色胆包天的臭小子主动的。”说罢，云柔回眸朝陆晨瞪了一眼。陆晨见状，讪然的挠了挠头，嘿嘿直笑，嘿嘿嘿。华清影回想当初在陆家，他本来就是在陆晨的猛烈攻势下半推半就，最后完全沦陷了进去。见如今有了云柔帮腔，于是他连连点头道：“晨儿当时确实太流氓了。”事情已经敞开，云柔当即拉起华清影的柔仪，表示道：“清影妹妹别怕，有姐姐在，日后若是晨儿因其他那些红颜祸水而冷落了你，或者哪怕对你有一丝不好的地方，尽管和姐姐说。”华清影嬉笑颜开的连连点头。说完，云柔又转头看向陆晨，并一脸语重心长的训斥道：“晨儿你也是，日后要待清影温柔一点，特别是在那事上，别光顾着自己潇洒快活。”陆晨听到这话顿时语塞住了。是，娘教训的是。一旁的华清影闻言也是一脸羞涩难耐，即便得到了肯定，但当面说还是有些难以为情。